许良，你来找我干嘛？简约而不失奢华的办公室里，一位绝色女子皱起眉头，愠怒地看向面前坐在办公椅上的青年。柳若兰，柳家千金大小姐，年纪轻轻便成为柳氏集团执行总裁，是出了名的商业才女。她有着一张精致绝美的鹅蛋脸，柳眉弯弯如月牙，薄薄的双唇如玫瑰花般娇艳欲滴，穿着一身职业套裙，将她那凹凸有致的身材完美地展现出来，低头看不到脚尖，秀美的睫毛微微颤动，一双眸子仿佛要喷出火来，白皙无瑕的脸蛋儿透着淡淡红粉，可见她气得不轻。她对面的青年同样不是普通人，乃是魔都第一家族许家的大少。许良容貌俊朗，气质温文尔雅，此时正一脸玩味地打量着他。干！还不待他发作，便摆了摆手说道：别激动，这不是2天没见过来看看你吗？我能有什么坏心思呢？柳若兰满脸狐疑之色。我告诉你，我是不会喜欢上你的。似乎是想到什么，他眼神坚定。我柳若兰哪怕是死，从这里跳下去也不可能。许良挑了挑眉，脸上浮现一抹浅笑。你跟梁哥说话，梁哥很高兴，但你的语气梁哥不是很喜欢。听到许良忽然转变的画风，柳若兰脸上露出不出预料的表情。还是原来的配方，也肯定会是熟悉的味道。他不说话了。许良摩擦着下巴，神色揶揄：何必呢？当许良走出办公室的时候，正值黄昏时分，天际一片深红色的云霭，映照山河万里，交织成一幅瑰丽的画卷。出了柳氏集团，在保镖的恭敬示意下，许良上了一辆华丽的劳斯莱斯。随后车子发动，平稳地行驶在大街上。许良单手撑着脑袋，看着窗外的车水马龙，陷入了沉思。按照时间线，剧情应该要开始了吧？其实他穿越到这个平行世界已经半年了。当得知这是小说世界，而他的身份是一个反派时，他人妈了。小说里许良是一个舔狗男配，主角的踏脚石，最后更是落得家破人亡的下场。想到那样的结局，他就慌得一批。好在穿越者必备的金手指到账了。反派家族系统，系统规则很简单，只要将人拉进家族，增添家族成员就能获得奖励。这是让他大开后宫的节奏。当然多子多福也有限制，首先就是好感达到一定程度，其次对象必须携带一定的气运。书中有气运的女子，气运女主，这是逼他彻底走向主角的对立面啊。值得庆幸的是，离剧情开始还有半年，他还有时间逆天改命。于是许良开启了猎杀时刻。校花、空姐、警花、护士、小秘书、女总裁、女王、御姐清纯、妩媚、高冷、温柔、病娇。如今半年过去，许良的家族成员已经多达10几个，还有好些正处于攻略中。作为小说里的跪舔对象柳若兰，同样也是主角的未婚妻，堂堂魔都第一大家族的大少，按照小说剧情当舔狗不存在的。许良直接动用了许家的能量，在商业上狙击柳氏集团。柳家只是一个小家族，又怎能与许家抗衡？结果不出所料，各大集团施压，合作伙伴反水，很快柳氏集团就四面楚歌，任凭柳若兰商业天赋有多高，也无法挽回即将破产的局面。就在他绝望的时候，许良出现了，给了他一线生机。只是这个女主角特别有性格，好感拉不上来，一直没法抱金币。今天他来找这位主角的未婚妻，就是看能不能将她收入家族，获得奖励，以便剧情开始后狠狠打击主角。没想到柳若兰一如既往的牙尖嘴利，许良能忍吗？虽然没有收服这个女主，但也问题不大。随着10几个家族成员的加入，许良也获得了一系列系统奖励。化境初期实力，实力境界划分：明境、暗境、化境。随身空间，随心念存放物品，目前仅限非生命物体。车技、神级。技能等级：初级、中级、高级、神级。如沐春风，气质 buff， 提升周围人对宿主的好感。一个成功的反派从来不会把坏字写在脸上，虽然坏事做尽，表面依旧儒雅随和。还有洗髓伐脉、拳法腿法、过目不忘，魅力提升毫不夸张地说，他已经无敌了。现在的他丝毫不慌，只需坐等剧情开启，给主角沉痛一击。新书求追读，你追读我追读，新书才能不爆足。魔都西山有一处烂尾楼，因为常年无人打理，杂草丛生，一片荒凉景象。别看如今破败不堪，放在6年前可是十分出名，辉煌无比。因为这里就是原魔都5大家族之一林家的遗址。6年前，林家在和许家的商业斗争中失败，林家家主受不了破产的打击，从33层高楼一跃而下。家主夫人心如死灰，郁郁而终。林家只留下一个独苗，从此之后也不见了踪影。至此，大名鼎鼎的林家一夜之间沦为历史。爸妈，
我回来了，我一定会灭了许家，为你们报仇。”此时，林家遗址前，一个青年正在跪地磕头。青年面容普通，平平无奇，磕了几个响头之后，他缓缓起身，露出的一双深邃眼眸显示出他的不平凡。他就是当年林家的独苗林浩，他并没有死，当年消失无踪，仿佛人间蒸发，其实是跟随一个老头到深山修行了。他有3个师傅，大师傅神医在世，一身医术出神入化，能活死人肉白骨；二师傅武道无双，18般武艺样样精通，一拳打死一头牛；三师傅是隐士高人，琴棋书画诗酒花茶无一不精。小兔崽子，我们3个一生所学，你6年就全部学完了。浩儿，我们几个老家伙已经没什么教你的了，去做你想做的事吧。臭小子，别在这折磨老头子了，你已经无敌了，下山去祸害你师姐们吧。想到自己下山时几个师傅对他说的话，林浩嘴角勾起一抹弧度。没错，通过5年的刻苦修行，他已经把几个师傅的毕生所学掌握，甚至青出于蓝。如今他学成归来，是要报仇雪恨，让导致林家灭亡的许家付出代价。翌日清晨，一辆出租车驶来，停在一栋别墅外。别墅采用了中西方结合的建筑特点，显得大气磅礴，匾额上书柳家。一道身影从出租车上下来，正是林浩。他没有立刻去找几个师姐，而是来到了柳家。当年林家如日中天的时候，8届讨好的家族不计其数，柳家便是其中之一。为了与林家攀上关系，柳家提出联姻，联姻对象就是柳若兰和林浩。因为2家交好，又有联姻这层关系，他于情于理都要上门拜访一番。站在别墅前，看着庄严的匾额，林浩有些缅怀。当年2家走得近，他来过柳家几次，几年过去更加富丽堂皇了。看来这几年柳家发展的不错，不由得他想到了那个淡雅文静的女孩，清纯绝色，那就是他的未婚妻。6年前就那么漂亮，不知道现在又是何等倾国倾城。一想到即将见到未婚妻，饶是林浩古井无波的心境，在这一刻都有了一丝波动。干什么干什么？这是你该来的地方吗？赶紧滚！一道冷喝声传来，循声看去，原来是林浩站在门口，引起了门卫保安的注意，凶神恶煞的过来驱赶。林浩面色平静，我来找柳若兰，麻烦通报一下。保安一愣，上下打量了他一番，不禁嗤笑。林浩刚从山里出来，穿的是一身洗得发白的衬衫，牛仔裤还破了几个洞，只能说比起乞丐来要显得干净一些。就你还找大小姐？你配钥匙吗？配几把？仿佛是听到了天大的笑话，保安毫不留情的嘲讽。他们大小姐是什么人？鼎鼎有名的商业才女，追求者更是能从魔都排到帝都。眼前的家伙像是刚从山里出来的，竟然碰瓷碰到柳家来了。林浩面色一沉，虽然他不在乎这些小角色，但也不是什么阿猫阿狗都能在他面前叫嚣的。刚准备发火，一道略显迟疑的声音在旁边响起：“林小公子。”一名唐装老者诧异地看着林浩，他是柳家的管家，当年2家交好，他也是见过林浩的。6年过去，林浩除了摆脱了一身稚气，显得成熟稳重许多之外，外貌并没有太多变化，一如既往平平无奇，因此他一眼就认了出来。只是让他疑惑的是，夫人是怎么知道这林浩最近会来柳家的？刘老。林浩也认出了管家，脸色恢复平静，笑着回了一句：“你跟我来吧。”管家点了点头，走在前面带路，一路来到客厅。管家让林浩等候，便去通知夫人了。这一等就是1个小时。就在林浩不耐烦的时候，柳夫人，也就是柳若兰的母亲，才姗姗来迟。柳夫人手里端着一杯咖啡，不紧不慢地坐到沙发，又优雅地抿了一口。说吧，你来我柳家什么事？淡淡瞥了林浩一眼，他的语气十分冷漠，目光里的鄙夷更是不加掩饰。林浩一颗心渐渐沉了下去。从刚才让他在这里等1个小时，一点茶水不到的态度，他就有所预感。直到这一刻，他还是有些接受不了。当年的这位柳夫人多好啊，每次他来柳家都是好吃好喝招待着。现在呢，那眼神仿佛是在看路边的乞丐。或许他印象里的那个和蔼可亲的江姨，早在他林家覆灭的时候就变了。深吸一口气，林浩沉声道：“江姨，我来找若兰。”话还没说完，就被柳夫人打断了。多少钱？林浩一愣，什么意思？我说，你要多少钱才能和若兰解除婚约？你要多少钱才能和若兰解除婚约？唰！林浩脸色顿时就变了，刚想开口怒斥，这是把他当什么人了？就听柳夫人继续道：“100万，不许纠缠我女儿。”呵呵，林浩怒极反笑，在你眼里，你的女儿堂堂柳家大小姐就值100万？柳夫人眉头一皱，随即舒展开来：“500万。”
我给你500万，不要得寸进尺。当年的婚约也没什么证明，给你500万，我柳家也算是仁至义尽了。的确，当时2家联姻还是他提出来的，林家也同意了，2家就这样达成共识，并没有立下什么所谓的婚书。不过为了攀上林家的高枝，柳家曾大肆宣扬过，魔都上流社会几乎都知道，按照当年林家的权势，就算没有婚书，2家联姻也是板上钉钉。可谁能想到林家得罪了许家呢？一夜之间灰飞烟灭。现在之所以给林浩钱解除婚约，并不是柳家觉得对林浩亏欠什么，只是为了堵住上流社会的悠悠之口而已。够了！见柳夫人还要继续避避，林浩终于忍不住打断道：“你想联姻就联姻，想退婚就退婚，我还就偏不同意了。解除婚约，可以，那就让柳若兰亲自来跟我说。告辞。”说完，林浩潇洒地转身离开，原地留下一脸铁青的柳夫人。看着林浩的背影，他拿起手机拨通了许公子的号码。嘟嘟嘟，电话接通。柳夫人原本阴沉的脸上瞬间变为谄媚笑容。许公子，那个林浩果然来找我了。原来他知道林浩近些天会来柳家，都是许良告知的。林浩还不知道，一张针对他的无形大网已经铺开。出了柳家，林浩来到了柳氏集团。经过一路打听，他也知道了一些关于柳若兰的信息。柳氏集团执行总裁，商业才女，高冷绝美，有无数追求者。去找柳若兰，他要问个清楚，解除婚约是他提出来的，还只是他妈的意思。柳氏集团的看守比柳家还严，林浩不出意外的被保安拦在门外。要想见到柳若兰，他只能另辟蹊径。还好他身手不凡，从另一边的围栏翻了进去。几经周折，终于在总裁办公室里见到了柳若兰。你是谁？看着面前邋遢的青年，柳若兰眉头微皱。而林浩呢？此时整个人都呆住了，一个声音在心底狂呼：解除婚约！不可能，这婚打死都不退。若兰只能嫁给我。我说的，耶稣来了都拦不住。在山上一待就是6年，林浩哪里见到过这样的美女？一路过来，他不止一次听说这位柳总裁多么漂亮。当看到真人的这一刻，他还是忍不住失神。一额淡脸精致绝美，微微皱着的眉头，气质清冷中透着威严，带给人征服的欲望。秀发高高挽起，眉宇之间有股少妇的风情。我 TM 怎么会有这种感觉？错觉，一定是错觉。林浩吓得赶紧摇了摇头，回过神来，看到柳若兰眉头紧皱，一副准备叫保安的架势，他赶忙说道：若兰，我是林浩啊，你不记得我了吗？林浩。柳若兰一动，一股久远的记忆在脑海开始复苏。她如今整个脑子里都是许良的身影，6年前的记忆确实显得久远了。林浩原本是林家的小公子，只是6年前一场变故，林家覆灭，林浩也不知所踪，所有人都猜测死了。你还没死，当年我跟师傅去了山上，现在回来了。林浩扯了扯嘴角解释原因。柳若兰点了点头，所以你来找我是？林浩，这么平淡的吗？就不好奇我6年间做了什么？现在回来又要在干什么？我刚才去了柳家，江姨要解除我们的婚约，我来问问你的意思。顿了顿，他又十分装逼地说道：你放心，婚约毕竟是当年我父母定下的，你要是不同意，我不会强人所难。说完，他有些紧张地看向柳若兰，虽然已经是他认定的后宫之一，但还是期待听到自己想听的回答。本以为这样说会取得他的好感，但很快林浩就感觉奇怪了。只见柳若兰脸色不断变换，恐惧、愤恨、羞怒，种种负面情绪交织。半晌，他深呼几口气，强行让自己冷静下来。那就把婚约解除了吧。啊！林浩傻眼了，目瞪口呆。这尼玛什么情况？跟他预想的不能说不符，只能说是完全相反。他愣愣地问道：为什么？没有为什么。柳若兰面色很严肃，毕竟跟许良交流了不知多少次，关系根深蒂固，他对其还是有所了解的。以许良的霸道，如果让他知道自己跟林浩有婚约，很可能会杀人灭口。解除婚约也算是减少一份杀孽吧。并不是他喜欢林浩，想保护他什么的。实际上两人除了婚约这件事根本没有什么关系，仅限于认识。他只是不想伤及无辜罢了。不得不说，能成为女主的确有她的担当和胸怀。林浩却并不打算领情，正准备质问的时候，柳若兰脸色一变，连忙捂着嘴去了隔壁的卫生间干呕起来。林浩瞳孔猛地收缩，心跳都慢了半拍，涌起一股极其荒诞的想法。林浩有些恍惚地走出办公室，脑海里思绪翻涌。刚才柳若兰突如其来的呕吐，让他联想到了柳若兰身上的那股少妇风情。当时他以为是错觉，并没有多想，现在结合起来，那呕吐莫不是怀孕的征兆？这个想法一出现在脑海，就被他抛开了。怎么可能？那可是他的未婚妻。
耶稣来了也拦不住的后宫之一。一想到柳若兰不知道被哪头猪拱了，还怀了孩子，他就心痛到无法呼吸。因此林浩离开了办公室，他无法接受那样的真相，也没有了质问柳若兰为什么要退婚的心思。等等，说不定是我想多了呢。林浩脚步一顿，开始在心里安慰自己，那股少妇风情是我的错觉，呕吐只是因为反胃。他的医术不比师傅差，却也没有达到看一眼就能判断是否怀孕的能力，并不能确定柳若兰一定是怀孕了。还有一点他感到疑惑不解，那就是柳若兰眼里的恐惧。羞怒堂堂柳氏集团的总裁，即便在上流圈子也是顶尖的存在，什么人能让他流露这种情绪？林浩重新振作精神，眼神不断闪烁，他要寻找真相。柳若兰要是怀孕，总有一个暧昧的对象吧，他要把那人找出来。如果没有找到人，那就说明是他想多了。其实找柳若兰号个脉更简单，但他不敢，怕万一是真的，他无法接受站住。你小子是怎么进来的？一声大喝响起，只见一个身材圆滚滚的保安拦在他面前。不久前在门口拦下林浩的保安就是他。他刚换班从门卫过来，就看到了这小子，还以为是自己看错了，害得他擦了好几次眼睛。就这么进来的？林浩装出一脸无辜，心中暗骂倒霉，今天是跟保安过不去了是吧？少给老子鬼扯，赶紧给我滚出去，不然我报警了。保安哪里听他解释，一边威胁一边拉他朝门外走去。别，大哥，我自己走。林浩眼珠一转，听说刘总裁很漂亮，是人间绝色，我就想看看是不是真的。听到他夸柳若兰，保安下手轻了一些，很是自豪地说道：那当然，我们总裁可是倾国倾城，貌美如花，沉鱼落雁。对于林浩这样的人，保安其实见多了。柳若兰太有名了，每天慕名来到公司的人不在少数，就为了一睹其风采，有气度非凡的老总，风度翩翩的公子，光鲜亮丽的白领，平平无奇的普通人，但都被身为保安的他们拦在门外。只是没想到这小子竟然找到空子钻进来了。哦，刘总裁追求者那么多，不知道有没有和谁谈恋爱。跟保安说这么多，林浩就是为了最后这句试探。如果柳若兰跟谁走得近，那肯定公司里的这些保安最清楚。把林浩拖着来到了公司大门口，保安放松下来，也起了弹性。总裁的追求者可以从魔都排到帝都，但要说成功的还真没有。不过什么？林浩眼睛一亮，他有种直觉，接下来这句话就是他想找的真相。不过最近几个月，总裁和许公子走得比较近。许公子？哪个许公子？嘘，你 TM 小声点。保安被林浩的大声吓了一跳，低声呵斥。私下议论总裁的感情，被发现了可是要被开除的。见林浩有些激动，左右看了看，见没人注意这边，他才说道：当然是许家的大少啊，不仅家庭背景深厚，相貌也是英俊无双，待人儒雅随和。如果非要说谁能配得上我们总裁，那必定是许公子了。保安后面的话林浩已经听不下去了，脑海里不断浮现许家、许公子的字眼。他咬牙切齿，又是许家。没有发现林浩的异样，保安还在那里滔滔不绝的吹嘘。一辆熟悉的劳斯莱斯出现在视野，保安浑身紧绷，连忙去开门放行。等到车子来到近前，他还抬手敬礼，点头哈腰，极尽谄媚。林浩注意到这一幕，凝眉看去，不知道是不是巧合，后座的青年也恰好看向他。顿时间，两人四目相对，注视着车影远去。林浩站在原地，眉头紧皱。刚才一刹那的对视，他看到了那个青年眼里的戏谑。他敢肯定，两人之前没见过，怎么会对他流露这种表情？那人是谁？他就是我刚才给你说的许公子啊！唰，林浩眼神一变，一身气势顿时变得凌厉，仿佛一头择人而噬的猛兽。这位许公子最近跟柳若兰走得近，很可能就是挖他墙角的家伙。刚走几步准备跟上去，就被保安拦住了。兄弟，别让我难做，你还是赶紧走吧。见状，林浩收敛了一身气势。现在大白天的，他不好强闯，要是真报警就不好了。无奈之下，他只能心急如焚地等那个许公子出来。时间来到中午，阳光炽热，炙烤大地。林浩满头大汗地守在门口，身体上的燥热比不上他心里的焦急。那个许公子怎么进去这么久还不出来？他和柳若兰在干什么？会不会在办公室里、沙发上、办公桌上？要不是一群保安虎视眈眈地盯着他，他早就冲进去了。有好心的保安让他离开，他却不走。开什么玩笑？头上都开始冒绿光了，他怎么能就这么走了？这可把一群保安都感动到了，不禁感慨，这就是总裁的魅力啊！不惜顶着烈日也要看一眼总裁。就在林浩的忍耐达到极限的时候，那辆熟悉的劳斯莱斯出来了，车里还多了一个人，柳若兰，柳总裁。保安们眼观鼻，鼻观心，当作什么都没看到，默默打开门。
林浩精神一振，咬着牙跟着车子追了过去。劳斯莱斯速度不快，林浩因为常年练武，跟踪起来没有压力。车子也没有开远，在一个5星级酒店前停了下来。开车的保镖下车为许良开车门。柳若兰是自己从另一边车门下来的，看起来两人关系很一般。正常情况下，不是男人下车为女伴开门吗？最不济也应该是让保镖给女伴开车门吧。正在偷窥的林浩不禁松了一口气，很快他又有些奇怪。许良下车就往酒店门口走，柳若兰则是快步跟上。啊，这关系是不是反了？怎么看着像是？柳若兰在跪舔那个许良，摇了摇头，抛开杂念，他也跟了上去。他没有上去坦白，选择了继续暗中观察。两人在大厅定了一个位置，服务员点餐，随后两人就像是普通合作伙伴一样，一起聊天吃饭。林浩都以为是自己想多了，只是接下来看到的一幕让他当场炸裂。许良吃饱了，目光不经意间扫过，他眼里闪过一抹饶有兴趣之色。今天他过来，一是看一下这位主角，二是看有他的干涉，剧情是不是还会按照原剧情发展。主角看了，果然是平平无奇，符合那种低调装逼。剧情也变了，没有按照原剧情，主角刚下山，柳若兰让他在公司当保安。剧情变了，自己没事，印证了他的想法，不用在乎剧情走向。那么把主角杀了的话，会不会有事呢？见许良吃饱了，柳若兰也不吃了。他表面平静，心中却十分忐忑，欲哭无泪。以前许良也经常来找他，但都会隔几天，因为他会遭不住。怎么这2天许良连着来啊？吃饱喝足，不知道接下来许良是带他回家，还是继续去他办公室。他心中百感交集，一只手出现在他面前，手上还拿着纸巾，意思不言而喻，让他擦嘴。抬头看去，许良正温和地看着他，气质温文尔雅。柳若兰不仅没有感受到温暖，相反是冷彻骨髓的冰寒。只有他才知道，隐藏在这儒雅随和之下的究竟是怎样的魔鬼。他不敢多看，连忙收回目光，正准备去拿手里的纸巾，一道如沐春风的声音在耳边响起：“我来帮你吧。”话音落下，许良拿着纸巾来到他嘴边，轻轻擦拭起来，动作温柔的如同对待小女友一般。谢谢。柳若兰连忙感谢，声音慌乱，语无伦次。以我们的关系，这么客气干什么？许良话还没说完，心中惊疑了一声。之前是只有在拿下女主，将其拉进家族才提示的系统，竟然冒泡了。叮，林浩对你产生愤怒情绪，反派值加666。叮，林浩对你产生仇恨情绪，反派值加888。了解之后，许良恍然，原来是系统上线新功能了，打击主角就可以获得反派值。反派值可以用于系统抽奖，原本是通过把女主拉进家族才能获得奖励，现在又多了一种奖励来源。许良啧了一声，这是让他跟主角不死不休啊。无所谓，之前就是抢了女主不共戴天，往死里整就完事了。倒是计划要变一下了，本来他是打算主角出现后就直接杀了，永除后患。现在看来还有利用价值，与其杀了，不如榨干他的最后价值，让他散发最后一点余热。打击主角收获反派值，用来抽奖提升实力，此消彼长之下，主角还拿什么跟他斗？搜刮反派值其实就是变相的从主角身上掠夺气运，只可惜这个林浩的气运并不多，多半要不了多久就要被榨干。要是多几个主角就好了，搜刮完一个主角的气运，就杀了换另一个，就像是韭菜一茬一茬的收割。许良隐隐有一个猜测，这个世界不只是无敌了下山祸害师姐的小说世界，因为他收入家族的10几个女主都不是这部小说世界的人物，这也是他决定暂时不杀主角，榨干他最后价值的原因之一。他的实力在这部小说世界算是无敌，但谁知道还有哪些主角？什么兵王归来、国术高手、杀神退隐、龙王赘婿，许良不会放过任何一个强大自己的机会。当然，如果这主角有丝毫威胁到他的可能，他会毫不犹豫地下杀手。就算再有价值，该杀还是得杀。看到许良给柳若兰擦嘴，柳若兰竟然没有拒，仿佛习以为常。林浩傻眼了，事实摆在眼前，由不得他不相信。看两人亲密的姿态，柳若兰没有丝毫害羞脸红，绝对是在一起很久了，有99.9%的可能，更亲密的事情都做过。那柳若兰的孕吐反应也是真的了，绿了，头顶绿了，青青草原都无法形容。林浩一时间根本无法接受。不对，突然他猛地反应过来，定睛看去，很快就发现了滑点。柳若兰不仅没有脸红，反而比之前更白了一些，眼里闪过熟悉的恐惧之色。唰，一道灵光划破脑海。这一刻，林浩一切都明白了。原来柳若兰之所以那样顺从，都是那个许家大少逼迫的。用什么逼迫？
无非是许家的权势，也许是柳若兰有什么把柄被他拿捏了。想到许良逼迫他做各种事情，甚至还有可能怀了对方的孩子，林浩气抖冷。定，林浩心态炸裂，反派直加999。许良眉头一挑，眸中流露诧异之色。稍微跟女主表现的亲密一些，就心态爆炸了。这主角心态不行啊，这才哪到哪？要是让他知道柳若兰早已沦陷，还不得原地去世。猜出了事情原委，林浩气的是质壁分离，恨不能立刻冲上去把许良宰了。最终，他还是忍住了冲动。他发现了几个高手隐藏在四周角落，想来是暗中保护那个许家大少的。几个人有点实力，但在他看来也就那样，不值一提。不出手的原因，还是他不想打草惊蛇。他的敌人不只是许良，而是整个许家。一旦杀了许良，凭许家的权势，就算他实力已经很强了，也无法抗衡。不止如此，还因为他抱有最后一丝期盼，也许，大概，可能，柳若兰其实并没有怀孕人就是这样，没有亲眼看到，不会去相信摆在面前的真相。调戏了一番柳若兰后，许良准备回公司，父母都把事业转移到了帝都，魔都的一切都交给他打理，公司已经堆了很多文件，此行目的已经达到，接下来就是慢慢炮制主角了。离开之前，许良留下一个女保镖暗中盯着，一旦发生什么情况就汇报给他。像是女主和主角暗生情愫这种事情，不可能在他面前发生。柳若兰整个人都是紧绷的，直到许良离开，她才长松一口气。这时，服务员端着一盘油腻的红烧猪蹄从面前经过，让她又有种作呕的感觉，捂着嘴，好一会儿才缓和下来。找来服务员买单，刚拿起包准备回公司，一道人影挡在了他面前。林浩，你来这里干什么？柳若兰眉头一皱，看林浩一身穿着也不像是吃得起5星级酒店的人，不出意外应该是来找他的。林浩神色无比复杂，深吸一口气道：这几年我学了不少东西，医术还算不错，看你2次作呕，我可以帮你号个脉吗？顿了顿，似乎考虑到他的顾虑，继续开口：你放心，不用肢体接触，我会悬丝诊脉。话落，他手里还多了几根细线。柳若兰脸色难看，任谁好端端的，突然有人站出来说你有病，也不会有好脸色，还悬丝诊脉，以为神话传说呢，都多少年前的撩妹套路了。察觉林浩那无比认真的神色，柳若兰心中惊疑，思忖片刻，她答应了，接过线的一端自己缠在手腕上。林浩此时根本没有撩妹的心思，只有即将知道真相的提心吊胆。搭好线后，他就迫不及待地开始诊脉了。柳若兰一脸冷漠，倒要看他耍什么花招。却说林浩神情凝重，随着时间推移，他的脸色也不断变化，担心、期盼、害怕、愤怒、崩溃。怎么会这样？柳若兰真的怀孕了？真相水落石出，打破了他最后一丝幻想。林浩无神的呢喃自语，整个人看起来失魂落魄。不知怎的，看到这样的林浩，柳若兰心中咯噔一下，一股不好的预感笼罩心头。她连忙问道：怎么了？呵呵，是喜脉，恭喜你怀孕了。此时林浩的表情别提多精彩了，似哭非哭，似笑非笑。这一刻，他连柳若兰都恨了起来。轰！柳若兰脑海轰鸣，呆滞在原地，脸色猛地苍白下来，手里的价值几百万的包啪嗒一声掉在地上。回过神后，他使劲摇头：不可能，你胡说，不信你去医院检查就知道了。林浩丢下一句话就朝门外走去，脚步蹒跚，身形摇摇晃晃。难道？柳若兰紧咬贝齿，她联想到了好多次因为太累都没来得及做防护措施，结合近些天来的异常，经常性作呕，看到油腻的食物就没有食欲，甚至反胃。还有她忽略的最重要的一点，这个月亲戚没来。柳若兰再也站不住了，捡起包就冲了出去，她要去医院，第一人民医院。柳若兰做完检查，在走廊上走来走去，焦急地等待结果。不多时，一名女医生拿着报告单递到她面前，笑着说道：恭喜你，要做妈妈了，宝宝很健康。柳若兰恍惚了一下，要不是扶着座椅，已经摔倒在地。半晌，她才不得不接受现实，重新振作起来。她开始下令封口，她怀孕这件事绝对不能传出去。柳若兰一向行事果决，速度很快，但却瞒不了有心人的眼睛。躲在暗处，是保护也是监视的女保镖，很快将事情上报给了许良。而此时，许氏集团门口正在上演一场闹剧，一个青年正在一群保安中大杀四方。细看之下，不是林浩还有何人？原来林浩走出酒店后，微风一吹，让他打了一个激灵。刚才他的确是有些怨恨柳若兰，哀其不幸，怒其不争。你可是有婚约在身的，竟然怀了别人的孩子。现在冷静下来，
他也知道不是柳若兰的错，要怪就怪许良，一切都是许良逼迫的。忍一时越想越气，退一步越想越亏，未婚妻都被搞怀孕了，他忍得下去还算是个人吗？当即林浩找到许良的公司，气势汹汹地杀上门，却说半个小时前许良来到了自己公司。许氏集团坐落在魔都最繁华的商业街，附近几栋大楼都是办公场所。刚进大楼，一道亮丽的身影便迎了上来，看向许良的目光里闪烁仰慕以及崇拜的光芒。薛有容，贴身秘书，也是许良的家族成员之一，人如其名，优点格外突出，身材爆炸。他长发及腰，一张瓜子脸，洁白无瑕，细长的柳眉下闪动着一双乌黑发亮的眼眸，流露聪慧的光芒。许总日理万机，今天终于舍得来公司了。薛有容一边在前面带路，一边有些幽怨地说道。自从把他拐进公司后，什么事情都让他处理，许良直接当起了甩手掌柜。要不是一些文件必须总裁签字，他怕是都不会来公司。当然他心里更多的是感动，许良如此相信他。李婉君，他不是去分公司考察了吗？要不你先顶一下。许良挑了挑眉，他对进了家门的这些女主还是不错的，偶尔开开玩笑，发点不算小脾气的小脾气他也不在意，算是增添情趣了。但要是惹他不高兴了，一通家法是免不了的。之前就有人进了家门后才发现许良身边美女如云，闹分手说欺骗感情，最后还不是被收拾得服服帖帖。我说的是李万基，不是李婉君。阿伟，薛有容有些胸闷耐疼，白了许良一眼，风情万种。人家亲戚刚走，许总还是找他吧，他可是想你茶饭不思呢。一路有说有笑，来到总裁办公室，许良开始处理办公桌上的文件。说是处理文件，其实就是签个字而已。文件内容都是薛有容看过的，对于这位女主角的能力，他还是很相信的。哈佛大学经济学博士，发表过多篇国际论文，是名副其实的顶尖人才。不出意外，他将是某位主角的得力助手，帮助其管理产业。可惜被许良提前截胡了。记得当时攻略他的时候，他正从国外回来，准备找工作，通过一系列花言巧语、威逼利诱、连哄带骗才得手。努力没有白费，不仅得到了一个商业管理天才，还从他身上获得了神级车技技能。薛有容没有打扰，给许良泡了杯茶，出去时缓缓把门带上。砰砰砰，没过多久，一阵敲门声响起。进。得到许良准许后，薛有容略显慌张地走了进来，说道：总裁，外面打起来了。原来是有个人要进公司找许良，没有预约，被门卫保安拦下。那人直接动手打算强闯，对方实力很强，几十个特种兵保安没一个在他手里接下一招的，现在一路打进来了。哦。许良继续签字，头也不抬地应了一声。他大概已经知道来人是谁了。就在刚才，脑海里响起了一连串的提示音。叮。林浩气抖冷，反派直加555。叮。林浩心态崩溃，反派直加998。叮。林浩对你恨之入骨，反派直加999。许良有些疑惑，想着自己也没干什么，就跟女主角吃了顿饭，怎么搞得跟杀了主角挚爱亲朋一样。他现在还不知道，他确实搞出了一条人命。见许良丝毫不慌，薛有容也冷静下来，看着许良手中动作不停，一份份文件在他手中飞舞，颇有种泰山崩于前儿面不改色的气度。那俊美的侧颜，认真起来是那样的令人着迷。渐渐的，他竟是看痴了。签完最后一份文件，许良伸了个懒腰，走吧，去看看他发什么疯。下楼，刚走出电梯，就看到林浩把最后一个保安撂倒。这才没过多长时间，林浩就从门口打到了大厅。这些特种兵根本不是一合之敌，连隐藏在暗处保护许良的武者都现身了，一脸凝重地看着林浩。他倒也有点分寸，没有真正伤到这些保安，休息一段时间就好了。其实要不是怕把他们打死打残，速度会更快。至于那些武者，他根本没放在心上，在他眼里跟这些保安比起来强不到哪去。此时大厅里聚集了许多公司员工，都在好奇地吃瓜。总裁来了。不知是谁喊了一句，人群散开，形成一条通道。哇塞，好久不见总裁，感觉又变帅了，么么哒。花痴女，哪有好久，明明才几天好吧，不知道一日不见如隔三秋吗？有花痴女员工双眼冒光，惊呼连连。也有忠心护主的人拦在林浩面前，总裁快走，这家伙的目标是你，我们拦住他。什么？他想伤害总裁？一群妹子听到这个消息，顿时就不干了，纷纷拦在林浩身前，想为许良争取逃跑时间。我们总裁这么好的人，招你惹你了？你要伤害他？难道总裁把他的姐姐或者妹妹潜规则了？不应该啊，看他的样子就知道好看不到哪去。就算潜规则了，那也是他们的荣幸才对。要是总裁潜规则我就好了，我一定自荐枕席，自己动。
一道道跪舔声音传入耳中，林浩直接脸黑了，凝眉看向前方，只见许良脸上是玩味的表情，赤果果的嘲讽。原本因为发泄一番而渐渐冷静的心再次怒火上冲，趁他不在欺负他未婚妻，还怀了孩子，不杀许良难消他心头之恨。咔嚓，林浩右脚猛踏地面，坚硬的大理石地面出现宛如蜘蛛网般下皲裂，而他整个人高高跃起，弹射起步，一下就踩着几个人的肩膀越过众人，随后速度不减地朝许良冲去，右手握拳狠狠地朝许良脸上砸下，还没临近就掀起呼啸风声。这一拳他可是出了全力，运用了暗劲，下了必杀的决心。一拳下去，不要说是人，就算是一头牛也得被打飞，然后暗劲爆发惨死。至于杀了许良的后果，去 TM 的后果，大不了直接去国外发展。就算许家权势再大，也拿他没有办法。一切发生的太快，众人完全没有反应过来，只看到林浩突然越过众人，下一刻就出现在了许良面前。啊！眼看一拳就要打在许良脸上，许多女员工吓得惊叫。突然惊叫声戛然而止，只见原本气势汹汹的林浩下一刻就倒在了地上。尼玛，搁这儿玩碰瓷呢？反差要不要这么打？有人眼尖看到许良出手了，只是速度太快才造成了这样的效果。时间回到1秒钟前，林浩一拳砸向许良，拳风呼啸，杀机四溢。然而一拳即将落下的时候，就见许良缓缓抬起了手。林浩心中诧异，这是想用手来挡。他心中冷笑，就算挡下了他这一拳，许良的整个手都会废掉。很快他就察觉到了不对劲，他感觉四周的空气突然间凝滞了，呼吸都困难，整个身体仿佛被禁锢，动作无比迟缓。许良的近在眼前，他却打不到，这是被一股契机锁定了？怎么可能？林浩心中骇然，来不及多想，许良抬起的一巴掌已经缓缓落下，看似缓慢，其实速度极快，且力大无穷。千钧一发之际，林浩抬起左手护住自己，一巴掌结结实实落在他的手臂上，隐约的咔嚓声响起。他知道那是他的手臂废了，已经没了知觉。不仅如此，巨大的力道袭来，将他狠狠地砸在地上。化境宗师，林浩瞳孔放大，牙齿都咬碎了，眼里满是难以置信。他见识过二师傅的实力，这是宗师才有的威势。同样是一尊宗师，可似乎没有眼前这个家伙强啊！林浩人妈了，有些怀疑人生。什么时候宗师境界这么容易达到了？二师傅不是说达到化境宗师的，至少都是一些50、60岁的老头吗？还说自己在这个年纪达到暗境巅峰，已经无敌了啊！这许良年纪跟他差不多，比二师傅还要强。林浩心生绝望，面对这样的强者，他没有丝毫反抗之力。许良有这样的实力，那么偌大的许家呢？他拿什么对付许家？为父母报仇？定！林浩心态爆炸，反派直加999。定！林浩心生绝望，反派直加1000。就在林浩闭目等死的时候，许良这时候开口了：“报警吧，打电话给唐鑫，让他来处理。”薛有容一脸崇拜地看着，别人没看到，他就站在身后看得清清楚楚。来势汹汹的林浩被许良一巴掌给扇倒在地。哦，好。听到许良吩咐，他才回过神来，连忙拿起手机打电话。而这时，几个保镖一拥而上，把人控制起来。林浩没有挣扎，他不可思议地看向许良，他竟然不杀自己，是因为法律吗？杀人偿命？绝对不是。以许家的能量，就算当着这么多人的杀了他也没事。法律只是用来约束普通人的。这句话在许家这样的庞然大物面前体现得淋漓尽致。保镖们把林浩挪开后，显露出他身下的场景，大理石一片密密麻麻的皲裂。没错，许良留手了。如果要林浩的命，刚才那一掌下去就死了。只是关键时刻，他把大部分力量都转移到了身下的大理石。一巴掌印证了许良的猜测，那一刹那没有触发什么主角光环，也没有杀了主角会触发天谴反噬啥的。也就是说，他随时可以杀死主角。之前他还有些顾虑，有主角光环会杀不死呢。现在那点担忧烟消云散。事实上，在绝对的实力面前，就算是主角也逃不过生死的命运。不杀主角还有一个原因，那就是维持他温文尔雅的形象。没看到此时那些女员工一个个媚眼含春，没一个好的形象，对他以后把女主拉进家门是很有利的。当然，就这样放过林浩也不现实，敢来杀他，不脱一层皮怎么行？唐鑫、警局警花、刑警队长同样也被他收入囊中了。他本来是一个正义感过剩的小警员，由许良带领抓坏人，好感就这样一步步建立起来了。其中有多少次是他安排的，就只有许良自己知道了。最后再来一次英雄救美，一切水到渠成等把林浩抓进去，再好好招待他。
局里都是他的人，主角拿什么跟他斗？没多久，一辆警车呼啸而来，停在了许氏集团门口。从车上下来一位女警，齐耳短发，给人一种英姿飒爽的感觉。精致水嫩的脸庞好似一轮满月，一双水灵的大眼睛充满正气，身材也是前凸后翘。天使的面孔，魔鬼的身材，说的就是这样的女人。许良就在不远处，唐鑫装作没看见，大手一挥让手下抓人。到现在他还时常回想起一起抓坏人的时光。许良出手，那些坏人一个都没跑掉的。只是那一夜过后，许良就很少出现了。只是每次出现都会和他玩什么正派与反派的游戏，让他很狼狈。这不，已经快1周没去和他玩游戏了，他有些小情绪。许良挑了挑眉，给他使了一个眼神，意思不言而喻。唐鑫秒懂，绝美的俏脸渐渐红了起来。见把0号抓起来了，他也连忙上车，警车呼啸而去。总裁真是太善良了，都杀上门来了。他只是报警抓起来，是我肯定把他打残废。想伤害我们的总裁，气死我了！应该拖出去枪毙10分钟。帅气、温柔又善良，真是一个完美的男人。一众公司女员工双眼闪闪发亮，看向许良的眼神仿佛要把他吞进去。而他们眼里温柔善良又完美的总裁呢？目送警车远去，许良给唐鑫发了个消息过去，大概意思就是让他好好招待0号，里面有的私刑全部用上，还有就是晚上洗白白等着。走吧，回去跟我汇报一下最近公司的情况。许良瞥了眼薛有容，准备回办公室。来都来了，贴身秘书兢兢业业，当然要奖励一下了。什么？亲戚刚走？没听说过多个朋友多条路，多个女朋友多3条路吗？薛有容瞬间脸红了，抿了抿嘴，有些拘谨。嗡。就在这时，手机震动了一下，许良眉头一挑，点击查看，是他安排在柳若兰身边保护和监视的女保镖发来的消息，里面详细的记录了柳若兰的所作所为。从0号给她悬丝诊脉，然后她跑到医院检查，确认怀孕。柳若兰怀孕了，许良的心跳有些微的加速，由不得他不激动。半年了，他夜夜笙歌，10几个女主角愣是一点动静都没有，他都有些开始怀疑自己是不是身体有问题，还约了几天后的体检。现在好了，柳若兰怀孕，证明并不是他的问题。许良让人被撤去柳氏集团。看着远去的车影，薛有容松了一口气的同时，又不禁有些失落。柳氏集团总裁办公室，柳若兰从医院回来后，就把自己锁在里面，连汇报工作的女秘书都被拦在了外面。柳若兰正坐在沙发上发呆，一只手还轻轻抚摸着小腹。怎么就突然怀孕了呢？要是让许良知道了怎么办？他会不会让自己把孩子打掉？想着想着，他瞳孔逐渐恢复神采，眼神变得坚定。他决定了，孩子一定要生下来，就算许良威胁公司破产，柳家被灭也在所不惜。砰砰砰！这时办公室的房门又被敲响了，以为是女秘书来汇报工作，柳若兰收拾好情绪，上去把门打开。首先映入眼帘的是一张俊美无愁的面容，不是许良还会是谁？他的小秘书呢？像个鹌鹑站在后面，一脸惭愧。总裁让他拦住所有人，谁也不见。可许良他是真拦不住，好在柳若兰并没有注意到他。其实在看到许良的那一刻，他的脸就瞬间苍白下来。许良怎么又来了？还是在他做完检查确定怀孕之后？结果可想而知，那就是她怀孕的事情被许良知道了。许良微微一笑，仿佛是在自己家里一样，拉着身体僵硬的柳若兰走进办公室，顺便把门关上。小秘书也想跟进来，却差点撞门上。来到沙发坐下，许良打量起来，目光在他小腹处停留了一会儿，又看向他的脸，面色微微发白，眼里满是担忧、害怕以及绝望。我有那么可怕吗？暗忖一句，他开口说道：怀孕了，怎么也不告诉我？刷！柳若兰身体一颤，色厉内荏的道：你想怎么样？我是不可能打掉孩子的。一个大大问号。我什么时候说不要孩子了？我这么高兴还来不及好吧？反派家族系统的目标就是增添家族成员，生孩子当然也可以获得奖励，多子多福嘛。够了，看他还在那里自我感动，一副就算杀了他也要把孩子生下来的架势。许良不耐烦地打断：我什么时候说不要孩子了？柳若兰声音戛然而止，表情瞬间凝固了。的确，许良没说过不要孩子，是他自以为的。可是不应该啊，许良不是只把他当作玩物的吗？还在懵逼中，许良来到他身边，一把将他揽入怀中。你别想那么多，安心把孩子生下来，我会负责。你以后的工作时间也要调整一下了，一切都要为我们的孩子考虑，知道了吗？他的声音极富磁性，让人忍不住去相信他的话。柳若兰愣愣地点了点头，身体慢慢放松下来，依偎在许良怀里，一股莫名的安全感涌入心头，对许良似乎也不那么害怕了。接下来的一段时间里，柳若兰处理公司文件，
许良则是在这里陪着他，这可是第一个孩子，他十分的重视晚上。许良和柳若兰一起回了他家，为了方便工作，柳若兰在公司附近也有一套房子，许良对这里也可谓是很熟悉了。卧室、客厅、厨房、阳台、花园，到处都留有他的足迹。当两人到家的时候，一桌烛光晚餐已经准备就绪，桌上的菜大都对怀孕期间的女人有好处，这自然是许良让保姆准备的。除此之外，许良还让人准备了各种补品，在客厅都快堆成一座山了。看到许良为他，应该说是为他肚子里孩子做了这么多，柳若兰心中甜滋滋的，她能感觉得出他是真的希望自己肚子里的孩子降生。许良陪他一起吃了烛光晚餐，柳若兰哪里见过他如此温柔的一面，有些受宠若惊。吃完饭又一起去附近的公园散步，对孩子有好处。渐渐的，柳若兰心里对许良也不再那么惧怕，反而因为许良的关怀，好感在一点点上升。既然打算今晚陪柳若兰，唐心那里就只能爽约了。许良发了个消息过去，让他不要等了，自己洗洗睡。此时唐心还在局里等着许良来接他，幻想着今晚的美好时光，没想到却收到了有事来不了的消息，心情一下子变得糟糕起来。唐队，此时一个队员来到他面前汇报，把林浩抓起来后，审问的事情就是交给他处理的。审问什么？当然是为什么要杀许良了。什么？那个林浩打死不松口。唐心先是一愣，随即勃然大怒，大步朝审讯室走去。一旁的队员看到如此状态的唐心，擦了擦额头并不存在的冷汗，看来队长是真的动怒了。队长生气，后果将会很严重，心里默默为那个林浩默哀了3秒钟后，连忙跟上了上去，是真怕他被打死了。审讯室里，林浩坐在一张铁质座椅上，双手双脚被铐住，无法动弹。一台瓦数极高的灯直照在他的脸上，仿佛能照出内心的黑暗，让罪犯乖乖认罪。此时的林浩显得很是狼狈，上身衣服许多处破损，一道道鞭痕触目惊心。要不是他在山上常年浸泡药浴，打熬身体就不只是留下鞭痕了，应该是皮开肉绽。不止如此，一头飘逸的碎发也是根根竖起，隐约还能闻到一股焦糊味。这是专门针对武者的特制审讯椅，连接着电源，方便随时进行电疗。哐啷一声，审讯室的大门被狠狠推开。林浩有些虚弱的抬起头，见是白天抓他的那个漂亮女警，好像还是一个队长。为什么要去杀许良？从实招来。唐心一进来就是劈头盖脸的质问。林浩沉默了。这尼玛怎么说？难道要说许良逼迫他未婚妻，还怀了孕，自己受不了头顶青青草原才要杀许良？自己被绿了，还要他亲口说出来？他不要面子的吗？不说是罢行，有种。说实话，他现在一腔怒火无处发泄，还真怕这个林浩立马认罪了。他毫不犹豫地按下了旁边一个按钮，一按就是最高档。新一轮的电疗开始。叮，林浩对你产生愤怒情绪，反派值加666。叮，林浩对你产生仇恨情绪，反派值加777。叮，林浩正在暗无天日的审讯室里接受酷刑，许良则正搂着美人睡觉。脑海里突然响起的系统提示音让他挑了挑眉，心里已经猜到了个大概。别看唐心在他面前容易害羞，跟个听话的小猫咪一样，实际上她就是个女暴龙，就像个火药桶，一点就炸。想来那个林浩有的受了。许良心神沉浸系统，反派值已经超过了1万，达到了抽奖的要求。1万反派值只抽一次，不知道能抽到什么东西。深蓝，哦不对，系统抽奖。叮，恭喜宿主抽中奖励新能源电池技术线索。怎么感觉抽奖这么不靠谱呢？花了1万反派值，只抽到了一个新能源电子技术的线索，跟之前的奖励完全没法比啊。好吧，这是家族系统，拉人进入家族，多子多福才是主业，能抽奖获得奖励已经不错了。当今世界最赚钱的行业是什么？新能源汽车毫无疑问是其中之一，而电池是新能源车的续航保障，也是如今最难攻克的技术。毫不夸张地说，只要突破新能源电池技术，将会带领一个新能源汽车公司以极快的速度崛起，资产至少都是数千亿、上万亿都有可能得到这样一个技术的线索，似乎也不错。许良开始查看，很快他的目光就变得怪异起来，因为线索直指他的女人之一李婉君。线索就是李婉君前2天回到母校时拒绝了一个追求者的表白，当即许良给暗中保护李婉君的女保镖发去消息，询问那天发生的事情。值得一提的是，对于进了家门的这些女主，许良并没有把她们养在身边当个花瓶，她们都有自己的工作，没有工作的想做什么，许良也会给她们安排。许良也会在她们身边安排了女保镖暗中保护，尽量不去打扰她们的生活。
这些女人一个个颜值至少都在90以上，难免有时候会遇到一些不开眼的，这些保镖就能派上用场。不止如此，她们还起到了监视的作用。要知道，她们可都是女主角，万一哪天突然冒出个男主，来个一见钟情什么的，许良还不得吐血。有女保镖在，完全杜绝了这样的可能。虽然进了家门，表示这些女人的好感已经达到了一定程度，不会轻易背叛，但哪怕有1/1000的概率，许良也绝不允许出现。很快他就收到了传来的信息，当天有关李婉君的事情都详细的记录在里面。因为他吩咐女保镖的是，这些女人遇到危险，身边出现其他男子或者一些紧急情况才通知他，像是被人表白，而且还拒绝了，这点小事没有上报的必要。许良可以肯定，问题就出在这场表白里。眼睛快速浏览，很快就查到了关键信息。当天李婉君回到魔都大学领研究生毕业证书，在大学门口的时候遇到了一个叫慕白的同学表白。慕白，李婉君的同班同学，自从上了大学后就一直追求李婉君。大学4年，研究生3年，追了整整7年时间，虽然一直被拒绝，但他从没放弃。在研究生的最后半年里，李婉君依旧是拒绝，却不再那么强烈，这让慕白看到了成功的曙光。终于在领毕业证的这天里，他发起了表白。结果吗？自然是被李婉君干脆利落的拒绝。看完这个表白过程，许良啧了一声，一股思绪涌入脑海，那是他攻略李婉君时的记忆。几个月前，许良注意到了李婉君，正巧通过调查发现李婉君的母亲突然心痛住院，检查发现竟然是早期肺癌。于是他买通那个医生修改了病历，直接将早期修改到晚期，并通知李婉君筹钱，需要尽快治疗。李婉君家也就是小康家庭，如何能承担起治疗癌症的费用？他四处筹钱，却没人愿意借给他。就在他即将崩溃绝望的时候，许良宛如一道光出现在了他面前，不仅安排他母亲转到了更好的医院，还住上高级病房。李婉君那叫一个感动。许公子，谢谢你，这钱就当是我借的，我一定会还你。好啊，不过想还完可不容易，不如来帮我打工吧。许良微笑看着他，如沐春风。就这样，许良把他带进了公司，接下来就好办了。经过许良不断嘘寒问暖，李婉君就这样慢慢沦陷了。有一说一，李婉君也是争气，几个月就坐稳了市场部经理的位置。该说不愧是女主啊，个个都是人才，叫起来也好听。问题就出在这个叫慕白的身上了。慕白这个名字，一听就是主角啊。看来他的猜测没错，这是一个融合的都市小说世界，女主都有那么多，主角绝对不少，越来越有意思了。第二天，许良悠悠睁开眼睛，一张绝美的脸蛋映入眼帘，一双美眸正一眨不眨地看着他。察觉到他醒了，柳若兰慌乱地别过脸去，解释道：你压到我头发了。许良这才发现自己脑袋不知道什么时候移到了柳若兰这边，压住了她的秀发。轻轻移开后，柳若兰娇嗔地白了他一眼，略显慵懒。呵，许良笑了，看来是之前留下的印象太深了，现在一点小恩小惠就把他收买了。为了验证这一猜想，他又陪着柳若兰一起吃了早餐。离开的时候果然发现好感又上升了一些，他心情不错，按照这个势头，从柳若兰这里得到奖励也不远了。正如许良所想，在他的温柔和陪伴下，柳若兰心里的反感和害怕开始慢慢消散，好感也在一点点的提升。出了柳若兰的住所，已经一辆劳斯莱斯在门口等候。许良上车，兼任保镖的司机将一份文件递到他面前，接过来，上面是关于慕白的详细信息。慕白，男，25岁，穆家嫡子。许良挑了挑眉，没想到这慕白竟然是穆家的人。穆家虽然远远比不上4大家族，但也算有点名气，100亿家产是有的。接着往下看，18岁时，慕白的父亲，也就是沐风，打算给他安排联姻，却没想到遭到了慕白的强烈反对。沐风恨铁不成钢地说：这次联姻你连也得连，不连也得连，否则休想继承家业，给我滚出穆家。慕白也是硬气，说滚就滚了。7年前从来没有回过穆家，也没拿过穆家1分钱。他上大学、考研、生活费、学费都是他自己赚来的。他还跟他的兄弟做一项研究，目前正在进行中，攻克前置新能源车发展的电池技术。将这些信息看完，许良表情玩味。出身豪门，不愿联姻离开家族，追求心中所爱，研发出新技术，走上人生巅峰，妥妥的主角模板啊！目光落在几个字上：攻克新能源电池技术。找到目标了，就是不知道研发的进度如何了。给我把这个叫彭明的约出来。彭明正是和慕白一起研发项目的好兄弟，他要谋划这项技术，首先要搞清楚他们的研究进度。等完成了一刻，就是他摘果实的时候。直接威胁主角的话有点冒险，主角这种生物
典型的就是一个不怕死。除了挚爱亲朋，他们没有任何弱点拿他的父亲作为威胁。想法看似不错，但手里的技术会成为他谈判的资本。他们两个人的命是小事，这项技术有任何一点缺失，都是许良不能容忍的。没错，在他看来，这项技术虽然还没研发出来，却已经是他的了。有句话怎么说来着？在魔都，许家看上的东西，迟早都得是许家的。天上掉下个钢镚，也得姓许。彭明是主角的好兄弟，两人一起研究了好几年，说明十分信任，是一颗不错的棋子。是。听到许良的吩咐，司机快速发送出去一条消息，让人去处理。咖啡馆，一个包厢里，许良靠窗而坐，目光看向窗外，手里拿着勺子，无意识地在咖啡杯里搅拌着。没过多久，一个身材微胖的青年跌跌撞撞地被推了进来。他身后的一个西装男子缓缓把门关上，他就是许良让人约出来的彭明。与其说是约，不如说是强行带过来的，看他鼻青脸肿就知道了。彭明看了看身后，那个西装壮汉宛如铁塔般站在门口，不禁想到了他对自己说的话：“我们公子要见你。”彭明当时听完之后很不爽，他想见我，我就得去啊，让他自己来找我。然后他就接受到了社会的毒打，回头看向前方，一个极为俊逸的青年坐在窗前，他的身后两侧各站着一个西装保镖。彭明知道这就是那位要见自己的公子，他有些害怕，战战兢兢地走了过去。彭明是吧？不要紧张，坐。许良微微一笑，伸手示意。他的笑容仿佛具有魔力，让人如沐春风，缓解了彭明心中的紧张。坐下后，他鼓起勇气问道：“不知道你找我来是？”许良不紧不慢地喝了一杯咖啡，想问你一件事，顺便再请你帮个忙。什么事？彭明有些疑惑，他们两个都不认识，之前也没什么交集，这样的大人物有什么要问他的？我想问，你们新能源电池研发的怎么样了？刷！彭明仿佛踩到尾巴的猫，猛地站了起来，不可思议地看向许良。这项新能源电池技术一直都是他和慕白一起秘密研究，从没告诉过别人。眼前之人怎么知道？他也当即就把疑惑问了出来：“你是怎么知道我们在研发新电池的？那你就不要管了，你只要回答我的问题就行了。”随着许良话音落下，他身后的两个保镖齐齐上前一步，一股强烈的压迫的笼罩向彭明。他毫不怀疑，要是不说出来的话，两个保镖会让他知道什么是沙包大的拳头。最终他还是回答道：“进入到了最后阶段。”哦。许良眉头一挑，最后阶段，也就是说还没有完成了，进度有些慢啊，要不要制造一点压力，让他快点完工呢？整个包间一时间安静下来，只能听到许良搅拌咖啡时勺子碰到杯壁发出的碰撞声音。彭明感觉有些窒息，大气不敢喘，额头后背已经开始冒出一层细汗。问题问了，那再请你帮个忙吧。许良脸上的笑容依旧，不知怎的，再次看到许良那如沐春风的笑容，他感觉毛骨悚然，身上起了一层鸡皮疙瘩。您说？彭明有些忐忑，连敬语都用上了。我要完整的新能源电池技术。听到许良说出目的，他倒是没那么惊讶。刚才他已经有所猜测了，要不是想要这个技术，他怎么会找上自己这样一个小人物？可惜他的算盘打错了。彭明开口说道：“你找错人了。先不说新电池还没有研发成功，而且一直是白哥主持，我只负责打下手。不，我找的就是你。”许良摇头，顿了顿，他继续道：“谁说我是找你要技术的？不用想也知道，这种技术肯定掌握在主角手里。像彭明这样的配角，根本接触不到核心技术。那你的意思是，我要你在慕白把技术完成的时候，帮我从他那里拿到完整的技术？”许良说的轻描淡写，却是把彭明吓得不轻，指着他说不出话来。你是让我背叛白哥？随即他又说道：“不可能，白哥可是我的手足兄弟，挚爱亲朋，我就算死也不可能背叛他。”对于彭明的话，许良嗤之以鼻。所谓的不会背叛，只是筹码不够而已，或者是威胁不到位。给他筹码，他说不定还会不领情。许良也懒得给。对待不同的人，处事方式也不同。像是彭明这样的人，就要来点简单粗暴的。许良瞥了身边的保镖一眼，保镖会意地拿出一份文件资料。彭明，男，25岁，家住城南阳光小区，父亲在工地当一个包工头，母亲在餐厅上班，有一个在上初中的妹妹。上面是关于彭明的信息，家庭住址，家里几口人，都有什么工作，一切都调查得清清楚楚。随着保镖念出来，彭明脸色逐渐苍白下来，毫无血色，看向许良的时候，仿佛在看魔鬼。你调查我的家人要干什么？接下来就看你的表现了，不要让我失望。要是拿不到我想要的，我可是会生气的。我一旦生气啊，后果会很严重。
一口将咖啡喝完，许良起身向门口走去。路过彭明身旁时，他脚步一顿，拍了拍他的肩膀：“不要怀疑我有没有这个能力，相信那样的后果不是你想看到的。”虽然没有明说，他却十分明白，要是不按照对方说的做，他的家人恐怕会面临危险。面对一个出门都带着几个保镖的存在，让几个消失比杀死几只蚂蚁困难不到哪去。许良离开了，彭明愣在原地，久久没有回过神来。最后仿佛虚脱般坐在地上，瞳孔涣散，失魂落魄。许良来到了许氏集团，他准备来找李婉君了解一下具体情况。李婉君昨天去分公司考察，今天回来了。考虑了一下，许良还是决定逼一下那个慕白，让他的研发速度快一点。路上他已经想到了一个有趣的剧本，下车后许良吩咐完手下，自己则是在2个美女的迎接下上楼。剧本其实很简单，怎么逼迫主角？当然是这时候出现一个反派搞事了，而他最适合不过，属于是本色出演了。先把女主母亲病重，自己出手解决的消息告诉主角，让他知道女主拒绝表白的原因，给他一点希望。他会不会觉得其实并不是女主不喜欢他，而是被别人趁虚而入，自然而然的以为反派不是好人？主角嘛，老双标狗了，自己做的就是情有可原，别人做了就是天理难容。当主角来找女主的时候，就会发现女主已经沦陷了。在知道反派的身份后，他只能气急败坏又无可奈何。如此一来，他心里会不会生出一种早点把新电池研发出来，把反派踩在脚下的想法？当然，这只是许良预想的剧本之一，还有续集。主角出生大家族，如果面对反派的逼迫，他忍无可忍回到家族，来一场不努力了，回家继承家产。许良也有应对措施，那就到了展现他权势的时候了，直接把穆家给灭了。到时候主角走投无路，研发出新电池已经是他唯一的出路，相信他会为此拼命的。等他成功研发出来那一刻，也就到了反派收割的时候。许良不仅可以很快得到新能源电池技术，还能搜刮一波反派值，一举两得。慕白还不知道他的命运已经被安排好了，就像是提线木偶。你们聊吧，有事也别叫我。来到总裁办公室门口，秘书薛慌乱地说了一句，就匆匆回到了自己办公室。李婉君要汇报工作，他还是赶紧溜之大吉，原地留下李婉君幽怨的眼神。这姐妹做的太没义气了。在跟了许良后不久，他就知道了还有其他女人，他并没有多少不满，反而还松了一口气。见小秘书灰溜溜跑了，许良脸上浮现一抹笑意。跑得了初一，跑不了15。想到什么，许良突然说道：“听说前2天你回学校的时候，有人向你表白啊，还整整追了你7年。”啊！李婉君满脸懵圈，随即心中一紧，连忙解释道：“梁哥别误会，当时他表白我拒绝了，他追7年，我也从来没有答应过。”放松，别激动，我当然相信你，可是你都没有告诉过我，让我有点不开心。李婉君一呆，很快反应过来，许良并不是生气，而是要跟他谈条件。对不起，梁哥，你要怎样才能饶了我？魔都大学，一道略显清瘦的人影走出研究室，他头发乱糟糟的，顶着2个黑眼圈，模样十分憔悴。他就是慕白。2天前的表白失败，让他受到了很大打击。他现在都有些想不通，明明几个月前李婉君对他的追求已经开始不那么强烈拒绝了，为此他还高兴了许久，拼命研发新电池技术，准备给李婉君一个惊喜。没想到还是表白失败了。失败也就罢了，这次李婉君拒绝的比以往更加干脆利落，他百思不得其解。走在路上，旁边几个人的谈话吸引他注意，不禁竖起耳朵。听说了吗？那个慕白表白失败了，追了整整7年，连人家手都没碰到一下，真是可悲。有什么好可悲的？意料之中的事情，他也不照照镜子看自己什么鸟样，也配追求李大校花？对了，我可是听说现在李大校花在许氏集团工作，还当上了市场部经理呢。这个我也知道，我还知道内幕消息。几个月前，李大校花的母亲病重，还是许大少出钱看的病，还帮忙住进了大医院。他为了还债，进了许大少的公司。没想到李大校花还有这样的故事。听说那位许大少也是一位翩翩公子，真是郎才女貌啊。几个学生从身边经过，声音随着他们的远去逐渐变小。慕白愣在原地，久久无法回神。一道灵光在脑子里炸开，原来如此，他终于知道李婉君对他态度发生变化的原因了。李婉君母亲生病，因为家庭一般无法负担医疗费用，那个叫许大少的突然出现帮了他，在他最无助的时候突然出现，可想而知李婉君有多感激，说不定还生出了一些情愫。可恶，这是趁人之危。慕白那叫一个气啊！在他看来，那个许大少一定是见色起意，李婉君肯定是被他骗了。想到自己追求了7年的女神被人耍得团团转，摆出各种姿势，他气得浑身发抖。不行，
我要去阻止这一切。慕白快速出了学校，他要去拯救女神。当他打车来到许氏集团，却扑了个空，无论是许良还是李婉君都出去了。问去了哪里，人家里都不理他。没办法，他只能等。可是一直等到晚上也没看到人影。眼看时间流逝，知道是等不到了，他只能回去的。明天早点来。就在他回去的路上，路过一家餐厅时，一抹熟悉的身影映入眼帘。慕白精神一振，定睛看去，果然看到了李婉君。不过此时他正挽着一个帅气青年的手，脸上洋溢着幸福的笑容。他心中一阵绞痛，他追求的女神已经投入了别人的怀抱。看到李婉君就要被带上车，他连忙上前喊了一声：“婉君。”听到有人叫自己，李婉君回过头，见是慕白，他眉头一皱：“请叫我的全名，谢谢。”声音冷淡，带着冰冷的距离感。慕白强忍心痛，拿出一张银行卡递了过去。听说伯母生病住院了，我这里有些钱，不够你再告诉我。还真是痴情啊。许良饶有兴趣地打量这位主角，当看到他的气运后，有些索然无味。气运太少了，比0号还要低一大截，怕不是一个剧本走完就凉凉了。他也知道，这顶多就是个创业流主角，可能会叠个回家继承家产的 buff， 跟0号那种还是没法比。不过，蚊子再小也是肉，依旧要收割。李婉君愣了一下，随即摇了摇头：“不用了，有许公子的帮助，我妈的病情已经好转了。”他又看向许良，眼里满是感激和爱慕。要不是当时他宛如一道光出现在自己面前，自己恐怕已经崩溃了。目标刚才看到李婉君时，眼里就只有他了，这才看向旁边的许良。一张帅的掉渣的脸，完美的身材比例，比电视上的那些明星不知好看多少。对于这个抢走他女神的家伙，他满满的都是敌意。慕白可以肯定，这家伙是在欺骗李婉君的感情，否则李婉君母亲生病的时候，他怎么会那么巧合的出现？目光回到李婉君身上，他说道：“你不用委屈自己，治疗伯母他花了多少钱，我帮你还他。”语气里满是自信。他也有自信的本钱，等他的那项技术研发成功，世界首富都不是梦。李婉君，你回去吧，不是钱的问题，我喜欢现在这份工作，而且这里还有我喜欢的人。他摇了摇头，看向许良，眼含羞涩。他这是坚定的表明态度，许良应该不会再惩罚自己吧？慕白感觉自己的心被扎了一刀，扎心了。深吸一口气，他神色变得深情，说道：“小时候我不知道什么叫做一见钟情，直到7年前我看到你的第一眼，你知道吗？每次看到你，我都会心跳加速。那时候我已经认定你就是一生的追求。我追了你7年，从大学到研究生，我从没有放弃。之前不会，现在也不会。婉君，跟我回去吧，我会照顾好你的。”知道因为许良的趁虚而入，让他在李婉君心里有了一个位置。他要想挽回心爱的女神，就只能打感情牌了。李婉君一脸茫然，他觉得这慕白是不是脑子有问题？茫然的同时，他还有些害怕，都快急哭了。都怪这家伙，说这么多干嘛？这下完蛋了。梁哥不会生气吧？可我真跟他没关系啊。李婉君欲哭无泪，一顿惩罚肯定是免不了的了。都怪慕白这个王八蛋。李婉君满脸愤恨：“请你说话注意些，我对现在的工作很满意，许公子也对我很好。要不是许良在旁边，要维持自己的淑女形象，他已经甩手离开了。”可许良觉得这时候该他这个反派出场了，咳嗽一声说道：“兄弟，当我的面挖墙脚，不好吧？2天前表白是被遭遇重大打击，中午听到另有隐情峰回路转，等了半天终于看到女神，却发现已经投入了别人的怀抱。连番的打击让慕白失去了理智，对许良怒吼道：“你闭嘴！”叮！慕白情绪不稳，反派直加333。许良眉头一跳，这主角有点暴躁啊，在他面前逞凶，谁给的胆子？不过还没等他有所动作，李婉君先忍不住了：“慕白，你吼什么吼？许公子招你惹你了，赶紧道歉！”你竟然让我给他道歉？慕白不可思议地看着他，那目光仿佛在看一个陌生人。自己可是追求了他整整7年，不说爱情，起码也有7年的同学情吧。他竟然为了一个欺骗他感情的人凶自己，还要自己道歉。你知不知道，他是在欺骗你的感情？慕白彻底爆发了，转头看向许良：“别以为我不知道，你帮婉君是看上了他吧？我最看不起的就是你这种人，玩弄别人感情后就把人甩了。你不就是家里有点钱吗？有钱就可以为所欲为吗？”叮！慕白心态崩溃，反派值加666。心态爆炸了，都才这么点。许良有些兴致缺缺，而后伸手一揽，李婉君一下子倒在怀里。慕白呆住了，之前还只是猜测，现在真切的看到，他人傻了。随即一股怒火上冲，就要冲上去：“我要杀了你！”
然而，还没等他付诸行动，几个保镖拦在他面前，迎接他的是一阵拳打脚踢。在这一场交锋中，反派完胜，带着女主扬长而去。慕白被打倒在地，看着远去的车影，眼里满是愤恨和不甘。抱歉，有钱还真可以为所欲为。脑海里回荡着许良那猖狂的话，这次对他的打击不可谓不大。他以为钱并不是万能的，没有钱他照样可以生活得很好，所以当初父亲跟他说不接受联姻就滚出家门，他毫不犹豫地答应了。事实也的确如此，他在大学里遇到了喜欢的女神，有一起奋斗的死党。然而现在，他的心态已经渐渐发生了变化。钱不是万能的，但没有钱是万万不能的，连亲爱的女神都留不住。慕白缓缓站了起来，颤抖地将手伸进兜里，找到一个许久不曾拨打的号码。嘟嘟，电话拨通。从没有哪一刻，他这么想回去继承家族资产。很快，电话接通。爸，我错了，我要回家继承家业。没过多久，一辆华丽的奔驰开了过来，停在他面前。一个身材魁梧的大汉，一副保镖姿态的从车上下来，恭敬地说道：“少爷，请。”奔驰把慕白接走了，原地却出现了一道身影，把这边的消息发送了出去。此时，李婉君的家里，许良正日理万机，手机屏幕亮起，他扫了一眼上面的信息，脸上浮现不出所料的笑意。李婉君正在接受惩罚，他心里对慕白是愤恨不已。要不是他来找自己，自己也不会这么遭罪。日后，许良把玩着一撮秀发，似是无意间问道：“听说你明天有一场毕业聚餐？”刷，李婉君脸色一变，连忙说道：“是有一场聚会，我明天不去了。”他以为许良是生气了，生怕他误会。许良挑眉，在这个关键时刻问起来，难怪他会多想。去？怎么不去？明天我陪你一起。李婉君有些茫然，不知道许良是什么意思，但还是点了点头。第二天傍晚，山水国际酒店门口，一群年轻的男男女女聚集在一起。今天他们整个班级毕业聚餐，他们三五成群的一起讨论，话题始终离不开毕业后的打算，还有两个风云人物，慕白和李婉君。李婉君是他们的班长，更是校花。慕白也是个狠人，从本科4年到研究生3年，追了李婉君整整7年。自从上次慕白表白事件后，一直被拿来当作谈资。你们当时是没看到，慕白摆了999朵玫瑰表白，班长毫不犹豫就给拒绝了。真的假的？好歹是几年同学，不至于这么绝情吧？呵呵，要不是有同学这层关系，班长恐怕看都不会看他一眼。唉，慕白那么痴情也打动不了班长，不知道什么样的男人班长才看得上。一群人聊得嗨皮，时间一点点过去，眼看快要到聚会时间了，人都到得差不多了，还差班长和慕白。他们该不会不来了吧？不会，我问过班长，他说会来，倒是慕白给他发消息也不回。应该是表白失败，不敢来见我们了吧？哇，快看，限量版法拉利！一道声音把所有的目光都吸引了过去。只见一辆火红色的超跑朝他们驶来，在他们面前停了下来。一群人诧异不已。这时一道人影从车上下来，顿时惊呼声四起，因为这人正是他们议论的对象之一，慕白。只见他此时穿着一身阿玛尼西装，皮鞋锃亮，头发也梳得很有造型，简直跟换了个人似的。人群中的彭明同样震惊不已，这尼玛真是他的死党。感受到众人的目光，慕白很受用，原来被人万众瞩目的感觉如此美妙。大家晚上好啊！他笑着打了个招呼，目光在人群中扫视，想找到那个熟悉的身影。他要证明给李婉君看，要把女神抢回来。但让他失望了，李婉君似乎还没来，他就来到了死党彭明身边。经过一番询问，这些同学才知道慕白竟然是慕家的人，那岂不是说他身家100亿？穷学生秒变富二代，顶级大少就在我身边。随后自然就是一群学生巴结讨好了。白哥太帅了，白哥永远低神，竟然甘愿放弃优越生活，来到学校历练，佩服佩服。白哥还记得我吗？你的老同桌啊，可不要忘了我。班长竟然拒绝了白哥，真是太可惜了。要是他知道白哥的身份，应该会后悔的吧。慕白享受其中，以前的他被鄙视惯了，现在颇有种扬眉吐气的感觉。这时又一辆劳斯莱斯驶来，当看到从车上下来的身影，一群人再次惊呼出声：是班长，班长来了！他们既震惊又疑惑，李婉君竟然坐着豪车过来，难道是被包养了？等等，这辆车好像是那位许公子的。什么？难道车里面的是许公子？许良，许家的大少，现在执掌数千亿的许氏集团。听说班长就在许氏集团工作，深受总裁信任，还担任经理，竟然是真的！我今天就要看到这样的风云人物啊！我死了！一时间全场轰动。也就在这个时候，他们期待的身影如约出现，许良现身。大家好，我来介绍一下，
这位是许良，也是我的男朋友。来到众人面前，李婉君介绍道，脸上洋溢着幸福的笑容。当许良说他会以自己男朋友身份出现的时候，他也很惊讶，随之就是感动和狂喜。无论是哪个女人，都想在自己的挚爱亲朋面前介绍男朋友，何况这个男朋友还是如此的优秀耍。一旦激起千层浪，人群顿时惊呆了。他们还以为班长是被这位许大少包养了，没想到竟然是男女朋友关系。卧槽卧槽卧槽！班长这是要嫁入豪门了，还是顶级豪门？真羡慕啊！要是我也有成为许公子的女人就好了，哪怕是个情儿也好啊。难怪他连慕白这位慕家的少爷的表白都毫不犹豫地拒绝了。有人惊叹，有人羡慕，也有嫉妒慕白的人看向他的目光里满是嘲讽。之前还有人觉得班长拒绝了慕白肯定会后悔，现在哪里还有这种想法？相比起许家资产上百亿的慕家，在他面前连相提并论的资格都没有。许良也微笑地跟他们打了个招呼，目光不经意间扫过人群中的慕白，见他已经是大变样了，眼底的笑意更浓。好好珍惜现在的每分每秒吧，因为说不定什么时候就没了。他已经发动家族力量，暗中收集相关信息，搞垮慕家就是他一念之间的事情。今天他过来就是为了打击一下这个主角的，要告诉他一件事，就算你是慕家的少爷，在自己面前也是蝼蚁。要想从他身边夺回女神，那就努力吧，努力把技术研发出来。慕白脸色难看到了极点，看到自己的女神在一众同学面前介绍许良是她的男朋友，感到痛彻心扉，一双拳头捏得死死的，恨不得上去把那个抢走自己女神的许良狠狠打一顿，但他不敢。昨晚他回去查了一下，才知道这位许大少背后的许家究竟是怎样的庞然大物。记得当时父亲跟他说，在魔都你招惹谁都可以，千万不要招惹许良，因为招惹了其他顶级大少或许还有一线生机，但如果得罪了许良，那是连家族会被连根拔起。丁，慕白对你产生仇恨情绪，反派值加55。慕白正愤怒地盯着许良，没有注意到旁边死党彭明的怪异表情。在许良出现的那一刻，他脸色就苍白下来，身体还在轻微发抖。这时候他才知道，之前威胁他的那个公子哥竟然是许家大少，心中一片绝望。之前在得知死党是慕家少爷的身份后，他还想着把这件事情告诉慕白，现在他是想都不敢想了。按照许良的话，等慕白把电池技术研发出来后，乖乖的献上去才是他唯一的归宿。整个班级的人都到齐了，一群人走进酒店，来到了预定的包厢。当得知许良到来的消息，酒店经理屁颠屁颠的跟着过来，亲自侍候在一旁。这让一群人不禁感慨，这就是许家大少的逼格啊！慕白在他面前连提鞋都不配。李婉君也感觉很有面子，她不是那种爱慕虚荣的女人，但不妨碍她为找了个这么优秀的男朋友而自豪。随着一道道菜被端上来，晚餐正式开始。不过因为许良的存在，一顿饭吃得有些压抑，包厢里安静无比，生怕发出一点声音打扰到了许良。吃完饭，许良就准备和李婉君离开了。跟这些人在一起，他有些索然无味。两者本就不是一个世界的人，不过嘛，走之前人设还是要维持一下的。就见他站了出来，微笑看向众人。今晚大家该吃吃，该喝喝，接下来的活动大家尽情嗨，全场消费由许公子买单。听到如此霸气而不失亲切的话，一群人都欢呼起来。许公子万岁！许公子太大气了，身份背景强大，待人却儒雅随和。格局？什么叫格局？这就叫格局。谢谢许公子，你就是我永远的神。随后在一众人狂热的目光注视下，许良带着李婉君就离开了。慕白本就是因为李婉君才来的，现在人都走了，他也没了待下去的心思，跟死党说了一声，他也离开了。刚走出门，却看到许良和李婉君在一起。叮！慕白心态爆炸，反派值加777。听到脑海里响起的系统提示音，许良也很快注意到了门口的慕白。送上门的反派值，不要白不要这次过来参加聚会很成功，不仅打击了主角，收割了一波反派值，李婉君的好感又上升了。相信让他为自己生孩子，他不仅不会拒绝，反而会十分乐意。系统要求是把女主纳入家门就能获得奖励，但让他们生孩子才是长久之计，因为女主再多顶多也就几百个，总有收完的时候。因此让女主怀孕才是他接下来的战略方针。可恨，难道只能看着婉君一直被欺骗吗？慕白一拳狠狠地砸在墙上，丝丝血迹流淌下来，他也毫不在意。原因就在刚才，他看到许良看上自己时还挑了挑眉，眼里有得意，有戏谑和嘲讽他，哪里还不明白自己之前的想法都是对的。许良就是玩玩而已，等他腻了会毫不犹豫地把李婉君一脚踢开。要怎么阻止这一切呢？一想到许家那根深蒂固的势力，他就感觉一阵无力。要是穆家也有许家那样的权势就好了。
唰，一道灵光闪过。对啊，我可以把穆家打造成像许家那样的存在啊！别看现在的穆家只有资产100亿，等他把那项技术研发出来，一定能跟许家掰掰手腕。而他现在回到了家族，他可以调动大笔资金去买设备，到时候研发生产会容易太多。想到这里，他呼吸有些急促，连忙开车回家。而许良把李婉君送回去后，便前往了柳若兰家。这位女主身上的奖励，她可是还没有拿到手呢。对于第一个孩子的妈，稍微给点小恩小惠就能刷好感，她何乐而不为呢？来到柳若兰家，许良敲响了房门。晚上保姆已经回去了，只有柳若兰一个人在家。透过猫眼看去，看到许良后，她连忙把门打开，脸上的表情又惊又喜，还有些忐忑。你来了。许良已经快2天没来找她了，他怕许良的关心都是表现给他看的，现在又回到之前威胁他的状态。有没有想我？许良微微一笑，一只手从后面伸出来，手里还拿着一捧紫罗兰。柳若兰接过花，心中松了一口气的同时，又有些害羞，低低的应了一声。看来许良是真的变了，这都是因为他肚子里的孩子。吃饭了吗？我给你做。来到客厅，柳若兰把花放好，看向一屁股坐在沙发上的许良问道：吃了，给我泡杯茶吧。他又听话地拿出茶叶，在一套茶具面前摆弄起来。说起来，泡茶这手艺还是许良逼出来的。许良喜欢喝茶，就让他去学，以便来的时候有更好的享受。男人坐在沙发上，女人在旁边泡茶，这幅温馨的画面好似两口子。叮铃铃，叮铃铃，叮铃铃，许良的手机响了，拿起一看，是唐鑫打来的。瞥了一眼正在认真泡茶的柳若兰，他来到了阳台。虽然他不在乎在一个女人面前接另一个女人的电话，但柳若兰现在正处于好感上升状态，他还是比较上心。梁哥，有人要把那个0号保释出去。电话接通，一道干脆利落的好听女声响起。哦，许良挑了挑眉，问道：是谁？陈蒹葭。那就把他放出来吧。许良脸上的表情有些玩味，在一个人身上薅羊毛总是会乏味的，也是时候把0号拉出来溜溜了。陈蒹葭会捞0号出来，其实在他的预料当中。0号有3个师傅，对应的也有3个师姐，其中大师姐就是陈蒹葭。陈蒹葭出身中医世家，掌控着100年老字号百草堂。如今西医大行其道，中医逐渐没落，陈家主为了中医不没落，让女儿陈蒹葭去拜师一位医道圣手。学成归来的陈蒹葭执掌百草堂，让百草堂再次焕发了活力，逐渐有崛起的迹象。然而这种情况是西医不想看到的。按照接下来的剧情，他们会不断派人去百草堂搞事，然后被主角一个个打脸。正在许良思索接下来怎么布局的时候，唐鑫的声音再次响起：梁哥，你是不是又给我找了一个新姐妹啊？呵，许良轻笑一声，放心，你以后的姐妹会越来越多。唐鑫就是那个失了身后才发现许良身边已经有了一群莺莺燕燕，当时他的脾气可不小，还要告许良骗色骗感情，后来被收拾得服服帖帖。后来对许良有多少个女人这件事，他再也没有过问了。这次问起来，也是因为从0号口中得到的消息把他惊到了，竟然有女人已经怀了许良的孩子。没错，在这个暴力女的残忍手段下，他终究是把原因说得出来。在死亡面前，面子也就没那么重要了。梁哥，你什么时候来找我啊？我也想给你生孩子。暴力警花就是这么的直接。他打电话过来汇报信息只是顺带，最后这句话才是他想问的。他绝对不能落于人后。又聊了几句才回到客厅，柳若兰已经将茶泡好了，一边享受柳若兰的温柔，一边品茶，好不悠闲。另一边，局子里0号是被人从小黑屋里拖出来的，整个人狼狈至极。之前是看着像乞丐，现在是连乞丐都不如了，惨，太惨了。陈蒹葭眉头紧皱，看着面前邋遢的家伙，十分怀疑这真是他的小师弟。抱歉，因为他要杀的不是一般人，口风又太紧，我们不得不动用一些特殊手段。看出了他的疑惑，唐鑫笑着解释道：陈蒹葭，特殊手段，人都不剩几口气了吧？而0号闻言本能地颤抖了一下，看向他的目光中带着丝丝恐惧。他从没这么怕过一个人，真的，这个女人是真狠啊！用鞭子抽，灯光照就算了，电疗几乎都没怎么停啊。每当他快坚持不住的时候才会停下，等他缓过来一点，又开始新一轮。要不是他体质还不错，早就被这样玩死了。休息了好一阵，他恢复点力气，跟着陈蒹葭出了警局。出门后，他还朝后望了一眼，身后的警局简直就像是一个择人而噬的猛兽。他是再也不想来这里了。看到面前的陈蒹葭，0号这时候才有心思打量起来，只看一眼他就惊住了。这是一个美貌不输柳若兰的绝美女子，
五官轮廓分明，像是由世间最完美的雕刻师精心雕琢而成。那双璀璨的眼眸仿佛是宝石般闪耀着光芒。她身材苗条，曲线优美，像是巧夺天工的艺术品。肌肤白皙细腻，仿佛是丝绸般柔软，身上有一股淡淡的药草香味。最主要的是，她身上有一股正气，仿佛济世救人的活菩萨，让人不忍亵渎。心中一动，林浩已经猜出对方是谁了。下山的时候，几个师傅就把几个师姐的事情告诉他了。大师姐陈蒹葭，中医世家传人，如今执掌百草堂，师从大师傅。二师姐夏青秋，魔都黑道世界星月门的大姐头，血手喜清秋，师从二师傅。三师姐东方宣言，众方摇落独宣言，当红天后，师从三师傅。三师姐如今正在国际巡演，二师姐在黑道混，肯定沾染血气。只有大师姐天天待在药铺医馆，身上才会有一股淡淡的药草香味。大师姐，师傅让我下山找你们，终于见面了。林浩笑了一下，伸出手想要握手。他现在的样子，笑起来只是咧着嘴，简直比哭还难看。陈蒹葭看都没看他的手一眼，强忍着厌恶说道：“先回去再说吧。”说完他就去开车。林浩面色僵硬，自己这是被嫌弃了。看了看自己一身比乞丐都不如的样子，无奈摇了摇头。很快就看到一辆奥迪停在面前，他连忙上车。陈蒹葭目不斜视，心中暗道这车是不能要了。第二天，许良早上起来和柳若兰一起吃了个早餐就出门了。离开之前，他看了一下系统，柳若兰的好感果然又提升了。今天是他预约的检查日期，之前身边的女人一直没怀孕，他怀疑是不是自己出了什么问题，就决定去检查一下。直到得知柳若兰怀孕的消息，他才只打消了顾虑。想了想，这个检查他还是决定去一趟。那么多女人，半年来才只有一个怀孕，检查一下很有必要。还有就是，他要去看看陈蒹葭把林浩带出来是怎么安排的。没错，他的预约的医院就是百草堂。陈蒹葭是他正在攻略的女主之一，预约在他医院也是为了近距离接触攻略。百草堂是一家中医馆，随着时代的变化，不得不做出一些改变，添加了一些体检设备，方便顾客随时了解自身情况。许良按照约定的时间来到了百草堂，刚走进大门，迎面就撞见了准备出门的陈蒹葭。林浩默默地跟在他后面。许公子。看到许良，陈蒹葭很是惊讶。两人当然认识，而且关系还不错，无论是举止谈吐，许良都有一种大家族风范。最主要的是，他没有从许良身上感觉到富家公子的纨绔气质。知道林浩得罪了许良，他今天出门就是准备带去给许良道歉的。没想到还没出门呢，人家就找上门来了。他以为是来兴师问罪。当许良说出原因来检查身体，陈蒹葭不禁诧异。林浩再次看到许良，心情平静了不少。不过从他眼眸里一闪而逝的仇恨与怒火，就知道他依旧怀恨在心。带着许良来到了贵宾招待大厅。陈蒹葭很是歉意地说道：“这是我的小师弟，他才从山上下来，不懂人情世故，之前冲昏头脑找你麻烦，我感到很抱歉。我刚才出门就是准备带着他来给你道歉的，希望你能原谅。”他又看向林浩，愣着干什么？还不快跟许公子道歉？让我跟许良道歉？不仅绿了我，让柳若兰怀孕，现在还让我道歉。林浩隐藏起来的怒火险些再次被点燃。不过想到答应过这个大师姐的，他只能不情不愿地说了一声对不起。叮，林浩对你产生愤怒情绪，反派值加666，还得是林浩啊。跟那个心态爆炸才777的主角相比，收刮反派值还得找他。许良戏谑地看着他。陈蒹葭这个样子，林浩明显没有把真实情况告诉他，这也在他的预料当中。主角嘛，都是见一个爱一个，当然不会在一个女人面前把为了另一个女人拼命的事情说出去，这倒也合了他的意。要是让陈蒹葭知道他有其他女人，拿下的难度会增加许多，当然也只是增加点难度而已。凡是他看上的女人都别想逃出他的掌心。见他迟迟不说话，陈蒹葭的心不断往下沉。就在以为许良不会原谅的时候，他突然开口了：“如果是其他人要杀我，你知道后果的。”顿了顿，许良把目光落在陈蒹葭身上，语气带着些暧昧。不过既然他是蒹葭你的师弟，我就放过他这一次好了。那就谢谢许公子了。陈蒹葭有些脸红，看到还愣在一旁的林浩，立马转移话题：“许公子原谅你了，还不快道谢？”林浩眼里浮现怒火，世上怎么会有这么无耻的人？抢了他的未婚妻就算了，这时又准备来抢他师姐。陈蒹葭的呵斥声传来，他心里吐了一口血，敷衍地说了一句：“谢了。”你怎么说话的？这是你道谢的态度吗？陈蒹葭一听就怒了，这家伙惹出来的事，自己费尽心思帮他解决麻烦。他倒好，
一副见谁谁欠他250的师傅，怎么就收了这样一个玩意儿当徒弟？要不是写信让他照顾，他都懒得管。好了，蒹葭，年轻人嘛，气盛一点很正常，带我去做个检查吧。见状，许良知道是出来当和事佬的时候了，恨铁不成钢的收回目光。陈蒹葭看向许良，我这就带你去，不，我亲自给你做检查。许氏觉得亏欠，他又补充一句，他是百草堂的掌柜，一般是处理一些疑难杂症或重病患者，像是检查这种小事，根本用不着他出面。许良一笑，这正是他想要的结果。丁，林浩对你产生仇恨情绪，反派值加777。林浩气抖冷，什么叫年轻气盛？你就跟我差不多大吧？一副教训后辈的语气，什么意思？看到两人走出贵宾厅，他连忙跟了上去，必须时刻警惕许良，绝不能让他占大师姐便宜。体检之前，陈蒹葭先给许良号个脉。其实诊断病情一直都是店里的几个老师傅在做，就算他出手也都是治疗女性病人，毕竟男女授受不亲。这还是他第一次接触男人的手，微微的荷尔蒙气息扑面而来，让他不禁有些脸红心跳。林浩一进来就看到绝美的大师姐正把纤纤玉手搭在仇人的手腕上，而许良正一副享受的表情。他当时就怒了，住手！突如其来的声音让本就心虚的陈蒹葭吓了一跳，抬头一看，就见林浩气势汹汹地走来。你叫什么？他眉头一竖，怒道：我医术不比师傅差，我来帮他号脉。林浩来到面前又怂了，没办法，许良实力太强，他打不过。陈蒹葭闻言有些迟疑，师傅在信上不仅让自己照顾小师弟，还说医术已经不下与他老人家，要是许良真有什么不适，让他来诊断也更保险一些。看出了他的异动，许良表情瞬间变得深情起来，目光灼灼。我不相信他的医术，我就要你给我号脉。那好吧。陈蒹葭被看得心跳加速，又继续把手搭了上来。他跟许良也算是认识很久了，对于他的心思，陈蒹葭当然清楚，只是他把振兴中医当作目标，一直没有答应。现在对他的抵抗越来越低了呢。林浩那叫一个气啊，还不相信自己的医术。许良明明就是想占大师姐的便宜。号完脉后，开始正式检查。进了体检室，林浩也想跟进去，却被突然关上的房门砸到脸。血压、脉搏、心电图、内科外科，除了一些特殊部位，陈蒹葭都给许良检查了。许良倒是不介意让他来个全身检查，相信在这种场合下会有一个不错的体验。先等等吧，距离拿下这个女主也快了，大不了到时候再检查一次好了。那个时候就是完完整整的检查一遍了，一个部位都不会落下的那种。拍片的时候，许良的上身展现在陈蒹葭眼前，8块腹肌，身上肌肉匀称，巧夺天工。要不是陈蒹葭内心坚定，这时候已经沦陷了。没过多久，检查结果出来了。陈蒹葭看着报告单，那一个个远超常人的数据让他瞪大了美眸。半晌，他拿着报告单来到了许良面前。根据检查结果显示，你的身体没有一点问题，相反十分的健康，就是有一点，你的细胞活性比常人要高许多，稳定性强，质量也更好。哦，有什么问题吗？许良挑眉问道。没有任何问题，就是……说到这里，陈蒹葭有些脸红，深吸一口气，就是可能你以后与人结合的时候，孕育生命的可能性会降低。啊，这倒是听说细胞活性低很难怀孕，活性太高也是。难道是他的细胞太霸道，垃圾的细胞不配结合？那尼玛他还怎么多子多福？许良皱眉问道，有办法解决吗？你这样的情况我还是第一次遇到。陈蒹葭摇了摇头，生怕许良担心，他又急忙说道，你放心，只是降低可能性而已，到时候一旦孕育生命，质量一定会非常高。你别多想啊，其他人也不是100%怀孕，而且很多人为了不怀孕还用避孕手段呢。卧槽，还有这说法？一旦怀孕，质量会很高，意思是会生出基因优异的孩子。那柳若兰肚子里的孩子智商会不会高达200？许良突然有些期待了，微微侧头，发现陈蒹葭一脸担忧。从他刚才说出那番话，就知道他心里是有自己的心中一动。许良叹了口气，唉，得了这种的病，怕是以后没人愿意嫁给我了。这不是病，而且谁说没有的？陈蒹葭顿时就急了，来不及多想就直接说道。很快他就反应过来，发现许良正直勾勾盯着他。你看我干什么？蒹葭，那你愿不愿意嫁给我呢？娶不娶先别管，拿下了再说，到时候还不是他想怎样就怎样。陈蒹葭一个黄花大闺女，哪里受得了这样的撩拨，连忙转移话题，风紧扯呼。体检室外，林浩在走廊上来回走着，心急如焚。大师姐跟许良单独待在一起，让他实在是不放心。眼看时间一点点过去，
他终于忍不住敲响了门。砰砰砰，敲门声将陈蒹葭惊醒。许良没有强求，正如他之前所想，要不了多久了。从体检室出来，许良一如既往的风度翩翩，仿佛什么事都没有发生过。林浩见状，心里那个怒啊，简直犹如滔滔江水，连绵不绝，一发不可收拾。他捏了捏拳头，一定要阻止许良，绝不能让许良得逞。叮！林浩气急败坏，反派直加999。傍晚，柳氏集团所有员工都发现了一件事，那就是他们冷若冰霜的总裁变了。以前见他总是一副冷冰冰的样子，现在见到问好，他会点头表示回应，偶尔还会笑笑。尤其是今天，他们总裁脸上的笑容都没有断过。难道总裁遇到什么好事了？对柳若兰来说，确实是一件好事，因为早上许良临走前给他说，晚上会来找他一起去歌剧院，陪他一起逛街。一句话，一个承诺，让柳若兰高兴了一整天。因此，在忙完手下的工作后，他就来到了楼下，早早的等待起来。没让他久等，一辆熟悉的劳斯莱斯按时抵达。许良对他招了招手，柳若兰喜悦地打开车门走了进去。两人先去了一家私房菜馆吃饭。别看是私房菜馆，里面的菜系可不比那些顶级酒店差，甚至犹有过之。10大名菜、8大菜系都能在里面找到。这些菜一般人可吃不起，因为一天只摆一桌，就算是有钱人也要排队预约。不过总有那么一少部分人能跳出3界外，不在5行中。这些规矩在他们眼中就是用来打破的。许良就是其中之一。看到他到来，老板都出来亲自迎接。看到许良点了许多菜，其中大部分都对孕妇有好处。柳若兰心中更加感动了，对许良的好感正在飞速提升着。没多久，一桌丰盛的菜肴就摆到了两人面前。吃饭的时候，柳若兰夹起菜，犹豫了一下后放到了许良碗里。这是你喜欢吃的。抛开以前许良逼迫他夹菜喂饭的情况，这是他第一次主动的为许良夹菜。许良脸上浮现一抹笑意，带他出来吃顿饭，点些对孩子有好处的菜，就这样沦陷了。这好感收刮起来还真是不费吹灰之力啊，看来距离抱金币已经不远了。随即他若有所思起来，有柳若兰这个成功案例，给点小恩小惠就能收服，不知道对其他女主可不可行。各位大大们好，新书满地打滚求数据，你们的每一个支持都是狗作者无穷的动力。一起享受完晚餐，许良和柳若兰来到魔都最大的歌剧院，看完一场《霸王别姬》出来，已经是晚上8点，正值夜晚逛街的高峰期。哇塞，快看好帅的大哥哥，那个大姐姐好幸福啊，郎才女貌，天生一对，这对 CP 我粉了。相貌还是其次，看他们那一身气质，一看就不是普通人。两人走在大街上，所过之处无不引来人群瞩目，回头率100%。听到说自己和许良很般配的声音，柳若兰心中喜悦。经过许良这2天来的陪伴和关心，从前的恐惧感烟消云散，取而代之的是幸福以及一股浓浓的安全感。这里的动静很快引起了不远处一道身影的注意。林浩今天换了一身衣服，相比起之前的一身乞丐装，看起来倒是人模狗样了。他是出来找酒吧的，打算一醉解千愁。他心态真的快要爆炸了，下山没几天，经历之丰富，已经快比得上他在山上待的6年了。去未婚妻家里被退婚，找未婚妻也让解除婚约，更是发现她已经怀孕。要找许良报仇，被一巴掌拍飞，发现对方的实力比自己2师傅还要强。本以为许良不杀他，抓进局里后才知道什么叫生不如死。现在想到那个小黑屋，他还一阵恶寒。被大师姐救出来后，跟仇人道歉，让他险些吐血。又发现大师姐有被许良攻略的迹象，他想阻止，却发现自己根本没办法。无论是权势还是实力，他都不是许良的对手。前方传来一阵惊呼，他循声看去，当看清人群中央的2道身影，林浩整个人呆住了。是许良和柳若兰，两人就像是恩爱的情侣一样走在大街上。本来他是打算转身离开的，打又打不过，只能看着许良欺负他未婚妻，比杀了他还难受。他发誓，等自己有实力了，一定要杀了许良，第一时间把柳若兰解救出来。不过当看到柳若兰的表情，他脚步一顿。林浩发现他的脸上已经没有了对许良的害怕和愤怒，发自内心的笑容浮现在他脸上，还带着淡淡的幸福。那岂不是说尼玛？什么情况？他就被关进去1天，到底发生了什么？那可是自己的未婚妻啊，之前怀孕可以说是被逼迫的，要是喜欢上了别人，自己算什么？绝对不行。柳若兰，你难道忘了以前许良是怎么对你的吗？不对，他一定是被许良的花言巧语给骗了。之前柳若兰眼里的愤怒，他不可能看错，那股发自内心的恐惧不可能短时间内发生转变，唯一的解释就是许良说了什么，承诺日后会娶她，给她名分之类的。女人嘛，总是感性的生物，尤其是有了孩子之后，
容易被一些花言巧语欺骗。但林浩可是知道，许良就是一个花花公子，身边的女人不知道有多少。下午他还偷偷去过一趟许氏集团，看到许良和2个气质容貌不输柳若兰和大师姐陈芊家的女人一起，关系十分亲密，看得他是羡慕嫉妒恨。有了那么多女人，他还不满足，还去勾搭大师姐。这样一个花花公子，怎么可能给女人未来？他必须要让柳若兰彻底看清许良的为人。注意到了鬼鬼祟祟的林浩，许良眼里划过一抹意思。他跟这些主角还真是天生的死对头啊，走到哪都会遇到。你要跟，那就跟着好了。许良脸上带着一抹淡笑，正巧路过一家女装店，他拉柳若兰走了进去。既然来了，怎么能不买几件呢？柳若兰感动的不要不要的，本以为许良陪她逛个街就是极限了，竟然还陪她买衣服，一时间好感咔咔上涨。为了表示感谢，他让许良帮忙选衣服，就算是以前让他穿的那种超短超薄的，也买回去穿给他看。看他一脸害羞，许良就随便指了几套看着不错的。出乎柳若兰的预料，他选的都是正经的衣服，长裙晚礼服、齐膝百褶裙，还有总裁范儿的职业装，他准备让人包起来。他的身材就是天生的衣架子，只要不是太夸张，穿起来都合身。而且他有精神洁癖，穿过的衣服不会允许别人穿，平时都是买完衣服都是直接买回去的，这点钱他根本不在乎。这时候许良微笑阻止了他，换上我看看怎么样。对于他的要求，柳若兰当然不会拒绝，当即走进了试衣间。接下来一件件衣服在他身上换来换去，许良饶有兴致，化身评委，对他的衣服进行打分。这些都是名牌衣服，搭配上柳若兰的绝美容貌，不比那些模特好看。他心里还有个更有意思的想法，那就是把那些女主聚集在一起，挨个换装给他看，都可以开一个模特展会了，一个只有他能看到的展会。甚至衣服方面可以创新一点，大胆一点，办个属于他的维密秀。几件衣服试完，许良也看够了。柳若兰让女服务员把所有衣服包起来，随后他又来到展台另一边，拿了几件非常有情趣的衣服，同样让人包起来后，他悄悄看了许良一眼。林浩心态炸裂，反派直加1000。店外，透过玻璃远远看到这一切的林浩直接傻逼了。他看到了什么？柳若兰竟然在试衣服给许良看。每次看到他换上衣服，将他的绝美展现在许良面前，林浩就无比心痛。那可是他的未婚妻，他却只能远远看着，心态崩了。还有就是最后他看到柳若兰去了另一个专区挑选的那些有趣衣服，超短裙这些挑选回去穿给谁看不问可知，林浩整个人都不好了。来到柜台，柳若兰打算刷卡，许良能陪自己来买衣服，他已经很感动了。要是再让他出钱，自己都不好意思。还没等他从包里拿出来，一只手已经伸到了他面前，手上拿着一张精致的紫金黑卡。刷我的吧。许良脸上带着温和的笑意。这是紫金黑卡。从许良进店开始，美女收银员一直注意他了，实在是太帅太有气质了。不知不觉间，他就看呆了。而当看到他手中的黑卡，收银员更是震惊的说不出话来。这种黑卡他没见过，但却听说过关于这种黑卡的传说。紫金黑卡，瑞士总行发布，全球限量20张，无限额度。没想到面前的这位大帅哥不仅长得帅，气质好，更加有钱。好在他及时反应过来，颤抖着手将卡接了过来，心中兴奋激动。刷完卡，收银员一脸恭敬地把卡递到面前。许良收起，扫了一眼系统，柳若兰的好感再次上升。这些衣服也就几十上百万，在他眼里连钱都算不上，钱在他眼里真的就是一串数字。拿点钱提升一波柳若兰的好感，尽快爆出金币，他何乐而不为？的确，柳若兰现在确实有些感动。长大以后，这还是第一个人给他买衣服，为他花钱，让他体会到了久违的温暖。目送着两人出了店门，收银员还痴痴地盯着门口，久久没有回过神来。像是许良这样的男人，他只能在心里想一下，连一夜情的资格都没有。有的只是对他身边那个女人的羡慕，可以时常陪伴在他身边。两人又在大街上逛了一会儿，准备回去的时候，一家男装旗舰店引起了柳若兰的注意。他心中一动，看向身边的许良，有些期盼地说道：“你刚才给我买了衣服，我也给你买一套吧。”这些天来，许良对他可以说是很贴心了。他觉得自己怎么也得表示一下，虽然他什么都不缺，但不能让他觉得自己是一个只懂得接受的女人。而且他在心里，女人给自家男人买衣服，这才有一家人的样子。许良眉头一挑，似乎看出了他的心思，脸上浮现一抹笑容。好啊，不过我不怎么会选衣服，你帮我挑一下好了。柳若兰自然同意，开心地笑了。随后两人走进了男装店，走到里面，柳若兰果然开始为许良挑选起衣服，模样十分认真。
10几分钟后，柳若兰拿着几套衣服来到许良面前，询问他的意见。既然是你选的，我全要了。柳若兰微笑着让人打包。导购小姐满脸惊喜地从她手里接过衣服，别看衣服只有几件，加起来的价格可是上百万，她提成也不少。等等，许良喊住了她，从几件衣服里面取出一件西装，其他的包起来。这一件我试一下好了。之前他把一个女主拉进家族后，获得了西装暴徒的 buff， 一直还没有试过效果。西装暴徒 buff 要求必须穿上西装，宿主气质提升1个档次，实力提升 50%， 综合格斗提升到神级。这个 buff 对他来说可有可无，因为他的实力已经无敌了，获得的技能如8极拳、军杀术也都是神级。平时他比较喜欢穿的休闲一些，一直也没试过西装，今天倒是可以试一下，这让躲在暗中偷窥的林浩牙齿都咬碎了。看到自己未婚妻、自己喜欢的女人给另一个男人认真的买衣服是什么感觉？只有他自己心里知道，感觉有一把刀狠狠扎进他心里。这时他看到许良拿着一件衣服进了试衣间，柳若兰在外面等着，他眼前一亮，好机会，早就想去把许良的虚伪告诉柳若兰了，奈何他一直跟许良待在一起，根本没有接近的可能。现在机会就摆在眼前，速度要快，趁着许良换完衣服出来之前，把真相告诉给柳若兰。林浩不敢耽搁，快速的跑了过去，画面一转，看到突然出现的林浩，柳若兰眉头紧皱，不都说好解除婚约了吗？这家伙又来找他做什么？他可不想让许良误会。若兰，我是来告诉你一件事。话还没说完，柳若兰出声打断道：“请叫我柳若兰，我们不熟。”心里再次被扎了一刀，林浩不敢耽搁，继续说道：“听我说，千万不要相信许良的花言巧语，他在外面其实有很多女人，我就亲眼看到他跟他公司的2个女人在一起，还看到他在外面勾搭其他女人，你千万不要被他给骗了。”说完，他就看向柳若兰，期待她的反应。然而并没有看到想象中柳若兰气急败坏甩手离开的场景，相反，她的表情很平静。说完了：“林浩，我是谁？我在哪？我要干什么？”林浩满脸懵逼，跟他想的完全不一样。许良有了你之后，在外面可是有其他女人啊，你一点都不生气的吗？说完了就给我滚！声音冰冷，其中还夹杂着怒气。林浩更加怀疑人生了。他说出了许良的为人，柳若兰不仅不感谢他，还对他很生气。这尼玛什么情况？他又哪里知道他说的这一切？其实柳若兰早就知道了。许良做事是他管得了的吗？他不奢求太多，在他心里，许良一直像现在这样对他，他就很满足了。为什么对林浩生气？林浩这么说，明显是要破坏他和许良之间的感情，不生气才怪。为了不让他得逞，柳若兰说道：“你说的这些我都知道，无论许良在外面有多少女人，只要我在他心里有个位置就行了。”他这话半真半假。作为女人，还是一个高傲的女人，怎么愿意和其他女人分享自己的男人？但她没办法，谁让许良比她还要强势？她觉得现在也挺好的，许良不再对她那么凶了，有空就会来看看她。卧槽！林浩目瞪口呆，柳若兰这话什么意思？再明显不过，这 TM 是不管许良有多少女人都愿意跟着他。这尼玛是他了解的那个高冷孤傲的女总裁吗？此时他的心已经不只是被扎2、3刀了，而是被扎得千疮百孔。叮！林浩情绪失控，反派值加888。叮！林浩心态崩溃，反派值加999。正在这时，咔嚓一声，试衣间门打开，刷刷刷一道道目光看了过去。当看到从里面走出的身影，所有人都惊呆了，全场失声。我的天，实在是太帅了！世界上怎么会有这么帅的男人？这不比那些欧巴好看？妈妈，我又恋爱了！可恶，连我都不得不承认，他的确比我帅一点。兄弟，你确定是一点，而不是一点？短暂的平静后，全场顿时炸锅了。许良的气质本就是绝佳，穿上这身西装后 ，buff 加持下更多了一丝霸气。他感受了一下，的确实力有所提升，一眼就看到了林浩。从许良一出来，柳若兰的目光就落在许良身上，一脸的花痴相。林浩心痛无比，同时也打算跑路了。要是许良再来一巴掌，恐怕他不死也要散架。正在这时，许良目光落来，他浑身一僵，仿佛被什么洪水猛兽盯上，怎么也无法迈出一步。怎么可能？他心中惊骇无比，感觉许良更加深不可测了。或者说，之前他就没有展现出全部实力。这尼玛还怎么玩？他踏踏许良，一步步朝他走来。脚步声响起，林浩感觉每一步都踩在他的心里。他汗如雨下，短短时间，他整个人仿佛被从水里捞上来一样。这一切只发生在2人之间，其他人并没有什么感觉。
眼看许良就要走到面前了，林浩使出全力挣脱了那股束缚，仓皇逃离。丁，林浩对你产生恐惧情绪，反派直加987。看他狼狈逃走的背影，许良嘴角勾勒出一抹浅笑，暂时留你一条命。没错，要不是他故意放水，林浩怎么可能走得了呢？慕白现在正在往他的研究室里添置设备，要是把林浩玩死了，会少很多乐趣。怎么样？来到柳若兰面前，许良问道。很好，很帅。说完，柳若兰才反应过来，害羞的低下头。许良也懒得换下来了，打算直接穿回去。柳若兰抢先一步上前刷卡。回到家，丁，是否将柳若兰拉入家族，让她成为家庭成员之一？许良正准备睡觉，一道提示音在脑海响起，他心神一动，沉浸系统当中，发现柳若兰的好感不知何时已经达标了。成了他的人，好感又达标，条件满足，当然可以成为他许家的一员了。许良没有犹豫，选择了是丁。恭喜宿主，家庭成员+1，你获得了医术神级。刷，提示音落下，一股庞大的信息涌入脑海。许良对此已经习惯了，并没有感觉到什么不适。这些记忆就像是烙印在他脑海，很快被他消化完，全是关于医术的知识，从一些小病医疗到疑难杂症的解决方法，甚至连癌症都能治疗，还有数之不尽的药方，治疗疾病、调理身体、保养护肤、安胎养颜。主角用来装逼的针法当然少不了，什么太乙神针、鬼谷13针、逆天8针、七星续命针，样样都有。毫不夸张地说，古往今来的神医，他称第2，没人敢称第1。那些主角也不行。翌日清晨，离开柳若兰家，许良没有去公司，也没有去找其他女人，而是回到了许家大院。这就不得不说一下他的家族了。祖父是开国元勋，隐居在南海；父亲是九鼎之一，如今在帝都工作；二叔是商业奇才，一手成立了许氏集团，现在已经转战国外市场；小姑武道天赋无双，是军中女武神，军衔上将；母亲负责国内市场，把许氏集团转移到了帝都。他还有一个妹妹，在帝都上大学，母亲的家族云家也弱不到哪去，是帝都一方隐士家族。这一代只有2个女儿，也就是他母亲和小姨。二叔家有个女儿，他的堂妹同样在帝都上学。小姑为了练武至今未嫁，小姨是个工作狂，也没嫁人。许家、云家2家3代只有他一个男丁，可想而知他的重要性。以他的身份，帝都太子爷见了都得恭敬叫生良哥。然而，如此强大的家族势力却是主角的踏脚石，最后落得家破人亡的下场。许良很无语。其实要不是前身一直给主角送菜，没放在眼里，哪里会落得那样的下场？只要稍微重视一点，搞死主角就跟过家家似的。刚穿越过来的时候，他慌的一批。饶是身边有高手保护，他还觉得不保险，打电话给老爷子让他安排高手过来。直到通过把女主拉进家族，他实力暴涨后才安心下来。随后他就让那些高手或是回去，或是隐藏起来，他可不想一群60、70岁的老头跟在身边。正是因为高手都被派走了，主角才觉得他身边的小弟不堪一击。但只要许良一句话，那些强者会很快聚集，那股力量会让主角感受到什么是真正的绝望。现在有他在，家破人亡的事情是不会发生了。该恐惧的是那些主角们，也就是说，现在魔都的许家只有他一个人。家里人不止一次喊他去帝都，尤其是那个病娇妹妹，说不过去他就不上学了，还要绝食，但都被许良推脱了。他打算过段时间再去，等把主角干掉之后，搜刮完魔都的女主角，再去帝都收刮。现在他的想法被证实，主角不止一个，就更不能去帝都了。魔都可是主角出现的重点城市，等把魔都的主角收割的差不多了，再去也不迟。许家大院坐落在魔都近郊，占地近10亩，十分庞大。不同于一些家族采用中西结合的建筑特点，许家是纯粹的古典建筑，宫殿琼宇，亭台楼阁，花台小榭走进其中，仿佛穿越了时空。许良来到自己别院，一个保镖拿着几包药材进来，递到了他面前。虽然有了他送去的补品，可以确保柳若兰肚子里的孩子安全出生，但他为了确保万无一失，今天回来打算再调配一些安胎养神的配方。昨晚从他那里获得了神级医术，也算是羊毛出在羊身上。除此之外，他还准备配置一份毒药，除了他，就算是主角用出太乙神针也解不了的那种剧毒，到时候给主角一个惊喜。根据他得到的消息，和平医院快要对百草堂动手了。按照剧情，他们会派一个重症病人到百草堂搞事，当百草堂救不了的时候，他们就会跳出来。不过因为主角的存在，无论他们安排去什么样的病人都会被治好，反而把百草堂的名声打起来了，还让主角在女主面前收割了一波好感。更是在接下来的一场中西医交流会上，
主角一鸣惊人，彻底把名声打响了。既然和平医院安排的病人不行，那他就再下点毒好了。试想一下，病人出现在百草堂，所有人束手无策的时候，主角跳出来装逼，然而却发现自己也治不了。想必那时候主角的表情一定会很有趣，只是因为他一个有趣的想法，就要给一个人下毒，丝毫不在意那个人会遭到什么样的痛苦。且不说那个人是为和平医院做事，就算是一个无辜的路人，许良也不会在意。反正他又不是什么好人，更不是圣母，随心所欲就完事了。下午，百草堂大街上人来人往，不时就会有人进进出出。相比起以往中医被打压的抬不起头，半天都不一定有一个病人。随着陈蒹葭回来担任掌柜，中医逐渐有了崛起的势头。一个面容普通、身材干瘦、面容憔悴的中年女人来到百草堂门口，她叫廖萍。因为长期吸白粉，导致她身体越来越虚弱，免疫力急剧下降，一系列的毛病也出现了。最近一次检查查出败血病，这是一种死亡率很高的病，治疗费用不是一般的高，而她早就把积蓄给吸没了。又因为她平时不在乎，病情已经到了很严重的地步，几乎可以判定她的死亡。就在她绝望的时候，一个医生找到了她，告诉可以给她提供最好的治疗，还不用她花一分钱，要求就是让她做一件事。在死亡面前，廖萍毫不犹豫的就答应了。等医生把要做的事情告诉她后，她有些惊讶，让她去百草堂，药里面的医生治好她，没治好就闹事，这还不容易。于是她跟其他人一样走进百草堂后取号排队，轮到她了。一个白发苍苍的唐庄老人给她号脉，片刻后，唐庄老人脸色凝重，又翻了翻她的眼睛，让她张口看了一下舌苔。老人很专业，很快就判断出她是败血病。廖萍很是不以为然，对于中医她是不相信的，摸个脉就能看病，太玄乎了。现在就算老中医说出自己的病，她也只是撇撇嘴。她还是更加相信和平医院能治好她当即，她就准备按照计划挑事了。只是还没等她开口，一股火辣辣的感觉涌遍全身，仿佛整个人都要燃起来了。忍受不了那股灼热，她整个人眼睛泛白，口吐白沫，原地抽搐起来。突如其来的变故不仅把大厅里的人吓了一跳，连带着安排好准备跟着搞事的人都有些懵。回过神来后，他们还以为是中途加戏了，连忙开始配合。不好啦，快报警啊，百草堂治死人了。我就说中医就是玄学，怎么可能治病救人嘛，现在死人了吧，太可怕了，以后再也不相信中医了。随着几个人大呼小叫，人群也慌乱起来，人心惶惶。一阵手忙脚乱后，大厅安静下来。安静，大家也看到这位病人是在诊断的过程中发病的，并不能是我们治疗的问题。大家请放心，我会调查清楚，如果真是我们用药出了问题，我百草堂会负责到底。身为掌柜的陈蒹葭站了出来，他还是比较有威信的，几句话就控制住了局面。不过这可不是有心人想看到的。有人大声开口，说得好听，人是在你们这里出事的，我们百草堂会把人治好。那人还没把话说完，就被陈蒹葭强硬打断，一双眼睛冰冷地落在出生之人身上，他身上散发一股破人气势，让人无法鄙视。那人撇过脸，不敢多说。掌柜，他的病有些奇怪。这时刚才那位老中医满头冷汗地来到陈蒹葭面前，他刚才已经确定了病情，可在廖萍病情发作之后，他再次诊断却查不出是什么病，也不是查不出来，就是一种连他都没见过的病症，似乎从来没有出现过，全身的血在沸腾，简直闻所未闻。此时病人已经昏过去了，身体却还在抽搐，看他眉头紧锁的样子就知道，即便是昏过去也在遭受痛苦。见掌柜到了，另外几个老中医站了起来，他们都给病人号过脉，都摇头表示查不出什么病。陈蒹葭神色凝重，他也来到近前给病人号脉。渐渐的，他眉头皱得越来越深，身体机能还算完好，有一些损伤也是吸白粉导致的，就是血液很不正常。好似再沸腾再燃烧，他也是第一次遇到这种情况。看来这次那些人是有备而来啊。下一刻看他脸色不对，有人就开始起哄了，不会是治不好吧？不是成天吹嘘中医很厉害吗？不用手术就能把人治好，中医就是花拳绣腿，真要治病救人还得看西医。一道道不堪入耳的声音传来，陈蒹葭脸色难看。他早就知道和平医院的人在针对百草堂了，他们看不得百草堂好，不想中医崛起，之前几次搞事都被他无形的化解了，这次恐怕他的心也不断往下沉。不知道病因，他根本无从下药。要是他会师傅的太乙神针就好了。太乙神针很神奇，全方位的调理身体，能活死人肉白骨，就算不知道病因也能把人治好。可惜他一直没学会。就在所有人都以为陈蒹葭也治不了，百草堂要翻车的时候，一道十分装逼声音响起：
中医可不是什么花拳绣腿，今天我就让你们见识见识中医的真正本事。万水千山总是情，给个发电行不行？刷刷刷，一道道目光循声看了过去，只见一个平平无奇的青年走了出来，他脸上还带着自信的微笑。刚才那嚣张的话就是从他口中说出来的。嚯，这是谁啊？说话这么嚣张，还让我们见识真正的中医。他以为他是谁？几个老中医连病因都查不出来，陈掌柜也无可奈何，就凭他一个毛头小子，这家伙从哪冒出来的？还嫌我们百草堂不够乱吗？显然对于林浩的话，连百草堂的人都不相信，更不要说其他人了。更是如此，感受到来自四面八方的不屑、嘲讽、冷笑，林浩不以为然，相信等他把这个病人治好，一切的质疑都会烟消云散。也不能说是全部，还是有人相信他的，那就是陈蒹葭。他眼前一亮，想到了师傅给他寄来的信，信上明确说明了林浩的医术不在他之下，也就是说林浩掌握了太乙神针。他心中升起一丝希望，由他出手一定能把人救回来。见林浩继续往前走，有人上前几步要把他赶出去，陈蒹葭拦住了他，并向众人解释了原因。什么？他是陈掌柜的师弟？真有那么厉害？医术已经超过了陈掌柜的师傅？开什么玩笑，哪个中医不是七老八十的？这个家伙才多大啊？陈掌柜除外。呵呵，就他也是中医高手？中医真是越来越不行了。陈掌柜的医术那么厉害，他说这位兄弟的医术厉害，我觉得应该有点本事。听陈蒹葭说林浩是他的师弟，所有人都有些惊讶，不过对林浩的医术，很多人仍旧表示怀疑。走到面前，看到了让师姐眼里的期待，林浩回了一个放心的眼神。他心中有些激动，不容易啊，大师姐终于注意到他了。自从陈蒹葭把他带出警局后，晾了他几天，让他一点存在感都没有，那都是以前了。从今以后，他会让大师姐一点点知道他的厉害。一切就从把眼前的病人治好开始。林浩有这个信心。深吸一口气，拿起旁边的一套银针，他神情凝重，抬手开始下针。一根根银针扎进病人的各大穴位，很快身上就扎满了。做到这一步，林浩并没有放松，因为接下来才是重要环节。抬起手，在一根银针顶端弹了一下，银针开始有规律的震颤起来。当每一根银针都开始震动，林浩已经是满头大汗。这个过程需要运用暗劲，还要做到每一根银针的震颤幅度一致，极耗心力。好在一切都顺利完成了。随后林浩双手背在身后，脸上是淡淡的笑容，已经做好了迎接众人恭维和崇拜的准备。陈蒹葭站在一旁，眼睛一眨不眨地看着，他心中激动，时隔几年，终于又见到了太乙神针，无论看过多少次，都觉得无比神奇。他也不止一次尝试过学习，奈何根本学不会。陈蒹葭还能保持平静，他身边的几个老中医全都失态了。这竟然是传说中的太乙神针！当真是太乙神针，传说能活死人肉白骨，老夫今天有幸见到，死而无憾了，有救了。之前几次太乙神针出世，几乎没有什么病是治不好的。几个老头儿表现得十分夸张，老泪纵横，瞳孔收缩，胡言乱语。林浩双手离开，而病人身上的银针还在震颤。这神奇的一幕令在场众人惊为天人，尤其是看到几个老中医的表现，他们心中不禁升起了一丝希望，说不定这个年轻人真能把病人治好呢。时间缓缓流逝，1分钟、2分钟、3分钟，转眼5分钟过去，颤动的银针缓缓停了下来，病人却一点动静都没有。所有人都屏住了呼吸，期待奇迹的发生。然而又是10分钟过去了，一直没有出现所谓的奇迹。人群一阵错愕，就这，陈蒹葭几人的表情也相差不多，几个老中医脸上的表情凝固，这是怎么回事？他们看向陈蒹葭，目光中带着询问。太乙神针这种传说中的针法，他们只是听说过，不知道具体是个什么过程，也不知道病人醒来需要多久。陈蒹葭也有些疑惑，他曾不止一次看过师傅施展太乙神针，病人几乎都是在银针停止颤动后5分钟之内醒来。林浩的手法跟师傅一致，为什么过了10分钟，病人还没有一点动静？一时间，看向林浩的目光逐渐开始怀疑起来，他们是疑惑、怀疑，而林浩此时则是傻逼了，装逼的姿势再也维持不住，背在后面的双手连忙上前把脉。很快，他就震惊地发现，竟然没有一丝的好转，血液在沸腾，病人依旧皱着眉头，似乎在抵抗那股非人的折磨。也就是说，他的太乙神针一点用都没有，不可能。林浩满脸的不可置信，不信邪的他拼着体力透支，再一次施展了一遍。20分钟过去，就这，尼玛，刚才那么嚣张，就这点本事？啥本事？我看就是个骗子，他懂个屁的医术。亏我之前还相信
他能把人治好，还认真看了半个小时。我是傻逼，真的。你确实让我们看到了什么是中医，只会整些花里胡哨的玩意儿。人群顿时炸锅了，一道道不堪入耳的声音响起，就差指着林浩的鼻子骂了。几个老中医忍不住上前查看情况，渐渐的，他们一个个脸色难看的吓人，因为他们发现病人跟之前没有一点变化，狠狠地瞪了林浩一眼。亏他们还以为太乙神针现世了，白高兴一场。谁知道这家伙这么不靠谱，一套操作猛如虎，结果屁用没有，还害得他们白白的浪费这么长时间。浪费时间是小，耽误救治病人才是大问题，他们也能感觉得出。这次百草堂遇到的麻烦要是渡不过去，恐怕有些崛起势头的中医又要被彻底打压下去了。对林浩愤恨的同时，他们也不禁开始怀疑，太乙神针真的存在吗？陈蒹葭脸色同样很不好看，他可是知道太乙神经的功效，就算是将死之人也能从鬼门关把人救回来，唯一的解释就是林浩学艺不精，不知道他给师傅灌了什么迷魂汤，说出林浩的医术不比他差的话。没本事就算了，还要出来逞能，这下好了，没有把人治好，还败坏了师门名声。陈蒹葭心中对林浩的印象本就不怎样，现在更加恶劣了。而林浩呢，此时已经累得瘫倒在地，满脸茫然，彻底怀疑人生。太乙神针可是针对全身的，连癌症都能治，更不要说其他病，因此包括他都没有怀疑是有人动了手脚。那为什么施展了2次太乙神针，还一点效果都没有？林浩自己都怀疑是不是学了个寂寞。定，林浩心态炸裂，反派值加888。定，林浩怀疑人生，反派值加999。另一边，许良看着面前一个视频，脸上带着淡笑。视频里面播放的正是百草堂里发生的一幕幕。作为一切的始作俑者，这有趣的一幕他当然不会错过了。让人给和平医院派出来的人下了毒之后，他就安排人带着针孔摄像头进去守株待兔。虽然已经猜到了这样的局面，但亲眼看到还是感觉颇为有趣。很快，视频里面传来了一阵骚乱，挑眉看去，原来是一群记者闯进了百草堂。他们仿佛早有准备，架起长枪短炮就开始大呼小叫。听说百草堂医死了人，这是真的吗？病人患的是什么病？百草堂治不好，是不是代表中医不行？陈掌柜，当初采访你说中医不是玄学，现在有人死在里面，请问怎么解释？一个个问话都是在质疑中医。如果说这些人不是提前安排好的，打死他都不信。陈蒹葭皱着眉头，他开始解释事情的原因，只是病人还躺在一边，他的解释是那么的苍白无力。正在这个时候，又有一群人走了进来，来人是和平医院的医生，一个个趾高气昂，其中为首的一个中年男子神情不屑，来到百草堂众人面前，语气嘲讽的开口：我之前有说过，中医就是玄学，没有一点科学依据，根本就不能用来治病。现在连一个败血病人都治不好，还有什么资格行医？他叫刘能，是和平医院的一名主治医生。自从留学归来后，他就一直从事心脏领域的研究，造诣颇高，接受过国外医学的洗礼。他对本国的中医十分看不起，把脉，看看眼睛和舌头，就能判断出是什么病症，拿点药就能治疗好疑难杂症。开什么国际玩笑？还有更搞笑的，什么药都不用，在身上扎几针，病人就会好起来，简直离谱他妈给离谱开门，离谱到家了。他跟国外的老师想法一样，西医才是真正的济世救人，中医就是异端，必须铲除。他的目标就是把中医打压的彻底抬不起头。他可不是什么败血病。陈蒹葭冷冷看着他，准备说出廖平的病情是以往医学史上都没有见过的。要真是败血病就好了，他们中医有的是办法医治，不要找借口。以为他是在转移话题，刘能不客气地打断道：你们中医治不好的人，我们西医来治。我要告诉你们，中医只不过是招摇撞骗，真要治病还得看西医。说出这番话，刘能感觉舒爽无比。自己这样的表现，想必史密斯老师看到一定会表扬的吧。不得不说，他说的话很有感染力，大厅中许多人都有些动容，越来越多的人脸上浮现赞同之色，更是有记者把他说的话记录下来，一个个对其大加追捧。刘能对此一一进行了回应，不仅给西医打了波广告，还再次把中医贬低了一番。随后刘能一挥手，让人把病人接回去治疗。为了狠狠地打击中医，他还表示将对病人进行公开治疗，跟踪报道病人的病情。随着一群人离开，原本来看病的人也陆续离开。经过这次事件，他们也对中医产生了怀疑。百草堂的人满脸愤恨，却是无可奈何。几个老中医都摇头叹息，恐怕这次风波过后，中医又会没落下去了。陈蒹葭紧咬嘴唇，心中涌起一丝绝望的情绪。他从小就立志带领中医崛起，并为此而不懈努力。小时候，当其他孩子在玩耍，他却在看中医典籍。
之后，他拜了一位医道圣手为师，本以为学有所成，他已经有能力把中医发扬光大了。没想到麻烦一个接一个到来，以前遇到困难，他都能咬着牙解决。但这一次，他却感受到了无力看到他脸色的变化。林浩张了张口，想要说什么，却什么都说不出来。起初，众人都不看好他，陈蒹葭是唯一一个相信他的，自己却辜负了他的信任，让他失望了。林浩开始痛恨起自己的无能。林浩产生自我怀疑，反派直加1000。另一边，许良看着视频，将所有人的表情尽收眼里，他脸上流露出尽在掌握中的笑意。还不够，让暴风雨来得更猛烈些。他看向一个手下，开始吧。很快，关于百草堂发生的事情在网上流传，并以极快的速度登上热搜。一个关于中医和西医的话题就这样被炒了起来。中医是招摇撞骗，真要治病求医，还得看西医。究竟中医是不是玄学？西医才是正统，中医就是异端。话题很快霸榜了热搜榜前10。一辆劳斯莱斯行驶在大街上，车里许良刷着手机，对自己的杰作还算满意。其实也不全是他安排的，和平医院为了打压中医，也在操作这件事。他只不过是将事件推波助澜了一下而已。想必陈蒹葭那边已经开始急了吧？那就再让子弹飞一会儿。许良猜的没错，百草堂何止是急，都快急疯了。掌柜，不好了！一个人慌慌张张地来到陈蒹葭面前，把看到的热搜告诉他。陈蒹葭脸色逐渐变得苍白，他没想到和平医院会这么狠，这是要把百草堂往死路上逼的节奏啊！实际上，和平医院也挺猛逼的，这么厉害的水军是他们花10几万就能做到的。当然，对于这一切，他们乐见其成，笑呵呵的准备看百草堂关门。殊不知，在幕后黑手眼里，他们不过是一颗棋子而已。当许良来柳若兰家的时候，柳若兰已经做好了一桌丰盛的饭菜等着了。一起吃完饭，许良拿出几包安胎养神的中药，并解释了它的功效。柳若兰感动的接过，让保姆立刻去熬制。放在以前，许良给她药，她是万万不敢喝的，谁知道喝了之后会起什么反应。不过，经过这几天来许良对她的关心，她已经慢慢放下了戒备，好感也在不断提升。昨晚之后，许良已经烙印在她心里，彻底沦陷。2个小时后，许良和柳若兰从外面散步回来，保姆把煎好的药端过来，柳若兰正要去接，许良却更快一步，笑着看向她：“我来喂你。”温柔的话语让柳若兰心都快要化了。来，柳总裁，该喝药了。等药微凉之后，许良用勺子舀了一勺，这就是许良的一个恶趣味。把勺子递过去，柳若兰就探头过来，有一种投喂的乐趣。柳若兰，她有些懵逼，总感觉哪里不对劲，愣愣的张口把药喝了下去。一碗药喝完，柳若兰感觉一股骨暖流淌过四肢百骸，她眼睛一亮，从没有哪一刻感觉这么神清气爽。一时间看向许良的目光里，别提多感动了。这药的效果非同一般，对她和肚子里的孩子都有好处。许良找到这药，一定花费了很大心思吧？柳若兰心中想到，同时也决定要好好报答他。时间来到晚上9点，热搜的影响逐渐扩散开来。经过网络的轰炸，百草堂算是彻底出名了。平日里显得有些冷清的百草堂，如今外面围满了人。这就是百草堂吗？在魔都待了这么多年，我今天才知道有这么个地方。怎么把门关了？我还想看看里面的那位美女掌柜呢。陈蒹葭，好有诗意的名字。合着你是缠人家身子，你下贱。我就不一样了，我是来看那个叫林浩的逗逼的，真是笑死我了。一通操作猛如虎，结果一点屁用没有。我还是喜欢看他之前桀骜不驯的样子。人群一片喧哗，他们都是慕名而来，有的是准备来看百草堂的笑话，有的是来看绝世美女，还有的只是单纯为了凑热闹。百草堂里面，见势不对后，陈蒹葭就让人把门关了。他们透过监控看着外面的场景，沉默不语，气氛显得有些压抑。林浩也在其中，自从让陈蒹葭失望后，他就一直十分自责。此时他脸色无比阴沉。不久前他刷到一个视频，点进去看到里面的评论，心态直接崩了。里面清一色评论他是一个逗逼，所有人都把他当个笑话看。他也算是火了一把。林浩欲哭无泪，他想出名，却不是以这样的方式啊。在场所有人都知道，这次事件与和平医院脱不了关系，为的就是打压他们，这是彻彻底底的阳谋，他们也没办法我去找他们算账。终于林浩压抑的怒火爆发了，他打算去把那个平医院的人教训一顿。刚转过身，陈蒹葭就叫住了他：“你给我回来！你要去干什么？找和平医院算账？还嫌我们不够乱吗？”他对这个小师弟是彻底失望了，只知道打打杀杀，一点脑子都没有。察觉到他失望的表情，林浩一颤，心里再不甘也只能忍耐下来。掌柜，接下来我们怎么办？有人担忧地问道。
现在这种情况，他们百草堂别说接待病人了，连门都不敢开。陈蒹葭抿着嘴，吐出一个字：等。众人都有些疑惑，几个老中医却是心中一动，明白了陈蒹葭的意思。没错，就是等。和平医院不是把病人接回去了吗？等他们无法治好病人的消息传出来，注意就会转移，到时候百草堂的风波就会小上许多。对于和平医院能不能把人治好，他们都没有丝毫怀疑，那是一种他们在医学史上都没见过的病，连病因都不知道，更不要说治疗了。实际上跟陈蒹葭所想的差不多。和平医院急救室，一群身穿白大褂的医生忙成一团，刘能也在其中。此时他手里正拿着一份病人的检查报告，眼里有些茫然。这是什么病？体内血液在沸腾，他还是第一次见。自从把病人接回来后，一大群医生就对他做了检查。当第一份检查结果出来，他们傻眼了，根本不是什么败血病，而是一种从没见过病症。起初他们还以为病人是中了什么毒，经过反复检查，并没有从病人身体中查出毒素。有医生猜测是败血病变异了，这个猜测引得绝大多数医生的赞同。毕竟这个病人吸了不少白粉，身体早就累积了不少小毛病，在某一刻彻底爆发，发生变异，倒也不足为奇。这是在人体中心诞生出的一种病，具有很高的研究价值，只是他们却不能研究下去了。对于这种病，他们一点办法都没有，甚至连缓解都做不到。而病人的身体机能在消退，要不了多久就会因为身体机能衰竭而死，这也正是刘能担心的。他为了打压中医，让媒体公开报道病人的病情。按照社会对这件事情的关注度，要是病人在他们这里死亡，不仅没有打压到百草堂，和平医院的名声也会受到影响。突然他眼睛一亮，治不好就把人送回去啊，反正人是在百草堂出的事，没有治好是因为百草堂耽误了病情，怪不了他们。到时候病人死在百草堂，不关门都不行。就这么办。似乎觉得这个办法不错，刘能拍板决定了。不过在此之前，他们还是打算尝试一下，万一把人治好了呢？这可是医学史上从来没有出现过的病，他们把人治好了，一定会一举成名。另一边，收到和平医院的消息，许良就不再理会了，知道一切都在按照他安排的轨迹走就行了。柳若兰第二天醒来，他已经把安胎药的药力彻底吸收，现在他感觉浑身轻松，以往熬夜工作的疲惫一扫而空。盯着枕边的许良看了许久，他起来准备早餐。白天许良没有陪着柳若兰，而是去找了他的其他女人。因为柳若兰怀孕的关系，他都暂停了攻略其他女主的步伐，也没时间去陪其他女人。现在收服了柳若兰，他也要继续他未完成的事业了。在此之前，他决定先去安慰一下其他人。许良来到魔都航空公司，身材妖娆，脸蛋绝美，身高足有1.78米的经理接待了他。这是许良的家庭成员之一，李小梦，之前是一个刚毕业的空姐，不知道是她的幸运还是不幸，第一次工作就认识了许良。随后在许良的攻势下沉沦拿下之后，他怎么能让自己的女人当个空姐，直接把她安排进了所在公司的高层。李小梦觉得自己是幸运的，现在她整天工作清闲，对手下的人发号施令就行了，连公司老板都对她客客气气，生怕不小心得罪了她。时隔几天，许良再次出现，他学习的东西终于派上用场，费尽力气讨好。可惜他还是太年轻了。中午吃饭的时候，许良接到了从百草堂与和平医院传来消息，双方都快坚持不下去了。百草堂是抵抗不了舆论的压力，和平医院是病人的病情越来越严重，因为他们迟迟没有公布病人的病情，原本一边倒向百草堂的舆论又转到了他们这边。看完消息，许良就叉掉了，现在还没有到他出手的时候。突然又有一条消息发过来，点击查看，是彭明发来的，另一个主角慕白的死党。许良不仅是让他最后把新电池的技术献上来，还包括监视慕白的一举一动。设备都安装好了吗？不努力把技术研究出来，还有时间在外面闲逛？看来还是要走到这一步啊。许良挑了挑眉，看到消息上说设备安装好后，慕白没有第一时间开始研究，而是准备接手慕家的产业。这怎么行？这不是不务正业吗？当即许良拨通了一个电话，把命令吩咐下去。2天时间过去，关于慕家的信息已经调查的差不多了，随时做好了让其破产的准备，就只等许良一声令下了。随着他的指令下达，一场商业风暴席卷魔都。慕家掌舵人慕风正在向儿子慕白交代一些事情，儿子想通了，回家继承家业，他也打算退位，开始逐步放权。爸，你放心吧，我一定会把慕家带上新的高度。慕白眼神坚定，他没有忘记许良对他的嘲讽，他是要报仇，夺回心爱的女神。见儿子充满斗志，慕风很是欣慰。叮铃铃，叮铃铃，叮铃铃，一阵手机铃声响起，打断了他要说的话。电话接通，
焦急的声音从对面传来：“董事长，不好了，工商、税务、安全等部门突然一起来查我们公司了。”你说什么？沐风脸色狂变，猛地站了起来，声音都有些颤抖。像他们这些公司，或多或少都会有些擦边，根本经不起查。穆氏集团市值100亿，加上他会做人，上下打点，一般情况下也不会来查他。像是现在这种情况，多个部门同时出现，一定是有人针对你。先不要慌，配合工作，我马上过来。挂断电话，沐风连忙就准备去公司。福无双至，祸不单行。电话再次被打通，这次是他的一个合作伙伴，不久前才谈了一笔大项目，我们之间的合作取消，不要再联系了。喂，对方说了一句就挂断了。沐风满脸疑惑，很快电话又响了，接下来电话一个接一个的响起，几乎都是跟他撇清关系的。沐风的心不断往下沉，脸色苍白，毫无血色。要不是多年锻炼的承受能力，他早就倒下了。到底是怎么回事？到底是谁在针对穆家？叮铃铃，这次打来的是他一个关系不错的好友，两人从小就认识，可以说是穿开裆裤就认识的。不出意外，也是打来跟他断绝关系的。李哥，看在多年情面的份上，你能不能告诉我，我穆家得罪谁了，要把我往死里搞？他咬着牙，语气里满是不甘与祈求。对面闻言沉默了一会儿，说道：“许。”他只吐出了一个字，却仿佛重若千钧，压得沐风喘不过气来。对面把电话挂断，沐风没有理会，嘴里喃喃：“完了，穆家完了。”旁边看到父亲的模样，沐白心中涌起一股强烈的不安。终于，他忍不住问道：“爸，怎么了？是集团出什么事了吗？”魔都整个商业圈子大地震，先是一个个公司宣布与穆氏集团撇清关系，解除合作，随后有关部门查出偷税漏税、产品不合格、卫生不安全等一系列问题，其中有的是真的，就算是假的也没人质疑。因为出手的是许家，是许良穆氏集团被以各种名义查封、冻结资金。如日中天的穆氏集团，下一刻就风雨飘摇，即将破产。许多势力胆寒，在疑惑穆家怎么得罪了许家的同时，心中也不由自主地生出一种兔死狐悲之感。外面风云诡谲，许良却没有受到丝毫影响。下午他来到了魔都电台，一边品茶，一边享受最美主持人的服务。这位同样是他的女人之一，林月英。认识他的时候，他只是一个小小的实习记者。当初他来到许氏集团，接到命令去采访许良，跟他一起的还有同行许多记者。这些人在圈子里很有威望，他都以为这次采访没有希望了，却没想到峰回路转。许良手指指向他，明确让他采访。两人的相识也是从此开始。采访完之后，他回到公司就转正了，对许良是感激。一次偶然的情况下，两人再次相遇。当许良邀请共进晚餐的时候，他没有拒绝。在接下来的一次次相处过程中，他逐渐被许良的魅力吸引，渐渐的水到渠成。在得知他的梦想是当个主持人后，许良直接把他安排成了电台第一主持人。他也很争气，突出的身材、超高的颜值以及最主要的动听声音，很快就坐稳了第一主持人的位置。在这个过程中，他收获了一大波粉丝，还获得了最美主持人的称号。许良从魔都电台出来，已经临近黄昏，扫了一眼手下发来的消息，百草堂与和平医院的事情又有了新的发展。和平医院又把病人送回给了百草堂。之前接走病人的刘能在采访中表示，本来他们是能把病人治好的，却因为之前在百草堂耽误了治疗的最佳时间，导致病情恶化。现在他们也无力回天，既转移了注意力，又再次把中医把百草堂贬低了一遍。他这话也算是有理有据。之前百草堂治疗病人的确耽误了很长时间，尤其是那个叫林浩的，搞什么花里胡哨的针法，结果一点作用都没有。这个采访一出，林浩再次被拿出来鞭尸。其实刘能的话有很多漏洞，之前他接走病人的时候多么嚣张啊！不过清醒的人总是少数，在水军的推动下，大多数人都偏向了和平医院。百草堂这是在谋杀，耽误病情等同于谋杀。天啊，太可怕了！我之前还去百草堂看过病，现在想想都不寒而栗。我再也不相信中医了。那个林浩真是该死啊！他这是在间接杀人，我建议应该拖出去枪毙5分钟。百草堂看着和平医院把病人再次送了回来，一个个气得咬牙切齿。人怎么能无耻到这个地步？自己治不好，眼看病人病情严重，又把人送回来。陈蒹葭心情沉重，病人的情况已经很严重了，要是再找不到治疗的办法，恐怕要不了多久就要死了。一旦他死在这里，百草堂会再次被推上风口浪尖，到时候就真完了。很少人知道，在百草堂引起全国甚至全世界的关注之下，市值100亿的穆氏集团已经倒闭了。奇怪的是，穆氏集团才过去1个下午就突然倒闭，
却没有什么消息传出，仿佛只是发生了一件微不足道的小事，没有新闻报道，没有人大肆宣扬，就很平静。没错，消息是被许良压下来的，不管做了什么，他温文尔雅的形象必须要维持住。当然，他也不能做到面面俱到，还是有小道消息在流传。许良对此也没有阻止，适当传出点消息，也能增强他的威慑。穆家，穆家父子被赶了出来，刚才银行的人前来把房子收走。穆家市值100亿，大都是产业估值，实际上他们每年都要从银行借贷开发新的项目。现在穆家破产，银行当然坐不住了。一下午的时间，穆风仿佛瞬间苍老了几十岁，整个人看上去失魂落魄。中午还是100亿富豪，晚上却被赶出家门，流落街头，沦落为乞丐，任谁都无法接受。穆白同样表情麻木。一番询问之后，他也知道了是许家动的手。在此之前，穆家从来没有招惹过许家，为什么会突然对他们出手？一出手就是雷霆手段，让穆家没有丝毫反抗的机会。这是穆风怎么也想不通的。但穆白知道，绝对是因为他。我又没把你怎么样，你还羞辱了我，现在又针对我穆家，你未免也太霸道了。穆白气得咬牙切齿，心中对许良的恨意更深了。看着心如死灰的父亲，他心中绞痛血浓于水。就算2人7年没见，依旧父子情深。他张了张口，准备把原因说出来，犹豫许久，他又收了回去。怕告诉父亲后，知道一切都是因为他这个大孝子会活活被气死。至于让他去给许良道歉，祈求他放过穆家，打死都不可能。归根结底是他还没到真正的绝境，他还有一条崛起之路，那就是他即将完成的新能源电池技术。穆家破产就破产了，一旦技术完成，他会打造出一个能和许家抗衡的穆家。情况并没有那么糟糕，他已经把设备都安排好了，要不了多久就能把技术完善。许良，这个仇我记下了，我会千倍万倍还回来的。在心里发下誓言后，他把穆风搀扶起来。爸，现在的困境只是暂时的，你相信我，一切都会好起来的。穆风听后不为所动。好起来？谈何容易？针对他们的可是许家，不用许家动手，其他人都会打压排挤他们。想要回到以前，根本不可能。穆白没有多说什么，决定等把技术研究出来，再给他一个惊喜。晚上，许良来到了唐欣家，这个暴力女警天天都会给他发消息。许良觉得他是欢草去掉偏旁了，不给他点颜色看看，还以为自己要上天了。叮，穆白对你恨之入骨，反派直加987。脑海里响起的声音让他眉头一挑，不容易啊，之前都很少超过800，现在一下能报这么多了。他拿起手机，是一个视频，关于穆白的。对于主角，许良无论何时都很重视，不仅是穆白，还有林浩，身边都被他安排了人监视。他不允许任何意外发生，视频里记录了穆白被赶出穆家后发生的事情。他准备把穆风带去出租屋，房东却已经把房子收走，不租给他了。穆白咬牙切齿，欺人太甚，想去住酒店，奈何身上1分钱都没有，卡已经被冻结，已经没用，想去死党家住，想了想还是没去，那会给他带来麻烦。无可奈何之下，他来到了公园，打算先在这里将就一晚，心里对许良恨意又加深了。然而在椅子上躺下没多久，一群流浪汉又围了上来。老子出去要个饭，家被偷了，给我打！父子2人遭受了一顿毒打，又被赶出了公园。有趣，许良忍不住笑了，继续往下看。1个小时后，穆白2人终于找到了一个没有流浪汉的破旧公园。由于连番的打击，他们到现在还没有吃饭，肚子饿得咕咕叫。他们没有钱，去饭店准备要点剩饭剩菜，却没人搭理他们。路过一个垃圾桶时，地上躺着一个过期面包，穆白伸手去捡。这时突然冒出来一条狗，把面包叼起。纠缠一番后，他终于取得胜利，抢到面包，真就跟狗抢食了惨，怎一个惨字了得！人才啊！许良感慨了一声。他不是说穆白父子，而是在赞叹监视他们的人，他就吩咐了一句，别让他们好好过。没想到做到了这一步，是个人才，值得培养。放下手机，许良心里没有丝毫怜悯。对待这些主角，他必须重拳出击，否则落得那样下场的，很可能就会是他。感谢各位大大的打赏，小弟感激不尽。360度螺旋跪地磕头。第2天，身为刑警队长的唐鑫请假了，一堆同事发来关心的消息，殊不知他们眼里的警花此时背对的下不了床。去百草堂。许良坐上了自己的专属座驾，说出要去的位置。看着手机上的信息，他脸上浮现淡淡的笑意。做了这么多，也是时候到他出场了。百草堂，陈坚家正在给病人把脉，病房里只有百草堂的几位高层，也就是几个老中医。还要外加一个林浩。他们默默地看着，大气不敢喘，气氛压抑到了极点。把完脉，
陈蒹葭抿着嘴唇，脸色又苍白了几分。病人的气息越来越微弱了。昨晚，他们百草堂的人一夜没睡，看典籍的看典籍，查资料的查资料，只为找到治疗病人的办法。到现在也是一无所获。陈蒹葭是真的绝望了。复兴中医真的没有希望了吗？他不禁绝望地想到。蒹葭，遇到麻烦了也不告诉我一声，这是没把我当朋友啊。正在这时，一道温润随和的声音在他耳边响起。陈蒹葭闻言一怔，回头看去，就见许良不知何时来到了这里。许公子，他眼前一亮，随即又暗淡了下去。一天时间过去，又被和平医院炒了一波热度，可以说他们百草堂已经在全国、全世界出名了。就算是找许良帮忙也没办法，热度太高，根本压不下去。现在唯一的办法就是把病人治好，让一切的谣言不攻自破。谢谢许公子的好意。许良现在还愿意来百草堂找他，可见他的情谊。陈蒹葭表示感谢。他心中突然涌现出一个想法，百草堂关了也好，他也不用为了振兴中医奋斗了，或许可以找一份属于自己的爱情。想着想着，他心里突然好受了不少，偷偷看了看许良，面容俊朗，身材完美，又有一身出尘的气质，简直是伴侣的最佳人选。蒹葭，你相信我吗？许良微笑看着他。陈蒹葭一愣，被那笑容暖到了，毫不犹豫地点了点头。那好，我帮你把人治好。什么？陈蒹葭完全没反应过来。旁边的几个老中医也是震惊无比，难道这位鼎鼎有名的许大少竟然还会医术？林浩也听到了许良的话，嗤之以鼻，满脸不信。自己的没办法，许良能治好，而且许良年纪跟他差不多，已经有了化境宗师的实力，难道医术还很厉害？开什么玩笑？林浩也不上去阻止，就等着一会儿看笑话。许良来到病人身旁，拿起一套银针扎在病人身上，这是太乙神针。看到许良施展的针法，林浩瞳孔急剧收缩，眼里满是惊骇，但还是不相信他能把人治好。虽然不知道许良在哪里学的太乙神针，但他已经试过了，对这种并没有作用。随着许良伸手从银针上方一抚，所有银针开始震颤，比林浩一根根去弹要简单省事太多。这下几个老中医也看出来了，许良是在施展太乙神针。不过因为之前林浩的事情，他们心里很平静，没有像之前那样失态。当时他们有多激动，后来就有多失望，最震惊的当属陈蒹葭了。他没想到，这位风度翩翩的富家公子竟然会医术，而且造诣还不低，连太乙神针都会。2分钟、3分钟、4分钟，同样5分钟过去，银针震颤停止。看到病人还没有动静，所有人都有些失望，他们以为又没有用。就在许良把银针收好之后，奇迹的事情发生了。只见原本宛如植物人的病人手指轻轻动了一下，随后病人眉头舒展，缓缓睁开了眼睛。这一刻全场失声，片刻的安静过后，现场一片哗然。竟然真的治好了！几个老中医上前把脉，惊喜地发现病人身上的症状消失了，衰竭的身体机能在好转。我的天，真的好了，他的身体在恢复，那是真正的太乙神针。天哪，我到底错过了什么？检查完病人身体没问题后，几个老中医彻底绷不住了，他们捶胸顿足，无比懊悔刚才没有认真看许良施针。想到这里，不禁恶狠狠地瞪着林浩，都怪他，之前他施展假的太乙神针，让他们白高兴一场，现在还害得他们错过了真正的太乙神针。林浩的反应更加强烈，他推开几个老中医给病人诊脉，血液沸腾的问题已经没有了，身体机能也在恢复，这正是太乙神针的效果。为什么他的太乙神针有效果，自己的却一点作用都没有？难道我学的太乙神针是假的？林浩自己都不禁开始怀疑起来。丁，林浩怀疑人生，反派直加999。看着懵逼了的林浩，许良颇觉有趣。林浩的太乙神针当然是真的，至于为什么他的太乙神针起了作用，那当然是他用了解药呗。当拿起银针的时候，他就从随身空间中取出解药，覆盖在银针上。他有许多强大的针法，但还是选择了太乙神针，为的就是看看林浩的样子。没有让他失望，林浩已经开始怀疑自己针法的真假。他来到陈蒹葭面前，戏耍主角只能算个乐趣，他的目的可是女主，下次有麻烦可不许不告诉我。许良脸上的笑容依旧是那般如沐春风。陈蒹葭满脸激动，没想到许良真的把人救回来了，那岂不是说百草堂的麻烦解决了？擦了擦眼睛，他真是激动哭了。只有他自己知道这2天面对的压力有多大。见许良在看自己，他点了点头，低低应了一声。之前他的身体一直都处于紧绷状态，现在人就回来了，整个人都放松下来。一夜没睡的后遗症也出现了，只觉眼前一黑，一个趔趄就要栽倒。突然一个温暖的怀抱接住了他，你太累了，休息一会儿吧。
一股无与伦比的安全感涌来，他就这样靠在许良怀里，没有挣脱。林浩从茫然中回过神，顿时怒火冲天：“放开大师姐！放开大师姐！”听到声音，陈蒹葭惊醒，感受到众人的目光，他满脸羞红，连忙从许良的怀里出来。林浩气得牙痒痒，许良还真是防不胜防，一个不注意就把大师姐搂在怀里了，以后一定要更加防备才行。见几位长辈投来欣慰的目光，陈蒹葭恨不得找个地洞钻进去，正要转移注意力，就看到了一旁的林浩。你吼什么吼？都怪他，说出来干什么？让自己这么尴尬。至于有没有怀念许良的温暖怀抱，就只有他自己知道了。林浩，怪我了？我要是不吼，你不知道还要被许良占多少便宜。训斥了一番林浩，陈蒹葭感觉好了一些，随即目光灼灼地看向许良。许公子，你刚才是用的是太乙神针？许良眉头一挑，想学吗？我教你啊。陈蒹葭一怔，回想了一下许良施展的太乙神针，跟他从师傅那里看到的略有些差别，手法更为简单。要是许良肯教他，说不定他还真能学会。但那可是太乙神针啊，能活死人肉白骨。想到许良愿意把这么重要的针法教给他，心中涌起一股股暖意。一旁的几个老中医羡慕不已，一个个在心里呐喊：我也想学，教我啊！他们都恨不能化身美女了。呜呜呜！正在这时，他们被一阵痛哭流涕的声音吸引，原来是刚被治好的廖平，此时正在崩溃大哭。接着他来到许良面前，扑通一声就跪了下去，感谢许良的救命之恩。在这1天多的时间里，没人知道他承受了怎样的痛苦，身体宛如置身火炉，仿佛下一刻就会被活活烧死。身体上痛苦还是其次，心灵上的痛苦才是让他最绝望的。他虽然昏迷了，却能感知到外面发生的事情，就跟植物人差不多。当初他昏过去后，百草堂的人救不了他，他在心里骂了千百遍。当和平医院的人到来，他心里升起希望。被接过去后，得知他们也治不好，他绝望了。而在听到他得的是一种心病，那些人要把他当小白鼠研究的时候，他无比愤怒。我帮你们做事，陷害百草堂，不把我治好就算了，还要把我当小白鼠。只是就算他再愤怒也没有办法，他根本动不了，似乎等待他的只有一个结果，那就是死亡。这种什么都做不了，只能等死的感觉才是最煎熬的。随后他又听到和平医院的人把他送回到了百草堂，要让他的死发挥最后一点价值。他更是怒火冲天。渐渐的，他感觉意识堕入黑暗。就在他以为自己要死了的时候，突然看到了光，他被救了回来。对于许良的救命之恩，他感谢不尽。殊不知他所遭遇的一切痛苦都是面前的恩人一手造成的。你跟和平医院什么关系？许良表情平静地问道。廖平反应过来，连忙竹筒倒豆子般的把所有事情都说了出来，没有一丝一毫的隐瞒。和平医院那样对他，恨不得那些人全部死光光。几个老中医闻言气得吹胡子瞪眼，虽然他们早就有所猜测，但亲耳听到还是不免一阵气愤。陈蒹葭紧咬嘴唇，脸色铁青，显然是气得不行。突然有人握住他的手，侧头一看，就见许良温柔地看着他。放心，交给我。陈蒹葭心中一颤，感觉心里的柔软被触动。一旁的林浩也是咬牙切齿，都怪那个和平医院，要不是他们安排人搞事，自己又怎么会在大师姐面前出丑，更是在网上沦为了笑话。他发誓一定要让和平医院好看。刚对和平医院判了死刑，他就突然发现了盲点。只见许良握着陈蒹葭的一只手，两人四目相对，含情脉脉。林浩的脸色越发阴郁，双拳紧握，手臂上青筋暴起。这时守在外面的百草堂其他人听到里面的动静，疑惑想进来一看，发现原本躺在病床上被判了死刑的病人竟然站了起来。他们惊呆了，掌柜他们真的成功把人治好了。很快病房里就围满了人，有人忍不住询问道：掌柜，这是怎么回事？病人就回来了。陈蒹葭刚想解释，许良却先一步开口，准确的说是陈掌柜把人治好了。刷刷刷，所有的目光都朝他看了过来，包括陈蒹葭在内，都是一脸错愕。许良微微一笑，继续说道：其实这些天来，陈掌柜一直在为没治好病人而自责，一直在钻研病情。话音落下，全场哗然。什么？掌柜竟然为了研究病情，几天几夜没合眼了？不愧是掌柜，这种不放弃每一个病人的精神让人敬佩。从现在开始，我与百草堂共存亡。可恶，和平医院真是该死啊！我与他们不共戴天。一个个都被陈蒹葭感动了，看向他的目光中充满了崇拜。这波可以说为陈蒹葭收买了人心，以后他们会更加用心为百草堂做事。陈蒹葭，我是谁？我在哪？
我要干什么？他满脸懵逼，刚想说话，许良给他使了一个眼色，又乖乖闭上了嘴巴。几个老中医同样一脸茫然，要不是刚才亲眼所见，他们还真信了许良说的。目光来回在许良和陈蒹葭身上打量，若有所思。许良这是要把出名的机会给陈蒹葭啊，还真是英雄难过美人关呐。而林浩此时已经是气得开始发抖了。好一个许良，真是好算计啊，把成名的机会让给大师姐，让她来做这个治好病人的神医。这样一来，他是百草堂的掌柜，百草堂不仅不会被打压，还会浴火重生。大师姐一生的愿望就是复兴中医，许良3言2语就做到了，他还不得被感动到死去活来。定，林浩对你产生愤怒情绪，反派直加999。许良面色很平静，出名这种事对他来说太简单了，一点兴趣都没有。出名只会打扰他的生活，完全是吃力不讨好。把陈蒹葭推出来，也是他攻略计划中的一部分，的确很有效果。看此时陈蒹葭的眼神就知道了，那浓浓的情谊都快要化开了。接下来，许良继续按照计划进行。他先让廖平出去，在外面蹲守的媒体记者一下就围了上来。百草堂一直处于关门状态，现在终于有人出来了，他们怎么能放过？走近一看，这记者愣住，觉得有些熟悉，怎么像是那个病人？中医和西医的事情闹这么大，只因为一个病人引起。这2天早就有人把病人的信息全部查出来了。我是廖平。当他说出自己的名字后，现场骚动起来，他们终于确定，这还真是那位病人。奇怪，不是说他要死了吗？怎么突然就能活蹦乱跳了？随后，廖平对着镜头说明了事情原委，从他去和平医院检查开始，以治好他为条件，让他来陷害百草堂。他还拿出了去百草堂检查过的证据，接着又说出了他昏迷这段时间发生的事情。其实昏迷后他还有意识，和平医院见治不好他后决定拿他当小白鼠。说到这里，他语气里全是对和平医院的痛恨。一群记者连忙做笔记，他们敏锐的嗅觉已经嗅出这绝对是大新闻。今天反转，和平医院陷害百草堂，百草堂治不好，和平医院把人接走，结果同样治不好，把人送回去，最后百草堂的人治好了。请问是谁把你治好的呢？有人激动地问道。人是百草堂治好的，也就意味着中医在这场的无形的交锋中赢了。事实胜于雄辩，之前和平医院刘能的贬低显得是那么可笑。是百草堂的陈掌柜，廖平回答道。所有人都很震惊，对于那位美女医生，他们都不陌生。没想到竟然是他把人治好的。可是奇怪，他们之前看过视频，陈掌柜好像从来没有出过手啊。这时廖平继续说道，陈掌柜为了治好我，钻研病情3天3夜。他按照许良的要求，把一切功劳都推到了陈蒹葭身上，还编写了一个剧本。哗！一旦激起千层浪，一群人疯了般询问细节，快速把笔记发给公司编辑，希望赶在其他公司前把新闻发布出去。没过多久，相关新闻就在网上流传开来。今天反转，百草堂把病人治好了。在这场中医和西医的对决中，中医取得胜利。百草堂事件的内幕，一切都是和平医院在搞鬼。震惊！和平医院出尔反尔，竟要把病人当作小白鼠。陈掌柜不放弃每一个病人，研究病情3天3夜。她是一位医术与美貌并存的当世女神医。百草堂的风波闹得很凶，很多人都在关注这件事情。因此，当新闻一出，没多久就上了热搜。卧槽！卧槽！卧槽！我都以为百草堂死定了，没想到还有这样的反转，简直逆天！和平医院真是太无耻了，派人去陷害，一点都不讲武德。大快人心，还想搞垮百草堂，结果偷鸡不成蚀把米了吧？陈掌柜 YYDS 3天3夜研究病情，泪目了兄弟集美们。和平医院把人送回去，可见那人已经没救了，但陈掌柜还是把人治好了。女神医，名副其实。在得知真相后，网络顿时就炸了。和平医院，刘医生，大事不好了！一个慌慌张张的声音传了过来。刘能刚接受完外国医学教授的教导，从办公室里出来，听到声音，他忍不住眉头一皱，呵斥道：“大呼小叫的干什么？”那人来到面前，把手机递了过来。什么？看完新闻，刘能瞪大眼睛，满脸不可思议。百草堂真的把那个病人治好了？怎么可能？他们可是尝试过很多治疗方法都没用啊，断定他必死无疑。现在竟然被人治好了，打脸，实在是太打脸了。看到廖平说的那些话，指明是他们医院安排的，他面色铁青。现在网络舆论清一色的碾压向他们和平医院，他坐不住了。这时候必须站出来撇清关系，否则和平医院就完了。很快他就找来新闻媒体采访中，他表示廖平所说全是污蔑，果断否定了陷害百草堂的做法，还说病人之所以能好起来，他们医院有很大功劳。看到他这牵强的解释，
很多人都不买账，但却拿他没有办法。这时，一些关于和平医院的黑幕被扒了出来，在网上流传。手术做到一半让病人加医药费，对病人用假药，一点小毛病就说是癌症必须手术。看到这些，所有人都震惊了，这简直是一家黑心医院啊！一时间，和平医院被全网声讨。不久就有相关部门上门，经过调查确有其事，许多医生锒铛入狱。百草堂看到和平医院这样的结局，陈蒹葭长长吐出一口气。谢谢你。他看向许良，眼里满是感激之色。刚才就是他下达命令，让人调查和平医院，把黑幕公布出去，让他们受到制裁。陈蒹葭永远不会知道的是，从头到尾都是许良安排的，和平医院只不过是他手中的一颗棋子。谢我，可不是说说而已。许良对他挑了挑眉。陈蒹葭一呆，就在他疑惑准备询问的时候，许良指了指自己的脸颊，意思不言而喻。陈蒹葭脸刷一下就红了，他心跳加速，紧张的手心冒汗，左右看了看，见没人，但还是有些不敢。最后他鼓起勇气，踮起脚尖。就在他靠近的时候，许良却微微偏转了一下脑袋。叮！林浩心态爆炸，反派直加1000。林浩目眦欲裂，见两人把他当空气，更是气到爆炸。大师姐！他大喊出声，这才把陈蒹葭拉回过神。许良见林浩恶狠狠盯着他，轻轻一笑。林浩！他面色僵硬，气都冷。为了掩饰尴尬，陈蒹葭直接把他当成空气，和许良一起走出房间。房间外，百草堂的人在欢呼。看到和平医院落得这样的下场，一个个都觉得十分解气。看到陈蒹葭走来，现场安静下来，看向他的目光满是崇拜。掌柜隐藏的实在是太深了，外界都在传陈蒹葭是当世神医，最美女神医。他们在百草堂工作，与有荣焉。陈蒹葭吩咐了几句，风波已经结束，百草堂可以开门营业了，引得众人一阵欢呼。一波未平，一波又起。当天下午，陈蒹葭刚休息好醒来，就收到了一份邀请。原来是魔都几家大医院联合起来，准备举办一场中西医交流会，邀请了以他百草堂为首的一众中医医馆。起因当然是因为和平医院在这场交锋中失败，不仅没有打压到百草堂，反而把自己搭了进去。经过这次风波，中医的热度被推上顶峰，许多人生病都推崇中医治疗，他们西医则是被骂成了狗。于是这些医院决定联合起来，既是为西医证明，也是为和平医院找回场子。陈蒹葭的脸色有些不好看，要是那个病人真是他治好的，他要是会太乙神针，根本不怕这些人找事。但他不会一直到晚上和许良一起吃饭的时候，他的脸色也没有多少好转。对于他遇到的麻烦，许良早就知道了，但他还是故作疑惑的询问：看你有心事，怎么了？陈蒹葭笑了一下，把邀请他参加中西医交流会的事情说了出来。我还以为发生什么呢，到时候你直接去参加不就行了？陈蒹葭苦笑一声，其实他原本还是挺自信的，以前遇到的一些疑难杂症都在他的治疗下康复，但是这次让他意识到自己的不足，自己还有很多要学习的地方。他们这次明显是冲我来的，心里有些没底，要是我有你那医术就好了。他有些崇拜地看着许良，到现在他还很难相信，许良一个大家族公子，竟然在医术上有如此高的成就。不是跟你说我会教你吗？3天足够了。见到许良脸上的自信之色，陈蒹葭有些恍惚。吃完饭，看他心不在焉，许良也没撩拨他的兴致，说了一声明天见后，就走了。许良去找他的其他女人们了，不能因为攻略女主而忽略了其他女人，他要一一安慰过去。怀孕几率降低，那就多来几次好了，争取多子多福。看着远去的车影，陈蒹葭耳边回荡许良临走时说的话，有些忐忑，也有些期待。暗中偷窥的林浩松了一口气，大师姐和许良分开就好，他不知道明天才是他梦的开始。如果说他的噩梦还没有开始，那么慕白就是正处于噩梦当中。昨晚在桥洞住了一晚，吃的食物垃圾桶里捡来的，活的连狗都不如。早上他们急了，准备去吃顿霸王餐，就算到时候洗盘子也行啊。只是看到他们的样子，饭店根本不招待他们。中午的饭还是慕白去学校食堂打回来的剩饭剩菜，这让慕白心中除了对许良的怨恨之外，最想的就是早点把新电池技术研发出来了。下午他就去了学校自己的研究所，找来死党一起拼了命的研究。看完慕白今天的消息，许良放下手机，眼里流露笑意。这才对嘛，研发才是你该干的事。第二天早上一起来，许多人就发现热搜上又出现了几条中医和西医的新闻。几家大医院联合发起，将在魔都举办一场中西医交流会。说是交流会，其实就是比个高低。在如此短的时间内登上热搜，背后肯定有人操作。百草堂的风波才结束，又一轮风暴来袭。百草堂那些人还是不死心啊，
这是要联合起来打压我们百草堂了。还中西医交流会，看不惯我们中医崛起就直说，真是虚伪。不用慌，我们有陈掌柜，他们不过是自取其辱罢了。众人表现得很乐观，治好了那位绝症病人，再加上网络上的吹嘘，让他们对陈蒹葭有种盲目的自信。此时他们正开心地忙碌着。经过昨天的反转后，百草堂彻底出名了。不同于之前的被人骂出名，现在都快捧上天了，更多的人慕名而来，有来凑热闹的，也有病人前来求医。百草堂里一片忙碌。我是来看女神医的，不是说在百草堂吗？我怎么没有看到？咦，快看，那不是林月天吗？我的偶像。有人看到了跟着一起忙碌的林浩，仿佛看到偶像般走了过去。偶像，等等。林浩被陈蒹葭安排了帮忙分配药材的工作，他有些欲哭无泪，以自己医术竟然被安排来干这些杂活。突然看到有人大喊一声朝自己走来，他有些茫然。你在叫我？那是当然，斗哥，我的偶像，你能不能教我几手？林浩满脸懵逼，斗哥是什么意思？斗哥是我们这些粉丝对你的爱称，你是怎么让那些银针一直颤抖不停的？教教我呗。马德，我女朋友看到你的操作后，非要我来跟你拜师。林浩，百草堂还有一个后门，不同于前门的人满为患，后门很少有人知道。有些冷清陈蒹葭站在门口，似乎是在等什么人。百草堂的人对他深信不疑，让他心中苦笑。我连自己都不相信，现在唯一的希望就只有许良了。想到昨天他自信的话语，让陈蒹葭不禁有些期待起来。至于林浩，完全被他给无视了。得知自己成了网红斗哥，林浩人妈了，老子那是施展太乙神针 ，TMD 不是杂技，更不是泰迪。打发那个粉丝之后，他气不过，来到比较安静的后门散心。看到陈蒹葭站在门口，有些疑惑地问道：“师姐，你站在这里干什么？等人？”陈蒹葭看都没看他一眼，惜字如金。等谁？难道是？心中的想法刚刚升起，就见一辆劳斯莱斯缓缓驶来，停在了门口。陈蒹葭笑着迎了上去，果然就看到许良那个让他讨厌的家伙出现了。陈蒹葭带许良来到了2楼他的办公室。你来干什么？看到林浩也跟来了，陈蒹葭眉头皱起，冷声道：“我。”林浩语塞，警惕地看了许良一眼。难道说我跟来保护你，怕你被许良给骗了？好了，今天来了那么多人，你去下面帮忙吧。陈蒹葭说着就要把门关上。林浩连忙道：“既然忙不过来，你怎么不去？我有更重要的事情要做。”陈蒹葭神色有些不悦：“孤男寡女的，你们要做什么？”林浩追问。这时候许良轻笑一声，突然插嘴：“蒹葭，你确定他是你师弟？管得似乎有点多啊。”陈蒹葭也有这个想法，自己的事什么时候需要他来过问了？许公子教我医术，有问题吗？说完，啪一声把门关上了。孤零零地站在办公室外，林浩咬牙切齿。许良这明显是在离间他和师姐的关系，太卑鄙了！丁，林浩对你产生愤怒情绪，反派值加666。许良目光一闪，这个主角也是时候滚了。陈蒹葭已经快要被他拿下，他可不想有个主角在自己女人身边晃悠。让陈蒹葭把他赶出去，不知道他会是什么表情。他似乎又想到了一个有趣的点子，陈蒹葭的办公室里面一个1:1还原的假人模型，供他平日里施针练习。许良也开启了他的第一次教学生涯，当然床上的教学除外。教陈蒹葭医术不只是为了攻略他，也是起了培养的心思。他的女人那么多，身边当然也有家人，生个病啥的难道还要他亲自出手？就像柳若兰怀孕，安胎药也不用他来调配了。有个会医术的女人会少很多麻烦，而且培养出一个女神医也是一件有成就感的事。寻常的医学知识陈蒹葭大多都知道，许良只教他针法就行了。他的医术是神级，这些针法怎么简单的运用他都一清二楚。先是给他讲解了理论知识，让他在假人身上实践。陈蒹葭拿起针，不知道从哪个穴位开始，许良开始教学稳住。许良握住他的手，转眼1上午的时间过去，孤男寡女的在房间里待了1上午，这可把外面的林浩给急坏了。就在他忍不住想冲进去的时候，房门突然被打开了，许良和陈蒹葭一起走了出来，两人脸色如常。许良是根本没有在意，陈蒹葭是已经习惯了，隐约可见他脸上带着欣喜之色。通过许良1上午手把手的教学，他已经掌握了施针的技巧。对许良说能让他3天掌握针法，他再没有怀疑。林浩视线来回在两人身上打量，陈蒹葭并没有失身。奇怪，孤男寡女在一个房间，难道他们是真的在教学不成？下午依旧是那个办公室，许良和陈蒹葭进了里面后就没有出来过。林浩已经联想到好几个版本了，办公室里的女神医，我教女神医扎针。
女医生为了学习，竟然做出这种事。越想，林浩越不安，受不了这种煎熬，他已经几次敲响房门了，每次都迎来陈蒹葭的呵斥。林浩更加茫然了，陈蒹葭会开门，说明他们什么都没做，但他不相信许良真的会那么老实。不得不说，最了解你的就是你的敌人，这话还真不假。第二天依旧如此，林浩快抓狂了。许良和大师姐到底在里面搞什么鬼？第三天，林浩想到了一个办法。原来距离不远处有一片树林，正对陈蒹葭办公室的窗门。拿着一个不知从哪搞来的望远镜，林浩爬上树开始观察。只见办公室里，陈蒹葭在向许良说着什么，而后许良开始手把手教学。看到这里，林浩手一颤，望远镜差点掉下去。不知道的还以为在干什么呢。即便如此，这也不是普通朋友间能做出来的啊。说两人是情侣他都信。等等，也就是说他们这样已经是第3天了。林浩人傻了。叮，林浩质壁分离，反派直加1000。正在教陈蒹葭鬼谷13针的许良顿了一下，很快他就感觉一道充满杀意的视线凝眉看去，经过洗髓伐脉，他的目力远超常人，一眼就看到了像是猴子一样挂在树上拿着个望远镜的林浩。这他妈是在表演杂技吗？为了守护女主，还真是无所不用其极啊。不过看到又能怎么样呢？经过2天的手把手教学，陈蒹葭已经学会了太乙神针，现在正要学习一种新的针法。鬼谷13针比太乙神针还要厉害，每一针都惊天地泣鬼神，号称能从阎王手里抢人。他万万没想到许良竟然也会，还有什么是他不会的？这个男人太有魅力了，无时无刻不在吸引着他。许良认真的教，陈蒹葭认真的学，唯独林浩在心碎。1天时间过去，林浩贡献了不少反派值。许良发现他头顶的气运已经减少了1/3，坚持住啊，小老弟！没了利用价值，可是会没命的。不同于林浩的伤心欲绝，陈蒹葭激动的无以复加，因为他已经把鬼谷13针学会了。3天时间，经过许良的手把手教学，他已经掌握了如何熟练用针，针法更是学会了2种。对于明天举办的交流会，他已经丝毫不担心了。这一切都是许良的功劳，许良对他的帮助比他那个师傅大太多了，他无以为报，真不知道该怎么谢你。那就以身相许好了。许良脸上的笑容有些暧昧，陈蒹葭脸色微红，却没有拒绝。经过2天的接触，他早已认定了许良，这都是许良之前打下的基础。陈蒹葭不是随便的人，要是换做其他人，就算能教会他这些医术，也不会同意贴身教导。犹豫了一下，他鼓起勇气道：“你帮了我这么多，我也来帮帮你吧。”他医术很厉害，被称为女神医，可不只会医术。刚才许良教他医术，肯定累到了。陈蒹葭决定投桃报李，给许良按摩回报一下。林浩失魂落魄地趴在树上，许良贴身教导陈蒹葭1天，他也在树上挂了1天。看到许良占大师姐便宜，他那叫一个痛心疾首。不过好在大师姐坚守底线，没有让许良得逞。突然他看到陈蒹葭脸红了，还没等他看清发生了什么，许良来到窗前，把窗帘拉上，一股不祥的预感笼罩心头。寡男寡女共处一室，还拉上窗帘，结合陈蒹葭的脸红。难道他们要？林浩再也坐不住了，望远镜一丢，一个翻身从树上下来，朝百草堂飞奔而去。可就在中途，2个中年人拦住了他。感受到从他们身上散发出来的气势，林浩脸色凝重，竟然是2个暗境巅峰高手。让开！林浩眼神冰冷，2人一言不发，浑身紧绷，一副准备战斗的架势。一想到许良马上要和大师姐干柴烈火，林浩心急如焚。他猛地一踏地面，身体宛如离弦之箭般飞射而出。他打算凭借速度摆脱2人的纠缠，可惜2人早有准备，锁定了他的去路，拦在前面。林浩脸色一沉，知道这一战是免不了了。见2人朝他攻来，一拳直取他面门，一脚踢向他的侧腰，配合默契，一拳一脚势大力沉，要是被打中，不死也半残。应对眼前局面最好的办法就是躲避，但林浩却凛然不惧，迎难而上。3人就在这有些偏僻的街道大战起来。当林浩击败2人脱身，已经是1个半小时之后。对付2人也不容易，他此时已经是精疲力尽，累得气喘吁吁，来不及休息，他快速朝百草堂奔去。等他来到百草堂，准备去办公室的时候，许良和陈蒹葭正好下楼。他目光一下就落在陈蒹葭身上，步履平稳，应该是没发生什么。长长吐出一口气，看来是他想多了，大师姐并没有让许良得逞。等等，林浩猛地发现了滑点。陈蒹葭脸色羞红，细看之下，嘴唇有点肿。轰！宛如五雷轰顶，他整个人直接傻了。大师姐怎么能做这种事？叮！
林浩心态崩溃，反派直加1000。许良啧了一声，不愧是主角啊，2个同境界的高手都拦不住他。心中一动，他伸手一揽，将陈蒹葭揽入怀中。突如其来的变故吓了他一跳，感受到熟悉的怀抱，他才放心下来。到现在，许良可以说已经是把这个女主拿下了，只等收入家族抱金币了。之所以还没亮剑，只是因为场合不合适。许良知道他的性格，陈蒹葭的目标是带领中医崛起，经过3天前他的一通操作，差不多达到了。现在交给他医术，这个目标基本已经算是达成了，只等明天在交流会上大展身手，中医崛起是必然的。从小到大的心愿即将达成，让他的心放开了一些，才有了刚才的一幕。除了复兴中医这个目标之外，陈蒹葭还会憧憬一点小浪漫。等明天结束，百草堂名扬四海，他的目标彻底实现，再准备点小惊喜，到时候水到渠成。对于自己的女人，许良还是比较有耐心的，前提是听话。直接无视了林浩，陈蒹葭把许良送到了外面。你明天会来现场吗？见许良上车，他有些期待地问道。许良故作沉吟，就在陈蒹葭有些紧张的时候，他微微一笑，看在你今天表现不错的份上，我就勉强来看看吧。刷，陈蒹葭刷一下满脸红霞。刚才发生的一幕，他现在想来还是一阵脸红心跳，他都不知道自己怎么会做出那样的举动。本来是打算按摩的，不知不觉就跪在了许良面前。3日之期已到，中西医交流会如期举行。随着3天来的发酵，这场交流会在网上掀起了轩然大波，引发全民关注。这是一场中医和西医的对决，无论谁赢，另一方都会遭受严重打击。举办地点在魔都中心广场，早早的就有人等在外面，议论之声不绝。我还是比较相信西医，中医的把脉实在有些不靠谱。我反正始终力挺中医，它是我们9州几千年的传承，不比西医几百年历史强。我不管那些，我是冲着女神医来的。我以为厉害的中医都是些7老80的老头，直到看到女神医，我才发现错了，错得离谱。女神医才是真正值得追捧的偶像，弘扬9州文化，不比那些扭屁股的强。广场外的人也越来越多，要不是有警方拉起警戒线，他们已经冲进去了。时间来到9点，一位位医生开始入场。快看，那是10字医院的院长，平时在医院都没看到过他的人影，没想到他竟然亲自来了。看来他们对这次的交流会很重视啊。那是圣母医院的副院长，要不是院长出国学习，说不定也会来。还有玛丽医院、麻省医院，一个个都是国外的大医院，他们联合在一起，中医拿什么赢？你们看到了没有？这些医院的负责人竟然像个学生一样，乖巧地跟在那2个外国老人身后。卧槽！我刚才查了一下，那2个老人，一个叫史密斯，一个叫安德烈，都是医学界的大拿，拿过不知多少医学奖项。首先入场的是这场中西医交流会的发起者。当看到这些医院的负责人跟在2个老人身后，感觉有些奇怪。等一查发现是医学界的大佬，所有人都惊呆了。接下来轮到中医方出场，众人发现出场的这些人，他们一个都不认识。相比起西医出场时的轰动，阵仗小了太多。其中有中年，有老者，年纪最轻的都有40多岁。他们是魔都几家中医馆的代表，虽然知道他们只是来凑个数的，但也愿意为中医出一份力。直到陈蒹葭出场，为了方便治病，他今天穿着比较朴素，一袭衬衫外加牛仔裤，饶是如此也引起了很大轰动。这就是女神医吗？也太漂亮了吧！终于见到真人了，你们发现没有？真人比视频里的还要漂亮，爱了爱了！要是这次交流会中医赢了，崛起之势西医根本压不住，期待女神医大展身手。无视了周围人的目光和议论，陈蒹葭目光扫视，没有看到那道熟悉的身影，他有些失落。今天就是他梦想达成的时刻，他希望许良能够看到。定了定神，他收回目光，带领百草堂的人走进会场。双方进场后，接下来就轮到观众了，他们将见证这场盛会，这些可都不是普通人，有企业高管，有公司老总，有官府大佬，全都是上流人士。等他们一行人进去后，人群再次议论起来。他们没法进去，都拿出手机看起了现场直播。人群中一道身影显现出来，林浩感觉很是憋屈。在知道大师姐和许良发生了什么后，他整个人都没好过，颓废了一个晚上，自责不已。他没有怪大师姐，大师姐人那么漂亮，又有什么错呢？都是许良的错，大师姐一定是被他骗了，也怪他明知道许良不怀好意，却没能力阻止。知道今天的交流会，他找到陈蒹葭，说明要代表百草堂参加，他要在这次的交流会上大展风采，证明给大师姐看。然而陈蒹葭却没给他机会，当场拒绝了。陈蒹葭已经对他失去了信任，为了不让他去添乱，
挑选百草堂代表时，也都直接把他忽略了。林浩傻眼了，他可是神医啊，这种装逼的场合竟然没有他，连进会场的资格都没有。看了看四周围墙，他陷入了沉思。会场大厅，经过主持人废话般的开场白后，开始介绍起双方代表。首先介绍的是由史密斯和安德烈为代表的西医团队，重点介绍了2位教授发表过什么论文，在医学界取得的一些成就。中医方面当然是以陈蒹葭为首，随后又讲述了此次交流会的规则，会派出2位病症相同的病人，由双方进行医治，看谁最终医治程度好，就算胜利。为了公平公正，会进行全程直播。没过多久，2个老妇人被轮椅推了上来，他们都患有肺癌，还是晚期，时日无多。听说免费接受治疗，他们毫不犹豫就同意了，反正他们也是等死。接受治疗，万一成功了呢？其实西医方面是利用了主场优势的，上次的病人是血液循环和神经方面的，被陈蒹葭治好了，还多方了解过他能治疗疑难杂症、风湿关节那癌症呢，总不能也能治疗吧？也没传出过中医治疗癌症的消息。而他们这2位教授可都是在癌症领域走了很长路程的存在，就算不能根治，让病人回到中期的状态还是没问题的。他们对这场中医和西医的交锋很有信心。随后双方团队入场，各自带人走进一个特意准备的房间，里面各种医学仪器都有，相当于一个小型急救室。进门前，陈蒹葭朝观众席看了一眼，那道熟悉的身影映入眼帘。许良对他微微一笑，表示鼓励。陈蒹葭也笑了一下，原本有些忐忑的心平静下来，深吸一口气，他带人走进急诊室。外界从直播画面可以看到，西医方面进了急救室后，开始对病人进行各项检查，而中医这边有人正在给病人把脉。笑死我了，已经明确了是癌症，号脉有什么用？完了完了，这可是癌症，中医没希望赢的，就看女神医有没有办法了。咦，大家快看，女神医出手了！病房里，几个中医对病人把脉后都觉得十分棘手。对于癌症，他们除了用中药调理身体外，也没有其他办法。不由得，他们想到了引起这场交流会的主角百草堂的陈蒹葭。他年纪不大，但包括一些老中医在内都没有小瞧他。他是真的在为中医的崛起而努力，我来看看吧。陈蒹葭从人群中走出，来到病人面前。放在3天前，对于癌症，他也是有心无力。1天前，在他掌握了太乙神针后，癌症已经难不倒他了。现在，学会了更厉害的鬼谷13针，无论什么病他都不慌。给病人把完脉，陈蒹葭心里有数，拿出银针开始给病人施针。一群中医面面相觑，他们都是被各自中医馆派来的代表，当然是有真本事的。对于针法，他们自然不陌生，但还是对陈蒹葭一点都没有准备，直接开始施针，感到有些茫然。要知道，病人可是癌症晚期，一个不注意可是要死人的。正在观看直播的群众也为他捏了一把汗，看着陈蒹葭一针接一针的落在病人身上，他们更加紧张了，生怕一个不小心扎错地方，直接把人送走。外行人看不懂，中医高手却渐渐发现了不对劲，其中就有混进会场大厅的林浩。进来后，他没有第一时间去找陈蒹葭施展太乙神针装逼，他准备等中医没有办法的时候再出场，到时候一鸣惊人。此时看到陈蒹葭给病人施针，他眉头紧锁，感觉有些熟悉。一道灵光闪过，他想起来了，这不是师傅给他讲的鬼谷13针吗？林浩满脸惊骇，因为这鬼谷13针他大师傅也不会，他只是从古籍上看过一个残本，具体怎么施展他也不知道。师傅都不会的针法，大师姐竟然用出来了，难道说……他缓缓转头看向大厅中无聊把玩手机的许良，难道说这3天许良是真的在教大师姐，而不是为了占便宜？摇了摇头，他怎么会把许良想成一个好人呢？他宁愿相信许良占便宜才是真的，教医术只是一个借口。如果他的想法让许良知道，一定会给他个大嘴巴子。你小子怎么知道我的想法？不过林浩还是不相信，如果那真是鬼谷13针，岂不是说许良的医术比大师傅还厉害？而且大师姐要是把人治好了，他还怎么装逼，还怎么扭转他在大师姐心中的形象？他目光死死盯着大厅屏幕，渐渐的他心沉了下去，因为他越看越感觉像是鬼谷13针了。不只是他，也有其他老中医认了出来鬼谷13针。急诊室看到陈蒹葭施针，一众中医屏住呼吸，突然响起的一声惊呼吓了他们一大跳。渐渐的也有人品味过来，猛地看向陈蒹葭，满脸的难以置信。天哪，真的传说中的鬼谷13针，一点就通。在场的都是中医高手，对太乙神针、鬼谷13针都听闻过，随即他们不禁升起了希望。如果真的是鬼谷13针，治疗癌症应该没什么问题。
半个小时后，陈蒹葭从病人身上把针收回，擦了擦额头，细喊。有人忍不住上前查看，一番把脉之后，惊为天人，病情已经开始好转了。紧接着又有人上前，经过10几个人轮番检查后，他们确认病人的病情在好转。没错，就是好转。就算再厉害的针法，也做不到瞬间就能让人好起来，这需要一个恢复的过程。刷刷刷，所有人的目光都落在陈蒹葭身上，眼里满是激动。病情好转，也就意味着他的鬼谷13针是真的，那可是传说当中的针法啊！他们一生求而不得，能见识到已是死而无憾。很快，评审人员满脸懵逼的被叫进来。特么的，才开始，你告诉我把病人治好了。按照规定，他们把病人带出去做检查会场大厅。林浩失魂落魄，事实摆在眼前，由不得他不相信。许良不仅实力超过了他二师傅，医术也超过了他的大师傅。从3天教会大师姐鬼谷13针就知道，他的医术已经到了一个新的境界。越是跟许良比，他就越感觉自己就是个废物补丁。林浩心态不稳，反派直加888。许良放下手机，看向林浩，刚才在看关于慕白的消息，正在全力研发新电池技术，相信要不了多久就能成功了。看到他这么努力，许良很欣慰。许良也不容易啊，为了让他全心全意的搞研发，还设计了几个剧本。先是扮演反派，把他的女神抢了，拉起他的仇恨，仇恨就是动力嘛。然后把他家也搞破产，让他不会分心慕白。我 TM 真的栓 Q。 察觉到许良看来，林浩浑身紧绷，随时做好了逃跑的准备。不过许良似乎并没有搭理他的心思，看一眼就不再理会了。这让他松了一口气的同时又很是不忿，自己连被许良重视的资格都没有吗？没过多久，评审人员做完检查回来，手里拿着2张检查结果对比，满脸怀疑人生。在双方治疗之前，他们做了不止1次检查，2位病人的病情都差不多。经过再次检查，他们发现这位病人的病情好上太多，还在快速好转。犹豫半晌，还是决定把检查数据公布出去。此刻的直播间，所有人都在期待结果。哈哈哈，笑死！给人扎几针就好了，还去做检查，太儿戏了。楼上的不懂不要乱说。你怎么知道不行？你了解中医的博大精深吗？开什么玩笑？那可是晚期肺癌，但凡病情好转一点，我 TM 当场吃屎。大家不要吵了，快看，检查结果出来了。直播间吵个不停，直到看到一条弹幕才慢慢消停下来。当看到评审团放出来的检查结果，所有人都窒息了。即便很多人不懂医，但也能从那些数据当中看出病人的情况有所好转。真特么就扎几针就好了。还没等他们回过神来，更加震惊的一幕出现了。就见那位老妇人竟然颤颤巍巍地从病床上起身，然后缓缓下床站了起来。这已经不能说是奇迹了，简直离谱他妈给离谱开门，离谱到家了。卧槽卧槽卧槽！不说是癌症晚期吗？不说是全身瘫痪动不了吗？谁 TM 能告诉我这是神马情况？有什么好大惊小怪的？这不是中医的基本操作吗？我就想问，楼上的那个说吃屎的还在不在这？同问，同问加1，同问加10086。直播间顿时就炸锅了，弹幕满天飞。评审团来到中医急诊室，一众中医收到消息，脸上并没有太多的表情变化，他们对自己的诊断还是很有信心的。然而接下来，当看到老妇人从病床缓缓起身，最终站起，他们还是被惊得不轻。不过转念想想，那可传说当中的鬼谷13针，夸张一点也很合理吧。评审团已经被震撼得说不出话来，连忙把人再次推回去做检查，却说西医的急救室。一众白大褂刚对病人做完全身检查，2个教授已经确定了治疗方案，正准备对病人实施治疗的时候，有人闯了进来。当他们听完来人汇报的信息，所有医生都傻逼了。什么？不可能！这是他们此时唯一的反应。我们才给病人做完检查，确定治疗方法，中医那边已经把人治好了。众人只感觉天方夜谭。但当出了急救室，看到了从病床上坐起的病人，又看了前后对比的检查报告后，他们沉默了。或许是之前的检查错了，那人其实没到肺癌晚期，这不公平。有人便招法地提出质疑。闻言，一众老中医气得吹胡子瞪眼，其他人也不干了。场地你们选的，病人你们挑的，现在不认账了。迫于舆论的压力，西医们退了一步，让他们承认也可以，除非陈蒹葭把另一个病人也治好。那位病人是他们亲手检查过的货真价实的肺癌晚期。陈蒹葭不负众望地站了出来。1个小时过去，当他把另一个病人也治好的时候，全场失声了。即便一众西医再难以置信，也不得不摆在相信面前的事实。评审团最终宣布结果，中医技高一筹获胜。
这场中西医交流会到这里已经算是结束了，一众西医茫然中又感觉无比憋屈。他们举办这场交流会是想挽回西医的形象，顺带打压中医的，结果反被打压的是他们。两个老教授无法接受这样的事实，他们用尽一生去攻克的东西，却被人轻易解决，直接心脏病突发去抢救了。什么叫技高一筹？明明是完胜好不？还没开始，女神医就已经把人治好了，就回一个病人是巧合，那现在2个呢？小黑子继续给我叫啊！天哪，中医竟然连癌症都能治好，中医牛逼，女神医 YYDS。哈哈，今天让他们见识到了来自东方的神秘力量，看那群西医傻逼了。直播间彻底沸腾起来，没多久，一个个新闻被编辑出来，发布到网上，直接霸榜大部分热搜。中西医交流会，中医完胜西医，全世界攻克不了的癌症，在中医面前不堪一击。一上午治好2个肺癌晚期，当时最美女神医。百草堂出名了，陈蒹葭更是火出了圈。啪啪啪，当陈蒹葭从急诊室出来，大厅掌声雷动，无论高官还是富豪，都对他投来善意的目光。连癌症都能治，这可是一位在世神医，必须巴结讨好。没有在意这些人的追捧，陈蒹葭连忙看向一个方向，果然看到了许良，此时正对他微笑。他也笑了，笑容明媚，宛如春暖花开，百花齐放。这一幕被摄影师记录下来，登上了时代封面，坐稳了最美女神医的称号。看到许良站起来准备离开，陈蒹葭想追上去，他实在是太激动了。中医名扬天下，从小到大的梦想实现，他迫不及待地想找个人分享。许良是唯一的人选。突然他手机响了一声，拿起一看，是许良发来的消息：你先处理事情，晚上一起庆祝。陈蒹葭脚步一顿，的确，交流会是结束了，他要做的事情却很多。按理来说，看着高台上风光无限的大师姐林浩应该高兴才对，可他却怎么也高兴不起来。一想到大师姐和许良暧昧不清，他就一阵痛心疾首。叮，林浩对你产生仇恨情绪，反派值加777。一下午的时间，陈蒹葭都在接受各种采访，忙得脚打后脑勺。他不知道，随着他的出名，已经有人盯上了他。能治疗癌症，简直就是一个行走的宝藏。不知道多少野心家出动了，尤其是国外，许多不明人士入境，或是杀他，或是找抓他。但这些人来到陈蒹葭附近后，总会莫名其妙的消失。这当然是许良的手笔，他对此早有预料，安排人在陈蒹葭周围保护。至于消失的人去了哪里，许良没有杀他们，而是送去了一个地方，一个冲杀戮与毁灭的地方，谁也不会相信。掌控一切的许家大少，表面依旧温文尔雅，待人儒雅随和。傍晚，陈蒹葭拒绝了所有邀请，一个人开车出了百草堂。当他来到餐厅，许良先到一步，一桌烛光晚餐已经准备好了。暗中跟来的林浩看到这一幕，气得牙痒痒。大师姐果然是来找许良的，他想出去阻止，犹豫一番后还是放弃了。他心中憋屈无比。下午他也察觉到有人针对大师姐，还没等他出手呢，就已经被人搞定了，连让他英雄救美机会都不给。不用猜也知道肯定是许良的手笔。让他震惊的是，这些人中竟然有化境宗师强者。这时候他才知道自己错了，他可是许家大少，身边保护的又怎么会只是一些小喽啰？平时之所以没带在身边，只是没必要，因为他的实力比那些人还要强。本身是化境宗师，不知道还有多少宗师手下，甚至不知道还有没有更强的高手。这尼玛还怎么玩？林浩心里对许良越发忌惮。此时他视线里，许良和陈蒹葭相对坐。恭喜你啊，多年心愿达成。许良笑着举起一杯红酒，陈蒹葭连忙拿起杯子，脸上也满是笑容。都要感谢你，要不是你，百草堂已经被和平医院打压了，要不是你教我医术，也不可能让中医名扬天下。说到这里，他不禁想到了3天的手把手教学，既温馨又羞涩，真是用双手成就了他的梦想啊。感谢的话就不用说了，你懂的。许良对他眨了眨眼。陈蒹葭见状脸更红了，想起了许良之前说的以身相许，没有拒绝。他今天前来赴约，已经代表了他的心意。有部新上映的电影不错，要不我们去看看？一起吃完烛光晚餐，陈蒹葭鼓起勇气，主动提出去看电影。许良微微挑眉，笑着点头。出了餐厅，在街上散了会儿步后，两人停在一家电影院前。陈蒹葭买完票回来，许良牵着他的手走进去。电影是关于爱情的，女主是一个女强人，一心只想发展事业；男主是一个富家公子，却愿意为她付出一切。女主公司的合作项目大部分都是男主暗中帮忙达成的。陈蒹葭看得很投入，感觉自己就和电影里的女主一样，她一心只为复兴中医。许良就是男主，当他面临绝境时突然出现，还用双手成就了他的梦想。
的确有些相似。如果现实不是早有预谋的话，许良对电影无感，但他不会错过这个机会，一把将他揽入怀中。时间来到晚上10点，大街上的人影减少了许多，但对于一些人来说，夜生活才刚刚开始。在外面蹲了2个小时的林浩心急如焚，终于他等到2人出来了。当看到陈蒹葭挽着许良的手，一副相互依偎的亲密姿态，他大脑宕机。没错，一场电影看完，2人的关系更加亲密了，距离情侣就差捅破一层窗户纸了。这层关系许良不会去捅破，等到时候陈蒹葭发现他有其他女人，就没有了质问的理由欺骗感情。有吗？哦，我有其他女人啊，你又没问我。或许有人会说他很渣，许良会告诉那人，他不是渣，只是想给每位女主一个家。时间不早了，我送你回去吧。陈蒹葭一呆，他还以为许良会带他去酒店，或是带自己去他家，没想到竟然是要送自己回家。这把已经做好现身准备的他给突然整不会了。他又哪里知道许良早就调查过他家没人呢？酒店哪有女主家里爽？陈蒹葭莫名其妙的上了车，许良上车前朝暗中一道身影使了一个眼色。看到劳斯莱斯绝尘而去，林浩回过神来，立马就想要追。看2人的姿态，大师姐已经沦陷了，现在被许良带走，指不定晚上会被摆成什么姿势，必须追上去阻止。他不可能眼睁睁看着大师姐被许良欺负。然而就在他要去拦车的时候，一个老妪从暗中走出，从他身上散发出来的气息赫然是化境宗师。他就是保护在陈蒹葭周围的化境宗师高手。林浩面色一僵，一颗心沉了下来，不敢轻举妄动。丁，林浩对你产生愤怒情绪，反派直加888。另一边，许良把陈蒹葭送到了他家楼下。下了车，陈蒹葭脑袋还有些懵，跟他想的有些不太一样啊。一起吃了烛光晚餐，一起看电影，让他体会到了从没体会过的恋爱感觉。加上今天心愿达成，他已经做好了把自己交给许良的准备。要是许良提出要求，他就同意了，但并没有。难道是自己想多了？许良今晚邀请自己，并不是那个意思。心里突然有些失落，从胡思乱想中回过神，他看向许良，礼貌性的邀请道：“许公子，要不上去坐坐？”“好啊，那就去坐坐。”在陈蒹葭的带领下，许良来到他家。整个屋子装饰比较简单，许多医学典籍摆放在书架，有一股淡淡的药草香味弥漫。把门关上，陈蒹葭才突然发现家里只有他一个人，现在孤男寡女，他心跳开始加速。“你是哪个房间？我有点好奇，带我去看看呗。”许良四处观察一番，而后看向他，语气有些莫名。“啊！”陈蒹葭愣了一下，随即有些紧张地说道：“好，好啊。”他在前面带路，感觉心都快跳出来了。许良饶有兴趣地跟在后面，他的身材很好，扭起腰来，背影妖娆。丁，是否将陈蒹葭拉入家族，让他成为家庭成员之一？许良脑海中也响起了久违的提示音，没有犹豫，他做出选择。丁，恭喜宿主，家庭成员+1，你获得了技能心灵控制。许良眉头一挑，这次的奖励有点猛啊。控制奴役倒是可以用来扩张他的势力。半年间，为了对付主角，他可是做了10足准备。除了许家的力量，他也打造了一方势力，这些人只忠诚于他天网及情报，暗杀于一体，编织一张笼罩全世界的大网。有天地玄黄、宇宙洪荒8个部门，分散在世界各地，行使不同职责。其中天部最强，潜力最高。天网之主是天网所有人狂热的信仰。天网始一出现，便在黑暗世界掀起了无边血雨，以一方毒枭军阀祭旗打响天网的第一战。要知道，这方毒枭掌握了一支庞大的军队，又手握火箭弹、冲锋枪、榴弹炮等一系列杀伤性武器。然而一晚过后，军队全部惨死，毒枭首级悬挂于高墙。第二战，一个威名赫赫的雇佣兵组织一夜之间灰飞烟灭。最出名当属第3战，黑州一个国家被灭。这只是天网现身，造成大的影响才广为人知，背后还不知做了多少事情。至此，天网的名声彻底打响，成为了黑暗世界最神秘、最恐怖、最不能招惹的势力，没有之一。无数人闻之色变，都到了只小儿夜啼的程度。说起来，天网能这么快发展起来，还是他从一个女主身上获得了基因药剂的配方。不同于电影小说里的基因药剂凭空改造身体，这个配方的药剂是不断榨取人体潜能，会对根基造成一定损害。对于经过洗髓伐脉又有系统灌输实力的许良来说，这药剂可以说是一点作用都没有。不过对于其他人嘛，那可是求之不得的神药。它的上限是通过你的潜能决定的。你的潜能是化境宗师，基因药剂会慢慢开发出来，
实力的提升会非常快。因此他不需要高手，只需要忠诚，就是不知道这个心灵控制能奴役多少人，对精神力有没有要求。至于那个意志薄弱的限制，许良根本没放在心上，他要多少就可以在地下斗兽场找多少。进去里面的人没一个是意志不被摧残殆尽的。心灵控制结合催眠术，应该会有意想不到的惊喜。许良陷入沉思，可惜他目前还没有获得催眠术。一念至此，他不禁想到了抽奖。距离上次抽奖已经过去了好几天，反派值也已经攒到了3万多。系统抽奖，叮！恭喜宿主抽中奖励小皮鞭，玩意儿非常牛皮。下一刻，一根小皮鞭就出现在许良手里，挥舞了一下，风声呼啸。别说，还挺趁手。心念一动，手中小皮鞭消失，被他收进了随身空间。继续，叮！恭喜宿主抽中奖励贴身保镖，喂，需要宿主收服。保镖将会在不久后出现，请宿主做好收服准备。温馨提示：保镖出现方式不确定。许良抽到一个保镖，还要自己去收服，跟没抽的区别就是有个人会找上门来。他一开始就感觉这个抽奖功能有些不靠谱，果然没错，真要不错的系统奖励，还得是打造家族啊。还有一次抽奖机会，许良也墨迹，直接全部抽了。叮！恭喜宿主抽中奖励，实力提升一个小境界。唰，一股暖流淌过四肢百骸，一股霸道气息在他身上一闪而逝。本来他都没抱希望了，最后竟然来了一个惊喜。化境后期，许良捏了捏拳头，熟悉了一下暴涨的力量。他的实力都是系统直接灌输，不存在根基不稳的情况。别看他现在只有化境后期，化境巅峰也不惧，搭配上几个神级技能，可以做到轻易秒杀。许良搂着温香软玉，睡前瞥了眼点点红梅，又看了一眼窗外，天色朦胧，快要亮了。要不是陈蒹葭不行，盗网都不是问题。太阳晒到屁股，陈蒹葭才悠悠醒来，感受到自己在一个温暖的怀抱里，脑海里昨晚的记忆浮现，简直像是打开了新世界的大门。他皱着眉头，感觉鼻尖有什么东西，睁开眼睛，许良正拿着他的一撮秀发把玩着，对上那双玩味的目光，他又赶紧把眼睛闭上。谁又能想到，无数人眼里的女神医却是如此小女儿姿态。半晌，陈蒹葭才从失神中恢复过来。百草堂日上三竿，还有许多人等在外面，他们都是慕名而来，想要见一见女神医。其中有一道很是狼狈的身影，林浩头发散乱，衣服有些残破，顶着2个黑眼圈。昨晚他还是和那位化境宗师打了一架，结果毫无疑问，他几招落败。好在那位宗师似乎并没有为难他的心思，只是拦了他一阵就离开了。林浩没有多想，他要去找大师姐和许良，可是茫茫夜色去哪找？他没有放弃，觉得许良是带大师姐去了酒店，于是他几乎找遍了附近所有酒店，却什么也没找到。渐渐的，天亮了，他也死心了，心里只希望大师姐能坚守本心，不要让许良得逞吃。这时，一辆低调的奥迪停在百草堂门口，女神医来了。有人认出这是陈蒹葭的车，惊呼出声。众人顺着他的目光看去，一个中年女人从车上下来，不是陈蒹葭。她来到后座，打开车门，陈蒹葭下车，出现在所有人的眼前，全场轰动。真的是女神医，在这蹲了几天，终于见到真人了，果然没有让我失望。感觉女神医今天又漂亮了，不知道用的哪种护肤品。开什么玩笑，她本来就是神医，还需要用着那些化学制品。唉，女神医要摔倒了，她今天怎么了？有些不小心啊。陈蒹葭从车上下来，眉头一皱，向前走了一步，突然脚一软，要不是被身旁的女保镖搀扶，恐怕会摔倒在地。心中不禁埋怨起许良，不过看到身边的司机兼保镖，他又感觉满满的幸福。在听完许良讲述完他的处境后，他很听话的接受了许良安排的保镖。人群中，林浩看到这一幕，瞳孔炸裂，陈蒹葭摔倒，或许有人觉得是不小心，但他可不会这么认为。自古一武不分家，大师姐也练过武，还有明镜的实力，怎么可能出现摔倒这种事？结合他身上渗透出的那股少妇风韵，林浩哪里还不知道昨晚发生了什么？啪，狠狠给了自己一巴掌。他现在无比后悔，当初为什么没有把许良脚踏几只船的事情告诉大师姐？早告诉他，或许就不会有今天了。叮，林浩心神不稳，反派直加1000。缓了一下后，陈蒹葭向百草堂走去。这时人群骚动，想要找他签名。他现在真是红的发紫，无论是实际还是字面意思，没等众人围上来，不知从哪冒出来一群女保镖，将他们拦在外面。陈蒹葭顺利的进了百草堂，不过还是有人突破了封锁，来到他面前。不是林浩还有谁？大师姐。
看着陈蒹葭，林浩满脸复杂，无比自责，都怪他当时隐瞒了真相，不然也不会被许良那个渣男骗色。林浩，你来的正好，有件事跟你说。他话还没说完，就被陈蒹葭打断了。你离开百草堂吧，梁哥说，不想看到我身边有其他男人。说这话的时候，他脸上是幸福的笑容。这说明什么？说明许良很在乎他。林浩，他不可置信地看着陈蒹葭。啊，这连梁哥都叫上了。好吧，自己可是他的师弟，他为了一个渣男要把自己赶出去。看到陈蒹葭脸上铁了心的表情，他心碎了。林浩默默离开了百草堂，最后还是没说出许良脚踏几只船，让他未婚妻怀孕的事情。看陈蒹葭的样子，对许良是情根深种了，说出来怕他也不信，除非把证据摆在他面前。叮，林浩心态炸裂，反派直加1000。劳斯莱斯行驶在大街上，许良看完林浩被陈蒹葭赶走的消息，放下手机，脸上笑容玩味。赶出了百草堂，接下来你会去哪里呢？是去找2师姐夏清秋呢，还是去找3师姐东方宣言？可惜东方宣言不在魔都，她可是只差最后一步就能被拉入家族的女主，主角去找她一定会很有意思。不过应该也快了，她要不了多久就会全球巡演回来，那大概率就是去找夏清秋了。这女人有些不好办，希望识趣一点，不要逼她使用非常手段。车子慢慢停了下来，许良回过神，慕白是此次他的目标。他收到彭明发来的消息，慕白的新电池技术即将完成，之所以这么快到来，就是为了赶在主角完成的那一刻出现，把他从天堂打落地狱。相比起林浩被女主赶出去，这里发生的事情将会更精彩。这里是魔都大学后山，地处偏僻，设立了几个实验室，慕白的研发就在这里进行。已经研发出来了吗？刚下车，一条消息传了过来。许良挑了挑眉，眼底掠过一丝笑意，随即他便带着几个保镖走进了研究室。我成功了。研究室里，头发蓬松，衣服脏乱，几天没洗澡的慕白看着手里巴掌大小的铁盒子，欣喜若狂。别看这铁盒子小，其效果可是市面上那些新能源电池的10倍。10倍是什么概念？如果一个新能源车的续航里程去除车重、空调等损耗因素的影响能达到100公里，那这个铁盒子就能让其续航达到1000公里，节省了不知多少油费。不止如此，它的体积更小，意味着能留出车上更多空间，其市场价值可想而知。一旦面世，绝对会引起新能源行业的动荡，随手就能赚个几百上千亿，经营好了，万亿都不是没可能。对于慕白来说，这不只代表万亿的财富，还让他看到了复仇的希望。他永远不会忘记许良带给他的痛苦，抢走他的女神，把他慕家搞破产，都这样了还不放过他们父子，每天只能睡公园与野狗抢食。好在他没有放弃，经过几天不眠不休的研发，终于完成了。慕白肆意狂笑，他在发泄这些天来的憋屈。旁边，彭明眼里闪过一丝怜悯和不忍，他很想把真相告诉死党。你早就被盯上了，在暗中守株待兔，你所做的一切不过都是为别人做嫁衣弹。他不敢说出来，他不敢拿他家人的生死开玩笑。为了我的家人，白哥，对不起了。一想到许良那漠然的眼神，他就心中恐惧。目光落在慕白身旁桌子上的一个 U 盘上，他一步步缓缓移动过去，里面记载着的正是完整的新电池技术。突然，慕白笑声停止，充满仇恨的话语响起：许良，你给我等着，你带给我的痛苦，我会1000倍的偿还回来，是吗？突兀响起的声音让慕白的话语戛然而止，打死他都不会忘记这个声音。猛地转过头，果不其然，就见许良带着几个人走了进来。怎么会？许良怎么会在这里？还有，自己研究的时候门都是锁死的，他怎么进来没有一点声音？看到许良，慕白也顾不得思考这些了，压抑的怒火彻底爆发。你来这里干什么？许良，让我慕家破产的是不是你？为什么我都这样了，你还不肯放过我？一连3问，问出了他心里的悲愤。他真的很不解啊，明明是许良抢走了他追求7年的女神，却好像是自己得罪了他一样，不把自己往死里整不罢休。叮，慕白对你产生愤恨情绪，反派值加888。你的问题有点多啊。许良摩擦着下巴，那我就一个个回答吧。他能看到慕白头顶的气运已经所剩无几了，今天必须全部收割。那就聊几句好了，做个明白鬼。当他知道自己只不过是柯棋子的时候，表情一定会很精彩，毕竟杀人要诛心嘛。所谓的反派死于话多，说的是那些不入流反派，在他这里不存在的。他有绝对的实力，无论主角搞出什么幺蛾子都能解决。我来这里当然是对你手中的东西有些兴趣。许良淡淡一笑。什么？慕白一惊，他还以为许良是找他才来到这里的。
没想到竟是为了他研发的新电池技术。也就在他震惊的时候，一个保镖已经来到他面前，伸手朝他手中的铁盒子抓去。慕白连忙把手缩回，要护在怀里，那只手却比他想象中的还要快，一把抓住了他的手腕，轻轻一捏，一股难以言喻的剧痛袭来。他不由自主地松开了手，铁盒子落在了保镖手里。下一刻，保镖回到了许良身边，恭敬的双手呈在他面前。许良拿起铁盒子，饶有兴趣地把玩，外观呈现银色，有种金属质感，充满了科技的气息。不错，可以交给银河集团研发生产。银河集团是他暗中建立的一个公司，成立不到半年时间，却以极快的速度挤进世界500强前列。经营的产品并不多，只有美容养颜、强身健体等一些针对人体药品。药品效果极为惊人，远超市面上那些护肤品和强身药。能在这么短的时间内挤进世界500强前列，当然不是这些药就能做到的。只有一少部分人知道，银河集团还生产一种基因药液，能改善体质、驱除疾病。这对那些站在世界顶端存在的吸引力是无与伦比的。他们愿意付出100亿甚至1000亿的天价。其实，那些药不过是从基因药剂中提炼出来的一些边边角角，却也已经是领先世界的产品。所谓的基因药液，也不过是基因药剂稀释了几十上百倍的效果，在他的设想里。银河集团主打领先世界的产品，原本还觉得只有基因药液有些太单调了，这个新电池技术倒也算勉强可以加进去。你，慕白抓着手腕受伤的地方，一脸惊怒地看着许良，让你慕家破产，还不是为了你好，否则这东西也不会被你这么快研究出来。许良收起目光，语气有些玩味。什么？慕白彻底傻了，你把我家搞破产，还是为了我好？等等，他从这话中发现了滑点，让慕家破产就是为了让他把新电池早点研发出来，那岂不是说他早就盯上了自己研发的东西了？难怪他们父子走投无路，无论走到哪都会被针对，研究室却安然无恙。这是让自己研发出来，他再出手抢夺，空手套白狼，一切都想通了。慕白目眦欲裂，额头青筋暴起，恨怒欲狂。他本来已经成功了，只等把新电池生产出来，赶上许家不是问题。却在这个时候，许良突然出现，告诉他一切都是安排好的，他就是一个利用工具，让他有一种从天堂坠落地狱的感觉。好狠的心，为了让他专心研究，直接让他家破产。愤怒的同时，他又感觉无比心寒。这完全是凭许良的喜好做事，简直没把法律道德放在眼里。定，慕白恨怒交加，反派直加999。定，慕白心生恐惧，反派直加888。至于为什么不放过你，当然因为你是主角啊。顿了顿，许良话音一转，你不死，我不放弃。他笑容依旧是那般如沐春风，但此刻，无论是彭明还是慕白，都感觉一股寒意从尾椎骨直冲大脑。虽然有些听不懂许良说的主角是意思，但听到死字，慕白是真的有些害怕了。你要杀我？面对死亡，没人会保持淡定。不过渐渐的，他的心平静下来。死亡固然可怕，但比死更可怕的是生不如死。想想这些天来过的日子，活得连狗都不如，要不是他还有研发出新电池的希望，早就坚持不下去了。现在突然仇人来告诉他，你的一切遭遇都是我安排的，你所研究的东西也都是在为我做嫁衣，他根本接受不了。突然，慕白眼里闪过一抹金光，就算是死，我也不会让你得逞，你休想得到我的研究成果。说完，他心一狠，转头朝那个 U 盘抓去，他要把这里面的技术资料销毁，死也不能让许良得逞。可有人却比他更快一步，是彭明。他抢先一步把 U 盘拿到手里，而后在慕白懵逼的目光中，他拿着 U 盘来到许良面前，颤颤巍巍地献上。小明，你背叛我！半晌，慕白回过神来，一脸难以置信地看着彭明。他终于知道许良为什么会那么巧的在自己研发成功的时候出现了，原来是出了内鬼。许良走进来没有一点声音，应该是他没有锁门。可恶啊，他们可是兄弟啊，相处了7年的死党。慕白眼神茫然，满脸颓丧，失魂落魄。就算知道一切都是许良在幕后算计，他都没这么心痛和愤怒。定，慕白心态爆炸，反派直加1000。许良把新电池和 U 盘都交给手下，饶有兴趣地看着这精彩一幕。为什么？面对慕白歇斯底里的质问，彭明很是羞愧。可想到许良的交代，他却不得不开口。没有为什么，许公子给了我10万。慕白吐血，10万块就把你收买了？我们7年的感情还抵不过10万块？定，慕白心态炸裂，反派直加1000。当然不是，别说是10万，就算是100万、1000万，彭明也不可能背叛。奈何许良以他的家人作为威胁，而且许良也没给他10万，
这些话都是交代让他说的。你 TM 就是个白眼狼，你忘记当初你被冤枉摸女生屁股，被全部排挤的时候，是我帮你洗清的吗？大2的时候，你家里出了变故，是我贷款帮你渡过难关。大3，慕白状若疯癫，被死党的背叛打击得不轻。他每说一句话，彭明就心颤一下。这一刻，他很想说出真相，却想到什么不敢，他只能强忍泪水，颤抖地说出那绝情的话：我当然没有忘记，在我心里，你就是个傻逼，反正有什么困难找你就是了，需要你的时候就找你，你没用了就把你踢开，背叛你还能拿到钱，我何乐而不为呢？慕白呆住了，原来自己在兄弟心里竟然是个傻逼，是个小丑。自己帮助同学热血做好事，却换来这样一个评价，这让他有种信仰崩塌的感觉。一时间仿佛抽空了精气神，慕白瘫倒在地，心如死灰。叮！慕白心神崩溃，反派直加1000。啪啪啪！这时一阵掌声响起，许良拍着手，脸上是有趣的笑意。精彩！难得让我看到这出好戏，今天就不杀你了。眼看从慕白身上已经捞不到反派值了，他也准备离开了。彭明跟在后面出了研究室，他一脸激动地问道：许公子，你真的放过白哥？慕白吗？当然。许良轻笑一声，不可能。正如他说的一样，那可是主角啊，谁知道什么时候就翻身了，不杀不放心。之所以现在还没动手，只是因为他身上还有最后一点气运。许良已经想到怎么给他沉痛一击了。闻言，彭明面色一僵，愣在当场。也就在这时，许良发动了心灵控制技能，唰！彭明身体一颤，片刻后恢复如常，眼里多了一丝茫然，却是忘记了刚才在研究生里发生的事情。虽然刚才发生的事情，就算彭明说出去也不会有什么影响，但保险起见，许良还是让他忘记。一方面也是测试一下心灵控制的能力，看来效果还不错。彭明的精神力比他弱太多，加上此时心态崩溃，一下就被控制了他没有使用奴役的功能。原因无他，彭明没那个资格。研究室里，只有慕白失神地望着天花板。今天对他的打击太大了，让他无法承受。得知自己不过是颗棋子，研发的成果被人拿走，慕家崛起的最后希望破灭。7年的死党背叛，说出的那番话更是把他的心伤透了晚上。慕白拖着疲惫的身体走在大街上，他双目无神，只感觉前路渺茫，不知道接下来该怎么办。周围不时传来欢笑声，人类的悲欢并不相通。慕白只觉得他们吵闹心已经死了，但他还不能死，还有父亲在等着他。刚回到公园，一道披头散发跟乞丐没什么两样的人影就冲到了他面前。慕白被吓了一跳，从茫然中回过神。爸！沐风有些疯癫，一双眼睛仿佛要杀人，恶狠狠地抓着他的衣领。是不是你得罪了许家大少？我们慕家破灭是不是因为你？慕白有些不敢看父亲的眼睛，低着头不说话。说话啊！沐风气急怒吼。最终慕白还是点了点头。噗！沐风喷出一口血水。逆子，逆子啊！说完气急攻心，整个人朝后倒去。慕白被吓到了，连忙上去搀扶，却发现父亲没了呼吸。他人傻了，父亲被他气死了。救命啊！杀人了！这时公园外有2个人路过，恰好看到个人吐血倒地，还以为杀人了，被吓得不轻。卧槽！卧槽！快叫啊！叫救护车！快 TM 报警！啊！到底是让我先报警，还是先叫救护车啊？你搞得我好乱啊！没过多久，救护车和警车都赶到了。几个医生下车，经过初步检查后，医生摇了摇头。慕白最后的一丝希望破灭。怎么会这样？他无比的自责与悔恨。要是当初他没去找李婉君，没有因此认识许良的话，是不是一切都不会发生？殊不知他的想法还是太天真了。许良的布局远超他想象。当知道他是主角的时候，他的命运就已经被安排好了。见父亲被带上救护车，慕白也想跟上去，却被警员拦了下来。有人报警说你杀人，现在跟我们走一趟吧。他傻逼了，怀疑自己是不是耳朵聋了，听错了。他是我爸，我会杀他。在没有解除嫌疑之前，请跟我走一趟。没有给他解释的机会，几个人一拥而上。慕白在挣扎，突然他喷出一口鲜血，整个人精神萎靡下来。叮！慕白心态崩溃，反派直加1000。距离此地不远，一辆劳斯莱斯停在路边，车里许良注视着被带走的慕白。随着脑海里提示音落下，他清楚地看到慕白头顶的气运彻底消失了，也就是说，从此以后慕白就不再是主角。让人把慕家破产的原因传给沐风，只是许良随意的想法。本来他以为要榨取主角最后的气运必须杀了，没想到根本用不着。许良陷入了沉思，那还要不要杀了主角？慕白呢？没有思考多久，他就下了决定。
杀！不说他知道新电池技术，就是两人之间无法化解的仇恨，他也必须死。斩草必须除根。虽说慕白已经没有了翻身的能力，但万一呢？许良不会允许任何意外的发生，当即就开始命人去安排。以他的能量，做到让一个人无声无息间消失，太容易了。另一边，披星戴月酒吧，即便在整个魔都，这家酒吧也是十分出名。现在是晚上8点，还没到夜生活开始的时候，这里却已经聚集起了不少年轻人。他们或是猎艳，或是来找乐子，都在嗨皮。却有一个人与众不同，他一直在喝酒，就是那种一瓶一瓶往肚子里灌，格外显眼。卧槽，这家伙都连喝2个小时了，真尼玛不怕猝死啊！这样牛逼！擦，大哥，他一点都不醉的吗？日了狗，该不会是假酒吧？呵，劝你说话小声点，敢在这里说酒是假酒，你想死啊！人群窃窃私语，有人佩服，有人不屑。再来一打！喝了2个小时，林浩已经有了醉意。被陈蒹葭赶出来后，他漫无目的地走在街上，不知不觉路过这家酒吧。正巧他也想大醉一场，这才有了刚才一幕。帅哥，一个人喝酒多没意思，要人家陪陪你吗？一个浓妆艳抹、打扮得风骚入骨的女人坐到了林浩旁边，还自顾自拿起杯子给自己倒了一杯。滚！林浩只是瞥了一眼，毫不留情地说道。见过了柳若兰和陈蒹葭这样的绝世美女，这些胭脂俗粉让他提不起一丝兴趣。帅哥，火气别那么大嘛，人家可以给你降降火哦。我说，滚！听不懂人话吗？妖艳女人话还没说完，就被林浩打断了。你，给我等着！他脸色无比难看，跺了跺脚，恶狠狠瞪了他一眼。最为有名的交际女，什么时候受过这委屈？没过多长时间，交际女带着一群壮汉回来，指着林浩，就是他欺负人家。为首壮汉眼神狠厉，来到林浩身边，语气不善：“就是你小子欺负我麻子。”林浩自顾自喝酒，根本不搭理他。我 TM 跟你说话听不见是吧？壮汉一巴掌拍在他后脑勺。林浩有些懵，见他一巴掌又打过来，他怒了，一脚把壮汉踢飞3、4米。卧槽，把人踢这么远，这 TM 还是个人了，牛逼啊！没看出来大哥不仅喝酒猛，打起架来更屌啊！他该不会是传说中的武林高手吧？我要拜师！听到周围的议论，壮汉恼羞成怒，一时间忘了这里不是他撒野的地方。给我打死他！一众小弟一拥而上，然而他们冲上来多快，飞出去就有多远。3拳2脚把一群小弟解决，林浩继续喝酒买醉。你给我等着！见他如此生猛，壮汉心中胆寒，留下一句狠话，就带人灰溜溜离开了。围观群众都被林浩的武力震惊到了，一道道赞叹之声不绝于耳。正在林浩喝得起劲的时候，又有一个中年人找上了他。这位先生，我是酒吧的经理，我们老板想见你一面。见我我就要去啊，让他自己来找我。似乎想到了什么，林浩语气里带着怨气。这中年经理有些为难，正想说什么，一道声音传来：你回去吧。声音清冷中夹杂着一丝丝勾人的妩媚，单从声音听来就让人不禁联想到一个绝色美女。也的确如此，众人循声看去，一个令人心驰神往的女人缓缓走来，她脸上神情清冷，仿佛身处巅峰，高高在上的女王俯瞰着众生，而她那一双眸子却充满妩媚，勾魂夺魄，让她整张脸看起来清冷又妩媚。这种相互矛盾的2种气质在她身上呈现，却一点也不突兀，带给人强烈的征服欲。她步伐轻盈，举手投足间魅惑自成，让人忍不住想要靠近她，感受那种无法抗拒的吸引力。夏清秋，披星戴月酒吧的老板，星月会创始人。3年前，他出师来到魔都，一个人从无到有，建立起如今魔都道上第2大势力星月会。他也成为了一代枭雄，黑道女王，血手喜清秋之名响彻魔都地下世界。我的天，我看到了什么？夏清秋竟然在这里现身了。不枉我天天来，只为一睹夏女王风采，终于得偿所愿，实在是太漂亮了。夏清秋的气质风采不输于女神一，她是天生的女王。人群看到夏清秋出现，激动的手舞足蹈。他们中有许多人天天来这里，只为见一见夏清秋的绝世容颜。林浩不知不觉放下了酒瓶，他也被夏清秋惊艳到了。她的容貌不输大师姐，甚至那股气质更加吸引人。从周围人的议论声中，他知道了来人的身份，不禁愣了一下。夏清秋，这不是他的2师姐吗？2师姐！当即，林浩出声喊道：“夏清秋眉头一皱，他不知道此人的身份，只是恰好在监控中看到林浩出手，看出他身手不凡，有些兴趣。别看现在星月会是魔都道上第2大势力，处境却并不怎么好，尤其是最近这段时间，一直和狼盟不对付。狼盟
近10年来，一直是魔都道上第一势力，无人能撼动其地位。直到新月会的崛起，别看新月会创立至今不过才短短3年，实力却一点都不弱。尤其是会长夏青秋，年纪不大，实力却是达到了暗境，跟狼盟之主一个层次。高层实力相差无几，底下之人又不堪一击，导致双方处于僵持状态。现在任何一位高手的出现，都可能左右局势。因此，当看到自己酒吧里出现了这么一位高手，他就下来看看。没想到这家伙竟然叫他二师姐。等等，记得前段时间师傅给他寄过一封信，他大概看了一下，让他照顾一下小师弟。只不过当时忙着对付狼盟，就没有在意。看来这就是那位小师弟了。夏青秋眼里异色一闪，跟我去楼上说。林浩跟在夏青秋后面，在众人震惊的目光中一路上了2楼。我 TM 听到了什么？那位大哥竟然喊下女王二师姐，难怪他那么厉害。羡慕，我也好想有个这样的师姐。2楼会客厅，夏青秋接过手下递过来茶，微微抿了一口，这才打量起林浩。你就是林浩，我的小师弟。他眉头微皱。林浩现在的形象可不怎么好，头发像是鸡窝，穿着邋遢，精神萎靡，外加满身酒气，跟外面的流浪汉差不多。说实话，要不是看他是个高手，还叫他一声二师姐，夏青秋早就让人把他扔出去了。是二师姐。林浩觉得二师姐看他的眼神有些熟悉，就像是之前陈坚家去接他时看向他的时目光。你怎么搞成这副样子？夏青秋有些失望，亏他还高兴了一下，以为这位小师弟是个高手，对付狼盟有希望了，搞成这副邋遢样子，能是个什么高手？相似的问题，林浩这次可不敢隐瞒了。他可不想到时候许良再把这位二师姐给骗了。当即，他把事情原原本本的说了出来。从他下山来到魔都开始，一直到被大师姐陈坚家赶出来买醉为止，说着说着，他一个大男人竟然有些哽咽，实在是太难了。被退婚，未婚妻怀孕，被一巴掌打飞，小黑屋电疗，眼睁睁看着大师姐一步步成为别人的形状，要不是他在山上6年磨练出钢铁般的意志，早就崩溃了。许良吗？夏青秋神色凝重。当听到师姐陈坚家被人骗色，他还怒气冲冲的准备去报仇。当年3人一起在山上学习，情同姐妹，即便下山也经常联系。但当得知那人是许良后，他沉默了。他还是先保护好自己吧。许良他自然认识，不仅认识还很熟悉，不止一次找上门来，明里暗里让自己做他的女人。诚然，许良不仅出身大家族，更是十分优秀，人长得就不说了，国民老公都谦虚了，全民老公也不遑多让，气质温文尔雅，待人接物儒雅随和，丝毫没有大家族养出来的纨绔之气。年纪轻轻继承了许氏集团，虽然是魔都分部，也掌握着几千亿资金流动。这样的男人简直就是完美伴侣啊！可是夏青秋总感觉许良在伪装，没有证据，只是出于女人的第六感。他太完美了，完美到让人感觉不真实。事实证明，他的第六感没错。前面几次见自己的时候，他的态度始终是儒雅随和。接下来，他的真正面目逐渐暴露出来。他哪里知道，还有其他女人等着他去拉入家族。许良怎么会容忍他一直打太极？要不是当时有个女主处于攻略的最后阶段，早对他使用一些非凡手段了。之前每次许良来找他，夏青秋都会凭借圆滑的手段糊弄过去。最后一次，他能感觉到许良的耐心耗完了。这些天来，夏青秋一直有种不安，果然去了夏青秋那里吗？许良眉头微挑，目光闪烁，不知道又在酝酿什么计划。一边沉思，一边用手抚摸着李婉君的脑袋，感受她的牙尖嘴利。不久前，慕白死亡的消息传来，他被临时关进看守所的时候，一个精神病突然暴起发难，不小心把他误杀了。当然，这都是表面展现出来的信息，至于真相，永远隐藏在暗地里，会随着时间的推移而彻底消失。主角死了，许良当然要来安慰安慰女主角了。他找到了李婉君，这个世界女主很多，主角也应该不会少，一个个等着他去对付许良，可谓日理万机。大家好，其实我是重生者，还获得了一个系统，只要你们追毒催更打赏3连的话就能激活，到时候送你们钢铁之肾，生生不息。下午，小区树荫下，许良抹擦着下巴，目光落在池塘里，几只鱼儿正相互追逐嬉戏，旁边站着一个面色沉稳的中年人，微微弯着腰，姿态摆得很低，看向许良的眼里满是恭敬。东西给你了，知道该怎么做吧？明白，我一定全力生产投入应用，不让公子失望。中年人连忙保证。如果这一幕让认识他的人看到，一定会惊骇万分。原因无他，这位就是银河集团的执行总裁，几个月内完成了让一个集团屹立世界之巅的奇迹。就是这样一位存在，却在一个年轻人面前战战兢兢，唯唯诺诺，这一幕简直梦幻。只是世人不知道，这些都不过是许良赋予给他的罢了。要是一个不爽了，
一句话就能把他从天堂打入地狱。许良把他叫过来，一是把新电池技术给他，二也是听听集团的工作汇报。你去吧。是。中年人恭敬地告退离开。这才没过多久，他额头已经渗出细汗，背后也是冷汗涔涔，压力实在是太大了。别看许良表面温和，尤其是他一笑让人如沐春风，但只有真正了解他的人才会知道，隐藏在这笑容之下的就究竟是怎样的血雨腥风。起码因他直接或间接而死的人不下几十个大不了。天使的外表，魔鬼的心，是对许良最好的诠释。良哥，李婉君气喘吁吁地跑过来。刚才吃完饭，许良说出来散散步，他则是收拾碗筷。收拾完后，他就急匆匆地出来，怕许良久等。今天许良可是答应他，陪他一起去医院看母亲。许良把目光从池塘收回，身上气息依旧温文尔雅。我们走吧。一辆劳斯莱斯停在面前，女保镖打开车门，两人先后上车。魔都第一人民医院乃是魔都最大，也是医疗条件最好、医疗设备最先进的医院。这段时间，中医和西医闹得不可开交，他受到了一些影响，但不大。每天生病的人那么多，百草堂根本忙不过来。影响最大的是那些纯西医院，他们联合起来打压百草堂，打压成功了还好，可是反被踩着崛起。但凡担心家里人得癌症的，都恨不得离他们远远的。等待他们的只有关门一个可能。当许良两人到达的时候，门口已经有人在等着他了。陈蒹葭有些疑惑，早上许良给他发来消息，让他来这里治疗一个病人。许良为什么自己不出手？要知道自己的针法可都是他手把手教出来的啊。有些奇怪，但他还是来了。看到熟悉的车子驶来，他脸上浮现灿烂笑容。新婚燕尔，正是你侬我侬的时候，他也想和许良待在一起。然而当他看到跟许良一起从车上下来的还有一个漂亮女人时，他脸上的笑容僵住了。没让你久等吧。带着李婉君来到陈蒹葭面前，许良笑着道。陈蒹葭摇了摇头，脸色有些苍白。是女神医。旁边李婉君惊呼一声。车上的时候，许良告诉他要帮他把母亲治好。当时他还有些疑惑，母亲可是癌症，要治疗除非请到女神医。李婉君也不是没想过请他治疗，可他现在太出名了，找他的人不计其数，预约都排到几年之后了。出于对许良无条件的信任，他没有质疑。现在看到女神医陈蒹葭，他是激动不已，随即看向许良，目光中是浓浓的爱意。没想到许良竟然为了他请来了女神医，这一幕恰好被陈蒹葭看在眼里。一股难以言喻的滋味涌上心头，苦涩、心痛、难受，五味陈杂，但他还能忍得住。从小到大为了复兴中医而努力，他的承受能力远非常人。许良将一切收入眼中，脸上带着一抹似有若无的笑意。没错，造成眼前的局面都是他故意为之，不然凭借他的医术，李婉君母亲一个癌症，真实病情还是早期，他轻松就能治好。把陈蒹葭叫来，并让他看到这一幕，只是让他提前做个准备，自己还有其他女人，不是他一个人能留得住的。反正他迟早都会知道，那何不如早点面对现实呢？这对于才失身给他的陈蒹葭，无疑是非常残忍。昨天才把最重要的东西交给你，你今天就带着另一个女人出现在我的面前，他现在的心情可想而知。而当得知要他救的人是女人的母亲时，他的心更痛了。我还有些事先走了。把人治好后，陈蒹葭找了个借口就离开了，没有在乎李婉君的感谢。看着他的背影，李婉君若有所思。他不是傻子，刚才只是担忧母亲的病情，才没有注意到陈蒹葭的表情变化。总感觉这一幕有些熟悉，跟当初自己知道许良还有其他女人一样。不过在许良的冲击下，他认清了现实，这个男人太强了，根本不是他一个人能承受得了的。良哥，你去陪陪他吧。正是因为知道当时的感受，李婉君有些不忍，看向许良说道：他会习惯的。许良脸上是尽在掌控的自信。陈蒹葭不是李婉君这种逆来顺受的女人，对几个小事就能臣服，却难不倒她。对付不同性格的女主，她也有不同的应对措施。像是陈蒹葭这样有性格的女人，必须要快刀斩乱麻。要是过段时间再摊牌，或是有人先告诉她真相，难度会增加。这也是让她早早面对现实的主要原因，让暴风雨来得更猛烈些。球发店，各种球，跪求。入夜，狼行天下夜总会，魔都最大的一家午夜狂欢场所。很少人知道，这里还是狼盟的总部。狼盟，魔都最大的地下组织，近20年来无人撼动其地位。他们的宗旨是：狼行千里吃肉，狗行千里吃屎。进入狼盟的第一个要求就是要狠，最好是比狠人还要多一点。此时，一股压抑的气氛笼罩。狼盟的一众高层，包括狼盟之主张孝远，正满脸凝重地站在门口，仿佛是在等什么大人物。不知等了多久，一辆劳斯莱斯缓缓驶来，停在门口。当看到从车上下来的身影，
一众人上前迎接。许公子。许良微笑点头，而后在众人的簇拥下走进了夜总会顶楼。来到会客厅，他毫不客气地坐到了主位。不知道许公子来我这里是？张笑月目露疑惑，出声询问道。哦，也没什么。许良挑了挑眉，就是想到了一场有趣的游戏，打算收一条狗来参与。我觉得狼盟挺合适的。此话一出，全场亚麻呆住了。什么？让我们狼盟当狗？好大的胆子！他凭什么？就凭他是许家大少？不同意，我绝对不会同意。盟主千万不要答应。片刻的寂静后，全场哗然，一众高层满脸气愤。让狼盟当狗，岂不是拿他们当狗？能站在这里的可都是狼人，怎么受得了这个气？一个个对许良怒目而视，身上气息爆发，气氛十分压抑。其中有一人没说话，冷眼旁观，唯独看向许良时，目光中的狂热不加掩饰。狼盟盟主张笑月心中一沉，脸色无比难看。这些年来，他老大当惯了，无论走到哪都有无数人阿谀奉承。什么时候有人敢这么和他说话？何况是要拿他当狗这种话。可以说，要不是顾及许良的身份，他绝对会让人出手，碎尸万段。深吸一口气，强压下心中怒火，他语气冷了下来。抱歉，我们狼盟是狼，当不了狗。他带着一众高层出门迎接许良，那是给许家面子。没想到这许良这么不识好歹。既然如此，他也没必要客气了。如果许良要对他动手的话，狼盟也不是吃素的。这些年来，他牺牲了狼盟很大利益，暗中给出去不知多少好处。一旦遇到麻烦，那些人不会坐视不理。还有让他不怕许良的一点，那就是许家的重心转移到了帝都，现在魔都只有许良一个人。正所谓天高皇帝远，强龙不压地头蛇。这样啊，可惜了。看了看四周恢宏大气的建筑，许良啧了一声，不知道是在为没有收下狼盟当狗而惋惜，还是在为周围一切都要烟消云散而可惜。本来他设想了一场针对夏青秋的游戏，狼盟是一颗不错的棋子。既然狼盟不答应，也只有作罢了。敢拒绝他，也不得不说狼盟胆子很大。他都不知道多久没被人拒绝过了。瞥了眼身旁的2个保镖，只有明镜巅峰。他觉得是不是要换一批保镖了？之前是担心剧情开启后，因为改变太多剧情被抹杀之类的，加上以自己的实力足以应付一切，他才把那些高手派出去。现在没了那个担忧，他也可以把人召唤回一些了。身边保镖太弱，感觉没牌面啊。敢拒绝他，就要有承受后果的觉悟。狼盟没有存在的必要了。许良起身朝门外走去。他想到的有趣游戏可不能中途放弃。狼盟 pass 掉，那就扶持一个新的势力好了。这对他来说也很容易，只是稍微费几天的时间罢了。一众高层看着许良离去的背影，眼里还充满愤恨之色，都没人动作。我去送送许公子。讥讽地看了他们一眼，一个妖艳的女人站了出来，朝许良追去。出了夜总会，许良正想着扶持哪方势力，一个声音从后面传来：许公子。许良转头就见一个妖艳女人匆忙跑过来：许公子，我叫叶渊，是狼盟4位副盟主之一。他来到面前，立马做了一个自我介绍。狼盟除了盟主张笑月，还有4位副盟主，每个人都有明镜巅峰的实力。许良没有说话，目光平淡地看着他，等待下文。我觉得盟主他们错了。叶渊神情激动，满脸狂热。许良突然来了兴趣。一群蠢货，哪里知道您的伟大？他们敢不识好歹地拒绝您，已经有了取死之道。顿了顿，叶渊竟然直接跪了下来。给您当狗是他们的荣幸，我愿成为您手下的忠犬，追随于您。他语气虔诚，没有丝毫伪装。许良目光平静，这女人有些姿色，可惜不是女主，容貌也没达到女主那个层次，他没有兴趣。想给我当狗的人有很多，我对你不感兴趣。说完，许良就准备离开。叶渊顿时就急了，突然他想到了许良之前说的游戏，连忙说道：您不是有个游戏要狼盟参与吗？我可以带领狼盟成为您的狗。许良脚步一顿，一副饶有兴趣之色。他要找一方听话的势力，其他势力需要他去培养，狼盟是现成的。如果狼盟听话的话，倒也不用灭了，就凭你一个人。跟你一样的副盟主可是有3位，上面还有一个盟主，你能说服他们？见起了效果，叶渊松了一口气，回答道：您不需要不听话的狗，既然那群蠢货不识趣，我就帮您杀了。说这话的时候，他语气没有丝毫的变化，仿佛不是在说杀了同伴，杀了同生共死的兄弟，而是在说杀之计。有意思。许良越来越感觉有趣了。这次他没有拒绝，就看这位狼盟的副盟主到底能做到哪一步了。期待你的表现。看着许良远去的背影，叶渊缓缓起身，眼里的狂热分毫不减。我不会让您失望的。他为什么对许良如此狂热？还要从几个月前说起。
叶渊负责狼盟的情报，当时他负责调查魔都郊外的地下训练场，出现了很多神秘人作为魔都地下组织的地头蛇。突然出现这么一个地方，当然要调查清楚。然而，他派了一波一波的人过去，却没有查到任何消息。在继续让人深入调查的时候，那些人却是再也没了消息，极大概率已经死了。从此，他再也不敢深入调查了，只能从落单之人入手。可是这些人藏得很严实，全身笼罩黑袍，谁也不知道谁。一次偶然的情况下，他惊鸿一瞥看到了许良，于是他让人调查许良，希望能得到线索。结果毫无疑问一无所获，但他没有放弃，派人深入调查，又是不见了踪影。一道灵光乍现，两者会不会有什么关系？地下训练场会不会是许良建立的？恰好这个时候天网出世，其展现出来的力量让黑暗世界恐惧，令全世界震颤。随后又出现了银河集团，其生产的基因药业令无数人疯狂，无数势力派人去调查，狼盟也不例外，又是他派的人。结果竟然和前2次一样，派去的都死了。或许其他人不觉得有什么，许家大少、银河集团、天网三者之间根本没什么联系，但他却脑洞大开，会不会是许良，又或者说是许家研制出了基因药业，建立了银河集团，还暗中培养了无数高手，建立了天网。这个想法一出来，他呼吸急促，心跳加速，一股强烈的悸动涌上心头。一个站立世界之巅，以天地为棋盘，众生为棋子，把一切操控玩弄于股掌之间的模糊身影浮现在他脑海。只是一个猜测，就让他无比疯狂和着迷，整个人站立起来，感觉浑身血液在沸腾，激动到浑身发抖，恨不得立马臣服在那个人脚下惊天。近距离面对许良，那股超脱凡俗的气质让他心里模糊的身影渐渐清晰起来。于是就有了刚才一幕，他不惜杀掉所有兄弟朋友，只求追随在身边，不要说臣服在他脚下，为他杀光狼盟所有人，就是让他去死，他也愿意。那个人实在是太让人着迷了。另一边，许良坐在车上翻看着平板电脑，里面是关于叶渊的所有信息，从出生到现在发生过什么事，接触过什么人，还有专门的心理师对他的性格进行分析。看完之后，他微微挑眉，是联想到什么了吗？信息上叶渊调查过他地下斗兽场、银河集团，当时他也收到狼盟在调查的消息，问他怎么处理，只是当时他担心影响剧情，就没有动手。不过他做事向来不会留下任何证据，不会有查到他的可能，应该只是那个叶渊的联想，没有任何证据，单凭一个猜想就做到了这个地步。这个女人的心理疾病有些严重啊。通过叶渊的信息，有心理医生对她的性格做了评估，她是十分善于幻想且慕强的女人，这也就不足为奇。她刚才的行为了，该怎么处理呢？许良沉思，叶渊没有证据表明幕后之人是他，却联想出了一部分。谨慎如他，自然不会允许这样一个不稳定因素存在。这是一个人才，杀了有些可惜，那就试试心灵控制的效果吧。披星戴月酒吧，现在才晚上8点，却已经有很多人涌入其中了，只因为昨晚夏青秋在酒吧出现过。消息传出，无数人蜂拥而至，都想来见识一下黑道女王的风采。不只是普通人前来看美女，还吸引来了一群公子哥。2楼一个雅间里，一群身穿名牌、气质不俗的年轻人聚集在一起。没错，他们也是为了夏青秋而来。这群公子哥可能本事没有败家第1名，但要说起美女，一个个别提多精神。看刘少一副肾虚的样子，最近又换了几个女人啊？庄大少大哥不说2个，我可是听说你包养了一对姐妹，能挺得住吗？呵，一天天只知道女人，总是一天死在女人肚皮上。谭少你清高，你了不起。那你怎么还跟我们来看夏女王？我还是第一次来魔都，听说这位夏女王不比那位女神一差，真的假的？那位女神还真是。张涵，你 TMD 想死滚一边去，别连累我们。梁哥的女人也敢打主意，真是不知道死字怎么写。本来包厢里谈笑风生，一片和睦景象，突然剑拔弩张起来，一群人都不由自主离那个叫张涵的公子哥远了些，看向他的目光仿佛在看一个死人。张涵，我是谁？我干了什么？我 TM 说了什么？我不就说女神也很漂亮吗？而且一句话还没说完呢。看他不是故意的，有人解释了原因，原来是之前有个公子哥在背后说了几句许良女人的坏话，当天晚上就被灭门了。那个公子哥现在还在贫民窟当乞丐呢。听到解释，张涵被吓得浑身冷汗，汗毛直竖，后怕不已。正在这时，有个公子哥闯了进来，都别他妈吹牛逼了，夏女王出现了！嗖嗖嗖，一群公子哥豁然起身，一溜烟冲了出去。他们现在在2楼，从这个角度恰好能将1楼的场景尽收眼底。此时此刻，原本嘈杂的大厅显得很安静，真落可闻。所有人瞪大眼睛，直直盯着前方门口，满是期待。没过多久，
穿着一袭长裙，高雅端庄，妩媚妖娆，一副女王气质的夏青秋缓缓走了进来。夏青秋依旧是那般光彩照人，她身旁跟着一个长相清秀的妹子，齐耳短发，穿着衬衣紧身裤，显得极为干练。她就像是保镖一样守护在夏青秋身侧。许多人想要靠近，却在看到她冷冽的目光后退缩了。至于旁边还有个林浩，被他们不知不觉地忽略了，实在是平平无奇。哇塞，真的是夏女王哎，终于见到真人了，果然美艳无双。无论看多少次都不腻，要是娶回家，谁还下床啊？卧槽，那家伙谁啊？他难道是要向夏女王表白？突然，一道人影闯入他们的视野，纷纷定睛看去。只见他穿着一身西装，发型洋气，打扮得人模狗样，正手捧一束鲜花走向夏青秋。季伯常出身季家，虽然比不上4大家族，却也有数百亿的资产。只是他的身份有些尴尬，是季家的二公子，头上还有个大哥季伯初，比他有能力。他想要继承家产，几乎是没什么可能，除非找到外援支持。可是有实力、有合作意向的，都会找他大哥。他则是被人华丽丽的忽略了。这时他听说了夏青秋不仅长得漂亮，还十分有能力。如果把她追求到手，不仅能得到一个绝色佳人，还能获得魔都道上第2大势力星月会的支持。于是他就开启了狗皮膏药模式的追求。前几次都失败了，这次他可是有备而来。当他来到夏青秋面前时，几个小弟提前一步出现。一个由999朵玫瑰花组成的心形已经摆好了，中间是一颗颇大钻石，价值起码上千万。旁边还架起了乐队，一首充满甜甜恋爱的歌曲响起。青秋，我喜欢你很久了，做我女朋友吧。季伯常单膝跪地，把手里的花递到夏青秋面前，语气真诚地说道：他谁啊？癞蛤蟆想吃天鹅肉，也不去撒泡尿照照镜子。追求夏女王，他配吗？配几把？呵呵，都什么年代了，还想用这种方法逼宫，老掉牙的把戏。看到有人追求女神，围观人群顿时就不干了，一个个嘴下不留情。季伯常，他的确是想以此逼迫夏青秋答应。电视里不都这么演的吗？小说里也是这么写的，一个个最后都抱得美人归。怎么到了自己这里就不一样了呢？看周围人群的反应，还叫答应他亲一个，一个个恨不得把他大卸8块2楼。一群公子哥看着好戏，纷纷幸灾乐祸。啧，原来是季伯常啊，没看出来这小子下手挺快。这是迫于他哥季伯初的压力，准备拉星月会成为他的助力啊。可惜注定要失败了，人家夏女王连3大公子都拒绝了。听说梁哥也追求过没有成功。卧槽，真的假的？不然呢？瓜子花生准备好，等着他被打脸吧。夏青秋脸色有些不好看，他都拒绝这家伙好几次了，这次还当着这么多人的面逼迫。要不是顾及对方的身份，他都懒得理会现在这个局面。他有些为难，答是不可能答应的，直接拒绝又不太好。现在星月会正处于关键时期，不适合树敌，何况还是季家那样的大家族。似乎看出了他的为难，林浩上前一步：兄弟，没看出来吗？青秋看不上你，你还是去找那些小仙女吧。他可不会忌惮是不是什么大家族，反而很是来气，语气丝毫不客气。看到这样的场景，他就不禁想到了许良攻略大师姐，气得质壁分离。你是什么东西？季伯常站了起来，四周传来的声音本就让他有些恼羞成怒。林浩话更是直接把他的怒火点燃，指着鼻子骂道：兄弟，谁 TM 跟你是兄弟？还有青秋也是你叫的？傻逼玩意儿！林浩面色阴沉，正打算给这家伙一个教训，一道悠悠的声音响起：这里挺热闹啊。熟悉的声音让他心里咯噔一下，缓缓转过头，果然看到了那让他恨不得杀之而后快的身影。夏青秋身体微不可察的一颤，该来的终究还是来了。刚才被季伯常表白的一幕吸引，这时候许多人才注意到，旁边不知什么时候多了一位卓氏家公子许良，面露温和笑意，目光落在季伯常身上，后者噤若寒蝉。许良的大名上层圈子都知道，4个字：不要招惹。季伯常虽然纨绔，但在许良面前根本不敢造次，宛如老鼠见了猫，瑟瑟发抖。滚吧！淡淡的话语响起，季伯常打了个冷战，连忙灰溜溜准备离开，却被许良叫住了。回来！季伯常脸上露出一个比哭还难看的笑容。梁哥，把这些垃圾带走。另外，顿了顿，许良缓缓走近几步，拍了拍他的肩膀。他是我的猎物，明白吗？明白。季伯常汗如雨下，根根汗毛竖立，后背更是被冷汗浸湿。因为距离比较近，林浩、夏青秋都听到了，两人脸色不断变换。夏青秋心中一沉，许良果然不再掩饰了，他该怎么应对？林浩顿时就炸毛了，怒目而视，浑身颤抖，气到爆炸。如果眼神能杀人，许良此时
恐怕已经化成灰了。他知道许良很渣，却没想到能渣到这个地步，简直渣出了一个新的境界。才把大师姐睡了，又找上了二师姐。想到这里，他又不禁自责起来，都是他把大师姐害了啊！丁，林浩对你产生愤恨情绪，反派值加999。丁，林浩产生自我怀疑，反派值加888。让小弟把地上的花收起来后，季伯常就圆润的滚了，太恐怖了！没想到夏青秋是许良看上的女人，跟梁哥抢女人，那不是厕所里打灯找死吗？他是谁啊？好帅，好有气质，笑起来感觉好暖。别说，他和夏女王站在一起，我竟然丝毫不感觉违和，郎才女貌。我知道，嘿嘿。魔都有4大家族，你们知道为什么只有3位公子吗？因为还有一位凌驾于3大公子之上，或者说那3位公子根本没法与其相提并论的资格。没错，他就是许家的大少许良，年轻一辈见到没有不叫一声良哥的。众人都被许良的容貌和气质震惊，几乎在场所有女人都激动得合不拢腿，即便是男人在他面前也感觉自惭形秽，生不起嫉妒之心。没有在乎林浩那杀人般的眼神，许良淡笑看着夏青秋，不请我上去坐坐。深吸一口气，夏青秋平复下心情，伸手示意许公子请。随后2人一起朝楼上走去，林浩紧紧地跟在后面，要是许良图谋不轨，就立马出手阻止。虽然他也知道并没有什么卵用，刚上2楼，迎面就遇到了一群公子哥。这些公子哥哪里还有之前的谈笑风生，一个个仿佛犯了错，等待老师批评的小学生。梁哥好。许良笑着点了点头，径直和夏青秋一起上了3楼。见没有怪罪他们的意思，一群人终于长出口气，许多人额头已经冒出冷汗。其实他们也知道，只要不得罪许良，他就是儒雅随和的卓氏家公子；要是得罪了他，表面依旧是温文尔雅，不过手段却让人不寒而栗。谈笑间杀人，说的就是如此了。3楼，夏青秋的办公室，除了许良，还没哪个男人进来过。进门的时候，他顿了一下，看向夏青秋。我不希望有人打扰我们的好事。夏青秋心中涌起一股不好的预感，却不得不按照他的意思做。你们下去吧。女跟班恨恨地瞪了许良一眼，不甘地走到一边生闷气去了。他不是没想过护主，但对许良他是真的无可奈何，毫无还手之力。林浩却没有走，脸色难看至极。以前攻略大师姐的时候，还是一副翩翩君子的形象，现在都不掩饰了吗？他该怎么办？渐渐的，林浩眼神变得坚定，就算不是许良的对手，也不能让二师姐被欺负。拼了！他好像不听你的话啊。许良饶有兴致地看着，神色揶揄。林浩，我叫你下去。夏青秋抿了抿嘴唇，再次下令。林浩依旧没有动，眼睛死死地盯着许良。许良，你要干什么？有什么就冲我来。非要逼我动手，何必呢？轻飘飘说了一句。许良出手了，伸出2根手指。林浩早就防备着他，一见他动手就连忙躲避。只是他很快发现，一股气机将他锁定，根本躲不了。任他心里如何咆哮怒吼，却只能眼睁睁看着许良的手指接近，在他身上连点几下。一股极致的虚弱感袭来，他整个人软倒在地。好了，这下不会有人打扰我们了。许良微微一笑，话语平淡，仿佛只是做了一件微不足道的小事。夏青秋瞳孔收缩，通过询问，他也知道了这位小师弟不仅不弱，还很强，实力达到了暗境巅峰，却是被毫无反抗之力的拿下了。许良的实力又有多强？绝对不是普通的化境宗师。他不敢反抗，跟在许良的身后走进了办公室。林浩双眼暴突，恨怒欲狂。他是万万没想到，他学医6年，对身体各个穴位更是了如指掌，没想到也会有被人点穴放倒的一天。随着许良让把门关上，他便再也看不到2人的身影。林浩气抖冷，反派值加888，丝毫没把自己当外人。许良一屁股坐在沙发上，见夏青秋愣在那里，勾了勾手指，过来。夏青秋眉头紧蹙，从刚才开始，他就感觉许良跟之前完全不一样了，彻底不在他面前眼射面对这样的许良，他没来由的心慌。犹豫了一下，他来到沙发边坐下，与许良保持了一段安全距离。坐那么远干什么？搞得我跟什么坏人似的。夏青秋倒是希望他是个坏人，坏人都没有他坏。下一刻，一只手伸了过来，暗境初期的他还没来得及反应，就被揽住了腰肢。微微一用力，他整个人不由自主地投入到了一个怀抱里。没错，许良是彻底不装了。他不是那些舔狗，不会被一个女人牵着鼻子走。要让他如沐春风，前提是给你面子，你得接着。前面也说了，他的耐心有限，还有其他女主在等着他呢，怎么会一直在一个女主身上墨迹？既然给脸不要，那就摊牌好了。就是不知道
能不能承受得起他摊牌后的手段啊？伸出手挑起他的下巴，清冷不失妩媚的脸庞抬起。看到他眼里的一丝倔强，许良轻笑一声：“我们来玩个游戏怎么样？”清冷如夏清秋，何时被一个男人如此亲近过？还是被搂在怀里。他脸上满是羞愤，一双美眸仿佛要喷出火来。你要是赢了，我就放过你，从此不再来骚扰你。什么游戏？夏清秋一怔，面对这种状态的许良，他实在有些害怕。一听可以摆脱这样的处境，就连忙问道：“游戏吗？就是我代表狼盟，和你的星月会逐鹿谁是魔都第一势力好了。”夏清秋撇过头去：“你一个人就能拿捏我了，这还怎么玩？他还不如直接认输呢。”似乎看出了他的想法，许良继续开口：“放心，我不会出手，也不会派人去帮助狼盟。你说的是真的？”夏清秋又把脑袋转了回来，直直盯着许良：“我什么身份？会说话不算话。”夏清秋陷入了沉思。现在星月会跟狼盟的实力差不多，但他还是有信心能赢。不是还来了个小师弟吗？林浩在许良面前不堪一击，可确确实实是个暗境巅峰高手，胜算很大。而且这可能是摆脱许良纠缠的唯一机会，他不想错过。咬了咬牙，夏清秋同意下来：“好，我答应你。”许良笑了，笑容让人难以捉摸，还是有些天真了啊。或许是想急着摆脱许良，他还是有些地方没想到。他说了不会出手，也不会让人去帮狼盟，可却没说不消耗他这边的力量啊。况且就算狼盟输了也没什么，他许良看起来像是说话算话的人吗？无论输赢都逃不脱他的掌心队了。要是我输了呢？夏清秋有些紧张地问道。你输了，包括你，整个星月会全都要臣服于我。看到许良嘴角的笑意，他心中一颤，突然有些后悔答应他这个游戏了。好了，游戏的事情商量好了，接下来我们双方盖个章吧，算是达成协议的仪式。什么意思啊？等夏清秋回过神来的时候，许良的脸已经近在咫尺。下一刻他瞪大了眼睛。别说调戏了这位黑道女王还挺有意思，许良乐此不疲。夏清秋羞愤欲绝，却又不敢动手，委屈也只能忍着。就喜欢你看不惯我又干不掉我的样子。当许良出来的时候，已经是半个小时之后了。外面林浩感觉力量在慢慢恢复，可以尝试着解决了。他心急如焚，汗水把衣服都湿透了。两人孤男寡女在一个房间，他生怕二师姐像大师姐一样被欺负的不要不要的。突然门打开了，他连忙看去，只看到许良从里面出来，随后看都没看他一眼，径直离开。林浩那个气啊！叮！林浩心态爆炸，反派加999。他更加努力解学，要去看看二师姐的情况。有一个人比他更快，短发少女一闪身冲了进去，看到坐在沙发上失神的夏清秋，还以为他被欺负了，顿时怒火上涌：“我去杀了他！”说完就转身准备去追许良。之前许良来过好几次，也是让他到一边去耍杀，并没有把夏清秋怎么样。如果知道许良会用强，他就算是死也不会让他和夏清秋单独相处的。当年他被仇家追杀，是夏清秋救下他，最后更是帮他报了仇，很是感激。小七回来！夏清秋连忙叫住了他。短发少女疑惑回头，这才发现盲点。她除了衣服有些凌乱之外，并没有什么大碍，不禁松了一口气。在夏清秋看来，小七不仅是他的手下，平时都把她当亲妹妹看待，出于对她的保护，绝对不能让她去招惹许良门外。听到少女的愤怒声音，林浩终于是解开穴，一溜烟冲了进去。二师姐！他一眼就看到夏清秋头发散乱，衣服有些褶皱，当场被气得质臂分离。听夏清秋解释后，他又感到庆幸，除了被占便宜，模样像是被那啥外，并没有失身。其实他想多了，许良的实力怎么才区区半个小时？夏清秋可是暗境，应该有跟他道汞的实力，走出披星戴月酒吧。许良正考虑今晚去找哪个女主呢，突然脚步一顿，随即不动声色地继续朝前走，仿佛什么都没有发生，嘴角却浮现一抹似有若无的笑意。回许家大院，司机尽职尽责地开车。许良说出要去的位置后，目光透过车窗落在一个方向。有意思，他脸上是饶有兴趣的表情。就在刚才，他察觉到了一股强烈的杀意，是冲他来的。实力还不低，达到了暗境巅峰，那人隐藏的极好，隐匿之术堪称顶尖，不过还是没逃不过他的感知，对方是个杀手。他获得的过神级刺杀技能还交给了天网成员，那股气息瞒不了他。会是谁派来的呢？许良挑眉，有些若有所思。保镖是真的该换一批了，什么人都来跟踪还得了。不过话说回来，系统奖励的保镖呢？到现在还没来，不会是迷路了吧？车子平稳地行驶在街道，一辆车落后一段距离，悄然跟随，却不知道自己已经暴露了。来到许家的地界，暗中有强者守护在周围，很快就发现了有人跟踪。但在收到许良的消息后，
他们选择按兵不动，尽量把自己身形隐藏好。就这样，跟踪的车子不知不觉来到了许家大院，堪称进入了死神的领地。当许良的劳斯莱斯在大院前停下，一辆奔驰飞快地冲了上来，一个华丽的漂移后停下，紧接着一道火红的身影下来，拦在了许良面前。叮，保镖已到，请宿主自行收服。许良，系统你认真的？他能从这女人身上感受到那股强烈的杀意。一个要来杀我的人，你告诉我是保镖。对了，记得当时抽到保镖奖励的时候，上面说到保镖会以不同方式出现，以杀他的方式出现，挺心引哈，收回心神。许良这才认真打量起这个杀手。杀手是个女人，还是一个十分漂亮的女人，一张鹅蛋脸美到不像话。她穿着一袭红衣，仿佛鲜血浸染，给人一种妖媚的感觉。很快，他发现了一件有趣的事情，这个女杀手竟然有气运在身，有主角光环，难道是某部女频小说的主角？许良心中猜测。见她如此平静，女杀手眉头紧皱，心里越发肯定了那个猜想。她来魔都已经有段时间了，一次偶然，她发现了地下斗兽场的存在，看到那宛如人间炼狱般的场景，一向正义的她决定将其打垮。然而经过暗中追查，她发现里面竟然有画境宗师坐镇，要不是她隐秘之术顶尖就被发现了。拿地下斗兽场没办法，他决定把幕后黑手揪出来。他不只是一名出色的杀手，还是一个顶级黑客。要查出幕后黑手还不简单，还真不简单，或者说是查不到，毫无线索，就像是凭空出现的一样。这让他不禁想到了天网，那个突然冒出来的既神秘又恐怖的组织，在他顶级黑客技术调查下也是如此查不到。这就不得不说起他来到九州的原因了。从天网在黑暗世界为非作歹开始，他就开始追查。起初他什么都查不到，终于几个月后，他发现了一点问题，没错，就是一点，天网传递信息的方向是九州。地下训练场的事情让他不禁联想到了天网，两者之间会不会有什么关联？于是他开始着手调查魔都的各大势力。一座山被挖空，不可能凭空出现，肯定有大势力的支持。经过几天的排查，他把目光落在许良身上，其他人都在他顶级黑客技术下显现得明明白白，唯独这个人他查不清楚，应该说查出来跟事实不相符。既然查不到，那就试探一下好了。一想到那么多人因许良而死，他就杀意浓烈。从许良此时的反应看来，他似乎是查对了。要知道，一般人在他这股杀意下早就被吓破胆了，哪里还能这般淡然悠闲地打量自己？他冷声问道：天网是不是你建立的？许良摩挲着下巴点了点头。是。女杀手亚麻呆了一下，没想到许良回答这么直接，一身杀意都快化成实质了。那些人是不是？还没等他说完，许良就说道：是我下的命令。他目光很平静，既然说出来了，就没有让这个杀手离开的打算。只有两个选择，要么死，要么臣服。女杀手不说话了，身体在发抖，杀意沸腾到了极点。叮，血色蔷薇恨怒欲狂，反派之家999。血色蔷薇，许良心中一动，在脑海里搜索起关于血色蔷薇的记忆。虽然他不在黑暗世界，但那边的事情他可是一清二楚。天网收集到的信息都会传送给他。要把女主进入家族，他平常没时间去细看，只粗略扫一眼，这一眼就足够了。他可是有过目不忘的能力。血色蔷薇，25岁，孤儿的他从小被拐卖到一个佣兵团，训练时他在一众孤儿中脱颖而出，经过无数个日夜的艰苦努力后，逐渐成长为一名顶级杀手。跟其他杀手不一样，他只杀恶人，任务不是杀穷凶极恶的人，他不接。遇到有人作恶，他会不要钱出手击杀，甚至会主动去杀那些为非作歹的人。他就像是黑暗世界的一股清流，哪里有人作恶，哪里就有他的身影。偏偏他实力极强，很少人是他对手。他似乎很喜欢蔷薇，杀完人之后总会留下一朵蔷薇花瓣。渐渐的，血色蔷薇之名流传开来，原来是个圣母。许良啧了一声，心里已经肯定了这是某部女频小说里的主角。孤儿开局，顶级杀手，顶尖黑客，喜欢行侠仗义，哪里有压迫他就去哪里。可以说圣母行为很严重啊。说好听点是圣母，难听点就是多管闲事。人家做什么需要你多事？而且就算他救的那些人里一定都是好人吗？好不容易找到灭门仇人，花钱找杀手去杀，你却把人救了下来。对于这个血色蔷薇能找上他也不奇怪。他圣母想要为天网杀的人讨回公道，开始调查天网，又是顶级黑客，外加反派与主角的惺惺相惜，这才一路找到他。想来刚开始他也不确定，不然早就趁他不被暗杀了。像叶渊那种会脑补的，总归只是极少数。其实许良对这种圣母没意见，但要是多管闲事管到他身上，
那就是找死了一把血色的匕首出现在手中。蔷薇眸光冷冽，我这就为那几十万死去的冤魂报仇。说完就飞速朝许良掠来，因为速度太快，划出一抹红色的残影。许良撇了撇嘴，圣母就是这样，喜欢自我感动。看着迎面而来的人影，他直接伸出手，一把抓住了他的脖子。蔷薇惊骇欲绝，刚才他朝许良杀来，刚准备挥出匕首抹掉许良的脖子，下一刻他整个人无法动弹，一把就被抓住了，就像是他跑过来主动被许良掐住脖子一样。他想反击，却发现自己根本动不了化境宗师。这时他才感受到许良的实力。是了，能掌控那么多化境宗师，他的实力又怎么可能弱了？这次是他大意了，落到你手里，要杀要剐随便，我绝不皱一下眉头。但是你别得意，你杀了那么多人，总有一天会受到法律制裁，坏事做尽是会遭报应的。瞧瞧，一出口就是正义不屈，主角实锤了。叮，血色蔷薇对你产生愤怒情绪，反派值加666。许良笑了，笑容很灿烂，他已经想好怎么对付这个女主角了。不知怎的，看到她脸上的笑容，蔷薇有一种头皮发麻之感。还不等他多说什么，许良手指在他身上连点几下，松开手后，他无力地软倒在地。这次可比点在0号身上的几下要狠，不懂穴位，没有许良是解不开的。带下去，发动心灵控制，必须打破他的心理防线，或是让他甘心臣服。这位女主角的心智坚定，没那么容易控制奴役。不过她有的是手段。随着她话音落下，2个女保镖上前把蔷薇带了下去。昏暗的地下室里，这里看不到一丝光亮，听不到一点声音，只有永恒的黑暗。浓浓的黑暗将她包裹，蔷薇仿佛回想起了小时候被人贩子拐卖时的恐惧。她想挣扎，想要逃离，却没有丝毫力气，连咬舌自尽都做不到。1个小时，2个小时，5个小时，10个小时过去，她现在又饿又困，心里的恐惧逐渐蔓延开来。咔嚓，这时房门被打开了，她连忙看去，只见许良走了进来，身后还跟着一个女人。许良饶有兴趣地打量起她，披头散发，脸上的疲惫之色可以看出她一夜没睡，哪还有昨天的风采。杀了我！声音有些嘶哑，是一夜没喝水造成的。杀人是犯法的，我又害怕遭报应，又怎么会杀你呢？许良语气有些玩味。蔷薇语塞，知道他是拿昨天自己的话戏耍自己，他心里已经开始后悔来找许良了。我有些好奇，你们杀手组织里手下犯了错是怎么处理的？叮，血色蔷薇对你产生愤怒情绪，反派值加777。叮，血色蔷薇对你产生仇恨情绪，反派值加888。叮，血色蔷薇对你产生恐惧情绪，反派值加999。叮，10几分钟后，蔷薇蜷缩起来，似乎是失去了兴趣。许良对身旁的女人说道：“他就交给你了，不死不残不精神病就行，我还有用。”说完，许良转身离开了。是，公子，保证完成任务。他是一名教官，负责过天网杀手的训练，不仅精通杀人技，折磨人也不差。什么？爸，你说什么？我们老家拆迁了。一个青年猛地站了起来，眼睛一眨不眨地盯着自己老爸。青年名叫叶轩，刚毕业准备找工作呢，谁知道他爸突然告诉他老家拆迁了，那尼玛还找个屁的工作啊，直接躺平不香吗？我记得咱老家范围挺大的，应该能补偿不少吧？他有些希冀地追问。叶父笑呵呵地说道：“那是当然，拆迁费5000万。”说完，他还拿出合同。叶轩脑袋有些眩晕，连忙定睛看去，果然看到5000万的数额，他激动了。这种感觉比天上掉馅饼还要爽无数倍。看到儿子这副模样，叶父笑了，不禁想起了当初自己得知这个消息时候的样子。直到签了合同，钱拿到手后，他才彻底相信这一切的小轩。现在咱们家有钱了，你就给我找个儿媳妇回来，不用担心花钱。还有，我们家发达了，那些亲戚朋友也要通知一声。半晌，叶轩才恢复平静。听到父亲的话后，他眼神闪烁。爸，等一下，暂时不要通知那些亲戚朋友。怎么了？叶父有些不解地问。把的消息告诉他们了，他们找我们借钱怎么办？顿了顿，叶轩继续说道：借钱也没什么，亲戚一场互相帮助也是应该的，可就是不知道这些亲戚里面哪些是真和我们一条心。听到儿子的话，叶父若有所思地点了点头，觉得有道理。见父亲听进去了，叶轩故作神秘地开口道：你想不想知道那些亲戚的真面目？你的意思是，爸，我们假装破产吧？叶轩家里算是小康家庭，父亲开了一家水果工厂，每年赚不了多少钱，温饱却是没问题。这，叶父也想到了儿子的打算，有些犹豫。我们假装破产，
然后向他们借钱，看谁愿意借给我们，这些才是我们真正的挚爱亲朋。有什么好纠结的？要是那些亲戚连一点钱都不肯借，我们还有必要走动吗？叶轩继续劝道。他也是看过一个视频突然冒出来的灵感。视频里有个人中了彩票，告诉亲戚朋友们后，纷纷找他借钱，他也欣然借了。等他钱花的差不多了，再去那些人还钱时，一个个装聋作哑。于是他打算反其道而行之，先下手为强，以破产为借口找他们借钱。他们借了就说明是真正的亲戚，不借说明心里没他们，以后需要帮忙的时候他们不会出手。在编了一个理由之后，两人就开始各自打电话发消息。叶父，三哥啊，那个我们家破产了，还欠了500万，能不能向你借点钱啊？哎呀，我们家也困难，家里2个孩子读书，实在拿不出钱，你问问别人吧。叶父傻眼了，没记错的话，三叔家今年承包了一项工程，赚了几百万，还买了新车，换了新房吧。叶父又继续打电话，李哥，我们家破产。嘟嘟嘟，真是不打电话不知道啊。平日里称兄道弟，见面比谁都亲，遇到麻烦的时候那叫一个跑得快，真是应了那句话，做兄弟在心中。有事电话打不通，叶父在忙着试探交情，叶轩那里也没有闲着。他点进了同学群，毕业了，大家都在干嘛？感觉现在工作好难找啊。在华为实习了几个月，刚刚转正，谢邀，人在漂亮国，刚下飞机，正准备去特死了。真羡慕你们的人生那么充实，我家里房子比较多，没事就拿着麻袋去收租，生活单调枯燥又乏味。清一色的消息都是凡尔赛。正在这时，一条突兀的消息弹了出来，叶轩，同学们，我们家破产了，欠了500万，能不能向你们借点钱啊？我一定会还的。刚实习转正，工资还没到手，人在漂亮国，消费很大，生活费都不够，这个月的房租还没去收，过段时间我应该会有点空余，没钱。叶轩看着消息，脸上露出果然如此的表情。这就是现实，还好自己英明，提前看清了他们的真面目。他冷笑，不知道你们知道我家其实没破产，还是千万富翁的时候会有什么感想？突然他脸上的冷笑僵住了。您已被管理员踢出群聊。叶轩，他知道这些人不会借钱给他，但却没想到为了不让他张口，直接把他踢出群了。好，很好。叶轩怒极反笑。渐渐的他平静下来，犯不着为这些人生气。随后他又盯上了下一个目标，他们班上的学习委员，班花兼校花的李小梦。李小梦可是学校的风云人物，每年奖学金拿到会软，追求者无数，却没有一个成功的，他也是其中之一。不过当时的李小梦太过耀眼了，他就是班上的一个小透明，虽然心中仰慕，却不敢表露心迹。现在不一样了，5000万的拆迁款让他有了对话女神的底气。点开李小梦的聊天界面，他把相同的话复制下来发送过去。虽然是女神，也要考验一下。看到消息已读，叶轩不禁紧张起来，很怕迎来对方的拒绝。你要借多少？当看到这个消息时，他整个人都要跳起来了。李校花果然跟其他人不一样，还是看重同学之情的。他连忙再次发了个消息过去，多少都可以。定，女神向你转账10万。叶轩张大了嘴巴，满脸的不可思议。这可是10万，许多人工作1年都不一定能赚到这个数字。而李小梦呢？听说她有困难，二话不说就把钱转过来了。难道？叶轩不禁想入非非。如果不是喜欢自己，他怎么会毫不犹豫地转这么多钱？另一边，魔都航空公司经理办公室里，把钱转过去后，李小梦家不再理会了10万。对以前的他来说，或许是一笔大数字，但自从跟了许良之后，担任公司经理，他就再没为钱发过愁。在他看来，同学家破产，本着能帮就帮的原则，赚了10万过去，他都没打算对方会还。要是对方不还，10万块就能让他看清一个人，对他来说是赚了。翌日清晨，叶轩从家里出发，先去了商贸城，换了一身名牌衣服，又去租了一辆兰博基尼，站在车旁，顿时吸引了无数目光。打开缺德地图，他来到了魔都航空公司。前段时间不知道谁在群里说过，李大校花就在这里上班。李小梦是校花，追求者无数，以前他只能悄悄暗恋，现在不同了，以前可望不可及的女神，他也想尝试抱得美人归。何况他可能也多少对自己有点意思，否则不可能一下子愿意借给自己10万。怀着激动的心情，叶轩下车，拿出一捧鲜花。门卫保安看他一身名牌，车也是兰博基尼，以为是大客户，就没有拦下。哇，感觉那人好有范儿啊，不知道是哪位大家族少爷，有点小帅，搭配起他那一身阿玛尼，看起来的确有几分气质。集美们还等什么？上啊，说不定就被人家看上了呢，这可是嫁入豪门的机会啊。走在路上，听到4周空姐的赞叹声，
叶轩的心情别提多舒爽了。突然，他眉头一皱，这才想起来，李大校花的工作不是空姐吗？万一要是已经培训完上岗，自己这趟岂不是白来了？他连忙询问一名路过的女孩：“你是来找李经理的？”他在办公楼。女孩有些惊讶，上下打量了他一番，摇了摇头。这人虽然有点小帅，看着也挺有钱的样子，但和李经理的那个男朋友比起来，简直就是一个地下一个天上，或者说根本没有可比性。叶轩没有察觉到女孩的怪异目光，他整个人都愣住了。他没听错的话，李小梦是魔都航空公司的宣传部经理，这简直难以置信。李小梦可是跟他们一样才毕业啊，就算大四没课，他提前过来实习也不用这么夸张吧？想想同学群里一个个装逼说自己工作多好，和李大校花比起来差远了好吗？果然校花就是校花，在学校里那么优秀，出了社会更加厉害。魔都航空公司可是世界500强企业，担任经理怎么也得年薪几百万吧？在接受了事实后，他就感觉一阵尴尬。本来他去买了这身衣服，租了一辆兰博基尼，就是想在李大校花面前表现，这还表现个锤子，人家压根看不上这些好吧？随即一个想法从心底里不发遏制的升起，必须把李小梦追到手。刚毕业就当上了世界500强企业的经理，前途不可限量，以后的追求者一定能多到从魔都排到帝都。趁现在还没人发现这块宝藏，他先拿下。谢了。和女孩道了一声谢后，叶轩就连忙朝宣传部的办公楼走去。宣传部经理办公室，李小梦刚批阅了手下呈上来的文件，正坐在办公椅上发呆，脸上羞涩、幸福、满足，种种情绪交织闪过。他回忆起了和许良相识、相知相爱的一幕幕。几个月前，他空姐培训结束，第一次上飞机就认识了许良。他永远不会忘记第一次看到许良的场景。坐在靠窗位置，他手里拿着一本书，有一股宁静致远、超然物外的气质，那一幕如诗如画，在他心里定格。愣了半晌，他推车来到许良面前：“先生，您要的咖啡？”“谢谢。”许良抬起头，一双眼睛深邃如星辰，脸上的笑容令人如沐春风。两人从此有了交集。在后来的相处中，他越发觉得许良无比优秀，让他都优秀自惭形秽。以自己在学校里拿过不少奖项的知识水平，在许良面前就跟小孩子一样，无论说什么他都能说得头头是道。再后来，他发现许良除了优秀之外还有些坏，经常让他穿各种空姐制服，黑丝、白丝、肉丝、蕾丝，一想到办公室里包括面前的办公桌都有他们的足迹，他就害羞的俏脸发烫。“李经理，外面有个人说找你，他没有预约，被拦在办公楼外面了。”一个女秘书敲门进来说道。李小梦从回忆中醒来，眉头微皱，有些不悦。正想起和梁哥的快乐时光呢，到底是哪个不开眼的家伙？犹豫了一下，他还是决定出去看看。来到外面，看到了被门卫拦下的青年，他皱了皱眉，感觉这人有些熟悉。“小梦，是我啊。”看到李大校花出来，叶轩举手打招呼：“请叫我全名。”李小梦眉头一皱，疑惑道：“你是？”叶轩脸上笑容一僵：“我是叶轩啊，昨天还找你借过钱。”李小梦面露沉思，片刻后想了起来，是有这么一回事。昨晚的确有个同学说家里破产了，找他借钱，念在同学一场，他就赚了10万过去。不过他眉头越皱越深，看叶轩这一身名牌，哪里像是破产的样子，感觉自己被欺骗了，他脸色有些不好看。就听叶轩的声音响起：“李校花，听说你喜欢薰衣草，这是我特地前往最大的花店四季花海买来的，送给你。”说着，他把手中的花递到面前：“我不喜欢薰衣草。”李小梦表情淡漠，转身就回了办公室，留下一句冷淡的话语。叶轩手还举在半空，察觉到旁边保安投来讥讽的目光，他感觉尴尬无比。看着手里的薰衣草，他渐渐皱起眉头。他是听李大校花的一个追求者说的，最喜欢的花是薰衣草。靠，真是信了他的邪，连人家喜欢什么花都不知道，活该你扑街啊！许家大院，许良有些惊奇看着面前一名女子，一张狐媚的瓜子脸，结合他眼里的狂热，给人一种妖异之感。昨天他没有细看，今天褪去了脸上的浓妆，姿色竟然不输于那些女主决战在面前的，正是猜测出他一部分身份，向他跪地表示臣服的叶渊。收回目光，许良端起一杯茶，轻轻抿了一口。你要怎么对付那群蠢货？声音平淡，却仿佛具有一股魔力，穿透人心润武力。我不是他们的对手，不过他们现在对我没有防备，下个毒就能全部解决。叶渊语气里带着强烈的自信，要追随在这位身边，就必须展现自己的价值。许良没有在意这些细节，今天把他叫过来，就是处理这个不确定因素的，倒也不用全部解决，
留一些还有用处。这场游戏总要势均力敌才有意思。看着举手投足间仿佛苍生为棋子的许良，叶渊激动得浑身发抖。随即他沉思起来，考虑控制那些人的可能性。放心，我会赐予你控制他们的力量。他豁然抬头，就见仿佛变魔术一样，一个金属小盒子凭空出现在许良手里。随着按下一个开关，金属盒子打开，一层白气冒了出来，类似干冰挥发产生的雾气。氤氲的白雾中静静躺着一只药剂，来不及惊叹，他就被那只药剂的样式吸引了。他身躯一颤，眼里金芒爆闪，感觉到身体传来一丝渴望。这是基因药液。呵，那玩意儿不过是稀释了几十上百倍的产物，跟基因药剂完全没有可比性。对于无数大佬级人物渴求的基因药液，许良语气之中满是毫不掩饰的不屑。这支基因药剂又与其他药剂不同，在获得神级医术后，他添加了一些药材进去，让药效更好也更柔和，不会损伤根基。有了这份药剂，叶渊可以毫无阻碍突破到暗境，甚至继续提升。到时杀了盟主张啸天后，掌控狼盟不在话下。主人，叶渊愿为主人忠犬，只拿咬啊！叶渊直接跪了下来，眼里的狂热根本无法掩饰。看到基因药剂，他心里的那个猜测已经被证实，直接连称呼都改变了。许良脸上浮现一抹笑意，心念一动，心灵控制技能发动。叶渊并没有什么变化，只是看向他的目光中，狂热之色更浓了。许良眉头微挑，他竟然没有感觉到叶渊丝毫抵抗，也就是说，让他做什么就做什么，去死都愿意。还真是病得不轻，这种慕强心理已经扭曲到变态了。对于一个变态，没人愿意与之打交道，但要是一个忠诚于你的变态呢？当这样一个疯子有了力量和背后势力支持，许良有些期待他会给世界带来怎样的精彩。以后的日子不会无趣了。叶渊接过基因药剂，当着许良的面毫不犹豫地给自己来了一针。注射完后，他感觉自己浑身暖洋洋的，整个人无比轻松。下一刻，他身上一股气息爆发，就这么轻松地达到了暗境，始终无法突破的桎梏就这么解除了。叶渊这时也明白了天网为什么有那么多强者，有这基因药剂，只要时间足够，一统世界都不是什么难事。随即他再次向许良单膝下跪，谢主人赏赐，起来吧。许良脸色平静，叶渊的突破没有出乎他的预料。突然他眉头一动，想到了地下室的血色蔷薇，不知道把这个疯子送下去会不会有什么意想不到的效果。跟我来，帮我调教一个人。他放下茶杯，起身朝地下室走去。叶渊默默跟在身后。地下室，蔷薇已经奄奄一息，却凭着一股意志支撑，没有屈服求饶。咔嚓，房门打开，许良和叶渊走了进来。微微抬起头，他嘴角勾勒出一抹嘲讽：就这点本事吗？定，血色蔷薇对你产生愤怒情绪，反派值加666。定，血色蔷薇对你产生仇恨情绪，反派值加555。许良面无表情，他安排天网教官调教，使用的刑法可能有些非人，却没有脱离人的范畴。血色蔷薇能成为顶尖的杀手，还有主角光环，自然不是一般人。这女人除了一开始的慌乱外，后面就冷静下来，任你怎么折磨，她都没有丝毫反应，导致收割的反派值是越来越少。要想抹灭她的主角光环，还需要很长一段时间。所以他把这个疯子带下来试试。啪，一小皮鞭落下，蔷薇颤抖了一下，却硬撑着没出声。天网教官一脸惭愧地来到许良面前：公子，你先下去吧。他轻叹口气，许良的手下很多，他本来想通过完成这次任务获得更多信任，没想到这女人这么能撑。叶渊从进屋开始就在打量这位血色蔷薇，听到他对许良如此不敬的话，他目光里闪烁着嗜血之色。在他心里，主人就是全部，任何人都不能亵渎。蔷薇恰好看到他的眼睛，顿时头皮发麻，仿佛被什么魔鬼盯上一样。他就交给你了。许良说了一声就离开了，恭敬地目送他远去。叶渊缓缓把门关上，这是主人的第一个任务，他一定要完成。没有尽力，只有一定。他目光越发凶残嗜血，看向蔷薇时，嘴角勾起一抹邪魅弧度。我们来玩个游戏吧。下午，魔都航空公司，叶轩再次找上门来。不知道李小梦喜欢什么花，他就索性没买，直接送礼物，手里拿着一个装饰精美的盒子。可是等他到门口的时候，却被保安拦了下来。站住，干什么的？早上以为这家伙是客户就没阻拦，害得他被上级骂成了狗，什么人都放进去，万一出事了谁负责？这难不倒叶轩，直接当场下单成为真正的客户。来到宣传部大楼，见到了正要出门的李小梦。小梦，在大学里我就喜欢你了，只是那时的你太优秀了，我只能远远看着你。现在上天给了我一次机会，我一定不会错过。
做我女朋友吧。说完，他把手里的盒子打开，一条精致的项链静静地躺在里面。项链很是别致，还镶嵌有一颗钻石，价值最少10几万。然而李小梦却看都没看一眼，甚至还没等叶轩把话说完，他就直接转头离开，并留下一句话：把他给我轰出去，我不想再看到他。门卫闻言额头渗出一层冷汗，李经理这是生气了，不敢怠慢，连忙打个电话让几个保安前来，把人赶了出去。看着李小梦远去的背影，叶轩并没有生气，相反更加坚定了他追求的决心。这种不为外物所动，不爱慕虚荣的性格让他十分欣赏。暂时追求不到也很正常，要知道大学4年李小梦不知道面对过多少追求，没有一个成功的，就知道难度有多大了。但他不会放弃，要是错过了这么优秀的女人，可是会遭天谴的。一下午的时间过去，许良刚走进地下室，一连串的提示音响起。叮，血色蔷薇心态崩溃，反派直加1000。叮，血色蔷薇惊恐万分，反派直加1000。叮，血色蔷薇心神不稳，反派直加1000。许良惊疑，定睛看去，只见女主角头顶的气运消失了大半。此时的她缩在角落里，瑟瑟发抖，偶尔抬起头看向叶渊的目光里满是恐惧之色。听到房门打开的声音，蔷薇身体一颤，仿佛找到了救命稻草，使出最后一丝力气朝许良这边跑来。求求你杀了我，他是个变态，是个疯子，我不要跟他待在一起。还没跑到许良面前，一道身影挡住了他的去路，是叶渊。他便再也不敢上前了，一步步朝后退去，满脸惊恐。主人。叶渊看向许良，目露期待之色，像是做好了一件事等待夸奖的孩子。不错，我很满意。许良伸手要摸他的脑袋，叶渊见状立马把头往前凑了凑，脸上浮现猫被人撸时的幸福表情。蔷薇看到这一幕，瞳孔急剧收缩，难以置信，这个家伙竟然在许良面前宛如猫咪般温顺。主人，你要怎样才能放过我？他有些弱弱地问道。这个称呼是叶渊让他叫的，想他在黑暗世界也是赫赫有名，现在竟然沦落到这个地步。但他是再也不想和叶渊单独在一起了，只要许良提出的条件不过分，他就答应许良。一边抚摸着叶渊的脑袋，一边打量起这位女主角，有些好奇发生了什么，让这位天不怕地不怕的血色蔷薇害怕成这副模样。放过你啊？顿了顿，许良戏谑一笑，你觉得可能吗？蔷薇脸上升起的一丝希望破灭，感觉自己未来一片黑暗，顿时心如死灰。臣服于我。抬起头就见许良正面无表情地看着他，目光充满威严。蔷薇脸色不断变换，有恐惧，有屈辱，有挣扎。许良只是说出了他的最后归宿，就没有再看他了。没有把他的主角光环搞掉之前，就算他愿意臣服，许良也不会相信。许良看向叶渊，把手收了回来。回去处理你的事情吧，需要的时候我会叫你。好的，主人。感受到许良的手离开，叶渊有些不舍。对了，告诉你一个消息。想起什么？许良说道。夏青秋身边有个叫林浩的，是他的小师弟，实力是暗境巅峰。他没有直接去对付林浩，而是把这个消息告诉叶渊，也是看看他的能力。叶渊若有所思，许良已经把这场游戏告诉了他，让狼盟跟新月会一较高下。狼盟代表许良，自己不能让主人失望。按照主人所说，这个叫林浩的家伙的确是个麻烦，到时候在不知情的情况下动起手来，他们必输无疑。不过现在知道了，提前把那个林浩踢出局就好了。谢主人告知。去吧。临走前，叶渊给了蔷薇一个嗜血的眼神，吓得他一阵颤抖。把他交给天网教官后，许良也离开了。他要去看看监控，叶渊一下午到底做了什么。房间里，许良正在看叶渊调教的监控画面。哪找来的羽毛？蒙着眼睛，这是扩大感知。啧。许良仿佛打开了新世界的大门，准备叫个女人过来压压惊。今天该翻谁的牌子了呢？手指在通讯录里划拉着，最后落在一个名字上，任珊珊。被许良提拔成公司的财务经理，与薛有荣、李婉君一起，并称为许氏集团的3朵金花。之前与李婉君一起出去分公司视察，本来打算一起回来，他妹妹任菲菲放假来找他，就带着一起去玩了几天，今天才回来。许良当即拨通电话过去，电话很快被接通，透着惊喜的声音传来：总裁，过来找我。没有征求他的意见，许良发出通知。刚挂断电话，来电铃声突然响起，又是一个女人来电。临近傍晚，落日的余晖洒落大地，映照出一片金色。叶轩再次来到魔都航空公司，但这一次他无论怎样都进不去了。是李小梦下了命令，叶轩彻底没办法了，只能等在门口。李小梦总要下班的吧？这一等就是1个多小时。天色渐暗，李小梦从公司大门出来，他立马就跑了过去。
还没等他靠近，一道身影就拦住了他的去路，是李小梦的秘书。准确的说，是许良把他安排在李小梦身边的，既是保护又是监视他，目光微明。这家伙已经连续出现3次了，到了上报的次数，怎么处理就听许良下令了。叶轩停下脚步，看向李小梦，目光深情。小梦，不知道你喜欢什么，我给你买了这个包，听说女孩子都喜欢。说着，他把手中的包递到面前，憨厚的挠了挠头，还是香奈儿牌子的，同样价值10几万，在普通人眼里，这的确算是高端奢侈品。但在跟了许良后，李小梦才知道什么叫真正的上流，这些耳熟能详的名牌，在他们眼里也就一般。真正的奢侈品都是全球顶级大师手工定制的，逼格不知高到了哪里去。他皱着眉头，本来以为拒绝这家伙2次能够让他知难而退，没想到还不死心，这样下去也不是办法。骗了自己10万，现在看到这个叶轩就恶心。要是天天来找自己还得了，我不需要这些东西。他生气却没有失去优雅，语气冰冷地说道。叶轩似乎并没有听出来，依旧满脸真诚。那你告诉我你喜欢什么，就算是要天上的月亮我也给你摘下来。不要再做这些无意义的事情了。怎么会没意义呢？我是不会放弃，我已经有男朋友了。说完，李小梦就带着秘书离开了。原地是叶轩愣在当场，半晌他才回过神来，随即一拍脑袋，我真是差点就信了。李大校花大学4年，不知道拒绝过多少人，怎么会一毕业就找了男朋友？肯定是他拒绝别人的借口，谁要是相信谁就是傻逼。今天作战没有成功，明天继续。他就不相信了，自己天天来找他，就算是铁打的石头都会被感动，他会没有感觉。坐在车里，李小梦越想越气，这个叶轩很烦，一天来找了他3次，要是许良在就好了，让他知道什么叫差距。于是就有了他给许良打电话。这边许良接到李小梦的电话，甜甜的声音传来：良哥你在哪啊？我想你了。那你过来找我。许良挑了挑眉，斗地主而已，他能轻松把2个平民斩于马下。不了，人家最近不方便。李小梦害怕的连连摇头，随即才想起找许良的目的，怎么就聊起这个了？良哥，告诉你一件事，有个家伙几次3番来找我。当即他把叶轩3次来找他的事情说了出来，没有丝毫隐瞒，连向他借钱也说了。许良心中一动，说家里破产找人借钱，结果自己一身名牌，还花了10几万买礼物，说是骗钱吧。他买礼物来送给借钱的人，怎么看都不是一个正常人能做出来的事，倒像是小说里主角假装破产，试探别人的真心，这就有意思了。许良眼里闪过一丝饶有兴趣，他并不确定，还需要调查一番，明天也要去看看真人才知道。明天我来找你。得到许良的承诺，李小梦在心中给自己比了个耶的手势。许良平时很忙，难得来找他，他也就打电话试试。没想到真的成功了。那个叶轩倒也不是没有用，如果让叶轩知道自己表白3次却没丝毫进展，反倒是李小梦因此能见到许良而对他有所改观，不知道会是什么表情。许良此时正在查看叶轩的信息。叶轩，男，23岁，家住东城67号街道。半年前，叶家老宅拆迁，3天前完成手续，拆迁费5000万。1天前，叶轩和叶父打电话发信息，以破产的名义找人借钱。看到这里，他差不多已经可以确定，那个叶轩就是主角了。感觉主角越来越弱了，不知道能从他身上收割到多少气运，希望不要让他太失望。这时，门外响起刹车声。没多久，一个身材高挑婀娜、相貌绝美的女人走了进来。来人正是任珊珊。良哥，看到许良，他也很高兴，难以置信，公司里那位一言不合就开除的高冷经理，此时竟展露这种小女儿姿态。许良一伸手将她搂在了过来，任珊珊也没抵抗，顺势依偎在他怀里。许良挑起她的下巴：10几天不见，有没有想我啊？当然想，天天都想。他有些害羞，不过周围没有旁人，和许良的关系早已根深蒂固。哦，想我什么？许良抚摸着她的秀发，似是无意间提起：和你妹妹出去玩的怎么样？他心中一紧，露出一抹不自然的笑容。还好，带她去逛了迪士尼，她玩得挺开心的。是吗？什么时候带过来？我这个做姐夫的，给小姨子送个礼物，很合理吧？翌日清晨，叶轩早早地来到魔都航空公司。他现在进不去公司，只能看看能不能在外面提前等到李小梦。等是等到了，他刚想上前，一股风掠过，车子已经开进了公司。叶轩为了显示自己的坚持和决心，他决定在外面等李小梦出来。于是他就这样顶着炎炎烈日站在公司门口，周围路过的人无不被他吸引。哇塞，他好有毅力啊，这么大的太阳他还站在那里，太幸福了吧。要是有一个男朋友这么宠我就好了。
我 TM 要是有这份坚持，还至于母胎单身到现在？话是这么说没错，可是你们看，他好像一条狗啊！没有理会周围人异样的眼神，叶轩知道一些李小梦的性格，人美心善，他相信终究会被他打动的。听到自己的消息后，他一定会出来见自己。人的确出来了，不过却是在临近中午的时候。叶轩被晒得满头大汗，口干舌燥。终于看到李小梦，让他觉得自己的坚持没有白费。李小梦也看到了他，顿时眉头紧皱。你怎么还在这里？我要证明给你看，喜欢你，我是认真的。你觉得你很幽默？李小梦不耐烦，我已经告诉你，我有男朋友了，你怎么还来？别骗我了，你那是用来拒绝别人的话术吧？已经被我看穿了。叶轩满脸的自信。李小梦彻底无语了，懒得跟这种人多说。陡然他眼睛一亮，只见一辆熟悉的车子驶来，在面前缓缓停下。很快许良从车上下来。梁哥你来了。李小梦心中一喜，连忙小跑过去。许良一笑，手腕一翻，一捧薰衣草出现在他手中。我最喜欢四季花海的薰衣草，梁哥你最好了。李小梦惊喜地接了过来，放在鼻尖闻了闻，花香四溢。叶轩，这就是你说的不喜欢薰衣草？此时他感觉有一把刀扎在心上，那股心痛让人窒息不对。等一下，他精神一振，怎么会这样巧？他才追求1天，李小梦就突然多出一个男朋友，难道是他找人假扮的，为的是打消自己的追求？电视、小说里很多这样的套路。正在这时，李小梦伸手挽住了许良的胳膊，看向叶轩。这就是我的男朋友。他脸上是一副幸福的表情，那亲密模样哪里像是请来的演员？叶轩再次感觉心里扎了一刀，不可能，到现在他都不愿意相信。大学4年追求李小梦的公子哥也不在少数，都被毫不留情地拒绝了。他对那些纨绔公子哥很反感，可他为什么还会跟这个家伙在一起？难道是被欺骗了？很有可能，李小梦才出社会比较单纯，哪里是这些老油条的对手？随即他目光不善地看着许良，许良也在打量他，面容清秀，身材中等，有点主角那味儿了。也没有出乎他的预料，这个叶轩的确是个主角。再看他头顶的气运，顿时有些兴致缺缺，竟然比慕白的气运还要少。走吧，先带你去吃饭。许良收回目光，看向李小梦。好啊好啊，今天亲戚来了，我要吃黄瓜。这个要不还是回家了再吃。讨厌。看着两人有说有笑，叶轩还愣在原地，感觉自己的心又被扎了一刀。直到车子发动远去，他才回过神来，连忙跟了上去。让他就这么放弃，他不甘心，必须要查清情况。万一李小梦是被欺骗的，他一定要救他脱离苦海。许良找了一家私房菜馆，还是这里的菜比较符合他的胃口。叶轩也跟来了，他并没有第一时间跟上去，而是打算暗中看看。随后他就看到了李小梦和许良亲密地依偎在一起点菜，两人有说有笑。他还看到那个男人的手放在李小梦的大腿上，占尽便宜。而李小梦呢，仿佛没有察觉到般，依旧和他嬉笑。看着喜欢的女神被这样欺负，他终于忍不住了，起身走向餐桌，中途却被服务员拦了下来。先生，请问您是？这时送餐的服务员路过，叶轩眼珠一转，说道：我跟他们是一起的，这顿饭还是我请。服务员原本还有些迟疑，听到这顿饭是他请，看向他的眼神都变了，那是看有钱人的眼神。就这样，叶轩没有再被阻拦，还享受了一把有钱人的虚荣心。你怎么来了？正在和许良谈笑的李小梦突然看到他，心情顿时就不美丽了。我来吃饭啊。叶轩微笑说了一句，看向许良，加个人不介意吧？这顿饭我请。这顿饭很贵的。李小梦心善，提醒了一句。谁知叶轩听了，大手一挥，自信笑道：一顿饭钱我还是请得起的。心说看来这个家伙也不是多有钱，吃顿饭都让李大校花觉得贵。这就是典型的暴发户心理作祟。好啊，加一双碗筷的事还要感谢兄弟的大方吗？许良微微一笑，让人如沐春风般温暖。有冤大头上门，他没有拒绝。按照刚才点的菜，满满一桌，20几万吧。他不在意这20几万，只是对主角结账时的样子比较感兴趣。叶轩一愣，他还以为对方不会同意呢，都做好极限拉扯的准备了，不由看这家伙顺眼了点。李小梦张了张口，听到许良都同意，就没说什么了。看到一道菜被端上来，李小梦眼前一亮，那是许良比较喜欢吃的菜。当即他拿起筷子夹起，准备放到许良碗里。许良却躲开了，朝自己嘴巴示意了一下，他面色一红，四周看了看，这才把筷子伸到许良嘴边。叶轩，他刚坐下，正准备尝尝这些看起来品相不错的菜是什么味道，看到这一幕，瞬间就气饱了。再看许良的一只手放在下面，来回游走，他顿时脸绿了，索性他也不吃了，就这样直直盯着许良，让他收敛点。许良呢，对此毫不在意。
一边继续纵享丝滑，一边享受女主的喂饭服务。叶轩简直气炸了。叮，叶轩对你产生愤怒情绪，反派值加333。叮，叶轩对你产生仇恨情绪，反派值加444。不知不觉间，一顿饭就在李小梦的服侍、许良的享受、叶轩的羡慕嫉妒恨中结束。梁哥，这顿饭怎么样？李小梦期待地问道，一副准备迎接夸奖的表情。还行，下次继续努力。许良点评一句，而后起身，走吧，今天有时间陪你玩一天。真的吗？太好了！李小梦欢呼雀跃。叶轩傻逼了，满脸怀疑人生。这真是他认识的那个李大校花吗？跟那些傻白甜恋爱脑有什么区别？察觉到一道视线落在他身上，定睛一看是许良，淡笑看着他，他恍然醒悟，记得说过这顿饭是自己请来着。咕咕咕尼玛，刚才看许良和李小梦被气饱了，他现在还没动筷子呢。也就是说，饭一口没吃，还要他去结账。叶轩脸黢黑无比，在女神面前，他却不能失了面子，找来服务员。你说巧不巧？还是刚才那个拦路的服务员？叶轩却是一听价格懵逼了，23万4千，疯了吧？一顿饭20几万，你们是在抢钱？当时服务员脸上的表情就变了，他拿出价目表，明码标价，不信你可以看看。他语气冷了下来，这家伙刚才说的那么霸气，那一桌我请，合着是不知道价格。叶轩拿过来一看，眼前一黑，龙肝凤髓3万，一行白鹭上青天4万，孔雀东南飞4万，这都什么菜名，听都没听过。看他一脸纠结的表情，李小梦阴阳了一句，我说过这顿饭很贵的，要不还是我来付吧。感受到四周投来的目光，叶轩尴尬不已，没办法，自己约的炮含着泪也要打完。陡然听到李小梦的声音，他精神一振，怎么能让女神付钱？当即他把手机拿出来扫码，看着原本父亲给了他100万让他带个儿媳妇回去的钱一下子消失20几万，叶轩肉疼不已。最主要是特么的这20几万的饭菜他一口没吃，简直让他气吐血。心痛的同时，他不禁对许良不耻起来，吃饭竟然让女人付钱，这也让他越发觉得许良就是骗子，李大校花是被骗财骗色了。叮，叶轩心神不稳，反派值加555。结完账，叶轩看了看桌上的剩饭剩菜，又看到许良和李小梦已经朝外走去，他只能心痛的跟上。要不是被服务员异样的目光看着，要不是要去保护李大校花，他高低的把这些饭菜干掉，那可是价值20几万的饭菜啊！这辈子没吃过这么贵的东西，现在也没吃过。接下来，叶轩的煎熬正式开始。在李小梦的提议下，两人来到了娱乐城，身后还跟着一条尾巴，许良也没有在意。送上门的反派值不收白不收，在一个娃娃机面前停下。李小梦投币开抓，哎呀，太难抓了，梁哥你试试。抓了几次，他有些丧气，摇晃起许良的胳膊，若有若无的触感传来，可把远处看着的叶轩气炸了肺。许良微微一笑，直接握住了他的手，教他怎么抓。李小梦有些脸红，许良当众和他亲密，让他感觉十分幸福，有些沉浸其中无法自拔。随着啪一声，一个娃娃落了出来。啊，出来了出来了！李小梦十分激动，许良则表现得风轻云淡。以他现在化境宗师的实力，掌控力道早已细致入微，就算机子有问题，他也能一抓一个准。看他那一脸激动的样子，许良挑了挑眉，我教你抓的，有没有什么奖励？李小梦也没多想，踮起脚尖在许良脸上啄了一下，两人的关系非同一般，这样的举动在他看来十分寻常。远处的叶轩却看傻了，感觉又是几刀在他的心上戳来戳去。叮，叶轩心如刀绞，反派值加666。在许良又抓了一个娃娃后，李小梦直呼梁哥 YYDS， 他不贪心，抓了2个就足够了，继续下一个项目。很快他被电玩摩托吸引，别看他在家里是乖乖女，在学校里是清纯校花，在公司里是清冷经理，其实他也喜欢追求一点小刺激。就比如和许良一起时，他有时候会提出在镜子前看看自己的样子，他有些心动，可他不会开啊。看出了他的心思，许良一笑，想玩我带你啊。啊，把电玩摩托通关，两人又去玩了其他项目，一下午的时间悄然过去。许良放松了心情，李小梦更是玩得嗨皮，感觉无比幸福。叶轩也跟着走了一路，被塞了满嘴狗粮，气到爆炸。他感觉自己的心已经被扎透了，千疮百孔。叮，叶轩心态爆炸，反派值加888。晚上，许良和李小梦回他家，叶轩想跟上，却被一辆车阻拦了去路。那个人他记得是许良的司机，这时候他才后知后觉，原来许良早就发现他了，知道他跟在后面，只是一直把他当小丑，
逗他玩而已，故意戏耍他。叶轩怒不可遏，一巴掌狠狠拍在租来的兰博基尼方向盘上。片刻后，他又连忙检查起来，这车可不便宜，拍坏了他赔不起李小梦家里。梁哥，谢谢你陪我，今天真的太开心了。李小梦很是高兴，眉宇之间都是笑意。许良坐在沙发上，脸上表情玩味。谢我，可不是说说而已，得拿出实际行动。许良一边把玩着手机，一边思忖起来要怎么对付这个主角。他心中一动，不是假装破产，试探亲戚朋友的真心吗？不知道他们知道真相后会怎么看待叶轩一家，应该会很有意思。当即，他编辑了一条信息发送出去，命令下达，剩下的事情就交给手下去处理。叶父的三哥，也就是叶轩的三叔，此时正在新买的房子里吃着火锅，唱着歌。叮的一声，一条信息发来，他不在意的拿起一看，顿时就亚麻呆住了。他老婆推了他一下，咋了？马德亏大了。当即，他把信息内容告诉了他老婆。他们叶家有4个，分家时老大、老二、老三都决定搬出去，老四负责赡养老人，房子留给他。现在老宅拆迁5000万，他们一分都拿不到，你说难受不难受？等等，老四家不是破产了吗？2天前还找你借钱来着。他老婆发现了滑点，突然说道：“这 TM 是破产了吗？明明是发财了。”三叔破防了，看别人发财比他亏钱还难受，他是不是在试探我们？我们没有借钱给他，那以后……他老婆眼里闪过睿智的光芒，操，肯定是这样，我这就问问大哥二哥他们。三叔坐不住了，连忙拿起电话打过去。一经询问才发现，一众亲戚中给叶父借钱的没几个，而他也把老宅拆迁5000万的事情告诉了他们，一个个顿时就气炸了。我们把你当亲戚，你竟然试探我们的真心，把我们当什么了？这些气急败坏的，大部分都是没借钱的，有些借钱的是真把叶父当亲戚，现在得知都是假的，只是在试探他们。所有人都感觉心寒无比，当即一个个打电话过去质问：“老四，你这样做有点不地道吧？发财就发财了，还装穷来试探我们，有意思吗？叶老四，我真 TM 热了狗跟你是亲戚，就那么怕有钱了我们跟你借钱啊？亏我当初还同情你们，真是瞎了狗眼，从此以后不要再联系了。”叶家、叶府一个个接着电话，人都傻了，没想到他们试探亲戚被发现了。听到一个个说断绝关系，不要再联系的话，他是真的慌了。咔嚓，这时家门被打开，叶轩走了进来，看到失神的父亲，不禁疑惑问道：“爸，怎么了？我们试探的事情被发现了，现在那些亲戚要跟我们断绝关系。”叶轩也有些懵，人是群居动物，不能没有交流，就算他提出试探人心，也只是以后那些人提出帮助时不帮忙而已，从没想过断绝关系啊。叮铃铃，叮铃铃，叮铃铃，突然他的手机铃声也响了。叶轩拿起一看，是他从小玩到大的发小，他心里涌起一股不好的预感。电话接通：“好得很，我们20几年兄弟，你就是这样耍我的是吧？既然不把我当朋友，以后就不要再联系了。”说完，对方就把电话挂了。叮铃铃，刚挂断，电话再次响了起来，这次是他的一个同学：“轩哥，你现在还需要用钱不？我家的火被灭了，你要是需要，我立马把搬砖的钱给你。”他想，这个同学借过钱，对方直接说家里着火没时间，就不再搭理他。没想到这次竟然发生天大反转，他心里的那股不好预感愈发强烈了。“你是怎么知道的？”叶轩不傻，很快发现了事情的严重性。“知道什么？别装了，你怎么知道我家拆迁了？”好吧，从网上看到的。你要相信我，我当时是真家里着火了。还没说完，叶轩已经挂断了电话。他连忙上网，震惊：拆迁5000万，用破产理由试探亲朋好友，到底是道德的沦丧，还是人性的扭曲？这家人有钱后，竟然对亲戚朋友下手，不知道是谁曝光发到网上，还登上了热搜。看着一条条新闻，上面还附带他的照片信息，叶轩的手有些颤抖。没过多久，一个个电话再次打了过来，不出意外，全是对他的质问。最后他累了，直接关机，谁的电话也不接。父子2人坐在沙发上，相顾无言。叮，叶轩心神不稳，反派值加666。叮，叶轩心态崩溃，反派值加888。另一边，洗漱完后，李小梦有些虚弱，却不想就此睡去。她珍惜和许良在一起的一分一秒。这时，她正依偎在许良怀里，刷着手机，突然看到冒出来好多新热搜，关于拆迁之后有了钱，以破产理由向亲戚朋友借钱试探人心。梁哥，你对这新闻怎么看？他仰起头询问许良的看法。我当然是插着看了。许良微微一笑，
这些新闻能这么快登上热搜，还是他安排的呢？李小梦翻了个好看的白眼，点进不去一看，很快他就发现了不对劲，这些曝光出来的信息怎么那么熟悉？再看人，好家伙，这不是叶轩吗？难怪不是送花就是送礼物，原来是家里拆迁了5000万等等。他记得叶轩向他也借了10万吧？这是吃瓜吃到了自己头上，他脸色有些不好看。虽然他没把10万块放在眼里，借出去就没有要回来的心思，但任谁被人试探也不好受。这不是你的那个同学吗？这时许良突然故作惊讶道：“我才没有这样的同学。”不提还好，一提李小梦心情就更糟糕了。亏我还借了10万块给他，不行，我必须找他还回来。第二天清晨，叶家客厅里烟雾缭绕，父子2人一句话没说，就这样干坐了一晚上。烟灰缸里的烟头都满了，面对一个个亲戚朋友跟他们解除关系，他们不知道该怎么办了。叶轩很慌，这种局面完全超乎他的预料，觉得这样下去不是办法。叶轩拿起手机开机，叮铃铃，叮铃铃，叮铃铃，刚开机就有一个电话打过来，把2人吓了一大跳。叶轩本来是不想接的，但看到来电显示女神，又不得不接，把我借你的钱还我。电话接通，李小梦没有多余的话，语气冰冷：“小梦，你听我姐。”嘟嘟嘟。叶轩想解释，电话却被挂断了。昨天被许良戏耍的耻辱，晚上得知事情曝光的惊慌，还有一晚上的疲惫，在这时刻一起爆发。他颓废地倒在沙发上，失魂落魄。叮！叶轩心态炸裂，反派之家999。叶父看着一脸失神儿子，不禁有些失望，心里更是后悔起来。怎么就听了叶轩这不靠谱的建议呢？其他事情先不要管，先去睡一觉吧。定了定神，既然事情已经发生，就要想着怎么解决。一晚没睡，精神疲惫，先休息一下，让脑子恢复清醒。叶轩也浑浑噩噩地回到卧室，躺在床上怎么也睡不着。于是他打开电脑，准备再看看新闻。突然一条弹窗浮现，叶轩点进去一看，不禁愣住了。这是他几天前得知家里拆迁后，心情激动之下投了几只股票。几天没看，他发现全都涨了，总共投入没多少，也就10万，现在竟然涨到了30万。叶轩精神大振，一扫刚才的颓然，目光灼灼。因为专业涉及炒股，他比较了解，但这是他第一次往里投钱啊！第一次炒股，才2天就赚了整整20万。难道这就是传说中的祸兮福所倚，福兮祸所伏？还是自己有炒股方面的天赋？突然，他又想到了一个问题：要是我多投一些呢？投个100万，岂不是能赚300万？不过他并没有冲动，决定再试试。这次他把卡里剩下的50万也投了进去，结合股市的30万，凑成80万。困意消散，他在股市里搜寻起来，他激动不已。就算那些亲戚朋友断绝关系又怎么样？只要自己有钱，还怕生活不滋润？不仅如此，他还看到了挽回女神的希望。百草堂，自从中西医交流会后，百草堂就彻底火了。每天来此看病的人络绎不绝，负责看病的老中医又多了几个。一个个员工整天忙得脚打后脑勺，痛苦并快乐着。他们也发现了一个问题，那就是他们掌柜似乎变了。按理说中医崛起，陈坚家应该高兴才对，现在却是整天冷着一张脸。现在他一直待在自己办公室里，平时几乎见不到他的身影。有时候还会发现他站在窗前黯然神伤，好帅啊！他也是爱看病的吗？糟糕，是心动的感觉，好想和他贴贴。我出1万，谁能帮我要到他的联系方式吗？切，我愿意出10万。大厅里突然多出的一道人影，顿时就吸引了所有人的注意。百草堂的人也注意到了，知道这是他们掌柜的朋友，当即有人来引他去楼上。此时有一个女孩已经上楼通知陈坚家了。砰砰砰，陈坚家办公室的房门被敲响。进来。他皱着眉，有些不悦。不是说了不要来打扰我，什么人都不见吗？女孩有些喘气，说道：许公子来了。啪嗒，陈坚家手中的钢笔落在桌子上，划出一道痕迹，整个人激动地站了起来。他在哪里？察觉到自己失态，他又缓缓坐下，平复心情。自从上次他给许良身边那个女人的母亲治病后，2人已经3天没见了。他起初很是伤心，觉得自己被欺骗了感情。可是许良始终没来找他，他开始想起许良的好，在他绝望时出现，帮他复兴中医，教他各种针法，助他完成心愿。慢慢的，他不禁开始为许良开脱，这一切都是自己自愿的。许良从没说过他没有其他女人，而且他们都不是男女朋友关系。这时候，许良之前的布局效果就体现出来了。砰砰砰，房门再次被敲响。陈坚家回过神来，还没等他说尽，房门就被推开了。能这么大胆的，也就只有那个人了。果不其然，就见许良那熟悉的身影走了进来。通风报信的女孩眨眨眼睛，给自家掌柜投去一个暧昧眼神，乖巧的出门，顺便还把门带上了。许良一笑，
打量起这位被他冷暴力几天的女主。陈蒹葭正拿出一本医学古籍在看，她安静地坐在那里，一缕阳光透过窗子照射进来，打在书页上。这一幕如诗如画，不过从古籍是倒着的，就能看出她的心情并不是看起来那么平静。怎么不欢迎我？突然在耳边响起的声音吓得她一颤，原来是许良不知何时来到身边，正一脸玩味地看着她。她也发现书拿反了，脸红得别过脸去。其实想明白之后，她心里的气就消了大半，不然她也不会一直把许良派来保护她的保镖留在身边。但她还是有点小情绪，不想搭理许良。可是随后响起的声音却让她彻底慌了起来。看书能学到什么？还是我来教你针法吧。这一天里，许良哪都没去，一直陪在陈蒹葭身边，又教会了她一种新针法。他对陈蒹葭此时的心情很了解，患得患失，自我怀疑，自己在身边才能给她安全感。晚上，许良依旧精神饱满，他靠在床头，翻阅着今天传来的信息。关于血色蔷薇的消息视频已经看了，不然陈蒹葭也不会没了一点力气。只因今天叶渊又去了一趟，反派值蹭蹭往上涨，距离收割完他的气运也不远了。林浩最近很平静，倒是没有整出什么幺蛾子。值得一提的是，叶渊准备对狼盟高层动手，看来明天又会有一场好戏了。许良被一条消息吸引，是关于另一个主角叶轩的。在知道他是主角后，一直就处于全天候的监视当中，包括生活起居，一天去了哪里，干了什么事情。今天叶轩哪也没去，一直待在家里，坐在电脑前鼓捣着什么。通过黑客入侵，才知道这家伙竟然一直在炒股。让人震惊的事情发生了，叶轩投资的股票几乎全涨了。早上投进去80万，到现在已经涨了2倍，160万。许良若有所思，难道这是主角的金手指？之前他还有些疑惑，这位主角比起前2个可差远了。说他拆迁了5000万吧，普通人也有可能运气获得，他凭什么成为主角？总有什么金手指之类的吧。现在看来，他的金手指多半就是炒股。对此，许良没有丝毫兴趣。以他的能量，一句话就能让股市动荡，无数人破产。陡然，一个念头升起，许良笑了。他想到怎么对付这个主角了。不是想通过炒股逆天改命吗？成全你，不仅让你炒股，我还给你助力，让你赚更多。炒股就是赌，当他沉迷其中的时候，也就是他绝望的开始。叶家，叶轩坐在电脑前，激动地看着股市数据。已经2天1夜没合眼了，但他却一点不困，因为他发现自己竟然真的是炒股天才。凡是所投的股票几乎没有亏的。突然，他眼睛睁大，只见他投的股票又涨了，还是大涨，总资产几乎再次翻了1倍，已经来到300万了。叶轩哈哈大笑，笑得有些喘气才停下来。许良，你给我等着，我会让你知道戏耍我的代价。小梦，我很快就会来救你了。他眼里满是自信，殊不知一个针对他的剧本已经缓缓拉开了序幕。第2天，林浩从出租屋出来，一路前往披星戴月酒吧，被陈蒹葭赶出来，他身无分文。这出租屋还是二师姐夏青秋让人给他找的，代价就是他现在在酒吧帮忙。夏青秋也给他说了许良要玩的游戏，许良不参与，自己还不是无敌。林浩恨不得那天立马到来，迫不及待打许良的脸。他很是装逼的保证，二师姐放心，有我在，没意外。看他一脸自信，夏青秋稍微放心，不过还是嘱托他最近消停点，不要闹出事。走在路上，想到马上就要打脸许良，林浩情不自禁的笑了。天晴了，雨停了，他又觉得自己行了。这时，旁边一个老头迎面走来，他没有在意，可就在擦肩而过的时候，老头朝他倒了过来。他本能的去扶，那老头却顺势倒在了地上。无论是在旁人还是在摄像头里，都是林浩主动把老头推倒的。林浩满脸懵逼，看了看双手，轻轻一碰就倒了。自己什么时候这么厉害了？突然，老头紧紧抱住他，撕心裂肺的杀猪声响起：“快来人啊，杀人了！年轻人不讲武德，欺负老头子了！啊，腰断了，要死了啊！”林浩这时候他哪里还不明白自己是遭到了传说当中的碰瓷。他想把老头甩开，却发现这老头抱得比逼还紧，眉头皱起，不耐烦地说道：“放开，我可没有推你，你还狡辩，就是你推的我！”老头顿时不干了，大呼小叫起来。林浩气急：“我推你，谁能作证？我作证，我看到了，就是你推的。”突然，一个年轻人站了出来，气势汹汹地指着林浩的鼻子。随着他站出来，又有几个人站出来作证。这里是市区街道，往来路过的人有很多，这里的热闹很快就吸引来一群人围观。卧槽，老人被逆推，真的假的？世风日下，人心不古，光天化日之下欺负老人，还有道德，还有良心吗？唉，我觉得应该是碰瓷，到底是老人变坏了，
还是坏人变老了呢？人群窃窃私语，除了少数几个报警的，大都是事不关己，高高挂起。现在生活压力本就大，好不容易有瓜吃解压，他们当然不会错过。几个年轻人对林浩发起声讨，越骂越起劲。你 TM 还是个人吗？老爷爷多大了？你真下得去手啊？赶紧的，你是傻逼吗？还不送医院？怎么？你想动手啊？来啊，朝我这里打，不打你就没中。硬了，拳头硬了。林浩眼神逐渐变得危险起来，见一个青年挑衅地指着自己脸让他打，这还忍得了？他这辈子没见过这种要求。然后他一拳就打了下去，瞬间那个青年鼻青脸肿。几个年轻人见自家兄弟被打，顿时就怒了，冲上去就要报仇。对林浩动手，几个人的下场可想而知，一个个躺在地上哀嚎，甚至中途老人想咬他也被他打趴下。他就像是战神，围观众人都被他的武力震惊到了。这 TM 是哪来的猛人？不知道现在是法治社会吗？你打人那么凶，不怕警察的吗？林浩很是享受这些人的表情，正打算离开呢，几辆警车呼啸而来。他们碰瓷，我是正当防卫。是不是正当防卫？先跟我们回去做调查。最终林浩和几个青年以及老头都被带走上了警车。他不由想到了那个小黑屋，想到了那个残忍的警花，感觉头皮发麻。而在狼行天下夜总会，一个手下正在向四大副盟主之一的叶渊汇报这里发生的事情。听完汇报，他眼里闪过嗜血的光。没错，这一切都是他安排的，让人去碰瓷林浩，再挑衅比他出手打人，然后一起被抓进去。重点不是碰瓷，而是林浩打人，还打了老人，让事情变得复杂起来。如此的话，就算识破套路，林浩也会待里面好几天出不来。等他出来的时候，游戏已经结束了。这是在许良告诉他林浩的实力后，他想出来的一个办法。办法粗糙却有效。既然你实力强，暗地里对你没办法，那就来明的好了。那件事安排好了吗？叶渊眸子看向面前的手下，眸子冷酷威严。安排好了，以开会的名义把各个堂口的高层都召回来，现在都在路上，晚上7点之前都能到场。手下战战兢兢的汇报，看向他的目光里满是恐惧之色。之前这位副盟主对待他们就极为残酷，现在那股变态与疯狂让他们胆战心惊，大气不敢喘。很好，你下去吧，让人把他们的家人盯紧点，等我下令就动手。叶渊十分冷漠地挥了挥手。要不是许良要求减少狼盟的损失，他根本不用这么麻烦，直接杀了完事。盯紧他们的家人是一种控制手段，听话还好，一切相安无事，顶多为了让主人赢得游戏，让他们死战到底。不听话就不要怪他心狠手辣了许氏集团。总裁办公室，许良正坐在办公椅上，悠闲地看着手机。女秘书薛有容吞吞吐吐地不断点头汇报工作。手机里刚收到了林浩被抓进去的消息，对于叶渊暗中的安排，他也猜到了，倒还算有几分脑子。晚上开始吗？许良微微挑眉，他晚上准备去看看柳若兰，去不了现场，那就给他搞个专属直播吧。叶轩那边正越陷越深，自从昨天炒股大赚特赚后，又找他爸拿了300万投进去，现在还处于即将成为超越巴菲特的新一代股神的美梦当中。许良一笑，表示让暴风雨来得更猛烈些。新月会，夏青秋也得到了林浩被抓的消息，了解到事情大概后，他心里一沉，很明显就是针对林浩的一场局，让他不能参加后面的游戏。还以为是许良动的手，一查发现竟然是狼盟。不对，狼盟不知道林浩的存在，应该是许良告诉了消息，许良代表狼盟不会允许林浩这种战力存在。虽然知道背后是许良在搞鬼，却也对林浩很失望，让他最近收敛点，结果转身就出事了。夏青秋还想争取一下，尝试着去把林浩保释出来，却被狼盟阻拦下来。他心情沉重，接下来只能靠自己了，自己必须要赢，否则臣服许良还不知道会被摆成什么姿势。晚上7点，许良来到柳若兰家，此时他正坐在沙发上看着面前的平板，里面清楚地展现了狼盟总部的画面。按照聚会的时间，所有人都准时赶到，聚集在一个大厅。可以说这里汇集了狼盟的所有高层，每一个叫出去都能在道上叫出大名。大哥，你把我们召集回来是出了什么事吗？一个被叫回来的堂主问道。是啊大哥，哪个敢惹我们狼盟？找死不成？应该是那个新月会吧，我看他们是活腻了。有人第一个开口，就像是打开了话匣子，一群人议论起来。兄弟们听我说，盟主张啸天开口了。一众高层安静下来，由此可见他这位盟主的影响力。张啸天满意的点点头，说道，不是新月会，他们虽然崛起迅速，但还不被我们狼盟放在眼里。把大家叫过来，一是因为我们兄弟好久不见，大家一起聚聚。至于二，
所有人都竖起了耳朵，知道重点要来了。二是有人想收服狼盟，直言要我们当狗，就问你们答不答应。什么？此言一出，在场除了知道原因的人之外，其余人全都脸色大变。是谁？吃了雄心豹子胆，敢说出这样的话，我看他是找死。大哥，你就告诉我是谁，我现在就带几个兄弟去灭了他。看来我们很久没怎么出手，世人都忘记了狼盟的威势。群情激愤，大厅一片嘈杂，骂声不绝。叶渊看着这些人，眼神冷漠，身上的杀意都快要抑制不住了。等主人的游戏结束，你们都要死。见众人对此都是持拒绝的态度，张啸天很满意，伸手虚压。他就是许家的大少许良。为防止报复，大家需要警惕，最近所有人都收敛点，一些生意也可以暂时放下。听他说完，一众高层都愣住了，其中不少人脸色狂变。没想到狼盟得罪的人竟然是许家大少。许家是什么存在？魔都4大家族之首，无论在军政商界都有涉猎，他们拿什么跟人家斗？当然也有人不怕事，豪气干云地说，许家得罪就得罪了，我们狼盟从不怕事，就算是许家也没资格让我们当狗。看到众人脸色变化，张啸天继续开口，大家不用这么悲观，许家的势力已经慢慢向帝都转移，我们根本不用怕。正所谓强龙不压地头蛇，狼盟在魔都扎根20年，还没怕过谁。话音落下，当即引来一片附和之声。大哥说的对，跟他拼了！我们狼盟不惹事，但也不怕事。许家也没什么了不起，凭什么高高在上？见目的达到了，张啸天不禁松了一口气。要是因为得罪许良引发众怒，即便是他这位暗境的盟主，也压不住。好在这些人还有血性，一切的担忧都没发生。当即他看向4大副盟主之一的叶渊，宴会由他负责，接下来就是吃好喝好吹牛打屁的时间。叶渊嘴角勾起一抹弧度，开始安排后勤上菜上酒。见状，张啸天不知怎的，有种头皮发麻的感觉，摇了摇头，抛开杂念，以为自己想多了。大厅无比热闹，互相敬酒，牛皮吹上天，只是好景不长。突然一个人脸色狂变，身体不由自主地软倒下去。有人下毒。随着第一个人倒下，就像是多米诺骨牌，一众高层一个接一个倒下，其中还包括了盟主张啸天以及3位副盟主。等等，为什么只有3位？4位副盟主为什么只有3位中毒了？一个疑问浮现在众人脑海。很快叶渊就站出来解答了他们的疑惑。各位别来无恙。卸掉浓妆后，他整个人显得愈发美艳动人，脸上的笑容更是让人沦陷。不过此时此刻，大厅所有人都不觉得那笑容勾魂夺魄，反而感到森寒彻骨。叶渊，你对我们做了什么？一个副盟主怒喝出声。没看出来吗？我给你们下毒了啊！叶渊脸上的表情有些邪魅。盟主张啸天也是怒极，恨不得杀了面前这个女人，可他做不到。突然一道闪电划破脑海，他这才后知后觉，这场全体高层聚会就是叶渊提出来的，一切都是他早有预谋。他当即愤怒地质问，你为什么这么做？为什么？叶渊似是低语，随即话音转冷，要怪就怪你们不识趣，主人让狼盟当狗，那是狼盟的荣幸，可你们这群蠢货拒绝了，让主人很没面子。主人没面子，你们就得死。他脸上是疯狂的表情，让所有人心里发毛。什么？听到他话里的内容，众人都是一愣，回过神来后，一个个怒不可遏。当狗还是荣幸，我可去你妈的吧！等等，张啸天发现了滑点，瞳孔急剧收缩。你是许良的人？啪！叶渊眼神一冷，嗖一下出现在他面前，一个大嘴巴子狠狠甩下。张啸天因为中毒虚弱无比，来不及反应就被一巴掌抽飞。冰冷的声音传入所有人耳中，主人的名字也是你能叫的？清脆的巴掌声让原本吵闹的大厅安静下来，一个个目瞪狗呆卧槽。他们看到了什么？叶渊竟然一巴掌把张啸天抽飞了。张啸天可是暗境高手，在狼盟里说一不二，让他们又敬又畏，现在竟然被狠狠抽了一巴掌，仿佛是把他们的信仰都抽没了。他也是暗境。有人惊呼一声，众人这才反应过来，刚才叶渊爆发出来的速度让他们都看不清，绝对到了暗境层次。感受到脸上传来火辣辣的剧痛，张啸天愤怒至极，一双眼睛似要喷出火来了。那一巴掌可没有留手，他在空中旋转了720度才落地，又滚了4、5米才停下。此刻他的脸高高肿起，牙齿碎得差不多了，看起来有些瘆人。身上的痛苦还是其次，周围那一道道异样目光让他恨怒欲狂。叶渊却没有理他，搬来一个椅子坐下，居高临下俯视。本来按照我的意思，你们敢拒绝主人，全部都要死。主人看在你们还有点用处，给了你们一个活下去的机会。听到他的话，众人顿时不干了，一个个叫嚣起来。
他们能成为狼盟高层，一个个比狠人还要多一点，是真正的狼人，怎么能忍下去？要杀要剐随便，老子要是皱一下眉头就不姓邓。当年我一个人一把刀从南砍到北，再从北砍到南，眼睛都不眨一下。李哥，当时你眼睛不干嘛？这 TM 是重点吗？看到一个个宁死不屈，叶渊早有预料，脸上笑容愈发邪魅。对了，在你们吃饭的这段时间，我怕你们家人出现什么意外，就派人去照顾一下。不信你们可以打电话问一下。所有人都惊了，看向叶渊的目光满是惊骇。混黑道的最忌讳的就是祸及家人，无论是双方火拼，是帮派内乱，还是恩怨情仇，都是拿实力说话，不会拿对方家人开刀。现在听叶渊的意思是把他们家人挟持了，要是不听话，家人也会遭殃。众人顿时坐不住了，一个个连忙打电话联系家里人，得到的结果无一例外都是有人监视。叶渊，你什么意思？祸不及家人？你是要违背道上的规则吗？一个人气急败坏的大吼出声。聒噪！叶渊眉头一皱，一把手枪出现在手里，砰砰砰就是3枪，丝毫不拖泥带水。那人被3枪命中，直挺挺倒在地上，临死脸上还是一副愤怒的表情。同时叶渊还打电话到了另一边，一个字：杀。现在狼盟我做主，谁赞成谁反对？或许是因为刚才杀了人，此刻他一身杀气极为摄人，饶是他们身为狼人，此刻也不禁心惊胆战，这谁 TM 不怕？反抗不仅自己死，家人也要死，似乎留给他们的只有一条路：臣服。我赞成。突然一道声音响起，随后一个接一个的人开口：我也赞成。叶盟主可是暗境强者，理应当这个盟主。见状，不远处的张啸天气抖冷，恶狠狠地看着众人，心中想着等自己恢复，一定要把这群吃里扒外的东西全杀了。你们很不错，可我不相信你们啊。叶渊笑了，取出一把匕首，轻轻一挥，匕首直直插在桌上，随后伸手一指张啸天：现在每个人去他身上捅一刀，你们就能活下来。众人，张啸天听到叶渊的要求，狼盟众高层脸色狂变。混黑道讲究一个义字，当头兄弟如手足，女人如衣服。张啸天可是他们大哥，背叛大哥都要被人唾弃，更不要说在大哥身上捅一刀了。他们要是做了，必须把守秘密，否则落不到好下场。这样一来，他们就会一直被操控，永远无法翻身。这正是叶渊想要的结果。不远处，张啸天目露凶光，正盘算日后怎么报复。听到他的话后，傻眼了。大厅里这么多人，每人在他身上来一刀，他必死无疑。一时间，他看向叶渊的目光中充满了恐惧，还有求饶。给你们30秒钟的时间考虑，30秒后要是你们不动手，那就跟他一起去死吧。他面露嗜血笑意，开始让人倒数。话落没多久，已经有人做出了选择。只见一个人费尽力气缓缓起身，一步步朝张啸天走去。路过桌子时，拔下那把匕首来到面前，他眼里惭愧一闪而逝，随即化作坚定，抬起手一刀扎进张啸天身体。因为中毒又被叶渊一巴掌扇飞，他此时一点力气都没有，只能眼睁睁看着这一切。有一个人带头，又有人站了出来，来到他面前，拔出匕首又扎进去，一个接一个，直到大厅里每个人都捅了一刀才结束。而此时，原本大名鼎鼎的狼盟盟主死不瞑目，抱歉大大们更新晚了，小弟想着把这段剧情更完，不然大家看不爽就会说我断章，我是真怕你们有朝一日刀在手，杀尽天下断章狗。另一边，许良放下平板，这场好戏没有让他失望，最让他惊喜的还是叶渊，有能力有手段，最主要的是有脑子。对于收的第一个奴隶，他还算满意。咔嚓，传来房门打开的声音，柳若兰从卧室出来，她刚从公司回来，没想到就看到了日思夜想的许良，又惊又喜。许良说带她去散步，她就连忙换了一身休闲装，牵着手和许良一起走在夏夜的街道，听四周的虫鸣惨叫。柳若兰满脸幸福，摸了摸微微隆起的小腹，不禁感激起肚子里的孩子。要不是突然怀孕，许良也不会对她态度改变，更不会如现在对她百般呵护。第二天，许良回到了许家大院，血色蔷薇的气运已经是收割差不多了，今天再把叶渊叫来，差不多就能收割完。不得不说，他调教起人来真有一手。刚下车，一个消息传了过来，许良眉头一挑，上面显示叶轩偷偷从他爸的卡里赚了1000万出来，全部投进了股市。为什么要说偷偷的？叶轩他找叶父说过，打算做笔稳赚不赔买卖，被拒绝了。看着账户里资金每天都在几倍的涨，他那个心痛，要是本钱再多一些就好了。他想到了许良对他的羞辱，女神还在被欺骗被玩弄，最后他心一横，恶向胆边生，
直接自己转账他知道父亲账户的密码，这对他来说不是难事。大不了等自己赚钱了，给父亲一个惊喜，把钱全部投进股市后，叶轩就开始期待起来。他的金手指确实是炒股无疑了。根据手下汇报上来的信息，就算没有他们背后的运作，叶轩也能保持每天盈利。虽然不会盈利这么多，就是了鱼儿上钩了，可以开始收网了。许良当即下达了命令，手下一大群操盘手运作起来。他们平时都是负责狙击大集团，甚至是其他国家财政，收割的资金都是几十亿起步，都对许良让他们收割一个几千万的股民有些疑惑。虽然疑惑，他们却没多说什么，忠实的执行命令业家。叶轩一如往常一样盯着股市，起初并没有出乎他的预料，所买的几只股票在慢慢上涨。可是没过多久，那几只股票竟然急速下跌，很快就跌停了。叶轩傻眼了，这还是他第一次遇到这种情况，一时间有些无所适从。正在他犹豫要不要抽身出来的时候，几只股票竟然又开始上涨，其上涨速度也很快，马上就要回到原来的位置了。叶轩心不慌了，手也不抖了，脸上还浮现笑容。他就说嘛，他选的股票怎么可能会跌？就算是跌，后面也会涨回去，还可能猛涨。之前他就遇到过几次这种情况。然而他的笑容顿时僵住，只见股票再次下跌，甚至跌出了一个新高度。叶轩不信邪，此时已经没了退出的意思，只期待股票再次上涨。在他的期待中，股票持续下跌。就在他再次打算抽手的时候，股票奇迹般好转。如果有资深股民看到这一幕，一定会发现幕后有人操作。叶轩已经一步步进入了圈套，确实如此。叶轩此时就像是输红了眼的赌徒，一直期待回本。每当他绝望的时候，股票就会好转一点，带给他一丝希望。节奏完全被拿捏，在希望与绝望中反复横跳。许良手下的这些操盘手都是顶尖专家，对人心的把控，他们玩得溜熟，吩咐给手下后，许良就不再去管了，他们自然会把事情做好。什么？做不好？那要你何用？让人拿出茶具，他开始泡茶。他的茶艺也是神级，从一个女主身上爆出来的奖励，算是他的副业之一。熟练的制茶、温杯，动作行云流水，一气呵成，举手投足间仿佛与天地融为一体，气质儒雅随和，令人赏心悦目。叶渊不知何时到来，见他一壶茶泡好，连忙帮着倒茶。你去看看那个血色蔷薇吧。许良端起茶杯微微摇晃，目光平静地看着前面百花齐放的场景。是，主人。叶渊领命去了地下室。他能猜到许良的用意，那就是把那个女人搞得彻底心态崩溃。他不会让主人失望的下午。许良来到地下室，定。血色蔷薇心神崩溃，反派直加1000。定。血色蔷薇心态爆炸，反派直加1000。叶渊调教起人来真是百试不爽。这个杀手女主角的气运已经不剩多少，但也仅止于此了。现在无论他使用什么手段，气运都降不了了。许良若有所思，看来让主角光环消失并没有那么容易，需要更大的刺激。是时候跟他玩那场生死游戏了。早在知道血色蔷薇的身份后，他就在为收服他布局，现在已经准备就绪。给他挑件衣服穿好带出来，吩咐了叶渊一句，许良走出地下室，来到私人高尔夫球场。他负手而立，无形的气势散发出来。唰，一道头戴面具、全身笼罩在黑袍下身影出现在面前，单膝跪地。黑袍上绣着类似蛛网的图形，那是天网的标志，象征着天下之大。浸在网中黑袍人看向他的目光满是恭敬与狂热。主上，从称呼上可以听出他是天网的杀手。许良目光深邃，淡淡道：把人带上来吧，游戏可以开始了。没多久，几个金发碧眼的歪国人就被带了上来。从衣着和气质不难看出，他们都是有钱人，不缺钱的富二代。此时他们一个个脸上写满了桀骜不驯，嚣张跋扈，到现在还没意识到事情的严重性。我爸是石油大亨，我劝你们放了我，不然等我爸找来，你们都要死。我爸可是黑宫议员，你们敢抓我，不怕挑起国际纠纷吗？我爸是……他们介绍起自己的身份，来头都大得吓人。然而无论是天网杀手还是许良，都没有搭理他们的意思。何必在乎一群死人叫嚣？当血色蔷薇被叶渊带到高尔夫球场的时候，看到几个人大呼小叫，感觉有些熟悉。很快他想起来了，1年前这几个人被一个杀手戏弄追杀，恰好他路过就解决了那个杀手，救了他们。他们怎么会在这里？又想到许良是天网之主，找到这几个人就不足为奇了。不知道许良找他们来是什么意思？他突然有种不好的预感。许良坐在椅子上，单手撑着脑袋，饶有兴趣地看着几人。叶渊很知趣地来到他身后，开始按摩。我们先来玩个游戏，游戏名字叫自我介绍。简单来说，就是介绍你们自己，记住要详细。如果跟我查的信息不符……许良挑了挑眉，
身旁面无表情的天网杀手举起手枪对准他们。看到那黑洞洞的枪口，几人终于意识到事情有些不对劲了。这群人跟他们以前遇到的劫匪不同，把他们抓来后似乎没有挟持他们要赎金的意思。几个年轻人终于开始慌了，正准备说些什么的时候，许良开口了：“现在游戏开始，你先来。”他伸手随便指了一个金发寸头青年。面对有人举枪对着自己，金发青年有些慌，不过还是鼓起勇气说道：“我爸是石油大亨，你要多少钱直说，我立刻让他打给你。浪费时间，下一个。”没等他把话说完，许良不耐烦到众人一愣，还没反应过来，砰一声枪响，一团血雾炸开。他们身旁那位老爸是石油大亨的金发青年脑袋炸开，鲜血脑浆飞溅。因为距离不远，洒在剩下几个人身上，所有人都呆住了。没想到这群人真敢开枪。面对这血腥的场景，有人承受不住，当场呕吐起来。他们都慌了起来，不怕对方是劫匪，他们家里有的是钱，就怕这些人什么都不要，就像是真当成一场游戏，以杀他们取乐。血色蔷薇不忍，他想阻止，却很清楚自己什么也做不了，只能把脸转向一边，不再多看。随着许良手指落在另一个人身上，那人神色惊恐，不敢怠慢，连忙开始了自我介绍：“我叫麦克，今年25岁，我父亲是议员。”他没有忘记许良要求他详细介绍自己，于是开始努力回想小时候。5岁跟隔壁邻居家的小孩玩耍，把他推下楼梯。8岁给保姆泼硫酸。13岁强 X 了新来的保姆。18岁迷 X 同班女同学。23岁迷上了幼女。随着他的不断讲述，不远处的血色蔷薇惊呆了，满脸的难以置信。当初路过看几人被杀手戏弄虐杀，他就出手救了他们，没想到其中有一个家伙这么丧心病狂，说是恶魔也不为过。许良表情始终平淡，悠闲地享受叶渊的按摩。你的记忆很好，不过有一点你说错了，你强 X 的幼女不是12个，而是13个。那人闻言满脸惊恐，刚想说什么的时候，一颗子弹激射而来，砰！不出意外，同样的脑袋开花，鲜血飞溅。剩下的几个人哆哆嗦嗦，脸色苍白，毫无血色。刚才被杀的那2个人，在他们这一群公子哥里，已经算是最有权势的2个了，却被毫不留情的直接枪杀，一个个心态崩了。随着许良伸手一指，那人便浑身颤抖，最后老老实实的开始自我介绍。当几个人介绍完毕，血色蔷薇已经呆若木鸡，脑海一片空白。原来丧心病狂的不只是那个麦克，一群人全是如此。他们一群公子哥还成立了一个俱乐部，被他们祸害的幼女不知道有多少，而自己却救了他们，相当于这群人的帮凶。这跟他一直以来的正义相违背，心灵受到极大冲击。这时他耳边响起了一个玩味的声音：“对了，我这里有个消息，不知道你想不想听？”没有等他回话，许良便自顾自说道：“当初追杀他们的杀手是被他们祸害的一家花光积蓄请来的，要求就是虐杀他们。你可真是个大好人，把他们救了。”在大好人3字上落了重音。许良啧了一声，又继续道：“在你救了他们之后，他们把那一家全杀了，又办了几次聚会。”看到蔷薇身躯颤抖，脸上满是痛苦表情，许良微微一笑：“没错，他要的就是杀人诛心。”他对女频主角不怎么了解，但从这个血色蔷薇的做法来看，有些偏执。对正义的偏执，不能说他们错了，他们是主角，是正义的，这一点毋庸置疑。但就是有点不知道变通，一根筋的感觉，做他们认为对的事情，有点路见不平拔刀相助的意思。就比如看到这几个人被追杀，他就毫不犹豫地救下他们，却不知道自己救了一群恶人。相信在知道自己不仅不是做好事，还是为虎作伥之后，会对他的信仰造成极大打击。丁，血色蔷薇心态爆炸，反派直加1000。接下来游戏继续。许良脸上带着淡笑，挥了挥手，剩下的人被带到下去，又有7、8个人被带了上来。这群人中有男有女，不同于之前几个公子哥被带上来后的嚣张，他们神色惶恐，战战兢兢，似乎是知道抓他们的是什么人。没错，他们也是混黑暗世界的，对神秘的天网当然有所了解。天网很神秘，没人知道里面的杀手长什么样子，只流传有他们的传说。他们戴着面具，全身被黑袍笼罩，黑袍上绣着类似蛛网的图形。看着眼前这群人的装饰，8个人满脸惊悚。这群人很可能就是天网杀手。在知道是黑暗世界最神秘、最恐怖的天网抓的他们后，一个个吓得屁滚尿流。周围站着天网的杀手，所有人都是大气不敢喘，瑟瑟发抖。他们也看到了不远处树荫下的许良。当看到这些杀人不眨眼的天网杀手对那个年轻人如此恭敬时，一个猜测浮现在他们脑海：天网之主。几个人顿时感觉头皮发麻。天网的每一个杀手都这么强，那位控制他们的天网之主可想而知，
简直让人无法想象。渐渐缓了过来，血色蔷薇也看到了他们，这8个人他也认识，都是他救过命的。他的心忐忑起来，涌起一股强烈的不安。随后许良说了游戏规则，几个人不敢怠慢和隐瞒，老老实实全部说了出来。原来8个人都是国际通缉犯，甚至在黑暗世界都小有名气，出身于一个恐怖组织，烧杀抢掠，无恶不作。随着几人的讲述，蔷薇再次心态爆炸。叮，血色蔷薇心神崩溃，反派直加1000。几个人说完，许良让人把他们带下去，换下一批。这次被带上来的是一对老年夫妇，老头看起来和蔼可亲，妇人则是面容慈祥。任谁也不会想到，这一对老夫妇竟然是人贩子，拐卖了上百个儿童。这次蔷薇的心态彻底崩了，因为他就是被拐卖的，对人贩子尤其痛恨。没想到自己竟然救了最痛恨的人，让他们继续为非作歹。接下来一批又一批的人被带上来，全都是作恶多端被他救下的人。最后带上来的是一个乞丐青年，竟然是杀人分尸的凶手。蔷薇神情麻木，浑浑噩噩，他心里的正义信念已经有破灭的趋势。许良见状差不多了，打了个响指。随后一批批被带下去的人又被带了上来，聚集在一起，准备开始接下来的节目。看着下面的几十个人，许良脸上是戏谑的表情。现在给你们一个机会。他伸手一指蔷薇，谁杀了他，谁就能活下去。随着他话音落下，一把长刀，一把手枪被扔进了人群。不知道是不是巧合，手枪恰好落在乞丐青年脚边，他连忙捡了起来。他出身漂亮国，自有米利坚，枪击每一天。对于枪他并不陌生，想到许良说的话，当即毫不犹豫地对蔷薇开枪，砰砰砰，接连3枪都打歪了，可见他的准头并不好。血色蔷薇回过神来，看到一群人正用猩红的眼睛盯着自己，仿佛看待猎物，他根本无法接受。虽然是出于许良的逼迫，但自己可是救了他们，他们毫不犹豫的开枪，还是让他心冷。又是枪声响起，蔷薇出于本能躲了过去。不只是枪杀，还有人拿着长刀朝他冲过来。起初他还只是躲避，渐渐的他眼神变了。这些天来遭遇的非人折磨，得知自己是坏人帮凶，人群要杀他的背叛，种种负面情绪爆发。他不再躲避，既然这些人要杀他，那他也杀。顶级杀手就是顶级杀手，即便被折磨数天，依旧有暗劲的战力。这些人根本不是他的一合之敌。蔷薇杀疯了。几分钟后，他杀完了所有人，站在一众尸体中间。此时他整个人沐浴鲜血，仿佛地狱里走出来的杀神。啪啪啪，一阵掌声响起，许良拍手站了起来。这时的血色蔷薇的确有几分他心目中保镖的样子。蔷薇面容冷酷，目光落在许良身上，杀意沸腾。许良脸上笑容不减，脸上露出玩味之色。忘了告诉你，这些人里面有些人说的话是我让他们说的，其实不全都是罪大恶极。就比如那个乞丐青年，他是个富二代扮乞丐体验生活的，当时的确是被混混殴打，你没救错人。轰！蔷薇脑袋仿佛炸开了，他听到了什么？他杀的这些人里有些不是罪犯，那岂不是说自己杀了好人？屠龙者终成了恶龙，一直以来坚守的正义在这一刻轰然崩塌。叮！血色蔷薇心态炸裂，反派直加1000。叮！血色蔷薇信仰崩塌，反派直加1001。许良挑了挑眉，反派值加1001，这是爆表了吗？他视线里蔷薇头顶的气运彻底消散。也就在他心灵崩溃的时候，许良发动了心灵控制的能力，唰，仿佛什么都没有发生，却是一切都不同了。血色蔷薇缓缓抬起头，脸上的痛苦、纠结、后悔情绪消失，取而代之的是狂热与虔诚。他一步步走来，叶渊眉头紧蹙，一步踏出就要挡在许良面前。这个状态的血色蔷薇给他带来了一股强烈的威胁和压迫感。许良却伸手阻止了他，面带笑意看着走来的红色身影。来到面前，他单膝跪在地上，低下脑袋。血色蔷薇愿为主人奉献一切。许良打量起这位臣服的女主角，现在已经不能说是主角了。他沉吟片刻后道：以后你就叫红衣吧，暂时当我的贴身保镖。衣服是他自己挑的，还是选择了一袭红衣，应该对红色有种偏爱。许良这也不算是随便取名了。是，主人。起来吧。血色蔷薇现在应该说是红衣了，听话的起身恭敬站在他身旁，一副保镖的姿态。他是系统抽奖抽到的，应该说他本身就在这个世界，只是在系统的影响下找到他的才对。虽然让他自己收服有点坑，但看来的确有股贴身保镖那味儿。旁边的叶渊满脸羡慕，贴身保镖啊，可以一直跟在许良身边，那是多么大的荣耀。羡慕归羡慕，他更期待得到许良的重用。以前他只想追随在许良这种强者身边，经过这些天来掌控狼盟，
他享受起掌控他人生死的快感。现在他的一切都是许良给的，一个不高兴就能收回，他必须更加讨好才行。值得一提的是，许良并没有把他们控制成为没得感情的傀儡，那将失去很多乐趣。他们依旧有着自己的思想，叶渊的变态属性就没变。血色蔷薇的性格是变了，在一系列的打击之下，开始了自我封闭。原本一根筋的正义性格不在，现在无论是谁，许良让他动手会毫不手软。贴身保镖上线，许良心情不错，心神沉浸系统反派值竟然不知不觉来到了4万多，其中大部分都是红衣贡献的。看看今天的手气怎么样？系统抽奖，叮！恭喜宿主抽中奖励，洗髓丹1瓶。许良眉头一挑，这次的奖励还算不错。众所周知，练武的最佳时间段是在小时候，长大后根骨塑形，练武极为困难。有洗髓丹就不用担心了，全方位改善体质，他就是经过了系统的洗髓伐脉，资质远超常人，突破境界没有丝毫桎梏。手下的天网杀手就算潜力很高，在基因药剂的作用下，仍然被困在化境。要是服用了洗髓丹，会不会突破化境？许良暗道可惜，只有1瓶。至于把洗髓丹给叶渊和红衣，他暂时还没这个打算，还要看他们之后的表现。继续抽奖，叮！恭喜宿主抽中奖励，驻颜丹1瓶，驻颜丹1瓶10颗，青春永驻。没有多余的解释，4个字，青春永驻，足以说明这丹药的珍贵。放在拍卖会拍卖，绝对拍出天价，无数女人会为之疯狂。当然，许良也不会干出那么无脑的事，拿无价之宝去拍卖，那是傻子才会做的事情。有了这件杀气，他已经在想攻略哪个女主了。看来今天运气不错，2样物品都是无价之宝。继续抽，叮！恭喜宿主抽中奖励，沙漠之鹰手枪改装，刷！下一刻，一把沙漠之鹰手枪出现在手中，在阳光的照耀下，表面的金色反着光。手枪显然是经过改装，看起来威武霸气，十分炫酷。可惜对他来说没什么用啊，就算经过改装，但也就能够杀死暗境，威胁一下化境初期。这些存在大部分红衣就能搞定，搞不定的他一只手也能解决。许良倒也没嫌弃，这个世界主角很多，解决掉一些普通主角还是没问题的。继续，叮！恭喜宿主抽中奖励，一位特殊人才招募。人才招募，召唤特殊人才，对宿主100%忠诚。许良眼睛一亮，这可不是在系统影响下出现的血色蔷薇，还需要他去收服，这是货真价实的死士。时隔几个月，终于又有死士出现了，还是特殊人才。之前有次降服女主，直接爆出来一个10万死士招募，真正让他有了在这个世界立足的底气。10万忠诚手下，考虑到安置问题，许良于是决定组建一个势力。基因药剂10万死士，这才有了天网在半年内的快速崛起。没有犹豫，许良当即就使用了特殊人才招募。查看了召唤之人的信息，他表情有些精彩，竟然是一个生物学教授。系统自动安排了身份，9州最年轻的院士。他主要从事生物学领域的研究。其实所有人不知道的是，他一直在暗地里研究人体基因，触碰人类的禁区，在人体基因学上取得了很大成果，却因为限制无法进行实验。这对许良来说不是难事，送去黑州研究所就是了。想必研究所会因为他的到来取得更高的成果。不仅研究基因药剂，这次奖励的洗髓丹和驻颜丹也可以研究一下，万一有惊喜出现呢。叶家卧室里，叶轩双眼发红地盯着电脑。就在刚才，他看到的买的几只股票狂跌，一查才发现那几家公司宣布破产，他账户资金清零，也就是说，他不仅亏了原本的几百万，还亏掉了偷偷从父亲卡里赚出来的1000万。要是让老爸知道他这么败家，非得气死不可。叶轩此时已经输红了眼，他不可置信这是真的，肯定是运气不行。几家公司同时破产这种事发生的概率不亚于中彩票。不行，必须把失去的都拿回来。就像是输红了眼的赌徒，他盯上了卡里剩余的钱。3天过去，许良又安慰了其他几个女人，一个个对他是爱得死去活来。谁叫他强无敌呢？去老街。上车后，许良说出目的地。今晚他和夏清秋的游戏就要开始了，他当然不会错过这场好戏。红衣乖巧的在前面开车。自从他担任贴身保镖后，其他人就全撤下去了，身边有他一个人足够有需要的话，随时可以把那些人召回。叮！叶轩心态崩溃，反派值加555。叮！叶轩心神不稳，反派值加666。叮！许良目光一闪，拿出手机看起了手下对叶轩的信息汇报。好歹也是个主角，别这么快被玩死了。另一边，叶家，叶轩坐在电脑前，
双眼密布血丝，顶着2个大大的黑眼圈，头发杂乱油腻，面容憔悴无比。她已经3天3夜没睡觉了，一直盯着股市走向。此刻，她双眼无神，难以置信地看着为零的账户资金。这3天里，她把父亲账户里的几千万全部转走，投入股市，现在血本无归，她整个人都是傻逼的。几千万啊，被他几天给败完了。叶轩突然感觉有些发冷，身体在微微发抖。他想到了一件事，如果让父亲知道拆迁的几千万被他败光了，不知道会被气成什么样子。咚咚咚，这时他卧室的门被大力敲响，门外传来他父亲焦急的声音：小轩，你给我开门，我卡里的钱不见了，是不是你转走的？叶轩猛地惊醒，看着还在不断被敲打的房门，仿佛是在看什么洪水猛兽，他根本不敢去开。房门外，叶父敲了半天还没有动静，以为是出了什么事，就准备把门撞开。就在这个时候，房门被从里面打开了，他看到了一脸憔悴的叶轩，顿时被吓了一跳，连忙问道：小轩，你这是怎么了？爸！叶轩喊了一声，声音略显沙哑：到底出了什么事？你别吓我啊！见他欲言又止，叶父更慌了，挣扎了许久，这件事瞒是瞒不住的，叶轩还是决定说出来。你说什么？叶父脚步一个踉跄，满脸不可思议地盯着叶轩，他怀疑是自己的耳朵听错了，不确定地又问出来：你说，你把所有的钱都拿去炒股了，还亏得一点不剩？叶轩愧疚地点了点头。噗！叶父喷出一口老血，气急攻心。你，他手指着叶轩，想说话却说不出来，只感觉怒气上冲，直冲脑海。紧接着一股晕眩感传来，他直挺挺倒了下去。没人知道这些天来他经历了什么。自从听了叶轩的建议去试探亲戚朋友被曝光之后，许多人看向他的眼神都不对劲儿了，有厌恶，有嘲讽，有冷笑，有不屑。就算是走在路上，一个不认识的路人看向他，他都觉得是在嘲笑。最近他面对的压力极大，整个人都有些人心惶惶。好在他是真发财了，卡里存着的几千万让他安心，手里有钱，心中不慌，说的就是这个道理。然而他的宝贝儿子却突然告诉他，你的钱全被我败光了。这下他们是真的沦为笑话了。爸，你怎么了？看到父亲吐血倒地，叶轩慌了起来。2个小时后，叶轩从病房里出来，医生的检查结果是气急攻心，问题不大，但需要住院一段时间。叶轩感到无比自责，一切都是因为他，要不是因为他那试探人心的馊主意，现在也不会连一个来看望的亲戚都没有。这些可都是之前愿意借钱给他家的亲戚，那些没借钱给他的，他可不敢找。要不是他拿钱去炒股亏了，父亲也不会被气成这个样子。越想他越感觉自责悔恨。叮铃铃，叮铃铃，叮铃铃，一阵电话铃声响起。叶轩拿起一看，不禁皱了皱眉。只见来电显示是三叔，他可是知道这位三叔的德行，明明家里很有钱，却一分都不肯借。不爽归不爽的，他还是接通了。小轩啊，听说你爸进了医院，有没有做什么事啊？需要帮忙的话就通知一声。对面传来略带讨好的声音。没。叶轩不耐烦地准备挂断，突然他眼前一亮，眼珠一转说道：没什么大问题，就是最近家里有些缺钱。对面三叔闻言扬了扬眉毛，心中撇嘴：现在谁不知道你们家里才拆迁了5000万，这才几天就缺钱了，这是又来试探了吧？本以为上次是试探没借钱，两家从此会断了联系，没想到又来了一次，心说这次一定把握住机会。他当即就笑道：缺钱你找我啊？三叔家虽然也困难，但既然是亲戚有难，我再怎么也得表示一下。你要多少，我这就转给你。叶轩惊了，原本只是试探一下，没想到真的愿意借钱，当即他的心就活络起来，试探性的说道：越多越好，最好是有个100万。三叔不由皱起了眉头，100万对他来说可不是个小数字，借出去后他家里就要过上紧巴巴的日子了。不过随即一想，叶轩家里可是拆迁了5000万，还会贪了他这点钱。听之前借钱给叶轩家的亲戚说，借出去的钱都还回来了，于是他跺了跺脚，一咬牙就转给了叶轩100万。看到100万到账，叶轩顿时激动起来，不是因为这100万激动，几千万他都看到过，是因为他看到了重新崛起的希望。从三叔这里就借到了100万，那其他亲戚朋友那里呢？要是借到1000万，再把它投入到股市，到时候还不是轻轻松松把失去的都赚回来？至于是不是会亏的问题，他已经想到了原因。之前是他上头了，这次他一定万分谨慎。一念至此，叶轩再次开始找亲戚朋友们借钱。啥？轩哥，你缺钱？正好我现在手头宽松，借你没问题。
我们俩关系谁跟谁啊？小轩，这是你三姨的一点心意，希望你不要嫌少，需要帮助找你三姨和三姨夫都可以，我们是亲戚嘛，当然要更加亲近才是。借钱试探了一次，又来试探第二次是吧？不就是走运拆迁了吗？有什么好嘚瑟的？1个小时过去，叶轩给亲戚朋友都打了电话，发了消息。不同于之前只借到了几万块钱，这次他总共借到了900多万，上次没借的几乎都借了，而上次借过钱的，这次却没几个借的了。叶轩心中苦涩，他不是傻子，怎么不明白这其中的差距？只有第一次愿意借给他们钱的，才是真正亲近他们的，可能以后关系会越来越淡了。别看这次他借到了这么多钱，哪一个不是个坏心思，但他也不在意，正好拿这些钱来回本。眼看还差几十万到1000万，叶轩查看起好友列表，看还能不能再借点。突然他目光落在一个名字上，女神。想了想，他编辑一条信息发送出去：小梦，你能再借我点钱吗？我很快就还你。只是刚发出去，一个红色的感叹号冒了出来。叶轩傻眼，他这是被李小梦拉黑了啊！又翻了一遍好友列表，最终他也没凑到几十万，不由得他想到了自己的家以及家里的小工厂，要是抵押出去，一定能拿到100-200万。叶轩心动了，他现在主要是筹钱，只要本钱越多，他就赚得越多，回本就会越快。对炒股，他还是比较有信心的。之前那都是意外，没有仔细思考，以后他会万分谨慎，一定能把钱都赚回来。人都是这样，没有看到最后的结果，都会保持侥幸心理。就像某个作者一样，明明扑街了，却还在安慰自己，一定要坚持下去。哭，夜幕降临，魔都的夜景灯红酒绿，红的、黄的、绿绿的灯光照亮整片夜空。不同于繁华市区里的车水马龙，魔都还有这样一片地区，入夜看不到什么人影，他们每到夜晚就准时入睡。这里就是老街，是出了名的贫民窟。这里的人早早入睡的原因，不只是明天要上早班，还因为夜路走多了会死，是真的会死。市区管得严，那些帮派不敢搞事，这里就成了帮派争斗、约架、火拼的场地。刚入夜就有人发觉了非同寻常的气息，早早锁门入睡的确不同寻常，因为这里即将迎来一场帮派火拼。今天狼盟和新月会就要一较高下，决定未来谁是魔都地下世界的王。每一次的帮派火拼都不知道要死多少人，而这不过是因为许良一时兴起想到的一个游戏罢了。双方人马正在集结，无数小弟手持砍刀、钢管汇聚在一起。高楼上，许良将这一切尽收眼底。此时他正悠闲喝着红酒，一边享受贴身保镖红衣的捶腿按摩。红衣，要不要跟我打个赌？这场游戏谁输谁赢？感觉有意思。许良看向面前的红衣，眉头微挑。无论胜负，主人都是赢家。红衣一丝不苟地回答。无趣。许良啧了一声，随即继续饶有兴趣地看着下方场景新月会一方。会长，还在等什么？我们直接冲过去把狼盟给灭了，大点干早点散。还狼盟？今天就要把他打成狗。没错，让他们知道我们新月会的实力，把狼盟打下来，以后我们就是老大。一群小弟挥舞着手中武器，斗志高昂，恨不得立马冲上去杀个300回合。不同于他们的志在必得，为首的夏青秋却是心情沉重。如果只是对付狼盟，他根本不怕。狼盟里的人虽说都是狼人，比狠人还要多一点，但20年来的安逸生活早已把他们的意志腐化。当时的狼人精神，不知道现在还剩多少。他担心的是许良，对许良他这段时间又做了专门了解。为人沉稳，总是一副风轻云淡的样子，仿佛一切都在他的掌握之中。他敢跟自己打赌，绝对不会坐视不管，必定在暗中做了什么。这是一场硬仗，他必须拼尽全力，否则他以及整个新月会都要臣服在许良脚下。另一边，狼盟所在区域跟新月会一样，这边同样也是激情澎湃，气势汹汹，想要大干一场。这只是狼盟小弟的想法。正如夏青秋预料的一样，这些中高层经过20年的享受，已经失去了斗志，他们只想着安度晚年。但是今天他们却不得不再次化身狼人，与新月会一战，甚至不惜为之付出生命的代价。他们也不想，都是这位新任盟主逼迫的。叶渊派人控制了他们的家人，不想出事就给我拼命。这场火拼要是输了，他们包括家人就没活下去的必要了。不愧是疯子，为了许良能赢，根本不把这些人的命当命。这群中高层无可奈何，只能赢不能输。在这股窒息的威胁下，将他们那萎靡的狼人气势再次激发了出来。随着叶渊一声令下，狼盟当先发起了进攻，一个个红着眼冲向新月会。狼盟发起进攻，新月会同样不甘示弱，挥舞着武器就往前冲。双方加起来足有上千人，此时交战在一起，
宛如一个小型战场，喊杀声、惨叫声、哀嚎声汇聚在一起，交织成一幅惨烈的画卷。听到外面的厮杀声，老街的居民紧锁房门，躲在被子里瑟瑟发抖。兵对兵，将对将，新月会和狼盟的一众高层也拼杀在一起。越打，新月会一方的人越是震惊，他们发现对面的家伙全都是不要命的打法，杀敌1000，自损800。双方的首领自然也在交手。枪！一声金铁交击之声过后，两人远离了一段距离。夏青秋握着唐刀的手在微微发抖，他心中无比震惊，没想到这位新上任的盟主实力这么强，气息平稳，根基稳固，一点不像才突破暗境的样子。对于狼盟盟主换人的消息，他当然知道。当时他还在庆幸距离大战就要开始了，狼盟突然换人，到时一定会发生动乱，狼盟实力降低。但看现在狼盟大杀四方的样子，实力不仅没有降低，反而更强了。这位新上任的盟主也不是什么简单货色，一身实力不比他弱，而对方脸上的疯狂以及眼里的嗜血让他有些胆寒。心惊的同时，他还有些庆幸之前他还不知道狼盟出了2位暗境高手，要是叶渊没有造反上位，他们新月会必死无疑。没等他思考多久，叶渊再次冲杀过来，中途便挥舞起开山刀。他速度太快，夏青秋已经是躲避不及，只能拿起刀防手枪。2把刀相撞，顿时火星四射。这一击力量很大，夏青秋感觉双手发软。突然他眼神一凛，一脚狠狠踢向叶渊小腹。出乎意料的是，叶渊并没有躲闪，硬生生挨了他一脚。强忍暗劲在体内爆发，叶渊抓住他的脚狠狠地甩了出去。轰！夏青秋被狠狠地砸进墙里，差点没抠出来。他神情冷冽，心情愈发沉重，感觉面前的叶渊就是个疯子，这完全是以伤换伤的打法。随后两人又是交上了几十个回合，彼此都有挂彩，不过表面看起来叶渊伤势的更重一些，而夏青秋只是看起来略显狼狈。趁着这个空隙，他抽空看了一下四周，双方的小弟各有死伤，看着一个个手下倒在面前，他脸色难看。这样下去不行，迟早会被耗死，必须速战速决。他心念电转，眼神发狠，脚步一踏地面，整个人宛如离弦之箭，朝叶渊飞射出去。两人再次激战在一起。陡然，夏青秋发现了叶渊的一个破绽，一刀狠狠劈下。紧急关头，叶渊猛地扭腰闪躲，虽然躲开了要害，还是被一刀命中小腹，划开血肉。一击命中，夏青秋还没来得及高兴，眼角余光就看到了叶渊脸上的邪魅笑容。他心中咯噔一下，一股强烈的危机感涌上心头。只见叶渊反手把砍刀挥了过来，目标直指他的脖颈。这一刀来得太快太突然，他的唐刀又收不回来，似乎等待他的只有一个结局，那就是死。这时候夏青秋才恍然醒悟，根本不是叶渊出现破绽，而是故意录给他看的。他心里更加胆寒，这家伙真是不要命了。眼看着长刀越来越近，夏青秋的心反而平静下来。就在他以为自己要人头落地香消玉殒的时候，长刀在距离他脖颈只有几公分的时候停了下来。夏青秋满脸错愕。正在这时，叶渊抽刀换手，一巴掌印在他身体某个穴位上。紧接着夏青秋就感觉身体一股虚弱感传来，他已经没了再战之力，但他还是有着深深的不解。为什么叶渊拼命换来出那一刀的机会？那一刀明明可以杀了自己，为什么没有落下来？你是主人的猎物，我又怎么会杀了你呢？叶渊扯下裤腿一块布料，将伤口包裹止血。说到主人的时候，他脸上是一副恭敬与狂热的表情。夏青秋一愣，随即眼神变得复杂。他知道对方口中的主人是谁，除了许良还有何人。之前就听许良说过这样的话。这时候他也想明白了，为什么之前叶渊有几次杀他的机会，但都没有动手，甚至到现在自己都没什么伤势。原来是因为自己是许良的猎物。这样看来，他倒是要感谢许良了。夏青秋心中苦笑，这场帮派火拼随着他的落败到此为止了。双方小弟还算正常，杀得有来有回。新月会的中高层则是心惊胆战，他们感觉对面不是人，反而像是疯子，一个个都不要命的那种。战斗结束，狼盟的一众高层也松了一口气，要是再打下去，他们真就要以命换命了。跟我走吧，主人要见你。来到失神的夏青秋面前，叶渊淡淡的说道。夏青秋回过神来，知道许良找他的意思。这场游戏他输了，输得很彻底，虽然心里有些抗拒，但他还是决定去见一下。吩咐小弟收拾残局后，他就跟在叶渊后面朝不远处的一栋高楼而去。来到高楼，夏青秋见到了许良，同时他也注意到了周围的场景。从这里看下去，正好可以看到刚才他们战斗的画面。原来他一直在看戏，自己不，
应该说是新月会和狼盟所有人都被当成了猴子表演。许良放下高脚杯，缓缓转过身，脸上带着淡笑：“我们又见面了，这场游戏是你输了。”我……夏青秋张了张口，想要狡辩，却不知道说什么。说许良不讲规则吧。之前打赌游戏的时候就说过他不会亲自，也不会派人参与到游戏当中，这一点他确实做到了。说他不讲武德，陷害林浩进的局子现在还没出来，让自己这方损失1员大将。但这都是狼盟出的手，说他暗中受益的也没有证据，而且当时也没说不能消耗敌方的战力，只能说没有把他们一方高层解决，已经算是许良的仁慈了。要怪就怪自己当时太心急，没有考虑其中细节。你是打算赖账？根本不在乎他是什么想法。许良淡淡说道：“你要清楚，我是不是在跟你商量？我是在通知你。”随着他话音落下，身旁的红衣气势爆发，铺天盖地的碾压向夏青秋。在这股恐怖的杀气下，四周空气都仿佛凝滞了。他感觉呼吸困难，一脸惊骇地看向红衣。这股气息绝对是暗境巅峰这样的存在，竟然甘愿当许良的一个保镖，还有身边这个疯子也臣服在许良脚下。夏青秋抿了抿嘴，脸上表情挣扎。这时又听许良的声音响起：“既然你要赖账，那新月会也没有存在下去的必要了。”不。听到这里，夏青秋顿时就急了。新月会可是他3年来的心血，怎么能容忍因为自己而被覆灭？他缓缓低下了头：“我愿意臣服。”说完，一股羞耻感涌上心头。他本来就性格要强，何时对人说出过这样的话？突然，他感觉膝关节一痛，整个人不受控制地跪了下去。旁边传来叶渊冷冷的声音：“臣服就要有臣服的样子，这样的臣服一看就不是真心实意。”许良都懒得去看他的好感度，现在他要的就是一个态度。柳若兰就是前车之鉴，对付这样的女主，她有的是经验。不过这次游戏倒是让他发掘出了一个人才，对于叶渊，他是越看越顺眼了。做事情有脑子，不像其他配角只会莽，一个劲给主角送菜。忠诚更不必多说，如果说之前是因为慕强才臣服于他的话，在使用了心灵控制后，就永远不会背叛了。以前只是把他当做一颗棋子，现在则是起了培养的心思当即。许良对他招了招手，叶渊见状，欣喜地来到面前，直接双膝跪地，脑袋轻轻靠在他的腿上，双眼亮晶晶的，期待那只温暖的大手。许良注意他身上的伤势，简单的处理，并不怎么止血，丝丝血迹渗了出来。他眉头一皱，手腕一翻，一颗香气四溢的药丸出现在手中。张嘴！听到许良的命令，叶渊没有丝毫犹豫，张开了嘴巴。丹药入口即化，药力流窜四肢百骸，他感觉浑身暖洋洋的。紧接着，他就感觉皮肤表面渗出来一层污垢，耳边也听到了许良的声音：“去洗洗吧。”刷！叶渊一个闪身就快速消失了。当他再次出来的时候，已经是半个小时之后。此刻，他浑身充满了力量，感觉在看这个世界都仿佛变得清晰起来，他的一身伤势都消失无踪，连疤痕都没有留下。他的皮肤变得光滑细腻，宛如羊脂白玉，颜值更上一层楼。不仅如此，之前才突破不久，现在他又突破了，达到了暗境中期。此刻的他在和夏青秋交手的话，要不了几个回合就能将其制服，实在是太神奇了，难以置信。他这样变化，竟然是一颗小小的药丸带来的。心里对许良越发感激和崇拜起来。刷刷刷，3道视线都落在他身上。许良面色平静，虽然没有系统的洗髓阀脉完美，但一颗洗髓丹能有这样的效果，已经很不错了。感受到叶渊境界突破，红衣双眼迸射金光，有些激动。他达到暗境巅峰已经很多年了，要是他能得到主人赐丹一时间，他看向许良的目光火热起来，期待也给他安排任务。如果说红衣是许良的人，尚且还能保持冷静的话，夏青秋则是震惊的说不出话来。原本他接替了叶渊的位置，跪在面前，趴在许良的腿上，感受着撸猫般的待遇。此刻他抬起头看着叶渊，眼里满是不可置信，嘴巴张成 O 型，真想塞一点什么进去。叶渊的皮肤变好，颜值变高倒还是其次，他是最清楚叶渊的伤势，竟然吃了一颗药丸就完全好了，连伤疤都没有留下，这怎么可能？完全不科学。他豁然转头看向许良，期待他给出答案。然而许良根本没有搭理他的意思，只是笑摸狗头。在接受了一番叶渊的感谢之后，许良就和红衣一起离开了。他暂时没有享受战利品的意思，时间地点都不合适。今晚无论是新月会还是狼盟，都死了不少人，很多事情需要他们去处理。等夏青秋把事情都处理完，也就到他验货的时候。黑道处理这些事情都比较简单粗暴，发一些补贴，安抚一下手下小弟，几天时间就搞定了。几天时间许良等得起，顺便趁这个时间去攻略了那个女主。这期间
也顺便想想怎么炮制这位黑道女王，让她换上什么制服你？黑丝、连衣裙、旗袍比较符合她女王的气质，要不要来一个反差萌，让她换上女服装，让女王当女仆？那场景应该会很有趣。在新月会和郎蒙处理后事的时候，许良也没有忘记自己的攻略计划。定，是否将姜妍拉入家族，让她成为家庭成员之一？看了一眼身旁昏睡过去的绝美女人，一点红梅在洁白的被子上十分显眼。许良挑了挑眉，这是他一位认识不久的女主，职业是一位老师，1个月前从边远地区调过来，准备在魔都大学教学。被他无意间发现后，便故作偶遇，开始拉近关系。姜妍初来乍到，人生地不熟，对魔都这个大城市充满好奇，又有些茫然。正在这个时候，许良突然出现了，带他游览各个地方的风景，很快就对这个大城市熟悉起来，让他心中感动不已。不仅如此，听说他即将来魔都教学，许良还在大学城安排了房子。他当然不肯收，但许良以追求他为理由，把钥匙硬塞给了他。加上通过这段时间以来的相处，他对许良也有好感，行为举止儒雅随和，让人忍不住就想亲近。知识层面也是博学多才。别看他是一个大学老师，在许良面前比学生好不到哪去，有时候不懂的问题还要去请教他。容貌背景就更不用说了，容貌说句国民老公也不为过。背景从他一个电话就在大学城黄金地段拿下一套房子就知道了。对于许良的追求，这些天来他一直在犹豫，患得患失，不知道该不该答应。让他感觉不妥的是，许良实在是太完美了，这样完美的男人怎么会看上灰姑娘的自己呢？他对自己的定位很清楚。然而今晚和许良一起吃了烛光晚餐，随后向他表白，他终究是没有拒绝的勇气。接下来的事情就是顺理成章了，他也就认定了这个男人。许良收回目光，没有犹豫，选择了是定。恭喜宿主，家庭成员+1，你获得了百毒不侵。百毒不侵，许良心中一动，这倒是个不错的被动 buff。 以他的实力，已经不惧绝大多数的敌人，就算有他不敌的存在，背后还有许家呢，不怕你来明的，暗地里下黑手也不怕。其实就算是下毒，他有神奇医术在身，这个世界还没什么毒能要他的命。当然前提是他提前发现或者给他治疗的时间，但有一些毒是一中就死的，要是一不小心中招，根本不给你施针和配置解药的时间。百毒不侵算是给他增加了一个安全防护。心情不错之下，许良拿起手机看起了关于叶轩的信息。叶轩现在完全是赌徒心态，希望炒股回本，可许良又怎么会给他机会呢？借到的900多万加上抵押家里房子和小工厂，1000多万投进股市里，结果没2天就给造完了。叮，叶轩心态崩溃，反派值加888。叮，叶轩心生绝望，反派值加999。叶轩彻底傻逼了，到现在他都还不相信发生的一切。在把钱投入股市前，他已经做好了万全准备，挑选的都是国外一些大公司，这些公司至少都有100亿美金的资产，其股票一直处于上升趋势，虽然涨势不大，但很稳定。投入1000万进去，无论如何都不会亏。然而就是他认为不会亏的股票，在他投入进去没多久就开始下跌，没多久那几家公司就宣布破产。叶轩非常不理解，之前好好的，他投资就下跌，是什么灾星转世？他不是没想过是被骗了，中了传说当中的杀猪盘，但几家大企业破产是怎么回事？哪个骗子有这样的能力？好吧，就算有，会因为他一个几千万的股民把几百上千亿的公司搞破产？他不知道，的确是因为他那几家公司才被狙击破产。如今现实摆在他面前，他把房子和工厂都抵押了出去，是真正的破产了。这还不是让叶轩最绝望的，他炒股破产的消息不知道被谁传了出去，之前借钱的人全都一窝蜂找上门来让他还钱，真是个败家子。可是5000万啊，我 TM 几辈子都挣不到的钱，你几天就给败光了。反正我不管，我可是把我们家的1半家产都借给了你，你必须把钱还给我。造孽啊，我的100万，100万啊！叶轩，你真是该死啊，最好是把我的20万还给我，不然你就不要怪我不讲同学情面了。叶轩家里现在就是这样一副场景，前来讨债的人起码有几十个，一个个把家里围得水泄不通。叶轩躺在地上，双眼无神，满脸的怀疑人生。咔嚓，就在众人一起声讨叶轩的时候，房门被从外面打开了，家里有钥匙的也就只有叶父了。叶轩猛地坐了起来，糟糕，这件事要是让父亲知道还得了，之前就被他气得吐血，现在还不得原地去世。他想阻止却来不及了，有人已经把门打开。看到屋里面的场景，叶父满脸懵逼，他这些天来一直在住院，叶轩每天都会来给他送饭，无微不至的照顾让他原本满腔怒火
也渐渐消散。5000万没了就没了吧，就当没有拆迁过。伴随这种阿 Q 精神，他感觉身体也好了起来。今天看到叶轩没来医院，他就索性出院，没想到刚回到家就看到家里这么多人。看到叶父，一个亲戚连忙开始诉苦，明里暗里让他还钱。在知道他是叶轩的父亲后，一众朋友同学也开始诉说起来。叶父惊呆了，手指颤抖地指着叶轩，声音发颤：什么？你找他们借了几百万，拿去炒股亏了，你还把家里的房子和工厂都抵押了，逆子！转眼已经是3天过后，夏青秋有些疲惫地坐在沙发上。在这3天里，他不仅处理后事，还要安慰手底下的人。上次和狼盟一战，他们的心气都被打没了，那真是狼人啊，一个个干起架来不要命。他也很是懵逼，直到安排在狼盟的卧底传回消息，才终于知道了答案。原来是那个新上任的盟主把一众中高层的家属都绑架了，他们这才不得不死战到底，得到这个结果。夏青秋震惊得无以复加，那个女人的疯狂简直刷新了他的认知，对许良的忠诚也让他胆寒。为了许良能赢得这场游戏胜利，已经到了不择手段的地步。想到许良，夏青秋顿感心乱如麻，不禁想到了当晚自己跪在地上，许良对他招招手，他跪着过去，趴在大腿上被摸脑袋，那种被当成宠物的感觉让他羞耻不已。难道自己以后就要成为许良的宠物，无法逃出他的掌心吗？叮铃铃，叮铃铃，叮铃铃，突然响起的手机铃声吓了他一跳，随手拿起一看，他忽地僵在原地。来电显示许良，躲是躲不过去的。深吸一口气，夏青秋按下了接听键。在家里等我。声音温润如玉，闻之令人如沐春风，让人不禁联想到对面绝对是个俊逸出尘的卓氏家公子。不过夏青秋却没有这样的想法，他只感觉心寒。他知道3天前为什么许良没有动自己，那是留给他处理后事的时间。现在处理完了，自然就要来找他了。在许良打来电话后，夏青秋就一直处于彷徨当中，胡思乱想待会儿许良会怎么对自己吃。别墅外传来的刹车声将他惊醒，连忙来到门口看去，果然就看到那个暗劲巅峰的保镖来到后座，打开车门。许良那仿佛梦魇般的身影映入眼帘，他连忙左右看了看，好在这是独栋别墅，周围没有什么居民。许公子。见许良已经来到面前，夏青秋有些支支吾吾，不知道该说什么。许良眉毛一掀，给你一次重新组织语言的机会。夏青秋一愣，反应了过来后，强忍羞耻的道：主。许良这才一笑，根本没把自己当外人，直接走进了别墅，打量了一番周围布局，风格简约，四周有刀枪剑戟装饰，有古暗黑女王风，一屁股坐在沙发上。他饶有兴趣地打量起这位黑道女王，脸蛋精致绝美，面无表情的样子给人一种清冷之感，偏偏身材凹凸有致，好到爆炸，一举一动无不勾魂夺目，妩媚撩人。天使的脸蛋，魔鬼的身材，是对他最好的形容。随即注意到他的一身衣服，不禁眉头一皱。他此时穿着一身劲装，遮掩了不少风光。从进门开始，夏青秋就在注意许良的一举一动，见他皱眉，不禁有些忐忑。现在的他哪里还有在小弟面前意气风发、冷傲绝世的女王形象，就像是古代做错事等待丈夫发落的小媳妇。又看到许良眉头舒展，嘴角浮现若有若无的笑意，他心中涌起一股不好的预感。果然，下一刻就听许良说道：你这件衣服我看着不喜欢，去换一套吧。夏青秋心中一沉，他知道自己穿那些撩人衣服有多有魅力。这些天来，他一直穿着劲装，就是期待许良看到他这样子能放过他。不过，显然是他想多了。就在他无奈准备去换衣服的时候，又被许良叫住：衣服已经给你准备好了。夏青秋脑袋一懵，不明白许良是什么意思，但很快他就知道了。就见红衣去而复返，手里提着一袋子东西过来，递到他面前。他愣愣地接过来，打开一看，里面全是衣服。这些衣服怎么说呢？看一眼就能让人脸红心跳。还有 JK 制服、百褶裙、连衣裙、女仆装，一件件衣服看得夏青秋是眼花缭乱，头晕目眩。正在这时，许良那魔鬼般的声音再次传来：自己选一套吧。夏青秋一脸难以置信地回头：什么？许良竟然让他从这里面选一件？这些衣服他自己平时都没有穿过，现在第一次穿，就要给一个男人看。看到他面色变化，神情纠结，许良表情有些玩味。怎么，你不愿意？夏青秋身体一颤，默默地把袋子拿进屋。当他再次出现的时候，身上换上了一身女仆装。相比起那些超短裙，这件算是他比较能接受的，就是感觉很不好在外面。他向来做事雷厉风行，世人都称呼他为女王，现在换上女仆装，让他很是别扭。
然而，他的噩梦才只是刚刚开始。不仅穿上了礼服装，许良还让他负责做饭、按摩，做女仆才会做的事，美其名曰女仆的自我修养。看黑道女王穿着女仆装，化身厨娘在厨房里忙活，许良微微一笑，以为选女仆装就可以躲过去，还是太天真了。他让人准备的礼物又怎么会浪费呢？白天女仆装，晚上就换上了那些，化身妖娆女王厨房里。夏青秋正在做饭，她还不知道自己已经被安排得明明白白。对于面前的锅碗瓢盆，她当然不陌生，之前她一个人的时候就是自己做饭，但自从她建立了新月会，成为会长之后就没有下过厨了。平时比较忙，都是请的保姆做饭。几年来，她连自己都没给自己做过饭，现在竟然要为一个男人，还是宛如女仆伺候主人一样。夏青秋的心态有些崩，谁让她输了游戏呢？只能认命。1个小时后，一桌丰盛的午餐就被做好了，看起来色香味俱全，味道应该不错。许良上桌，瞥了眼站在一旁的夏青秋，挑了挑眉。夏青秋见状，顿时纠结起来。许良的意思很清楚，让自己过去作陪，他有些抗拒。陡然，他眼睛瞪大，看到许良扬了扬手，隐藏在黑暗中的红衣一颤，想起了被其支配的恐惧。夏青秋有些心惊胆战，连忙乖巧地来到身边坐下。女仆嘛，即便是在吃饭的时候，也要让许良享受到极致的体验。夏青秋拿起筷子，把菜夹到许良的碗里。我要，你喂我。夏青秋无奈，拿起碗筷送到许良嘴边。接下来就是皇帝般的享受了，怀抱美人，感受着温香软玉，吃饭直接喂到嘴边，一顿饭结束。去给我泡杯茶。夏青秋刚把碗筷洗完回来，许良再次下令。他捏了捏拳头，最终无力地松开，拿出名贵的茶叶。这是自己家，怎么搞得许良才是这里的主人，而自己只是一个小小的女仆。终于泡好了茶，端到面前，许良端起抿了一口，味道跟他泡的自然是没法比，只能说是勉强凑合。看着失魂落魄的夏青秋，许良目光一闪，今天他就是过来虐女主的，怎么能让他闲下来？常言道，虐女主一时爽，一直虐一直爽，尤其是这位女主神情冷傲，有一股女王的气质，此时却不得不曲意逢迎，做好身为女仆的事情，感觉超级加倍。他心中一动，有了主意。肩膀有点酸，给我按一下。夏青秋有些茫然，左右四顾，现场只有他一个人，他有些不可置信。你让我给你按摩？话音刚落，鞭子落下，随后就是一阵倒吸冷气的声音。他连忙急切地说道：我不会啊。不会。许良眉毛一掀，不会，不知道去学吗？夏青秋无言以对。刷！突然，一本小册子被丢了过来，他知道是隐藏在暗中的红衣。拿起册子一看，他感觉脑袋有些晕眩。只见上面写着：女仆的自我修养。身为女仆，要让主人身心愉悦，主人的一切命令都要服从。女仆必备技能：洗衣做饭、叫醒服务，18班姿。夏青秋脸色一黑，这是真把她当成女仆了啊！1个小时后，夏青秋站在许良身后，乖巧地做着按摩。她的内心是崩溃的，她可是女王，什么时候给人按摩过？还是一个男人一下午的时间匆匆而过。当然，这是对于许良来说，夏青秋则是感觉度日如年，从没有哪次他希望这煎熬的时间早点过去。许良口渴了，让他泡茶；饿了，让他削水果，还要一口一口的喂。想喝果汁，他化身榨汁机。身体上的疲惫倒不算什么，主要是心里的煎熬。一下午，他被打击得体无完肤。要不是打不过许良，要不是许良一句话就能灭了新月会，他绝对拼命了。这正是许良想要的结果，就是要让他心里抗拒，却不得不去做。直到他逐渐适应这种身份，此刻天色已经暗了下来，月光洒落大地，给寂静的黑夜增添了一抹色彩。许良来到小院，坐在摇椅上，一边品着茶，一边欣赏夜空，一边享受来自女仆的按摩，好不悠闲。时间一点点过去，许良站起身，伸了个懒腰。第二天，夏青秋感觉鼻子传来一阵痒意，缓缓睁开了眼睛。映入眼帘的是许良拿着他的一撮秀发，正在捉弄自己。夏青秋心中恼怒，别睡了，都中午了，快去做饭。听到许良的话，夏青秋顿时就清醒了，一脸的难以置信。自己这个状态能不能起来都是个问题，竟然让他去做饭。知道什么叫怜香惜玉吗？不，或许在许良心里根本没这4个字，怎么有问题？许良扬了扬眉。夏青秋无奈，只能缓缓起身。事实证明，人都是逼出来的，刚才还是一副无力的样子，这不就起来了吗？看他踉跄的背影，许良眼里泛起一抹笑意。如他所想，这种有性格的女主并不能日久生情，好感始终为负。不过对付这样的女主，他也有的是办法，需要慢慢来。吃惯了家常菜，
偶尔来一道像柳若兰这样的山珍海味，也挺有趣，不是吗？接下来一连2、3天，许良都待在夏青秋家里。就在他打算在这里多待几天，一举拿下这位黑道女王的时候，一个消息传来，原来是任珊珊把妹妹带来了。记得他说过，作为姐夫，要给小姨子一个见面礼。在一家5星级酒店，许良见到了任珊珊和她的妹妹任菲菲，两女有着7、8分相似，让人一看就知道是姐妹。任珊珊穿着黑丝高跟鞋，略施粉黛，打扮得光鲜亮丽，显得成熟端庄，一看就是姐姐。妹妹穿着帆布鞋，打扮朴素，散发青春的活力，脸上的稚嫩一看就是学生，还没步入社会。此时，这对风格不同的姐妹花站在酒店门口，顿时就吸引了一大批目光。卧槽，好漂亮的一对姐妹花，要是摆在一张床上，不知道有多爽。那是必然的，我终于明白古代那些皇帝为什么从此君王不早朝了。我要是得到一个，就祖坟冒青烟了，2个，想都不敢想。说归说，笑归笑，别拿人家开玩笑，看你们长啥逼样，人家美女会看得上你们。癞蛤蟆想吃天鹅肉，像这样的女神，我敢打赌没有一个人能追求到手，更不要说姐妹花一起。路过的人群眼睛发光，议论纷纷。其中一个人话还没说完就戛然而止，周围的议论之声也渐渐弱了下来。他们呆呆地看着前方，一辆劳斯莱斯驶来，从车上走下来一个帅气青年。刚才还在议论的姐妹花笑着迎了上去，3人一起走进了酒店。这事实告诉他们，没有什么美女是泡不到手的，如果有，那就是你卡里的余额不够。一边往酒店走，任菲菲一边打量着许良，这就是自己的姐夫，感觉好帅，好有气质啊。他今年刚高中毕业，考到了魔都大学，恰好姐姐在这边也算有个照顾。前几天过来，姐姐带他在魔都逛了一圈，让他见识到了这座大城市的繁华。今天姐姐一早说带他来见见姐夫，对于姐姐有男朋友，他当然是知道的，现在的经理工作还是姐夫安排的呢。可以说，要不是姐姐找了男朋友，不断向家里寄钱，他们家也不会有现在这么好过，而他也不可能上得起这么好的大学。对于这个改变了他们一家的姐夫，任菲菲心里很是感激，对今天2人的见面也很期待。现在见到了，简直出乎了他的预料，姐夫也太完美了。看着许良那俊逸的侧脸，他心里不禁冒出来一个想法，要是他不是姐姐男朋友就好了，那自己就有机会了。这个想法一冒出来，吓了他一跳，赶紧摇了摇脑袋，抛开杂念，自己怎么能跟姐姐抢男朋友？许良虽然是往前走，却是将任菲菲的表现尽收眼底，嘴角浮现一抹笑意。看来这个小姨子挺好对付。至于任珊珊是女主，她的妹妹也是，许良毫不意外。都市小白文嘛，这种类型的不要太多。来到预定的位置，示意了一下，服务员开始上餐。菲菲，这就是我一直跟你说的男朋友，你不是一直想见见吗？任珊珊开始介绍起来，随即又看向许良。梁哥，这就是我的妹妹任菲菲。你好啊，早就听珊珊说起过你。许良微笑着伸出手，他脸上的笑容让人感到亲和，声音听起来如沐春风。任菲菲有些看痴了，随即反应过来，连忙伸出手握在一起。姐夫你好。许良没有让他改变称呼，这样更有意思，不是吗？说话间，一道道精美的菜肴被端了上来，看得任菲菲有些目眩神迷。作为一个乡下来的姑娘，哪里见过这样的美食，更不要说吃了。本来以为前2天姐姐带她去吃的就是绝世美味了，但比起这些菜的品相差远了，愣着做什么？别客气。看2女无动于衷，许良先拿起筷子，面前的菜肴都很精美，任菲菲一时之间竟然不知道加哪一道菜，还是姐姐任珊珊贴心，给她加了一块鱼肉。吃进嘴里，任菲菲眼睛一亮，感觉无比美味。一顿饭结束，任菲菲还有些意犹未尽，但她却很有分寸的没有贪吃，不能给姐夫留下一个不好的印象。随后3人一起走出酒店，任菲菲小声的问姐姐，这里的饭菜好好吃，我们以后天天来这吃吧。任珊珊翻了个好看的白眼，好吃是好吃，刚才那一顿就10几万，我再给你一次组织语言的机会。任菲菲惊呼一声，震惊的说不出话来，一顿饭就吃了10几万，简直无法想象。他知道这位姐夫家里有钱，却没想到有钱到这个地步。姐夫的形象逐渐在他心里变得高大，伟岸起来。出了酒店，4时才发现任菲菲一身穿着。许良故作埋怨地看向任珊珊，你这个姐姐是怎么当的？妹妹好不容易过来，也不买一些新衣服。任菲菲一听，连忙替姐姐解释，姐姐给我买了，这就是姐姐给我买的。说着她还指了指身上这身衣服，白色短袖，蓝色牛仔裤，充满了青春的气息。这怎么行？菲菲马上就要上大学了，穿什么可是会影响在同学们心中的形象。姐夫带你去买衣服。许良大手一挥，就这么干脆利落的决定了。任珊珊有些尴尬，倒不是他缺这点钱，
自从跟了许良后，如今又担任公司的财务经理，根本不缺钱花。他只是觉得妹妹才上大学，不应该花钱大手大脚，学生就要有学生样子。但既然许良都这么说了，他也没办法，只好答应。随后，许良就带着两女来到了一家世界著名品牌的女装专卖店，想买什么衣服随便选，姐夫买单。里面琳琅满目的衣服，看得人菲菲眼花缭乱。既然是许良的意思，任珊珊也不矫情，带着妹妹挑选起了衣服。不愧是女主，任菲菲打扮起来丝毫不比姐姐差。最后挑了几套衣服打包。当服务员报出价格的时候，任菲菲惊呆了，才5、6套衣服，竟然价值30几万。任珊珊准备刷卡，却被许良阻止了。今天跟菲菲第一次见面，就由我来买单吧。说着就拿出了黑金卡。服务员见状，立马对几人恭敬起来，连忙刷卡后，恭敬地递到许良面前，心里不禁感慨，怪不得能享受这对极品姐妹花出了服装店。任菲菲脑袋还有些晕乎乎的，感觉手里的衣服重若千钧。回过神来后，她连忙对许良说道：姐夫，这太贵重了，我不能要。有什么贵不贵重的，衣服就是拿来穿的。许良故作不悦，这算是我们之间的见面礼，你要是不收，可就是对我这个姐夫不满意。任菲菲连忙摆手，不，姐夫你很好，那我就收下了，谢谢姐夫。对了，先别着急谢。似乎想到什么，许良拿出一张金卡，这里面有100万，以后需要什么就自己买，钱不够了跟我说一声。许良这是开始拿钱刷好感了。这些女主都不是随便的女人，别说你拿100万，就算1000万，1个亿让他们跟你睡，他们都不会同意。但你要是拿出100万花在他们身上，他们会对你很感激，好感上升。这点钱对许良来说9牛1毛都算不上，用来刷女主好感完全就是空手套白狼。实际上这种花钱就能刷好感的女主是最好收服的，配合上她的一些手段，要不了几天就能拉入家族。这也是她为什么才穿越半年就收服了将近20个女主的原因。真正棘手的是那些不缺钱的女主，就比如陈蒹葭、夏青秋，还有林浩的3师姐东方宣言，收服她们需要相应的手段。陈蒹葭已经收服，夏青秋已是囊中之物，东方宣言就差捅破窗户纸了。不知不觉，林浩的3个师姐快要被他全部拿下了。看着面前的金卡，任菲菲有些手足无措，只能求助地看向姐姐。任珊珊对她点了点头，心里不禁叹了一口气，她又怎么会不明白许良的意思？不过她对许良很了解，彼此知根知底，除了女人有1点多之外，各方面都很优秀，很完美。成了她的女人，前途未来都不需要担心，一句话就能帮你搞定所有工作。还是坐上高位，她心里突然冒出来一个想法，许良的女人有很多，自己在其中并没有什么优势，要想获得更多宠爱，就要与众不同。任菲菲把卡收下后，许良笑了，笑得意味深长。从他看向自己时的眼神就可以看出来，这位女主已经开始渐渐沦陷了。陡然他察觉到了一道恶意的目光，凝眉看去，大街尽头一道人影正盯着他们这边。细看之下是林浩，不屑地笑了一下。许良招呼姐妹花，打算去其他地方看看远处。看着许良和一对姐妹花的身影渐渐消失，林浩双拳紧握，恨得牙痒痒。当初被碰瓷陷害后，他就被抓回了警局。好在事情存在争议，没有之前闯入许氏集团杀许良那般恶劣。他并没有被关进小黑屋，也没有遇到那个恶魔般的警花。不过因为他打了人，其中还有老人，事情比较复杂。他要出来，必须请律师打官司。虽然有新月会在后面疏通关系，他也是直到今天才从看守所里出来。没想到一出来就看到许良和一对姐妹花在一起，3人什么关系？不用猜他都知道该死啊。他才被关进去几天，许良又搞定了一对极品姐妹花，简直让他羡慕嫉妒恨。不对，应该是对那些被许良欺骗的女人感到哀其不幸，怒其不争。同时一想到大师姐也是其中之一，他就感到无比心痛。大师姐，等我很快就会让你认清许良的真面目。他握了握手里的手机，眼神坚定。就在刚才看到许良和一对姐妹花一起，他拿出手机拍了照片。大师姐陷得很深，必须要给他看到证据。深吸一口气，平复下想上去杀了许良的心情，林浩当即朝新月会走去。新月会自从上次决战输给狼盟之后，气氛一直有些压抑，连带着手下小弟做事都低调了许多。今天新月会再次散发出了一丝活力，因为几天不见的会长夏青秋出现了，小弟们松了口气，会长没有抛弃他们。如果让他们知道他们心里崇敬的大姐黑道女王这几天都在当女仆，被许良解锁了各种姿势，不知道会是什么表情。夏青秋正在自己的地盘巡视，不过没走几步就会眉头皱起，似乎有什么难言之隐。夏青秋心里咬牙切齿，整整3天啊，
知道他这3天怎么过来的吗？白天还好一些，许良起码会让他做一些女仆该做的事，晚上就不同了，真是一点休息时间都没有啊！就算他有暗劲的实力，也撑不住这样的鞭挞二师姐。就在夏青秋心里埋怨许良的时候，一道熟悉的声音响起，一转头就看到林浩从门外进来。看到他，夏青秋脸色顿时就沉了下来，千叮咛万嘱咐过，让林浩一定要小心谨慎低调，但他根本没放在心上，转头就钻进了别人的设局。要不是他被抓进去，自己也不会落得这样的下场。虽然他也知道，就算林浩没入套，也会被以其他方式踢出局，但受了这么多委屈，总得有个人背锅。看到林浩出现，夏青秋顿时就气不打一处来，毫不客气的道：“给我滚出去！”林浩脸上刚浮现的笑容一下子就僵住了。我是谁？我在哪？我要干什么？林浩满脸懵逼。之前二师姐对他还算不错啊，怎么几天不见，态度就反转了？物是人非。自己在看守所的这几天，外面到底发生了什么？突然他心中咯噔一下，难道是和狼农的决战已经结束了？之前他进来时就感觉新月会的气氛有些不对劲，一念至此，他连忙出声询问。夏青秋却没有搭理他的意思，语气冰冷的下令：“来人，把他给我轰出去！”当即就有2个小弟上前要把林浩拖出去。夏青秋这样的态度，他哪里还不明白？新月会和狼盟的决战结束，并且还输了林浩失魂落魄，一股懊悔、愧疚之感涌上心头。原因无他，辜负了夏青秋的信任。前一天，夏青秋还对他千叮咛万嘱咐，一定要低调，不要惹事。结果第2天，他就被一个简单的圈套给卷了进去，直到被2个小弟拖出了大门，他还没有从悔恨当中回过神来。狼盟那群家伙真 TM 不是人，一个个打起架来不要命，搞得我现在见到他们都绕道走。不是那群人猛，是那位新上任的盟主够狠，把刀架在他们家人的脖子上，能不拼命吗？阿姨连3天都没有见到会长，我还以为他放弃我们了。会长应该很生气吧？今天看到他脸色发白，走路都有些皱眉。几个小弟正好路过，谈论之声传入了林浩的耳中。唰，一道雷霆乍现，划破脑海。他忽然想到了一个很严重的问题：新月会和狼盟决战其实是夏青秋跟许良打赌的游戏。夏青秋虽然没有说赌注是什么，但从他的重视程度不难看出，赌注一定很大。结合刚才他看到夏青秋脚步蹒跚，眉宇之间还多了一股少妇风情，林浩僵在原地。半晌，他才不得不接受一个事实，那就是他的二师姐也被许良给拿下了。有着未婚妻柳若兰和大师姐陈蒹葭的前科，他绝对不会看错。这样就解释得通夏青秋为什么会对他如此生气了，因为他不在，未婚妻被许良截胡，还怀了孕。又是因为他没有把许良的真面目告诉给大师姐，眼看着他一步步沦陷，最后成了许良的形状。还是因为他大意中了圈套，错过了新月会和狼盟的决战，害得二师姐被许良逼迫屈服，一切都是因为自己。林浩抱着头蹲在地上，无与伦比，懊恼、自责、悔恨情绪涌上心头。定，林浩自我怀疑，反派直加999。定，林浩心态爆炸，反派直加1000。定，林浩浑浑噩噩，都不知道自己是怎么离开新月会的。他没有去问个清楚，羞愧的都感觉不知道该怎么面对夏青秋。茫然的在大街上走着，回过神来时，发现不知不觉来到了百草堂这边。想到中午拍到的照片，林浩走进了百草堂。随着许良过来陪了一天，又被对得下不了床之后，陈蒹葭又恢复了以往的心态，不再去纠结许良有多少个女人。要是许良只有他一个女人，那才是受罪呢。他可不想天天躺在床上，看到掌柜不再那么冷漠，百草堂众人都不再担心，工作起来也越发认真。当林浩进来的时候，陈蒹葭正准备回家，恰好遇到了。你怎么来了？他皱着眉头，神色有些不悦。在许良冷落了他几天后，他就越发依赖了，可不能因为林浩让他疏远自己。林浩有些心酸，这是他的大师姐，同出一门，关系怎么会到了这个地步？想到来意，他定了定神，道：大师姐，我是来告诉你许良的为人，他就是一个渣男，但是我看到的，他身边的女人就不下4、5个，暗地里还不知道还有多少。说起许良，林浩气愤不已，恨不能杀之而后快。察觉到他对许良的恶意，陈蒹葭脸色变了，语气很冷。然后呢？林浩懵逼，什么然后？这个时候你不是应该恼羞成怒，打电话骂许良一顿，然后说恩断义绝吗？是真的，我还拍了他跟其他女人的照片。以为是大师姐不相信，他想到证据，急忙拿了出来，打开手机相册，上面是许良跟一对姐妹花的照片。照片里3人有说有笑，关系一定不一般。刷完照片后，
林浩再次看向陈芊芊，他依旧是那般平静。所以，你想表达什么？林浩再次傻眼了。这一幕感觉什么有些似曾相识。记得当初他给柳若兰说的时候，也是这个表现。他甚至说甘愿当许良的情人。难道大师姐也是这个想法？不可能，不可能！他心里摇头，却涌起了一股不好的预感。下一刻，就听陈芊芊的声音传来：“不要再做这些无聊的事情了。梁哥的事我比你清楚，他有多少女人我也不在乎，只要他心里有我就行了。”冷冷丢下一句话后，他就大步离开了。林浩愣在原地，久久无法回神。他脸色渐渐阴沉，难看到了极点，心里感觉比吃了屎还难受。天色渐暗，林浩一个人走在大街上，一种孤独之感油然而生。他被二师姐赶出家门，大师姐又不欢迎他，现在又无家可归了。眼角余光注意到一道熟悉的车影驶过，那是许良的专属座驾。压抑的怒气在这一刻彻底爆发，他当即就想追上去，看看能不能找个机会杀了。的确，许良的实力很强，自己打不过。许良在医术上的造诣也要强过他，但人无完人，是人就有弱点。自从下山来到都市，他就一直活在许良的阴影里，都忘了自己的一身本事。他也会医术，他可是知道好几种剧毒配方，无色无味，只要中毒就会七窍流血而死。就算许良的医术再逆天也没用。当即，林浩拦下路过的一辆出租车：“师傅，给我追上那辆车。”嚯，这着急的语气，师傅暗道有肥羊上门了，连忙把车门反锁，防止肥羊溜走，然后慢悠悠地朝林浩手指的方向追去。“师傅，开快一点啊！”林浩急得不行：“小兄弟，这里可是主城区，人群密集，还要求限速。”把事情的严重性说了一通，师傅这才露出真面目：“得加钱。”林浩看师傅的表情，这是准备上火打劫，但他也管不了那么多了，再去找其他车肯定赶不上。在兜里摸索一番，最后的1000块他全部拿了出来。师傅见状一喜，把钱收起，拍了拍胸膛，保证道：“放心吧，小兄弟，交给我。想当年我也是参加过赛车比赛的，跟踪一辆车还不是手到擒来。你的腿是怎么回事？”林浩敏锐地发现师傅的一条腿是安装的假肢。人有尸体，马有失足，赛车比赛嘛，发生点意外很正常，不要在意这些细节，放心交给我就是了。说完，师傅一踩油门，车速陡然提高一大截，突然加速，差点没把林浩给甩飞出去，吓得他连忙系上安全带。道路千万条，安全第一条，主人，有人在跟踪，要去解决吗？出租车刚跟踪没多久就被红衣给发现了。讲个笑话，在顶级杀手面前玩跟踪？不用，他要跟就跟着吧。许良没有在意，刚才他看到了路边的林浩，现在又冒出来一个跟踪，不用猜就知道是谁。没多久，车子驶进了一个高档小区，出租车没法进去。司机师傅捂紧口袋，防止林浩把钱给要回去。没办法进去，可不怪我。林浩懒得跟他计较，下了车就飞速追去。一路跟踪，许良的车在一栋独栋别墅前停下，他没有上前，找到一个隐蔽的墙角躲了起来。化境宗师感知敏锐，近了会被发现，这个距离刚刚好。他自以为还没被发现，殊不知无论在许良还是在红衣眼里，他都无所遁形。林浩一边隐藏身形，一边探头查看情况。许良怎么会来这里？难道这里是他的一个住所，或者是他其中一个女人的家？很快他就不用再纠结了，只是看到眼前一幕，他傻眼了。通过良好的目力，他能清晰地看到别墅周围。只见许良来到别墅门口，房门从里面打开，一个女人穿着女仆装出来，然后跪在地上给许良换鞋。熟练的动作，毫不怀疑她是一位专业女仆，倒是挺会享受。哼，反正要死了，尽情享受最后的时光吧。等等，二师姐。以为自己看错了，林浩连忙揉了揉眼睛，直到眼睛被揉得通红，他才瞪大眼睛看去。不是二师姐夏青秋，还有何人？林浩怒发冲冠，欺人太甚！许良竟然把他的二师姐调教成了女仆。夏青秋在外人眼里多么高傲啊，被人尊称为女王。难以想象许良对他做了什么，才让高傲如他甘愿当女仆。原本夏青秋把他赶走，他不爽的心情顿时烟消云散。相比起他的遭遇，骂自己几句又算得了什么呢？一切都怪自己，要不是因为自己，二师姐也不会落得这样的下场。之前还打算隐忍，等待时机在暗地里给许良下毒，现在看到二师姐被如此欺负，林浩哪里还忍得下去？忍无可忍，无需再忍，放开二师姐！定！林浩恨怒欲狂，反派直加999！定！林浩心神不稳，反派直加999！定！放开二师姐！许良嗤笑一声，他根本没有理会。至于外面的林浩，根本不用担心，
手下那么多人吃干饭的？林浩大吼一声冲出来，许良简直没把他放在眼里，这种赤果果的无视是对他最大的羞辱。林浩气急败坏，施展出平生最快的速度冲向别墅刷，只是还没等他靠近别墅，一抹血色刀光乍现，他浑身汗毛倒竖，泛起一层鸡皮疙瘩，一股死亡的危机感涌上心头。千钧一发之际，他紧急制动，身体以着一个诡异的弧度扭曲，险之又险的躲过，致命一刀躲过了，但没完全躲过。锋利的刀刃划破他胸前的衣服，皮肤传来阵阵刺痛。林浩惊出一身冷汗，连忙凝神看去，只见前方站着一道红色身影，又是一个绝世美女。他心中惊骇，什么时候许良身边多了一个暗劲巅峰的保镖？他能感觉得出从对面绝色女子身上散发出来的气息不比他弱，那浓郁的杀气仿佛快要化成实质了，死在他手中的人绝对不少。林浩神色凝重起来，双腿微曲，做好进攻姿态。就算有个暗劲巅峰阻拦又如何？他必须闯进去救二师姐。一想到一墙之隔的别墅里，二师姐被许良摆出各种姿势，他就难受到无法呼吸。林浩开始强闯，却发现根本闯不进去，好几次差点被对方手中的血色匕首命中要害。即便如此，身上也是多处挂彩，鲜血一滴滴流下。憋屈，他感到无比的憋屈，想跟对方来一场拳拳到肉的搏杀，红衣却不给他机会。血色匕首在手，自己根本近不了身，他想凭借几年来训练的格斗技巧弥补武器上的差距，却发现对方的实战能力一点都不比他弱，甚至是更强。敏锐的感知仿佛为杀人而生，刀刀致命。他好几次险象环生，直到精疲力尽，他都没有再靠近别墅半分，最终只能失魂落魄的狼狈离开。不是他不想为二师姐战斗到底，而是没有意义。他感觉到了暗中隐藏着几道化境宗师的气息，就算突破了红衣的阻拦，也有更强的存在冒出来。经历了几次生死危机后，林浩渐渐冷静下来。既然无论如何都救不了二师姐，那还不如留着有用之身为他们报仇。也好在许良似乎并没有杀他的意思，他很顺利逃了。别墅里跟林浩所想的差不多，许良躺在床上陷入了沉思。等沉浮后，就让夏青秋接手狼盟，成为魔都地下世界的教父，那时候才是真正的女王。至于叶渊那个疯子，不适合都市黑道，倒是可以把他安排进天网，让他去尽情折腾，想必会给这个平静的世界带来一些精彩。夏青秋的确不再那么反感许良了。不是有句话吗？生活就像那啥，无法抵抗，就只能躺着享受了。本以为又是当女仆的一天，谁知傍晚的时候，许良接到一个消息离开了，心里有种不舍是什么鬼？突然涌起的一股不想和许良分开的情绪吓了他一跳，连忙抛开这种思绪。自己可没有斯德哥尔摩综合症。却说许良来到了一家情侣餐厅，一个女主邀请他共进晚餐，是李小梦。之前不是来亲戚了吗？让许良没有尽兴，他感觉很愧疚。于是亲戚刚走，他就来投怀送抱。李小梦站在餐厅门口，不时就会抬手看一眼手腕上的百达翡丽，然后四处张望。现在正是饭点，大街上人来人往，不少人都被绝美的容貌和爆炸的身材吸引。许多人蠢蠢欲动，想要上去搭讪，不过看他的样子似乎在等人，其中大部分打消了念头。李小梦能被航空公司选上，那接近1.8米的身材再次筛选出了一批不自信的人。在场只剩下一个打扮贵气、明显背景不俗的青年有勇气上前，只是还没等他付诸行动，一辆顶配劳斯莱斯豪车驶来，随后就见李小梦欣喜地迎了上去。看着两人走进情侣餐厅，青年不断擦着额头冷汗，庆幸自己还没有来得及上前搭讪。万万没想到，那竟然是许公子看上的女人。吃了一顿烛光晚餐后，许良和李小梦走在大街上散步，四周传的喧哗嘈杂之声并没有让李小梦感到嘈杂。她牵着许良的手，脸上洋溢着幸福的笑容，享受着属于两人的二人世界。俊男靓女，郎才女貌，路过的人无不投来磕 CP 的目光。不对，也有例外。路边一个乞丐看向他们时，目光中充满了愤怒、仇恨、心痛。细看之下，他就是另一个主角叶轩。当晚，叶父得知所有家产被他败光，还欠了一屁股外债后吐血倒地。叶轩连忙把他送去医院急救，命是保住了，能不能醒来另说。得知叶父成了植物人，所有讨债的人都把目光落在他身上。现在叶家有能力还钱的只有他了，要是被他逃了，他们借出去的钱就打了水漂，一定要盯紧。天天被人盯着，叶轩怎么受得了？逃出医院后，他才反应过来，一个严重的问题摆在面前。家里所有钱都被他败光了，他现在身无分文，医院回不去，他又不敢暴露身份去找工作。几天过去，他现在已经混得跟乞丐无异了。直到现在，他才恍然醒悟，什么擅长炒股，什么天命之子，
都是他的错觉。他很后悔，可世间没有后悔药。如果上天再给他一次机会，他一定与赌毒不共戴天。今天他一如往常一样，趁着吃饭高峰期，大街上人多，看能不能讨点钱。竟然意外地看到了许良和李小梦在一起，自己沦落为乞丐，许良却每天搂着他的女神。两相对比之下，当时心里的负面情绪爆发出来，除了懊悔和自责之外，叶轩最痛恨的就是许良了。要不是他戏弄自己，自己也不会急着报仇而炒股上头。一切都是许良的错。如果他的想法让许良知道，一定会略感诧异。瞎猫碰到死耗子，竟然猜中了。这一切的确是他暗中的布局。不过叶轩显然还不知道真相。没关系，许良会把其中细节也告诉他，让他死个明白。毕竟杀人要诛心嘛。定，叶轩对你产生愤怒情绪，反派值加666。定，叶轩对你产生仇恨情绪，反派值加777。则，扫了一眼路边连亲妈都认不出来的叶轩，许良脸上浮现一抹似有若无的笑意。叶轩眼睛都要喷出火来，双拳紧握，额头上青筋狂跳。他已经按耐不住要上去暴揍许良一顿了，不过一想到自己暴露身份，然后被一群人追债的场景，他又把手松开。察觉到叶轩对他的杀意渐渐消散，许良有些意外。看来这位主角成长了啊，懂得隐忍了，不像之前那么冲动。扫了一眼他头顶的气运，在连番的打击之下，已经所剩无几了。本来还打算跟他玩玩，还有很多手段没使用呢。一套连招下去，保证能让叶轩生不如死。既然气运都被收割的差不多了，也就没有浪费时间的必要了。正好有个想法没有验证，可以用它做个实验。目光一闪，许良看到了不远处的一家情侣酒店，心中一动，于是他在李小梦耳边说了几句。啊！李小梦惊呼一声，发现不对后，连忙捂住嘴，看了看酒店，又回头瞪大美眸看着许良，最终他还是点了点头。随后在叶轩傻眼的目光中，两人走进了情侣。虽然对两人的关系有所猜想，但亲眼看到还是不免一阵气抖冷丁。叶轩心神崩溃，反派直加888。正在这个时候，两个样貌普通毫不起眼的青年出现，就在路过叶轩身边时突然动手。两人分别抓住他的两只手，其中一人拿枪抵在他腰上。别动，别说话，老实跟我们走。叶轩完全没有反应。等回过神来后，他满脸懵逼，自己这是被绑架了，有没有搞错？要绑架也是去绑架许良那个家伙，自己就是一个乞丐啊，身无分文，你们绑架都不踩点的吗？他心乱如麻，不敢反抗，只能被带着走。两人把他挟持到路边，那里停着一辆面包车，看样子似乎跟了他很久。没错，他们就是许良安排在叶轩身边负责监视的手下。被带上车后，叶轩开始慌了。大哥，你们是不是打劫错人了？我就是一个乞丐啊。他一边四处张望，一边说话，分散劫匪注意力，看有没有机会逃走。不过两人并没有给他机会，一把枪紧紧顶着他。叶轩无奈地叹了一口气，他一点不怀疑，只要他敢轻举妄动，对方会毫不犹豫地开枪。没多久，他就被带到了一处废弃工厂。让他感觉奇怪的是，两个劫匪把他绑起来后就站在一边，似乎是在等什么人，背后还有人指使。他心里冒出这样一个想法，到底是谁？可惜他的疑惑注定不会有人解答。挣脱不了绳索，两个劫匪看着他也逃不了，叶轩只能煎熬地等待审判。10分钟、30分钟、1个小时、2个小时、3个小时，3个多小时过去，这种等死的感觉让他心里压力巨大，冷汗直流。就在这个时候，外面传来了一阵动静，似乎是有车驶来。叶轩精神一振，不禁紧张起来。终于要见到绑架他的幕后黑手了吗？踏踏踏一阵脚步声传来，每一步落下都似乎踩在他的心里。叶轩感觉一阵窒息，他死死盯着门口，很快就看到一道人影出现。许良看清来人，叶轩瞳孔一缩，错愕不已。抱歉啊，来晚了。许良走了进来，看他被捆绑的样子，不禁啧了一声。只是他面露玩味笑容，哪有丝毫歉意。叶轩脸色一黑，来晚了？为什么来晚了？这是赤果果的羞辱啊！他就知道许良是在欺骗李小梦，现在终于露出真面目了。可恶啊！叶轩怒不可遏，恶狠狠地看着许良，怒吼道：有什么冲我来？呵，这样啊。许良轻笑一声，随即话音一转，我这不是来找你了吗？叶轩一愣，感觉事情有些不对劲。许良，你要干什么？似乎想到什么，他冷笑起来。你抓我过来，是想敲诈我的拆迁费吧？恐怕要让你失望了。被关在这里3个多小时，他想了很多。自己一个小人物，有什么值得绑架的？他联想到了自己家拆迁了5000万被曝光的事情，
到现在热度都没有消散，应该是这笔钱引来了某些犯罪分子。没想到这人竟然是许良，看来他还是保守了。许良不仅是个骗色骗感情的渣男，还是一个绑架勒索、无恶不作的罪犯。想到自己的女神被他玩弄于股掌之间，叶轩就心如刀绞。许良，我看着很像缺钱的样子吗？叶轩冷笑，别装了，不然你抓我过来干什么？当然是让你死之前做个明白鬼。什么？叶轩惊了，脱口出道，你要杀我？他脸色不断变换。杀他？怎么可能？这是法治社会，杀人可是要偿命的。沙比药业、豹皮集团、托儿所公司。许良觉得有趣，摩擦着下巴，淡淡说出了几家公司的名字。起初叶轩还不明白是什么意思，渐渐的他听懂了，眼睛瞪大。这不是他炒股时投资的那几家外国大公司吗？也是因为这几家公司的倒闭，他也败光了所有资产，记忆犹新。这件事他谁都没有说，许良怎么会知道？难道？叶轩心里涌起一股强烈的不安。你是怎么知道这些公司的？之前他也怀疑过自己中了杀猪盘，不过因为几家大公司倒闭，他也就不再多想。现在这个荒诞的想法再次冒了出来。你说呢？许良笑容玩味，这好似默认的姿态。叶轩心里一突，连忙摇头否认。不可能，就算是你在背后搞鬼，怎么可能搞垮那几家数百上千亿的公司？哦，他们很厉害吗？在许家面前也不过是大点的蝼蚁罢了。叶轩身躯一震，惊骇失声。你是许家的人？许良？许家？难怪。对于魔都4大家族之首的许家，没几个人不知道。当时看到许良和李小梦在一起，他只以为是哪个富二代渣男，没有调查过许良的身份。如果早知道，他就算被戏耍，也不会想着去报仇，一定会积累到一定实力再出手。可是一切都晚了，再结合自己中了杀猪盘，一切都解释得通了。还真是大手笔，为了对付自己区几千万，竟然直接让几家大公司倒闭。该说是他的荣幸呢，还是他的不幸？叶轩喃喃自语，神情有些癫狂，猛地抬起头，一双眼睛泛起血丝。是你，一切都是你，对不对？炒股败光拆迁费和家底，父亲被连翻气吐血，被追债落荒而逃，这些天来压抑的怒火在此刻彻底爆发。他疯狂地挣扎起来，要和许良拼命，可惜绳子绑得太紧，他根本挣脱不了钉。叶轩心态爆炸，反派直加1000，还不算太蠢。许良挑眉，脸上笑容不减。对了，有件事情要告诉你，也不是全是杀猪盘，你的确有炒股的天赋，并不需要怎么布局，只是推波助澜了一下而已，让你越陷越深。刷！叶轩呆若木鸡，炒股天赋，他的感觉没错。本来因为破产，他无比痛恨炒股，现在突然有人出来告诉他，炒股没毛病，只是被做局了。看他心态即将处于崩溃状态，许良顿了顿，趁热打铁道：还有啊，你不是要试探你那些亲戚朋友吗？我帮你公布出去，登上热搜。惊不惊喜，意不意外？叶轩彻底傻眼了，原来自己试探人心被曝光，也是许良搞的鬼。杀人诛心？什么叫杀人诛心？这就是。半晌，他愤怒地问出了心底的疑惑，歇斯底里。为什么？他想不通，自己好像没有得罪过许良吧，反倒是他欺骗了自己的女神，又是曝光算计，又是搞破产。许良为什么要千方百计针对他啊？我乐意，仅此而已。我乐意。叶轩闭上了眼睛，身体不受控制的开始发抖。就因为他乐意，害得自己家破人亡，沦落为乞丐。定！叶轩心态爆炸，反派直加1000。定！叶轩心神崩溃，反派直加1000。定！许良的视线里，叶轩头顶的气运肉眼可见的减少。本来打算继续打击收割，突然他心中一动，想到那个猜测需要验证一下。气运即将消耗完，正好合适，于是他没再理会大呼小叫，好似疯魔般的叶轩，对手下使了一个眼色后就出去了。许良坐上来时的车返回，没多久，后面一声惊天爆炸响起，废弃工厂爆炸。就算有专案组来查，也只会查到煤气管道爆炸，炸死了里面的一个乞丐，真相将永远埋藏，永远不为人所知。定！叶轩灰飞烟灭，反派直加1000。车里，许良撑着脑袋陷入了沉思。按照叶轩剩余的气运，应该还能收割5、6波才是，这反派值只相当于1/5。他是在猜测能不能直接杀了主角，夺走所有气运。如果可以，那事情就简单了。结果证明想多了，气运会至少损失1/5，不划算，麻烦就麻烦点吧。何况在他看来并不算麻烦，只是稍微浪费时间而已。正好无聊，就
就当给生活增添一点乐趣了。这样一想，许良念头通达，脸上露出一抹和善笑容。距离不远的一处高档小区，装饰精致的房间里，一个30岁左右、脸蛋绝美的熟女鬼鬼祟祟地打开门，从外面进屋，看了一眼女儿的房间，她才悄悄进了卫生间，小心翼翼地拆开验孕棒包装。临近中午，两人走出情侣酒店，许良一如往常淡然，李小梦走路有些不自然，好像是脚崴了。正打算去吃饭，突然收到了一条信息，许良改变计划，跟李小梦说了一声后就坐车离开了。消息显示，他的一个女人很可能怀孕了。许良对女主怀孕这件事尤为关注，特意吩咐手下，一有这方面的情况就立刻给他汇报。见许良丢下自己一个人离开，李小梦眼神有些幽怨，昨晚那么折腾自己，害得我现在走路都有些困难。不过她不是那种不分轻重的女人，许良是许家大少，又是许氏集团的总裁，盲点不是很正常。如果让他知道许良是去见另一个女人，不知道会不会气得耐疼。许良一路坐车来到幸福小区，刚下车，一个长相清秀、留着短发、打扮得很是干练的女子迎了上来。公子，说说具体怎么回事。说了一句，许良没有停留，径直朝前走去。清秀女子跟在后面，总是落后半步。这2天我发现苏婉晴有些不对劲，不时就会出现干呕的情况，昨晚还去药店买了验孕棒。今天一上午没有去公司，一直待在房间里发呆，怀孕的可能性有90%。通过女主的种种表现，她基本可以确定。之所以说90%的可能性，那是出于对工作的谨慎。苏婉晴，苏家的千金大小姐，苏家资产几十亿，也算是个不错的家族。但在魔都这个大都市，100亿家族遍地走，甚至还有上千亿的大家族存在，苏家也就显得有些微不足道了。为了让苏家有个更好的发展前程，他们也选择了联姻，苏婉晴自然就成了联姻的对象。不得不说，这位苏家大小姐是个狠人，她不愿意成为家族的牺牲品，于是就找了一个人领证结婚。没多久，连孩子都有了，这可把苏家气得不轻，当场跟她断绝了关系，还从各方面进行打压。当几个月前许良见到她的时候，她和女儿住在一个破旧的房子里，跟个狗窝似的，生活那叫一个惨，过着整天吃不饱穿不暖的日子。看到这一幕，许良有些熟悉，跟一些小说情节相似。看母女俩虽然生活艰苦，却还能勉强过得下去，许良觉得程度还不够，还没到绝望的地步。心念一动，让人买通了母夜叉般的房东老板娘。从此他对待苏婉晴母女的态度更加恶劣，各种嘲讽羞辱，甚至真的找来一个狗窝让他们住进去。也就在母女两人绝望的时候，许良出现了，就像是一道光，把他们从黑暗中拉了出来。不仅帮他们教训了母夜叉老板娘，还让他们住进了高档小区，穿着别人买不起的衣服，吃着别人吃不到的美食。母女两人对他很是感激。这种上流生活，苏婉晴从小就享受过，并没有太多波澜。为了自由，躲避家族联姻，再苦的生活她都能承受。只是看到女儿那幸福的神色，她心软了，没有拒绝许良的帮助，不怕你接受，就怕你什么都不要。接下来的事情就好办了。一番嘘寒问暖，苏婉晴渐渐沦陷。随后许良让人暗中把这件事情透露给了苏家。见苏婉晴不仅没有受苦，反而过上了好生活，苏家一下子就怒了，大发雷霆：你们怎么能生活这么好？应该活在地狱才对，我要让你们过得比原来的生活还要不如，谁也帮不了你们，我说的耶稣来了也不行。一番话把母女两人都给镇住了。从地狱被拉入天堂，生活很容易习惯，当再被从天堂拉入地狱，即便是苏婉晴都有些接受不了，更何况还有一个5岁的女儿。母女再次陷入绝望，许良也再次出来英雄救美，而见到帮他们的是许良，苏家的人傻眼了，赶紧收回之前的话，并表示苏婉晴永远是苏家的大小姐，再也不逼迫她联姻了。开什么玩笑，有许良在，还需要什么联姻啊？他们苏家能不能崛起，不过是对方一句话的事情。苏婉晴感觉有些梦幻，没想到帮助他们的竟然是许家大少。现在他被恭敬地请回了家族，所有人都对他百般讨好，没听错，就是请，给了他无与伦比的尊重。他心情大起大落，加上本就对许良心存好感，没有防备，当晚就喝醉了。一切水到渠成，许良达成所愿，把苏婉晴拉入家族。只是看着被子上的点点红梅，他陷入了沉思。苏婉晴不是有个女儿吗？还结婚了，怎么还是第一次？随后苏婉晴告诉了他原因，一切都是他安排的伪装，为了逃避联姻，他找了一个人结婚，女儿是他从孤儿院抱养的，两人并没有什么关系，甚至他都没让那个人碰一丁点。在和苏家断绝关系后，他就把那个人赶走了。几年来再没有见到过。许良好奇地问了那个人的名字，蒋天赐。许良，天赐，妥妥的主角名字啊！不知道什么时候就会上演战神归来。回来发现
妻女被他截胡还得了。本来打算去调查一番的许良改变想法，一切都以收服女主为主。不管是什么战神归来，只要他的家族成员够多，在他面前都得扑街。此时许良已经坐上电梯，来到了苏婉晴家门口，跟在身后的清秀女子微微行礼，拿出钥匙开门进了对面屋子。这个小区1层楼只有2户，女主家对面就是他安排的保镖，目的当然是方便更好的保护和监视装饰精美的客厅里。一个5岁左右、长相精致宛如瓷娃娃般的女孩正坐在沙发上看着动画片《喜羊羊与灰太狼》。美羊羊，沸羊羊，你吃东西能不能斯文一点？沸羊羊，对不起，下次我不会这样了。喜羊羊，你吃东西能不能斯文一点啊？美羊羊，没关系啊，男孩子这样才叫豪迈呢。沸羊羊，砰砰！正在这时，房门被敲响了。小小，去开一下门。厨房里传来成熟且好听的声音。名叫小小的小女孩下了沙发，乖巧的来到门口，踮起脚尖把门打开。看到外面的许良，小女孩先是愣了一下，随后满脸欣喜的叫道：哥哥。本来以为是对门的小姐姐，没想到来人竟然是她最喜欢的哥哥，顿时喜不自禁。许良微微一笑，把她抱了起来。小小有没有想我啊？小小点了点小脑袋，毫不犹豫地回答道：当然想了，小小天天都想，白天想，晚上想，做梦都想。小小说完还嘟起嘴，在许良脸上印了一下，表示他有多么的想念。小女孩一直跟着苏婉晴受苦，自从改变了他们母女的生活后，她就对许良很是依赖。要不是考虑到还要攻略其他女主，让他叫爸爸都不是问题。妈妈快出来，哥哥来了。穿着围裙的苏婉晴从厨房出来，她面容绝美，精致无瑕，一双眸子闪亮，仿佛能看透人心。即便经历了几年苦难，也没让她的皮肤失去光泽，依旧洁白如雪。此时她穿着围裙，一副家庭主妇打扮，还真有人妻内味。只是当看到抱着女儿的许良，她僵在原地。妈妈，你怎么了？哥哥来了，你不高兴吗？看到苏婉晴愣在原地，小小有些疑惑。以前哥哥到的时候，妈妈都是和他一样，很激动很兴奋，今天怎么有些奇怪？苏婉晴回过神来，强行让自己保持镇定，问道：刚把饭做好，你吃了吗？还没，家父碗筷没问题吧？许良笑着回了一句。看苏婉晴这样子，似乎没有把怀孕的事情告诉他的意思，或者说是没有想好怎么告诉他。没错，神级医术在身，看到苏婉晴的第一眼就知道她已经怀孕了。许良脸上笑容有些玩味，那就看你多久说出来吧，当然没问题了。小小这就帮哥哥拿碗筷。小小欢呼一声，立马冲进了厨房。母女2人分工明确，苏婉晴把饭菜端上来，小小负责拿碗筷。3菜1汤，别看是家常菜，香气四溢，味道都不错。看来几年的苦日子没白过。许良提过给他们找保姆，被苏婉晴婉拒了。这些年来，他跟女儿相依为命，一时间不习惯有外人插足他们的生活，许良除外，他也没有强求。周围都安排了保镖，倒是不用担心他们的安全问题。哥哥，给你吃。吃饭时，小小拿起筷子夹菜到他碗里，许良面露笑容，同样给他夹了一块。小小也吃。见到哥哥给他夹菜，小小眉毛弯成月牙，脸上的笑容更加灿烂了。苏婉晴默默端着碗吃着，看着眼前父慈女孝的场景，她既欣慰又有些吃醋。欣慰因为是许良并没有嫌弃小小是养女，吃醋是她发现小小对许良比对自己还要亲，有种小棉袄漏风的感觉。她还有一些复杂，摸了摸小腹，看许良的样子是挺喜欢小孩子的，就是不知道他对2人所生的孩子是什么看法。正是不知道许良的态度，才不敢把自己怀孕的事情告诉他。苏婉晴很喜欢小孩子，决定把孩子生下来，不然也不会领养了小小。要是许良让他把孩子打掉该怎么办？就在他胡思乱想的时候，旁边传来小小的惊呼声。真的吗？哥哥今天有空，可以陪我和妈妈。许良揉了揉他的脑袋，笑着道：那是当然，想去哪里跟哥哥说，今天陪你玩个够。小小顿时欢呼雀跃，不过他并没有提出要求许良陪他去什么好玩的地方。跟苏婉晴受了几年的苦，穷人家的孩子早当家，他比同龄人早熟下午。许良带着母女2人来到了游乐场，小孩子都比较喜欢这种地方，他这也算是一种另类的养成了。苏婉晴本来不想去，她现在不知道该怎么面对许良，但拗不过小小的撒娇。3人走在娱乐场，俊男靓女，还有一个宛如瓷娃娃般的小女孩，仿佛一家3口，回头率100%。好帅啊！妈妈，我恋爱了，那是他的女朋友吗？连小孩都有了。妈妈，我又失恋了，看着好年轻啊，怎么连孩子都有了呢？一家人的颜值都好高啊，小女孩好漂亮，长大了一定是个美人胚子。听着四周传来的议论声，苏婉晴脸颊发烫，有些羞耻。虽然跟许良不知道解锁了多少姿势，但她的年龄摆在那里，
比许良大了好几岁，总有一种老牛吃嫩草的感觉。接下来，许良带母女两人开始了各种项目，小小玩得不亦乐乎。快乐的时光总是短暂的，不知不觉一下午的时间就过去了。小小很开心，脸上的笑容都没有断过。在他心里，妈妈和哥哥是他最亲的人，一起来游乐场是他做梦都不敢想的事情。苏婉晴也感到幸福。就在三人回家的时候，另一边却在上演戏剧性的一幕。任珊珊，你欺人太甚！当初订婚是两家人商量好的，眼看现在要结婚了，消息都通知出去了，你现在退婚，让我们家情何以堪？咖啡厅里，一个高高大大、样貌说不上丑的青年愤怒地盯着面前女人，面容绝美，皮肤白皙，身材凹凸有致，搭配上他此时正在品尝咖啡的举动，尽显端庄优雅。任珊珊放下咖啡杯，神情淡漠。我不是来跟你商量的，我是来通知你，我们之间的婚事必须取消。顿了顿，他继续说道，至于会对你们家的名声造成影响，我感到抱歉，这张卡里有10万算是补偿。说着，他拿出一张银行卡放在桌上。对于一个打工人来说，10万不少了。吴泽低着头，慢慢的，他冷笑起来，语气嘲讽道：呵呵，难怪要跟我退婚，原来是傍上大款了啊。任珊珊皱眉，眉宇之间有些不耐烦。他家和吴泽家是一个村的，两家关系不错，即便后来吴泽家搬到城里，两家的联系也没断过。1年前，两家老人无意间谈起孩子的婚事，于是决定两家定亲，对象就是吴泽和任珊珊。婚约是两家老人定的，任珊珊完全不知情。村里就是这样，还保留着一些古时的陋习，父母之命，媒妁之言。等他知道这件事的时候，已经是半年之后了。那时候他已经臣服许良，碰巧正在办事，也就没有在意。直到最近几天，家里人再次提起婚事，任珊珊才想起来有这件事，当即就拒绝了，并表示自己有了男朋友。任家老两口这下犯难了，都订婚快1年了，马上就是结婚的日子。这时候女儿突然说有了男朋友，这下该怎么办？让他们跟吴家提出退婚，老脸实在挂不住，让任珊珊自己处理。于是才有了这一幕。任珊珊把吴泽找来说清楚，把你的臭钱拿回去，我吴泽还不缺这10万块钱。你要记住一件事，不是你退的婚，是我休了你。仿佛感受到了羞辱，吴泽怒极反笑，转身大步朝外走去。临走不忘留下一句十分装逼的话：30年河东，30年河西，莫欺少年穷。注视着吴泽的身影离开咖啡店，任珊珊皱起的眉头逐渐舒展。虽然有些意外刚才吴泽说的那一番话，但他一点都不后悔。在他心里，许良才是他的全部。跟许良比起来，吴泽在齐钱面前连提鞋都不配。瞥了眼桌上的卡，吴泽并没有拿走，他收了起来。他可是给了补偿，是吴泽自己不要的。却说吴泽离开咖啡店后，被外面的微风一吹，他的心渐渐冷静下来。他面露苦笑，心中充满了无奈。不同于任珊珊不知道两家人订婚的事情，早在订婚之后，父母就跟他说了。他也看到了任珊珊的照片，是他见过最漂亮的女孩，娶她为妻，简直是前世拯救了世界。吴泽一直在期待着1年后两人结婚，心中有了憧憬，感觉007的福报也不是那么令人难以接受了。没想到意外还是发生了。就在快要结婚的时候，任珊珊提出退婚。除了感觉梦想破灭被羞辱之外，任珊珊这种临时退婚的做法也让他们吴家很没面子。于是他愤怒地说出那番话。别看他说的那么霸气，不过是看小说看来的，现实里他就是一个社畜，想要翻身谈何容易。对他来说，莫欺少年穷后面还有2句，莫欺中年穷，莫欺老年穷。吴泽失神地走在大街上，不知不觉偏离了人行道，走到了车道中央。这时一辆泥头车撞了过来，有路人注意到这一幕，连忙大声提醒：快让开，有车撞过来了，你不要命了，那个是车道，赶快躲开啊，小心。似乎听到了周围人的呼唤，吴泽恍然惊醒，回过神来，他才发现一辆泥头车朝他撞来，距离很近，他想躲避已经来不及了。心里涌现出一个念头：无命休矣。四周众人见状惊呼连连，更有一些小女生捂住了眼睛，不忍看到接下来发生的惨烈车祸。泥头车司机发现走在车道中央的吴泽，启动了紧急制动，不过巨大的惯性还是撞在了他身上，吴泽整个人被撞飞出去7、8米，鲜血流淌，惨不忍睹。快打110报警电话。报警有什么用？快叫救护车啊！完了，这人死定了，被撞飞这么远，自己作死怪得了谁？人行道那么宽，非要跑去车道中间。这是吴泽意识即将消散时听到的声音。突然他想起了手机里的学习资料，精神一振，意识恢复了一点，满是血迹的手颤颤巍巍地伸进兜里，
输入密码，解锁屏幕，打开设置，恢复出厂设置，确定，一气呵成。做完这一切，他才头一歪晕了过去。现场众人目瞪狗呆，看得一愣一愣的车祸现场。这条路段已经堵了起来，四周围满了吃瓜群众。都过了10几分钟，救护车怎么还没来啊？再不来，尸体都凉了。正常，现在是下班高峰期。你看这条路都堵成啥逼样了？等等，你们快看，他好像醒了。啊，诈尸了。卧槽，是真的，被撞这么惨还能活过来，简直是医学奇迹。刷刷刷，现场所有人都看向了倒在血泊中的人影，只见在他们心中已经判定死亡的吴泽竟然动了动手指，随后直接坐了起来。吴泽也注意到周围的场景，满脸懵逼。这是哪里？我不是要去相亲吗？怎么会这么痛？刷，脑海一阵刺痛，一股信息涌了进来。紧接着，吴泽脸色变化起来，震惊、懵逼、茫然，十分精彩。我这是重生了，从2年半后重生回来。通过这股记忆，他知道了当前的处境。2点半之前，任珊珊找他过来说退婚的事。他当时受不了打击，走在路上胡思乱想，被一辆泥头车撞飞。自己重回到了这个时间点，明白一切后，他脸上的所有情绪化作激动、兴奋、狂喜。2年半，知道他这个2年半是怎么过的吗？自从被任珊珊退婚后，他就一蹶不振。他不是没努力过，想着回应当初给任珊珊说的莫欺少年穷，狠狠打他的脸。然而现实的残酷磨平了他的棱角，那都是以前了。现在他重生，一切都将改变。重生意味着先知先觉，虽然这2年半他活得庸庸碌碌，一事无成，但通过这2年半的见识，他要逆天改命完全没问题。他唯一的遗憾就是这2年半里他没有关注一些国家大事，那样他崛起会更加迅速。好在身边发生的一些事情吴泽还能记起来。他家附近的一家酒厂即将倒闭，谁知道没多久就会重新焕发生机，成长为不弱于茅台的存在。还有就是虚拟币，谁能知道现在一点名声没有的虚拟币，经过华尔街的炒作，2年后会达到一个币几万美金的地步。不需要做其他，趁现在买几百个虚拟币，2年后就能实现财富自由。最重要的是，明天失魂落魄的他会去买彩票，距离中1等奖只差1个号码。当时他记得很清楚，要知道1等奖可是有1000万啊！以1000万当作起始资金，凭借他的先知先觉，2年后不说全国首富，赚个几百亿不成问题。越想吴泽越激动，身上被泥头车撞的疼痛都没什么感觉了。随即他目光一闪，想到了提出退婚的任珊珊，他要打脸，要让对方后悔。一想到身价100亿的自己出现在任珊珊面前，他哭着祈求挽回的场景，他就兴奋的不行。到时候他来一句，退婚你提的，现在哭什么？爽，太爽了。等等，他记得任珊珊还有个妹妹吧？容貌不比他差，甚至更加清纯，是他喜欢的类型。要是自己把他妹妹追到手，不知道任珊珊会是什么表情，一定会很精彩吧。到时候自己再大发善心原谅她，姐妹双收也不是问题啊。想着想着，他不禁笑出了猪叫声。血泊里原本应该被撞死的人坐了起来，还发出笑声。这一幕要多怪异有多怪异。卧槽，感觉好瘆人啊，这 TM 不会是被鬼上身了吧？尼玛，你这么一说，突然有诈尸那味了，有点吓人啊。我觉得他应该是脑子被撞傻了。哎，这就是走路看手机的下场。吃瓜群众一阵指指点点，泥头车司机见状被吓得不轻，要不是他没有违规，全是这个家伙自己的责任，他早就提桶跑路了。又过了10分钟，救护车姗姗来迟，交警也过来疏散群众，现场恢复平静，只有那一滩血迹在诉说这里曾发生过一场车祸，却说苏婉晴家里玩了一天，小小累了就早早回房间睡下，小孩子比较嗜睡。客厅里只剩下许良和苏婉晴2个人。许良一笑，贴近身边坐下，拉住她的手。婉晴姐，你怎么了？许良故作疑惑，他眼里闪烁饶有趣味之色。苏婉晴有些慌，怎么办？无奈之下，他只能把怀孕的事情告诉许良。其实我怀孕了。说完，他低着头，不时担忧地抬起头看向许良。许良眼里泛起笑意，终于舍得说出来了。故作沉思。苏婉晴见状更加担心了，连忙说道：我用其他方式帮你，可不可以让我把孩子生下来？许良心中一动，还有这种好事？他怎么可能不要孩子，只想说越多越好。连柳若兰的同款安胎药都准备好了，没想到他只是沉思一下，苏婉晴就坐不住了。于是他话锋一转，孩子生下来没问题，但翌日清晨，许良让人送来了各种补品和安胎药，他欣喜不已。从中他感受到了许良对孩子的重视，
这就足够了。接下来的一天，许良哪都没去，陪着母女两人。主要是安苏婉晴的心，这可把苏小小给高兴坏了。原本好看动画片顿时就不香了，看动画片哪有跟哥哥一起开心啊？此时另一边医院，吴泽走出医院大门，别看他被撞飞出去7、8米，还流了一地血，其实也就受了点皮外伤。在输了一袋血之后，就屁事没有了。不然前世他也不会在这个时间去买彩票。1000万，我来了！吴泽眼里闪烁兴奋的光芒，朝着附近的一家彩票店走去，买下双色球彩票，再三确定是那几个号码之后，他才激动地离开。叮铃铃，叮铃铃，叮铃铃。正走在回家的路上，一阵电话铃声响起。吴泽拿起一看，发现是公司主管打来的，他顿时眉头一皱。在公司的时候，这个家伙没少压榨他，让他跑腿买东西，截胡他的业绩，还安排各种加班。可以说他能享受007福报，这家伙有很大功劳。以前是他反抗不了，为了不被开除，只能任其摆布。现在嘛，哼哼，吴泽是吧？你个狗东西，想要造反不成？没死就赶紧给我过来上班。另外，你今天没来，也没有跟我请假，这个月不，你下个月、下下个月的全勤全部扣光。电话刚接通，就迎来了一顿劈头盖脸的臭骂。吴泽脸色难看至极，终于忍不住怒道：死肥猪，这个班爱上谁上，老子不伺候了。你 TM 说什么？有种再说一遍。对面传来的声音显得气急败坏，还不够清楚吗？现在我把你们公司辞了，那傻逼公司狗都不去。说完，吴泽就挂断了电话。骂了一通之后，他感觉很是解气，都重生了，谁还去上班啊？晚上他一边看着中奖结果，一边对比自己的彩票号码，确认无误后，他手里彩票握得死死的，眼里跳动着狂喜的火焰。第二天，他来到彩票中心兑奖。出了兑奖中心，看着卡里到账的1000万，他再也压抑不住笑出了声。从此以后，海阔凭鱼跃，天高任鸟飞，他的未来将无限广阔。金钱唾手可得，以前可望不可及的美女、女神都逃不出他的掌心。他的笑声引来周围人驻足侧目，暗道又一个年轻小伙子被生活逼疯了。吴泽攥着手机，眼里闪烁金光。1000万的起始资金到手，接下来就是布局未来了。回到出租屋，他翻墙注册了一个虚拟币的账户，花了1万块买了1000个虚拟币，多的他不敢买，怕会引起有心人的注意。别看只有1000个，2年之后可就是几千万美金。随后，吴泽又来到了他家附近的一个酒厂。酒厂生意不景气，因为负担不起开销，近100个员工被辞退的所剩无几了。酒厂老板愁白了头，他想把酒厂转让，不过在知道酒厂的亏损之后，几家有意的老板都放弃了。就在他决定再坚持一段时间，实在坚持不下去，就把酒厂贱卖的时候，一个年轻人找上门来，300万，这厂子我要了。酒厂老板震惊了，看来人是个毛头小子，他以为是来耍自己的，就随便报了一个数字，这个价格放在酒厂没有亏损的时候都能买下，现在就是降到100万，他也愿意出手。没想到这个年轻人这么豪横，冤大头上门，酒厂老板怎么能错过？很快就完成了转让手续。看着酒厂老板乐呵呵的样子，吴泽也笑了。要知道，等这家酒厂发展起来，市值数十亿，那还只是2年半之后，再过一段时间，价值只会更高。你或许会赚，但我永远不会亏。收割了酒厂这家赚钱机器，吴泽长舒一口气。有了酒厂，就算虚拟币出现什么意外，他也不怕了。实业才最让人放心，接下来该干什么呢？他沉思起来，脑海里闪过这2年来发生的事件和变化。魔都东城一个地方，不久将会被改造成为经济开发区，地皮价格大涨。要是提前投资，绝对能赚得盆满钵满。不过，要想投资开发，他这几百万都不够塞牙缝的。有什么来钱快的办法呢？世界杯赌球倒是来钱快，可惜他不喜欢足球，脑子里没有半点这方面的记忆。炒股期货，他听过，但完全不了解。他倒是知道半年后会发生一场猪瘟，到时候肉类价格疯涨，那个时候应该可以赚一笔。那都是半年后的事情了，暂时不做考虑。如果能有叶轩那样的炒股天赋就好了。吴泽叹了一口气，凭借着拆迁获得的5000万投入股市，没多久就成为了超越了巴菲特的股神。突然，他一拍大腿，对了，叶轩似乎也是在最近这段时间崛起吧？不只是叶轩，还有林浩、慕白、陈舟，以后都是大名鼎鼎的人物，自己一定要趁他们还没崛起之时跟他们交好。吴泽在心中暗暗想到。想到那些大佬，吴泽还知道慕白开了家新能源汽车公司，但人家是100亿集团大少，根本看不上他的投资。要跟这些人成为朋友，必须要有一定的实力。接着想还有没有其他赚快钱的方法，古董玉石。
他就一个007的社畜，对这些上流社会才能玩得起的东西根本不了解。房地产、互联网、新能源都是未来2年赚钱的产业，可惜他都暂时没法涉足。回顾一番后，他才发现目前并没有什么来钱快的方法，不禁暗暗后悔2年半来为什么那么颓废。要是多收集点信息，也不至于此。摇了摇头，吴泽接下来打算先去买套房子。房地产在后面2年铁定是暴利，他都打算让那些跟他家关系比较好的亲戚朋友买几套房子囤着，绝对不会亏。从事赚钱行业，结交那些大佬，看能不能记起什么好的项目。暗自规划了一下未来后，吴泽整个人放松下来。钱的事情解决了，接下来就是享受了。他想到了任珊珊的妹妹任菲菲。你不是退婚吗？我转身就追求你的妹妹。心里盘算一番后，他来到商贸城换了一身衣服，买了一辆价值80万的宝马。这是泡妞的资本，这些钱该花，他也并不心疼。坐在车里，感受着全新宝马带来的舒适体验，吴泽半晌才平复下激动的心情。万事俱备，只欠东风。接下来就是寻找目标了。他记得任菲菲即将上大学，这几天就住在任珊珊家。可惜他不知道任珊珊家在哪。没关系，大不了再等几天，反正都要开学了，先开出去兜兜风再说。一念至此，吴泽踩下油门，绝尘而去。帅哥要一起玩吗？人家可甜可咸可欲哦。繁华的大街上，一亮一看就是新买的宝马停在路边，一个打扮得极其妖艳的女子正俯身对驾驶位里的一个青年媚笑道。这个青年自然就是吴泽了。在开着新买的宝马兜了一会儿风，过了一把瘾之后，他想到了大学时那些停在学校门口的豪车，看着豪车把一个个漂亮的女学生接走，他当时那叫一个羡慕嫉妒恨。现在他也有了这样的实力，当然要去体验一把。什么？还没开学？没关系，吴泽就开到酒吧门口或者繁华的商业街，反正人多的地方就行。果不其然，他停车没多久，就有很多美女上前搭讪。眼前这个姿色还算过得去的女人，已经是第10个了。抱歉，我在等人。吴泽笑着拒绝了妖艳女人。如果是以前，跟眼前这样的女人说上话，他都会脸红半天。现在完全没感觉，重生了就是有底气。这样姿色的女人已经入不了他的眼了，要找就找像任珊珊那样的绝色美女。女人失望的离开。就在吴泽想着下一个地点去哪里的时候，一道身影映入眼帘。就在前方不远处，一个穿着朴素却遮挡不住她身材的女孩走在街上。再看她的脸，吴泽颤抖了一下。只见女孩的面容与任珊珊有几分相似，只不过眉宇之间还残留着几分稚嫩。这不就是他梦想见到的任珊珊的妹妹任菲菲吗？他当时就坐不住了，连忙发动车子。任珊珊有工作要忙不在，家里只剩下任菲菲一个人，感觉有些无聊，他就出来走走，也算是提前熟悉一下魔都的氛围和环境。以前都是姐姐带他一起，自己一个人还没逛过。魔都的繁华让从村里出来的他有些茫然和害怕，好在有疼他的姐姐和姐夫在。想到那个温文尔雅的姐夫，他就心神一阵荡漾，脸颊微微泛红。自从上次见过姐夫，回家后脑海里时不时就会浮现他的身影，甚至做梦都能梦到。让他第2天起来做的第一件事就要去洗澡，自己怎么会有这种想法？那可是姐夫啊，怎么能和姐姐抢男人？一股羞愧之感自然涌上心头。摇了摇头，抛开杂念，任菲菲脸上再次浮现一抹笑容，心情也有些激动，因为姐姐告诉她下午就带她去姐夫的公司转转。就在她为即将见到姐夫而高兴的时候，一道声音传来：嗨，美女，交个朋友吗？吴泽放慢车速，与任菲菲走路的速度保持平行，他脸上露出一抹自以为迷人的笑容。突然响起的声音吓了他一跳，转头就看到车里一个人正笑眯眯看着自己。任菲菲有些皱眉，来魔都也不是1天2天了，这样的搭讪有过很多次。起初他还有些害怕，渐渐的就习以为常了。姐姐告诉他，只要不搭理这些人就行了。他回过头继续往前走，装作看不见。吴泽摸了摸下巴，任菲菲的态度不仅没让他收手，反而更加来了兴趣。他跟其他女人不一样，看自己开着豪车就上来要联系方式，也不像他姐姐那样势力没错。任珊珊退婚，在他看来无非是觉得自己家境不好，配不上他，不搭理自己怎么办呢？吴泽皱起眉头沉思，突然他眼睛一亮，喊了一声菲菲。果不其然，听到他的话，任菲菲脚步一顿，他有些诧异地问道：你是？印象中他不记得有这样一个朋友啊。我是你姐姐的朋友。吴泽眼珠一转，笑道：哦。任菲菲闻言应了一声，随后就打算继续离开。吴泽连忙道：快中午了，吃饭了吗？我请你。任菲菲瞬间警惕起来，她是不谙世事，但不是傻子。之前说是姐姐的朋友，认识自己倒也勉强能说得过去，但请自己吃饭，未免就表现得过于热切了。不用了，姐姐在家做了饭，
我要回去和他一起吃。匆匆回了一句后，任菲菲拦下了路边一辆出租车。吴泽也发现自己着急了，不禁有些懊恼。渐渐的，他心中一动，任菲菲要回家，他要追求这个小妮子，当然不能像今天一样凭借运气遇到，知道她住哪也方便下手。而且要是让任珊珊看到现在的自己浑身上下全是名牌，开着顶级豪车，不知道会不会后悔跟自己退婚呢？应该会哭的吧。吴泽沉浸在自己的世界里，回过神来的时候，发现载着任菲菲的那辆出租车已经快要消失了。他连忙发动车子跟踪上去。他在跟踪任菲菲，却不知道身后也尾随了一辆车子，一双目光在冷冷盯着他，这当然是许良安排的保镖了。凡是他发现的女主都会安排女保镖保护起来，这些都是他内定的女人。他可不想来个什么剧情效应，女主被绑架抢劫之类的，然后主角才出来英雄救美。安排这种剧情也是纯纯脑瘫。他们卡文了就以此来水字数，一个绑架至少都是5、6张，甚至多的还有10几张、几十张。他们会狡辩，这是在刷女主好感，是攻略女主的一部分，但攻略的女主就不能想想其他方式吗？投其所好，水水日常也行啊。有没有想过，这些绝美的女主被抓走几张，甚至几十张会是什么后果？甚至有某些情节的人还会给绑架犯添加细节，他们会说这才比较贴合现实，他们描写的主角是一个有血有肉的人，不是那种龙傲天小说主角。但你 TM 不就是写的小说吗？自己有某些癖好，还想把思想灌输给其他人，真特么恶心。这个世界这么多主角，许良倒是想看看有没有这种主角存在，他保证会让对方知道什么叫绝望，什么叫做生不如死。这些女主身边有他安排的清一色的女保镖，还不止一位，出什么事就会通知他，完全杜绝了一些草原情节。当然，这些保镖除了保护女主之外，还起着监视的目的，需要的时候给他提供信息，以便更好的将人拉入家族。任菲菲坐车来到了花园小区，付钱之后就在门卫保安恭敬的目光中走了进去。花园小区作为魔都出名的几个小区之一，无论是环境还是在安全方面都做得极好，居住在里面的人非富即贵，一套房子至少都是几千万起步，甚至一些好的地段不是你有钱就能住的，还要靠权势以及关系。吴泽满脸懵逼，擦了擦眼睛，看着清晰无比的花园小区4个字，他有些茫然。这个小区鼎鼎有名，他当然知道。让他傻眼的是，任菲菲说回家就是说家在这里，怎么可能？任珊珊怎么会住在这里？就算他手头还有几百万，想买套房子，却也没想过在这里来买。他那点钱也就只够在这里买一小块地皮的任珊珊被大佬包养了，这是唯一的解释。除此之外，没有别的可能。吴泽顿时气得咬牙切齿。虽然任珊珊提出退婚，他也心生恨意，决定让对方后悔，但不能否认，他心里还有一丝渴望，最后姐妹双收。没想到他看中的女人早已投入到了别人的怀抱，可恶，到底是谁？吴泽捏起拳头，心里那叫一个痛心疾首。眼看着任菲菲的身影逐渐消失在视野，他就想追上去看看，只是他刚到门口就被保安拦了下来。请出示证明。这里的保安都是退伍特种兵，尽职尽责，他们任职的第一个任务就是认清小区里的所有住户，不得阻拦这些人，如果是其他人都要出示业主的邀约证明。吴泽哪里来的什么证明，笑着解释道，大哥，我是那个女孩的朋友，能不能通融一下？刷刷刷，一双双眼睛朝他看了过来，目光锐利，属于军人的铁血之气弥漫开来。吴泽感受到了窒息的压迫感，只能悻悻离开。唉，把车停到路边，吴泽唉声叹气，本来还想在任珊珊面前炫耀，让她后悔，让她处于痛苦当中，这还炫耀个屁啊，人家住的是顶级小区，自己连小区大门都进不去。但他没有就此放弃，一定要看看任珊珊背后的男人到底是谁。当任菲菲回到家，任珊珊也刚做好了饭菜，从厨房里出来。她没有请保姆，在家都是她自己做饭，一来是因为爱好，二是不想落下手艺，等许良到来的时候给他做一顿丰盛的美食，拉近2人之间的关系。有一说一，许良拿下的这些女主们都不是花瓶，至少一手厨艺都不差。回来了，正准备给你打电话呢。见妹妹回来，任珊珊笑着道。任菲菲洗手上桌，一边吃饭一边给姐姐讲起外出发生的事情。对了，姐姐，你有没有一个这样的朋友？想到之前搭讪的那个人，任菲菲突然说道。她还大概描述了一下吴泽的样子。任菲菲表情一下子变得严肃起来。通过妹妹的描述，那人开着新买的豪车，穿着打扮不俗，长得不是太丑。她不认识这样一个人，而且除了许良，她根本没有什么男性朋友，也除了许良之外，她从来没有对任何人说起妹妹的情况。那对方到底是谁？看了看单纯的妹妹，
他沉声问道具体是怎么回事。当即任菲菲把吴泽搭讪的事情以及说是他朋友的话一五一十的说了出来。得知那个人邀请妹妹吃饭，任珊珊有些紧张，听到他拒绝了后才放松下来。你做的不错，我根本没有那样的朋友，那个人肯定是骗子啊！任菲菲惊呼一声，心里也涌起一阵后怕，还好对方要请吃饭，自己没有答应。菲菲，这里是大城市，骗子有很多，不像我们村里人那样淳朴，以后除了我和你姐夫，其他人说的话你都要留一个心眼。任珊珊当即开始说教起妹妹，任菲菲乖巧的听着，时不时点头。吃完饭，任菲菲抢着收拾碗筷，任珊珊也没有拒绝。休息一阵后，她看向妹妹，还是那一身朴实的打扮。她眼神闪烁了一下，笑着提议道：我们要去公司了，你要不要换一件衣服？许良还没下手，作为姐姐的她已经开始暗暗助力了，反正都改变不了结局，为什么她不能主动点，还能讨好许良啊？要换衣服的吗？任菲菲显然是知道要去公司见姐夫了，顿时有些心虚的支支吾吾。那你要不要换呢？任珊珊双手环胸，挤压出一道深渊，脸上则是一副戏谑的表情。还是换一件吧。任菲菲有些着急，脱口而出。察觉到姐姐怪异的眼神，她无地自容，一溜烟冲进了自己卧室。一番挑选后，她选择了一套 JK 制服。这件衣服看起来很漂亮，以前她根本没穿过，今天算是为了许良做出大胆尝试，换好衣服出来。任珊珊也化好了淡妆，姐妹两人携手出门。小区门外，此时停在路边的一辆宝马车上，吴泽望眼欲穿。他已经在这里等了好几个小时，肚子都饿得咕咕叫了，怎么还没有看到任珊珊姐妹出来？就在他犹豫着要不要先回去吃饭，后面再来踩点的时候，视线中出现了一辆白色的玛莎拉蒂总裁，从小区里驶了出来。原本他没有在意，但当他扫了一眼车主后，整个人都傻了。他竟然看到驾驶这辆玛莎拉蒂总裁的竟然是任珊珊。这辆车起码价值几百万，自己的宝马在他面前就是垃圾，这让吴泽再次受到了打击。在任珊珊面前炫耀的想法直接胎死腹中，他阴沉着脸，心情无比沉重，还有些好奇任珊珊到底傍上了什么样的大佬，不仅给他送豪宅，还送豪车。看到玛莎拉蒂总裁缓缓驶离，他毫不犹豫地跟上。他一定要搞清楚是谁包养了任珊珊，而且他必须尽快将任菲菲追到手。要是让他继续待在任珊珊身边，万一某天被那个大佬看中，自己姐妹双收的心愿岂不是被别人达成了？一路跟踪，吴泽来到了许氏集团，他感到很是意外，心里也涌起一个猜测：难道任珊珊背后是那位许家大少？如果是真的，给他送车送房也就不足为奇了。可是不对啊，许良不是一个舔狗吗？一直在追求柳若兰，一直被拒绝，后面被神医林浩整得很是凄惨。他重生之前，也就是2年半以后，林浩和背后的3位师傅与庞大的许家对峙。至于对后面的结果，他就不知道了。反正他知道许良这位许家大少就是个舔狗，一直被林浩欺负。对于这样的公子哥大少，他是不屑的。即便家里再有钱，背景再庞大，他也看不起。吴泽打算先去吃个饭，公司门口有保安，他进不去。出乎意料的是，任珊珊的玛莎拉蒂竟然在门口停了下来，很快从车上走下来2道身影。一人当然是任珊珊，穿着职业装，光彩照人；还有一个是任菲菲。姐妹花站在一起，看得吴泽口水都差点流下来。等等，他突然发现了盲点，任菲菲竟然换了一身 JK 制服。这件衣服穿在她身上很合适，也很可爱，充满了青春的气息。奇怪，之前任菲菲穿的是牛仔裤、白 T 恤啊，怎么换上了这身衣服？难道是故意穿给那个许家大少看的？这个想法一出现，他就连忙摇头，抛开杂念。怎么可能嘛？单纯的任菲菲怎么会为了一个男人做出这种事？姐妹2人站在门口，很可能就是在等包养她的那个人。吴泽也紧紧盯着，眼睛一眨不眨。没过多久，一辆劳斯莱斯来停在门口后，一道身影走下车，不是许良还有何人？见到许良，姐妹俩露出笑容。3人的关系一看就不一般远处。见到这一幕的吴泽牙齿咬得咯咯作响，看任珊珊的亲近举动，绝对已经被许良采摘了。而任菲菲看向许良的眼神也有些不对劲，她握着方向盘的手青筋暴起，那是愤怒到极致的表现。叮，吴泽对你产生愤怒情绪，反派值加666。叮，吴泽对你产生仇恨情绪，反派值加777。叮，吴泽恨怒欲狂，反派值加888。许良眉头一挑，循着那道恶意目光的来源，看到了远处的一辆宝马。又来一个主角吗？还真是跟韭菜一样，收割了一茬，又冒出来一茬。收回目光，许良又看了看任珊珊姐妹，似乎这次的主角与他们有关。于是
一边带着姐妹往公司里走，他一边拿出手机发出消息，让保护在他们身边的保镖汇报详细信息。没过多久，一条经过汇总的信息被编辑好发送过来，上面包括了任珊珊和任菲菲做过的事情、接触过的人。他从中提取到了一个关键人物吴泽。前2天任珊珊找他退婚，今天中午搭讪任菲菲，并且跟踪到了这里。手下自然显然也察觉到了这个问题，信息汇报上面还包括了吴泽的信息。吴泽，男，25岁，家住南城。粗略扫了一眼这些基本信息，许良目光落在这2天来发生的事情上。从他被任珊珊退婚开始，在大街上被泥头车撞飞7、8米，晕过去没10分钟，跟个没事人一样坐起来，然后被送进医院检查输血，被称为医学奇迹。第2天出院，做的第一件事就是买彩票，中了1等奖1000万，随后又买了虚拟币，收购了一家即将破产的酒厂。调查十分详细，虚拟币的背后是华尔街控制，有几个金融巨头掌控，正准备炒作。酒厂因为其酿造方法特殊，口感不一般，比较受欢迎。之所以即将破产，其实是被打压了。做完这些，吴泽又去了商贸城买衣服买车，有种暴发户的既视感。去郊外逛了一圈，然后在繁华的大街酒吧门口停留，之后搭讪任菲菲，被拒绝后跟踪到花园小区，在门口等了几个小时后，再次跟踪任珊珊的车来到许氏集团。通过吴泽的所作所为，许良已经知道这次的主角竟然是众生流主角，就是不知道是哪种类型的重生呢？以他作为参考，要是在他没穿越过来的时间线重生，就算是重生了，也不知道他的情况。这样的主角对付起来跟其他主角没什么两样。要是在自己穿越过来后的时间线重生，这样的主角对付起来就有些麻烦。首先要考虑的问题就是他知道自己有多少手段，不过也无所谓，谨慎如他，当然不会把所有底牌暴露出来。就算是一些实力比较强大的主角重生，或许会知道天网的幕后掌控者是他，但他知道天网里究竟有多少杀手吗？实力又是怎么样的？而且世人眼里最神秘最恐怖的杀手组织，真就只是天网了吗？会不会还有隐藏在更深处的存在？这一切或许只有许良一个人知道。走进公司大门，里面富丽堂皇的布局看得任菲菲目不暇接。在得知整个大厦都是许氏集团后，他更是惊呆了。难怪当初带他吃个饭就是20几万，买几套衣服几10万，眼睛不眨的又给了他一张100万的金卡，心里对姐夫家的财富有了一个清晰的认知。珊珊，你带菲菲参观一下公司吧。许良可没这个时间带着任菲菲参观，把任务交给了任珊珊后，他就前往了总裁办公室。贴身秘书薛有容迎面走来，他眨了眨眼睛，面带揶揄笑容。那是珊珊的妹妹吧？看来要不了多久，总裁就能解锁新的成就了呢。我更想把你这个成就先解锁了。看到许良离开，任菲菲抿了抿嘴，心里有些不舍。不过他也知道，许良身为这么大公司的总裁，肯定有很多事情要忙。旁边任珊珊将妹妹的神色看在眼里，眸子里泛起笑意，突然伸手拍了她一下。在看什么呢？啊，没什么。任菲菲回过神来，脸瞬间就红了，一个劲摇头。见妹妹如此可爱，任珊珊笑容更加灿烂，随后拉起她的手，走吧，你不是对公司好奇吗？我先带你去看看。总裁办公室里，许良正在对堆积了几天的文件签字。薛有容刚汇报完工作离开，砰砰砰！正在这时，办公室门被敲响。进来，许良沉声说道。许良从脚步声就听出了来人是李婉君。果不其然，房门被打开，就见李婉君那窈窕的身影走了进来。看到许良，他眼前一亮。一听许良来到公司，他就匆匆赶了过来。现在办公室里就他们2个，2人世界即将开始。不过他没有忘记正事，开始向许良汇报起这段时间以来的工作。汇报完公司近段时间发生的事情后，他就直勾勾盯着许良看，眼神都拉丝了。实在是许良认真工作的样子太有魅力了。看到许良扭了扭脖子，他心中一动，决定过去帮忙按摩按摩。许良一边签字一边享受按摩，还真是一种别样的体验。签完最后一份文件，许良舒展了一下胳膊，舒服。他转过头拍了拍李婉君的肩膀，表示赞赏。1下午时间过去，任珊珊带着妹妹参观了许氏集团，带她见识了不少世面。任菲菲从村里来到大城市，本来眼里还有些茫然和无措，现在已经消失了。参观完后，任珊珊打算带着妹妹回家，却在这时许良找到了他们，表示晚上一起吃饭。姐妹俩顿时高兴得不行。任珊珊以为是因为妹妹，才让许良对她有了更多关注，一时间看向妹妹时的眼神都变了。她目露思索，似乎是在酝酿着什么计划。任菲菲则是比较单纯一些，她以为许良是为了陪她吃饭，连工作都不顾了。仿佛平静的心湖落下一颗石子，荡起了一圈圈涟漪，将姐妹俩的表情尽收眼底。许良目光有些怪异，
他只是收到消息，那个吴泽还守在外面，准备收割一波气运，这两姐妹是不是有些想多了？这叫什么？无心插柳柳成荫。公司门口，宝马车里，吴泽等的花儿都快谢了。在许良带着姐妹俩进去之后，因为不知道姐妹俩什么时候离开，他就去买了一个面包填饱肚子。但一个面包怎么够？一下午过去，他肚子又开始叫了。突然，他精神一振，就见许良那辆劳斯莱斯开了出来。透过车窗的缝隙，他很敏锐地注意到了任珊珊姐妹也在车里。任珊珊就算了，已经被许良的拿捏堕落了，但他怎么能让任菲菲和许良待在一起？连忙发动车子跟上，一边跟踪，吴泽一边陷入沉思。他感觉这个许良跟印象中的不一样，容貌更加俊美，身材也更好，最主要的还是那一身气质，温文尔雅，儒雅随和，如沐春风。这特么是一个舔狗该有的气质吗？性格也是天翻地覆，许良不应该是一个舔狗吗？柳若兰在的地方就有她的身影存在，现在怎么给人的感觉就是一个骗色骗感情的渣男？吴泽不禁有些怀疑人生。吴泽一路跟踪，发现前面那辆劳斯莱斯停了下来，他也连忙刹车。很快他就看到从驾驶位下来一名红衣女子，来到后座为许良打开车门。任珊珊姐妹则是从另一边下车，他没有注意姐妹俩，而是把目光都落在红衣女子身上。只见她容貌绝美，身材爆炸，一点都不比任珊珊两姐妹差。吴泽再次傻眼了。重生之前，他曾远远见过许良一次，身边也有保镖为他开车门，却不是这个红衣女子。他已经开始意识到事情有些不对劲了。许良对两女招了招手，带着他们到了旁边的海鲜酒楼。这是魔都最大的海鲜酒楼，里面各类海鲜齐全，帝王蟹、蓝鳍金枪鱼、锦绣龙虾，这些寻常人见都见不着的海鲜，不过是看他心情想不想吃的问题。不得不说，这些海鲜味道还是不错的，许良也是经常来。这里的老板还为他留了一个专属包厢。只是让他有些不爽的是，最近在传言樱花国要排放核污水，没想到穿越过来也会遇到这种狗屁倒灶的事。他已经让天网行动了，排放核污水，还是你们自己消化吧。要是他们还不知悔改，一意孤行，那坐岛也就没有存在的必要了。许良掌握的真正力量超乎了所有人的想象，要做到这一点不难。目光一闪，收回心神。这时有服务员迎了上来，极尽谄媚。许公子，老板对这些服务员下过命令，一旦许良到来，一定要比对待他还要恭敬，并且及时通知他前来迎接。许良微微一笑，阻止了他通知老板的举动，也没有要求去至尊包厢。去了包厢还怎么收个主角的气运？让他在大厅安排一个比较安静的位置。那服务员诚惶诚恐，目不斜视，生怕惹这位顶级大少不快。听完吩咐后，他连忙去安排。没多久，服务员去而复返，告知安排好了。在他的带领下，三人来到一个靠窗的位置。即便是大厅，这里也是黄金座位，周围的人并不多，还是照着以前的菜单上吧，没有给两女点餐的机会。许良以前的菜单就是满满一桌酒楼最好的菜，一顿下来得花个几百万吧。许良对此并不在意，主打的就是一个心情愉悦。毕竟钱在他眼里不过是一串数字而已，想要多少就有多少。好的，许公子您稍等。服务员恭敬地应了一声后才退下。任珊珊眼前一亮，他和薛有荣、李婉君他们许氏集团的三朵金花陪着许良来吃过几次，那真是海鲜当中的极品，绝顶美味，让人流连忘返。不过还是赶许良的被刺差了很多，接下来就是等美味上桌了。不过等不了多长时间，因为无论前面排了多少人，厨师们都会暂时停下手头动作，优先为许良烹饪。任珊珊拉着妹妹来到座位前，拿出椅子，示意她去坐。任菲菲乖巧的上前，不知道是有意还是无意，任珊珊的脚挡在中间，任菲菲不小心绊倒，身子不由自主的倾倒，而倒下的方向正是许良所在。她的这点小动作又怎么能瞒过许良的眼睛？当然她也没拆穿，这是好事，这么好的助攻她也不会错过。微微侧了一下身子，她一伸手将其恰好揽入怀中。呀，感觉天旋地转，任菲菲脑袋有些空白，惊呼出声。半空中她双手胡乱抓着，寻找救命稻草。突然她感觉自己落入了一个温暖的怀抱，身体不再下坠，双手也揽住了什么，她才感觉到安全。等她松了一口气后，回过神后，眼前的场景让她傻眼了。此时此刻的她被许良搂在怀里，自己竟然揽住了他的胳膊，这一幕要多暧昧有多暧昧。鼻尖传来的浓烈男子气息，任菲菲的脸瞬间一片通红。她大脑死机，始终保持着这样的动作，都忘了这里还是酒楼大厅，还是许良的声音把她拉回现实。你没事吧？声音温润如玉，十分好听。任菲菲这才连忙放开手，脱离了许良的怀抱，站直身体。没事。她连忙摆手，
心里却不由自主地涌起一股失落感，好想再次回到那个温暖的怀抱啊！菲菲，你也太不小心了。旁边响起任珊珊的声音。任菲菲此时害羞难忍，低着脑袋，快要埋进山峰了。她低头一言不发，哪里能发现姐姐此时脸上的笑意。让妹妹坐下后，任珊珊来到了许良的另一边坐下。姐妹两人一左一右坐在许良身边，颇有种左拥右抱、大享其人之福的感觉。不远处的一张桌子，为了查看三人具体什么情况，吴泽也装作客人订了一桌。从这个角度，正好可以清晰地看到三人在干什么。而任珊珊拉椅子的时候，故意伸出一只脚挡在任菲菲面前的举动，恰好映入她的眼里。当时她还有些奇怪，这个任珊珊怎么会害自己的妹妹？只是片刻后，她就发现是自己保守了。她哪里是害妹妹，简直是把妹妹往火坑里推。把妹妹推给许良，不是往火坑里推是什么？看到任菲菲和许良抱在一起，姿势极为暧昧，吴泽就气得咬牙切齿。他看上的女人还没说过几句话呢，已经被许良给抱上了，这还不是让他最气愤的。任菲菲和许良抱在一起，竟然是他姐姐一手导演的。他自己给了许良不算，还要拉着妹妹一起伺候。一想到许良左拥右抱的场景，吴泽双目喷火，心里涌现一股强烈的冲动，那就是冲上去把许良暴揍一顿，再骂任珊珊枉为人姐。丁，吴泽对你恨之入骨，反派直加888。丁，吴泽气急败坏，反派直加999。丁，吴泽终究还是忍住了那个冲动的想法。别看未来许良会被林浩耍得团团转，让他打心底里看不起，但他终究是许家的人，许家的势力太过庞大，就算他再怎么不堪，扶不起的阿斗也不是自己一个小人物能得罪得起的。如果是他看上的其他女人被许良泡了，吴泽虽然不甘，却也不得不放手。毕竟他可是众生者，是天命之子，注定要走上人生巅峰的男人。大丈夫何患无妻？他知道的美女不少，没必要吊死在一棵树上。但那是任珊珊姐妹，前世今生他等于遭受到了任珊珊2次退婚，已经成了他的执念。他做梦都想自己做出一番成就之后，站在珊珊面前让她后悔，顺便把他的妹妹追到手，把她气个半死。所以只要看到许良还没把任菲菲拿下，吴泽就不甘心离开。视线里三人正有说有笑，一副其乐融融的景象，看得他是羡慕不已，恨不得取而代之。正在这时，一股浓郁的香气从身边飘过，他肚子不争气地发出叫声，目光转移到旁边，原来是一名服务员端着餐盘路过。只见他们端着的一道道菜品十分精致，瑰丽宛如雕刻，不仅味道特别浓郁，从外观看去就带给人强烈的食欲。那是帝王蟹，那是锦绣龙虾，那是琳琅满目的菜品。吴泽看得有些眼花缭乱，他咽了咽口水，肚子更饿了。目光中，这些菜被送到了许良那一桌。马德，狗大户！他不禁暗骂一声，心里酸得不行。没吃过猪肉，还没见过猪跑吗？这些菜品都是他在美食节目上看到过的，这么多加起来起码上100万。他重生回来后，又是中彩票，又是各种布局未来，累成狗人家呢。啥都不用做，过得都比他好上无数倍。谁见过一顿饭吃100多万的？人比人气死人。就算他的所有布局成功，未来也达不到许家那样的高度。不得不说，有的人一出生就站在了无数人的终点。许良随便吃的一顿饭，差点把他心态搞崩。吴泽深吸一口气，良久才平复下来。他嘴角勾起一抹冷笑弧度，继续潇洒吧，你得意不了多久了。没记错的话，林浩已经下山，你的噩梦要开始了。丁，吴泽对你产生愤怒情绪，反派值加666。饭菜上桌，任菲菲也惊呆了。本以为上次在酒店吃的一顿20几万就已经是奢侈的极致了，没想到这一顿更加离谱，同时也不禁为许良带他来吃这么好的美食而感动。拿起筷子，任珊珊像往常一样为许良夹菜，许良一只手很自然地搭在了任珊珊的腿上，纵享丝滑。虽然已经猜到两人之间的关系，但此时看到许良占便宜，任珊珊没有丝毫反抗的样子，还是让吴泽心里堵得慌。唯一感到庆幸的就是任菲菲还没有沦陷一个不缺钱的渣男，还有一个坑妹的姐姐。任菲菲现在实在是太危险了，自己必须赶在许良下手之前让他脱离苦海。吴泽神色坚定。然而接下来看到的一幕险些让他破防。餐桌上看到姐姐给姐夫夹菜，任菲菲感觉自己不做点什么有些不妥，于是她包了一只龙虾递给许良，而许良此时双手没空，对她眨了眨眼睛。任菲菲懂了，看了姐姐一眼，才羞涩地把虾递到许良嘴边。许良吃下龙虾，满意的点头。这女主挺上道。任菲菲快速地收回手，即使有塑料手套的阻隔，刚才那一刹那的触碰还是让她面红心跳，半晌她才恢复过来。有了第一次，
第二次就不那么纠结了，特别是在得到姐姐的默许后，画风开始变得奇怪起来。姐姐给许良夹菜，妹妹剥虾送到嘴边，简直是神仙般的享受。而远处看着这一幕的吴泽已经亚麻呆住了。我是谁？我在哪？我要干什么？看了看远处一边吃着绝顶美食，一边享受姐妹花服务的许良，再看自己孤零零地坐在这里，特么的，点的菜怎么还没上？他知道现在是饭点，客人多，上菜才比较晚。服务员也提醒过，但知道理解是一回事，他心里就是不爽，非常不爽。好不容易来一趟这高档酒楼，他也是点了不少，准备提前体验一番上流生活。结果尼玛，等了半天都还没见到海鲜的影子。又过去10分钟，服务员终于把菜端上来。抱歉先生，厨房有些事情耽搁了，我们愿意为你提供9折优惠以表歉意。说是耽搁也没毛病，是为许良准备菜品去了。其实他们酒楼是有几个厨房的，对待贵宾也有专门聘请的高级厨师，但因为许良点的菜太多，打下手的人又不够专业，需要所有厨师都配合起来，这才导致了其他人的菜出慢了，等了差不多2个小时，也看着许良享受了2个小时。吴泽心里怒气冲天，没想到酒楼直接给出优惠道歉，即将爆发的怒火被他硬生生憋了回去。9折优惠已经不少了，本着享受的心思，他也是奢侈了一把，点了10几万的菜，9折能便宜好几万。咕咕肚子在这时候叫了起来，吴泽挥挥手打发服务员准备开吃，习惯性的看着许良那边一眼，他动作一顿。视线里3人已经吃饱了，正在收拾东西准备离开。他看了眼手里的筷子，又看向香气扑鼻的各类海鲜美味，最后目光落在许良3人身上，他们正朝门外走去。吴泽心态有点崩，贼老天，你 TM 确定不是在玩我？在吃饭填饱肚子和跟上去拯救任菲菲之间，他选择了后者。临走前，他恋恋不舍地看了桌上的饭菜一眼，丁，吴泽对你产生仇恨情绪，反派值加777。只是还没等他出门，一个服务员就拦在了面前。先生，您这是要去哪儿？服务员表情有些严肃。吴泽看出来了，那是看吃霸王餐的眼神，他心里的憋屈登时涌了上来，勃然大怒，你们多久上的菜没点逼数吗？我不吃了，告辞。霸气的说完，他撞开服务员准备离开。这时几个身材高大虎背熊腰的汉子围了过来，他们面露冷笑，摩拳擦掌。小子，你要吃霸王餐？误会。吴泽秒怂，乖乖把钱付了。一下子没了10几万，让他一阵心疼。服务员倒是没有嘲讽什么的，还表示把饭菜拿去热一下，等他是忙完了再回来吃。吴泽这才心情好了点，他正打算朝许良3人离开的方向追去，却发现一道熟悉的身影小跑着进来。这不是任菲菲吗？吴泽有些惊讶，随后他就看到任菲菲进了卫生间，原来是回来上厕所。他心中一动，好机会啊，正愁要怎么把任珊珊坑他的事情告诉他呢，机会这就来了。于是他走向卫生间，在外面等待起来，往来路过的妇女都对他投来怪异和警惕的目光。吴泽脸色一黑，这是把他当作为了看美人出厕所的变态了。见任菲菲出来，他连忙拦下。突然跳出来的人影吓了他一跳，见到是中午搭讪的那个家伙，任菲菲满脸警惕。姐姐可是说这个人她根本不认识，是个骗子来着，你到底是谁？我姐姐说根本不认识你这么一个朋友，你怎么知道我的名字？面对他一连串的问题，吴泽无语，要他怎么回答？难道说要我被你姐姐退婚了，要追求你找回场子？不要在意这些细节。他摸了摸鼻子，想起自己的目的，说道：菲菲，你先听我说，那个许良其实不是什么好人，你千万不要被他给骗了，他就是一个舔狗。任菲菲有些懵，还以为这家伙又是过来搭讪的，竟然说起了姐夫的坏话。姐夫在他心中的形象高大伟岸，他怎么能让别人泼脏水？当即他冷声呵斥道：你才是舔狗，你全家都是舔狗，姐夫是舔狗，开什么国际玩笑？姐夫什么身份，什么长相，什么气质，会去给别人当舔狗，别人跪舔他才对。吴泽，他满脸懵逼，自己就陈述了一下事实而已，任菲菲反应也太大了吧，绝对是被许良和他姐姐洗脑了。想到任珊珊把妹妹往火坑里推，他就满脸气愤。对了，我告诉你一件事，关于你姐姐的。其实刚才我一直在旁边看着你们，在任珊珊拉椅子的时候，我看到她伸出一只脚挡在你面前，故意让你倒在许良身上，她是在把你往许良怀里送，把你推向火坑，你要远离她。闻言，正气愤打算离开的任菲菲脚步一顿，诧异地看向他。你说的是真的？一瞬间他感到呼吸急促，心跳加速，面色也开始微微泛红。以为他不相信，吴泽连忙举手发誓保证道：千真万确，如果我说的有半句假话，
天打雷劈，不得好死。说完之后，他就盯着任菲菲脸上的表情，然而让他失望了，并没有从他的脸上看到愤怒、羞恼等情绪，反倒是看出了一丝激动、兴奋以及期待。卧槽，什么鬼？任菲菲脸上的表情就差在说让暴风雨来得更猛烈些，他表示自己无所畏惧。吴泽傻逼了。叮！吴泽怀疑人生，反派直加999。没有理会吴泽，任菲菲的心都飘到了九霄云外。她面带笑容，怀着激动的心情，蹦蹦跳跳地出了酒楼。许良和任珊珊等在外面，男的帅炸天，女的漂亮似仙女，无数人投来羡慕的目光。好帅的小哥哥，好想贴贴，怎么就有女朋友了呢？特么的，你说的这么直接，多少有点没把我这个男朋友放在眼里啊。男的帅，女的也不差，在学校绝对是校花级别的。我也好想有这么一个漂亮女朋友。等等，怎么又来一个？突然一个人瞪大眼睛，呆呆看着前方。只见又一个美女出现，眉宇之间和那个美女很是相似。卧槽，那竟然是两姐妹。眼看许良带着姐妹花离开，一众男同胞不禁开始怀疑人生。像任珊珊这种校花级别的美女，他们得到一个就是祖坟冒青烟，许良竟然得到了2个。不止如此，还是姐妹花，双倍的快乐。当吴泽从懵逼中回过神追出来，便看到许良和任珊珊姐妹并没有离开，正在街上散步。松了一口气的同时，又听到周围传来的窃窃私语，都在羡慕许良姐妹双收。该死！吴泽一张脸色阴沉如水，他重生回来，他才是主角啊，左拥右抱的应该是他才对。许良凭什么？他就是一个舔狗而已，以后还要被林浩各种戏耍，吴泽怎么能眼睁睁看着任菲菲被他糟蹋？满心怒火快要压制不住了。跟在许良身边，任珊珊脸上浮现开心的笑容。许良可是难得和他一起逛街，他没有忘记这一切都是谁带来的。他的妹妹目光落在那张清纯的脸蛋上，任珊珊陷入了沉思，不知道他会不会接受呢？按照妹妹的表现来看，应该没问题。思索间，五光十色的霓虹灯映入他的眼帘，定睛看去，环球影城4个大字十分显眼。他眼睛一亮，对身边的许良提议道：梁哥，你今晚有空吗？要不我们去看会儿电影？说完，他目露期待之色。许良挑了挑眉，今晚他本来是打算去陪另外一个女人，看来要改变计划了。瞥了眼鬼鬼祟祟的吴泽，他笑道：好啊。任珊珊心中欢喜，暗道这就是姐妹花的魅力，竟然能让许良改变想法。任菲菲也很高兴，姐姐带她去过电影院，意味着能和姐夫多相处一阵子。3人朝着环球影城走去，跟在后面的吴泽越看越不对劲，他们这是要去看电影。顿时一个画面在脑海浮现，许良在中间，任珊珊姐妹坐在两边。看到恐怖情节时，吴泽猛地打了一个激灵，不行，绝对不能让这样的事情发生。当即他不再隐藏，直接出现在3人面前，没有在乎两姐妹诧异的目光，他看向许良，开门见山道：许良，许家大少，你快要大祸临头了。许良，许家大少，你快要大祸临头了。之所以用这句话开场，吴泽是经过一番思考的。要是他直接跳出来无脑地说放过那对姐妹花让我来，还不得被当成流氓暴打一顿。就算他说一些好话，许良也不会在意，毕竟2人身份的差距摆在那里。相反，他现在表现出这种神秘高深的姿态，兴许会引起许良的好奇。只要勾起了他的兴趣，吴泽有信心把这个废物大少唬住。不过他没等来许良的询问，任菲菲却先开口了。他此时满脸怒气：你个骗子，胡说什么？姐夫现在好好的，你才要大祸临头了呢。随即他看向表情有些怪异的姐姐，指着吴泽说道：姐姐就是他就是我跟你说的那个人，自称是你的朋友，还叫出了我的名字。就在刚才我去卫生间的时候，他还跟我说了一些话，他明显是在跟踪我们。竹筒倒豆子般，任菲菲把吴泽的事情全部说了出来。吴泽，要不要把我出卖的这么彻底啊？喂！看到妹妹为许良出头，他心里暗道妥了。随后任珊珊表情难看下来，心中一下就猜到了吴泽的想法，这是被自己退婚后气不过，想要追求自己的妹妹，还打着自己朋友的名义欺骗，真是一点节操都不要了。亏他之前还觉得吴泽说出那番莫欺少年穷的话很霸气，以为对方是个汉子，现在看来不过是个小人而已。他眼里涌现厌恶之色，淡漠地说道：吴泽，我需要一个解释，打着我朋友的名义骗我妹妹，我什么时候有你这种朋友了？刷！吴泽现在就是一个炸药桶，任珊珊的话就像是一点火苗，一点就炸。收起你那高高在上姿态吧，当初退婚的时候也是这种语气，真让我感到作呕。我吴泽一生行事，何须向他人解释？我想追求谁，你管得着吗？一番话说完，他感觉解气多了，
他又把车钥匙拿出来。任珊珊，没想到吧？我现在可不一样了，看到我这身阿玛尼了吗？还有这车钥匙，价值80万的宝马。顿了顿，他又继续说道：我就是要追求你妹妹，到时候站在你面前，让你为当初退婚而后悔。吴泽浑身舒爽，终于把梦想说的话说出来了。只是效果嘛，根本没什么效果。任珊珊看他的眼神，仿佛是在看一个小丑，他面露嘲讽。后悔？你也配让我后悔？还想追求我妹妹？癞蛤蟆想吃天鹅肉。旁边任菲菲恍然，原来他就是姐姐的那个未婚夫。在家里的时候，他也听说过这件事，家里人给姐姐订了婚。当姐姐说出来有男朋友，那阵子家里气氛有些沉闷，这就解释得通他为什么会一下子叫出自己的名字了，应该是看过他们家的信息。随即他看向吴泽的目光变得不善起来，这家伙竟然被姐姐退婚后来追求自己，难道是认为自己的眼光会比姐姐差？姐姐退婚的人我就会喜欢？他任菲菲就算是死在外面，瞎了眼被车撞死，也不会看上这种人好吧？何况他现在已经心有所属了呢。感受到姐妹俩嘲讽和不屑的目光，吴泽心里咯噔一下，知道自己刚才冲动了，在任菲菲面前留下了一个不好的印象。不过既然已经到这个地步了，他哪里还管得了那么多？咬了咬牙，他怒极反笑：好，是我不配，那你又算什么？一个被包养的情儿罢了，不知道哪天就会被抛弃，一无所有。任珊珊一听气急，但她却没法反驳，她的一切都是许良带来的，说是情儿一点都没错。正在这时，一道令人如沐春风的声音响起：我怎么可能抛弃珊珊呢？还有一点你说错了，珊珊不是我的情儿，她是我的女朋友。说话的当然是许良了。这场好戏看完了，也是时候该他登场了。刷刷刷，三人的目光都朝他看了过来。任珊珊心中感动至极，她很清楚自己的定位，的确是跟晴儿差不多。许良这么说是给他面子，帮他解围。他暗暗想着，回去一定要好好报答许良。任菲菲感觉此时的姐夫好霸气，霸道总裁护妻，实在是太酷了，心里不禁对姐姐找了这么好一个男朋友有些嫉妒了。吴泽从气头上恢复平静，深吸一口气说道：我刚才说的都是真的，你的确即将大祸临头。哦，许良神色怪异，饶有兴趣地问道：怎么说？那眼神仿佛是在看小丑表演。从这个重生主角敢出现在他面前，他就知道并不是自己穿越后的时间线。这种主角跟林浩、慕白和叶轩其实是一路货色，都很好对付，比才死一只蚂蚁难不到哪里去。让他比较感兴趣的是，吴泽重生的时间线里会不会有这些主角的存在？如果有，那他应该会知道其他主角，倒是可以从他口中得到一个名单，那一定会很有意思。主角还没激活金手指，还没开启装逼之路，已经被他关进了监狱，送进了医院。你是不是在追求柳氏集团的总裁柳若兰？其实他有一个未婚夫叫林浩，他一身实力无比强大，一拳能打死一头牛，医术逆天，什么病都能治，堪称当世神医。不仅如此，他还很有才华，骂人不带脏字。他还有3个十分厉害的师傅。吴泽语气里充满了对林浩的崇拜，而后他话音一转：你追求他的未婚妻，他会怎么做就不用我多说了吧？所以呢？许良表情愈发怪异。吴泽叹了一口气，这些大少就是一根筋，说出来也不会相信，甚至自大到不以为然。马德有个好的背景，就是不怕是没办法了，他只好改变画风，退而求其次。你不是要追求柳若兰吗？我可以帮你，绝对能让你抱得美人归。吴泽语气里充斥着强烈的自信。印象中许良追求柳若兰可谓无比疯狂，只要有机会的建议他就会采取。相信在他透露了这么多信息后，又愿意帮他追求女神，他一定会被自己镇住。说是要帮他攻略柳若兰，不过是吴泽为了转移他放在任菲菲身上的视线罢了。那样的话，他才有机会趁机追求任菲菲，同时也是透露出了许良渣男的本质，变相的告诉了任珊珊姐妹，看到了吗？这就是许良，吃着碗里看着锅里，他就是一个渣男。任珊珊后悔了吧？任菲菲千万不要被许良蛊惑了。当然这只是他的权宜之计。吴泽心里已经想好怎么浑水摸鱼了，到时候直接投降林浩，那位可是真正的大佬，按照2年后的势头很可能会推翻许家，自己一定要抱上这根粗大腿。至于得罪许良，他根本不怕，这家伙就是个废物，舔狗，被人欺负了也不还手的那种，这也是他为何敢站出来的原因。我的确有个忙需要你帮。许良神色玩味。吴泽闻言脸上浮现不出所料的笑容，接着就听许良说道：你跟梁哥说话，梁哥很高兴，但你的语气梁哥不是很喜欢，所以麻烦你端一条腿吧，
没问题，交给。什么？吴泽拍拍胸膛，很快他反应过来，满脸错愕。不喜欢我说话跟腿有什么关系？没给他思考的时间，红衣不知何时来到了面前，一把抓住他的衣服，宛如拎小鸡仔般把他拎了起来。干什么？人在半空，被衣领勒得快要窒息，吴泽心中惊骇。他刚准备大声呼救，一股强烈的杀气涌现，仿佛扼住了命运的咽喉。他只觉呼吸困难，发不出一点声音。随后红衣把他拎到了小巷，随着一脚狠狠踩下，响起一阵土拨鼠的嚎叫声。叮！吴泽对你产生仇恨情绪，反派直加999。许良看向姐妹俩，面带温和笑容。烦人的苍蝇赶走了，不是要看电影吗？走吧。两女点了点头。对吴泽没有半点同情，一切都是他自找的。走进电影院后，任珊珊去买票，他特意把中间位置的票给了许良，她们姐妹坐在旁边。看电影的时候，姐姐喂爆米花，妹妹把饮料递到许良嘴边，许良只顾享受就行了。不得不说，吴泽的幻想还成真了。可惜这一幕他注定看不到了。此时他正躺在幽暗小巷里，满脸怀疑人生。右腿传来的剧痛告诉他，不是做梦，一切都是真的。自从他重生之后，心态就发生了变化，总觉得自己与众不同，是小说里的主角，天命之子。因为有着上帝视角，对待别人时总是有一股莫名的自信，现实却狠狠地打了他的脸。因为太过于依赖先知先觉，他错估了许良的性格。印象中许良是个舔狗，性格偏软弱，比较好欺负。本以为就算忽悠不了他，他也不会把自己怎么样。谁能想到他竟然让人把自己的一条腿给打断了。开局就断一条腿，他以后还怎么泡妞？吴泽脸色难看到了极点，心里对许良的恨意犹如滔滔江水，连绵不绝。这件事不会就这么算了，你带给我的痛苦，我一定会千百倍还回来的。暗暗立了一个 flag 后，吴泽颤颤巍巍地站起身，一瘸一拐地走出小巷。他来到马路边，准备打车去医院，感觉关节痛得厉害，不知道能不能接好。就在吴泽等车的时候，一个流浪汉从旁边经过，他不经意间看了一眼，收回目光，随即又猛地转回头看向流浪汉。他满脸的不可思议，擦了擦眼睛，脱口而出：林浩。林浩疑惑地转头，发现一个傻逼正呆呆看着自己，他皱了皱眉：还真是你。见他回应自己，吴泽顿时就激动了。刚才还想着怎么报复许良呢，最好的办法就是找到林浩，让他去找许良就行了。没想到转身就遇到了。不愧是主角，上天都在帮助他，你是？林浩有些疑惑地问道。这该不会是他的一个粉丝吧？毕竟他还有个抖哥的称号，希望不是哪个被女朋友强迫来拜师的。林浩，林哥，我要告诉你一件事情，你知道你的未婚妻柳若兰吗？有个叫许良的家伙正在疯狂追求她，你去狠狠地教训他一顿，警告他不是什么女人都能抢的。不用谢，我叫雷锋，如果你非要感谢的话，就帮我狠狠打那个家伙一顿。林浩闻言脸色无比难看，看向吴泽的目光中充满了怒火。他以为这是许良专门派人来戏耍自己的，欺人太甚。许良那是追求柳若兰吗？明明是直接动手动脚，都已经怀孕了，现在更是甘愿当情人，彻底臣服在他脚下。见林浩没反应，吴泽挠了挠头，不禁疑惑起来。记忆中林浩可是十分霸气，看谁不爽就直接莽过去，一听有人打他未婚妻的主意，恨不得上去拼命。虽然2年半后也没听说林浩追求到柳若兰就是了，你是什么人？这时林浩突然问道，身上气势爆发，熟悉的窒息感传来，吴泽额头渗出冷汗，当即添油加醋地说出许良抢走了他的未婚妻和未来小姨子。至于重生这么大的事，他可不会说他没那么傻，万一曝光出来被人拖去切片怎么办？听完吴泽的讲述，林浩不知不觉把气势收敛起来，眼神顿时变得和善许多，心中涌起一股同病相怜之感。这也是一个被许良抢走未婚妻的可怜人，同是天涯沦落人。吴泽这么坦诚，林浩也没有隐瞒，把自己被许良迫害的事情都说得出来。抢走他的未婚妻，又接连拿下了他2个师姐，害得他现在无家可归。吴泽听完愣住了， TMD 是什么情况？跟印象中的完全不符啊！尤其是听说强大无比的林浩被许良一巴掌拍飞在地，他更加懵逼。许良不是个舔狗，很好欺负吗？什么时候变得这么猛了？他不可置信地看向林浩，瞳孔一缩，头发杂乱，衣服破败不堪，身上有股属于流浪汉的恶臭，脸上也有些脏，像是很久没洗脸了，还能看到他眼角的眼屎。印象中林浩也是这种邋遢打扮，显得很飒很酷很霸气。他这才注意到林浩是一个货真价实的流浪汉。吴泽还是有些不相信，听林浩说还登上了热搜的事情，他忙拿出手机，林浩的新闻没找到，他倒是先发现了叶轩的热搜，拆迁5000万，假装破产，试探人心。
叶轩炒股败光所有资产，被亲戚朋友追债，怎么回事？股神叶轩竟然炒股把家产败光了，简直就是天大的笑话。吴泽不相信，继续翻看最近的新闻，很快又有一个新闻出现在眼前：百亿集团的穆家宣告破产，穆家家主被小儿子气得吐血而亡，穆白在看守所被精神病误杀，未来的新能源汽车之父身价数千亿，你告诉我他死了？乱了，全他妈乱了！吴泽傻逼了，双眼呆滞，满脸怀疑人生。重生？他怕不是重了个假生。吴泽瘫坐在地上，无助的眼神好似一个300斤的孩子，没人理解他此时是有多么的崩溃。本以为自己重生之后可以凭借先知先觉轻轻松松搞钱，结交大佬美女投怀送抱，从此过上醉卧美人膝，行掌天下权的生活。现实是怎样的？他看上的女人被抢，对别人情根深种。前世熟知的大佬穆白被精神病误杀，叶轩也死在一次爆炸事故当中，林浩沦为流浪汉。跟他记忆里这3人快速崛起，不能说关系不大，只能说是毫不相干。他再也没有了那种处于上帝视角，对待一切事物都高高在上的心态。现在他除了茫然和难以置信外，还有些慌，一种事物超脱掌控的恐慌。现实跟他前世所知发生偏差，不知道他投资的酒厂以及买的虚拟币会不会出什么问题，这是他最担心的问题。前世他就是一个社畜，根本没什么本事，这是他知道的2种最赚钱的项目。一旦这2个项目也发生变化，那就算他重生，似乎也没什么卵用啊！定，吴泽心态崩溃，反派值加888。定，吴泽心神慌乱，反派值加999。定，旁边林浩看到他这副失魂落魄的样子，感到很是唏嘘，还是太年轻啊，这承受能力太差了。不由得他心里涌起一股同病相怜之感，自己也是这么一步步过来的。看到他，仿佛看到了当初的自己。出于这种情绪，他好心的把吴泽送回了家，又拿出银针把他的断腿治好了。许良说断他一条腿，红衣是下了重手的，绝对是重度伤残级别。林浩还是用了太乙神针才把他治好，即便如此，还要休息几天才能完全恢复。施完针，林浩满头大汗，心里憋屈不已，想他一身医术惊天地泣鬼神，下山之后没有起到半点作用，唯一用过的一次没把病人治好，还败坏了中医名声。这次施针成功，却是对一个男人，旁边也没有观众摇旗呐喊。学成归来装不了逼，跟锦衣夜行有什么区别？谢谢林哥。吴泽放下手机，感激地看着林浩，要不是他，自己的腿就真的断了。后面几天好好休息，不要乱走动。林浩摆了摆手，两人对视，一时间激情满满。吴泽点了点头，一系列的打击让他的精神有些遭不住，困意涌来，他渐渐睡了过去。林浩如今无家可归，身无分文，天天跟个流浪汉似的睡在公园。既然到了吴泽家，他就索性住在这里。有些无聊，看到吴泽手里还抓着的手机，林浩不禁有些疑惑。一路上，吴泽都在看着手机，情绪变化激烈，不知道在看些什么，好奇的把手机拿过来，里面是一些新闻，没什么好奇怪的。疑惑的看了一会儿后，他突然眼前一亮，目光直直盯着热搜榜排名第1，天后东方宣言全球巡演下一站魔都。东方宣言，他的3师姐，自从被2个师姐赶出家门后，他就无家可归。如今看到3师姐要来魔都，他心里再次涌起回家般的感觉。3师姐，我一定会保护好你，绝不让你受到任何伤害。林浩捏紧拳头，满脸坚定之色，他绝不会让大师姐和2师姐的遭遇发生在3师姐身上。另一边，3人从环球影城出来，许良心情不错，这场电影没白看。他知道了一件事，任菲菲的手跟他姐的一样丝滑，2姐妹也很开心，有许良陪在身边，他们总感觉时间过得太快，好想时间在这一刻定格。当许良提出今晚去他那里住后，任珊珊一愣，当时笑容灿烂，而后又不禁害羞起来。许良去他那里要做什么，不言而喻。他偷偷看了妹妹一眼，任菲菲显然还没有意识到事情的严重性，此时她正低着头，手指纠缠在一起，思绪翻飞。2天中午，任菲菲来到客厅，姐姐正在厨房里忙活，嘴里哼着歌，显然是心情不错。姐夫没在，应该是离开了。感觉空落落的看到妹妹从卧室出来，任珊珊有些疑惑地问道：菲菲，你竟然习惯睡懒床了，这可不行，大学可是有一些早课。任菲菲一听，好似炸毛的猫，你还好意思说？她语气里充满了怒气。任珊珊有些尴尬，那个，今天的太阳真大哈。她看向窗外，打了个哈哈，但外面哪里有什么太阳？今天是阴天。话题转移的过于生硬了，你先去洗漱，饭菜马上就好了。妹妹的目光让她有些心虚，说了一句后，
就连忙溜进了厨房。任珊珊心里想着，妹妹在家有些不方便，要是把她拉下水就好了。眼神闪烁间，心里那个想法逐渐成熟起来。宽敞的街道上，一辆劳斯莱斯平稳地行驶着，车里许良正划着面前的平板，上面是关于虚拟币的信息。没错，他开始准备对吴泽下手了。那个酒厂好办，继续打压就是了。按照原本轨迹，打压酒厂的公司会在不久之后破产倒闭，没有打压之后，酒厂直接腾飞，势如破竹。这个酒厂潜力还不错，许良有点兴趣，但不多。纳入银河集团不够资格，他准备让许氏集团去接手。倒是这个虚拟币有些麻烦，幕后操纵者是华尔街的几个商业巨头，但也只是相对搞定酒厂有些麻烦，仅此而已。对许良来说，只取决于他要不要对这些商业巨头动手，又是怎样动手。是在商业上进行阻击，还是把这些人暗杀了，一劳永逸。在商业上进行狙击的话，需要一段时间，暗杀就比较简单容易了。我不喜欢麻烦，那就从根本上解决问题吧。于是他拿起手机拨通一个神秘号码。主上，电话接通，对面传来无比恭敬且狂热的声音：我给你发了个名单，解决他们。遵命。挂断电话，许良把玩的手机，脸上还带着如沐春风般的笑容，让人丝毫看不出刚才他的一个命令决定了华尔街几个商业巨头加上手下上百人的专业团队的生死。谈笑间杀人，不外如是。其实他大可不需要这么做，要对付吴泽，办法多的是，甚至可以通过黑客把他所购买的虚拟币全部转走。但许良还是做了。这些商业巨头想在他的地盘捞钱，多少让他有些不爽。不止如此，他觉得这是一个不错的想法。把这些知情人都解决了，他也打算整出一套虚拟币，收割全世界。前面正在开车的红衣心经，只是因为要对付一个小人物，直接把投资虚拟币的幕后之人给灭了。不过他再也生不出圣母之心，有的只是对许良的臣服以及狂热的崇拜。叮铃铃，叮铃铃，叮铃铃，手机铃声响起，许良扫了一眼，顿时笑了。林浩的三师姐姐即将登场了。按下了接通键后，一阵清脆悦耳，宛如黄鹂鸟般动听的声音响起：梁哥，已经确定了，我3天后的全球巡演就在魔都，我们终于又要见面了。从语气里就能听出来他此时的愉悦心情。哦，这么想见到我？许良打趣道。那当然了，全球巡演好无聊，我想天天跟你待在一起。等我到了，你一定要多陪陪我。现在两人的关系距离情侣只差捅破一层窗户纸。东方宣言说出这话来很自然好啊，到时候你这只画眉鸟可就逃不出我的掌心了。许良嘴角带笑，说出的话似有深意。东方宣言听懂了，俏脸微微泛红，心跳也加快了几分。哼，你怎么可能抓住向往自由的画眉鸟？那我就把它关在笼子里，养成金丝雀。聊了一会儿后，电话挂断，许良表情有些玩味。东方宣言不知道的是，他这只向往自由的画眉鸟其实早已成为了自己笼中的金丝雀。几个月前，许良刚穿越过来没多久，觉醒系统后，他考虑先对谁下手。大师姐陈蒹葭从小性格坚毅，为了中医复兴而努力，难度有点大。二师姐夏青秋没有实力去找这个带刺的玫瑰，危险性太高。三师姐东方宣言是最好攻略的。这时候的东方宣言还不是天后，还没有红起来，也就在国内有些名气。许良制造了一次偶遇，两人从此相识，互加了好友。他有着穿越前的记忆，无数名曲诗词信手拈来。东方宣言本就有些文青，顿时就被他的才华吸引住了。通过聊天，两人很快就熟络起来。许良趁热打铁，表示愿意把这些歌曲给他，前提是加入自己的公司。东方宣言有些纠结，他所在的公司是师傅给他安排的人脉，也是因此才能躲过娱乐圈的黑暗一面，没人找他麻烦。出于对那些歌曲的渴望，以及聊天这么久以来对许良人品的认同，他同意了。许良笑了，到了他的公司就是瓮中之鳖，任他摆成各种姿势。当时他并没有急着下手，一是因为强来的不到奖励，二是觉得他还不够出名。等他成为天后，影响力扩散到全世界的时候，再出手把他拿下，成就感绝对拉满。东方宣言进了公司后，许良没有食言，把各种歌曲都交给了他。这些东西对他来说一点用都没有，放弃顶级大少的身份去当明星歌手，那也太掉逼格了。所以留在手里完全是鸡肋，还不如交给东方宣言，让他们在这个世界绽放光彩。从此以后，东方宣言开始大火，犹如黄河泛滥，一发不可收拾。明面上有许氏集团撑腰，暗地里有天王保护，他的星途一帆风顺。几个月过去，在许良的运营下，东方宣言已经红遍世界。找他合作的商业巨头不计其数，但都被他拒绝了。这些巨头感到可惜，却无可奈何。
并不能像对付其他娱乐圈的人一样，用封杀手段对付东方宣言，原因无他，他背后站着许氏集团，也好在他们没做什么，因为暗地里找麻烦的家伙早已经死得无声无息。在东方宣言大火的时候，他和许良的关系也在不断升温，现在已经到了一推就倒的程度。许良摩挲着下巴，目光饶有兴趣。远在大洋彼岸，装饰奢华的别墅里，沙发上一道身姿窈窕的倩影坐在那里。她身着天蓝色长裙，气质端庄优雅，脸蛋绝美，巧夺天工。结合她此时脸色微红，嘴角含笑的模样，颠倒众生，她就是刚和许良通话的东方宣言。一想到即将回到魔都和许良见面，他就心中激动不已。自从两人认识之后，他就为对方的才华、人格魅力深深着迷，甚至他能有现在这么大的名气，绝大部分原因都是因为许良的帮助。听说了自己的梦想是站在荧幕前，他把那些大火的歌曲给自己，又给他安排了无数资源推广。听说自己向往自由，想看遍全世界，于是给他安排了全球巡演。许良一直为他付出，却没有索要过任何回报。东方宣言那叫一个感动他不知道的事。天下没有免费的午餐，任何馈赠的背后早已标好了价格。叮铃铃，手机铃声响起，打断了他的思绪。东方宣言拿起一看，是母亲打来的。他脸上浮现无奈的表情。最近母亲几次打电话过来，都是催他找个男朋友，让他都有些不敢接了。自己怎么可能找男朋友嘛？在见过许良后，他眼里就再容不下任何男子的身影。一见许良误终生，天底下还有比许良更完美的男人吗？答案是没有，以前没有，现在也没有，以后更不会有。突然他心中一动，心跳都慢了半拍。不知道许良愿不愿意当自己的男朋友呢？他跟许良现在的关系嘛，什么话都能说，什么玩笑也不忌讳，但许良就是没有捅破最后一层关系。许良不说，他一个女孩就更不好意思了。要是让许良觉得她是一个随便的女人就不好了。用8个字来形容他们之间的关系最为贴切，不是恋人，胜似恋人。他不由想到了刚才许良那似有深意的话，难道这次回去他就要向自己表白了？自己是答应呢，还是答应呢？还是答应？那自己提前说他是自己男朋友，不过分吧？如他所想，电话接通还没说几句，对面的成熟妇人叹了一口气：“你的事业我倒是不担心了，我是担心你的终身大事，什么时候给我找个女婿回来，我死也瞑目了。”妈，你说什么呢？什么死不死的？东方宣言暗啐了一句，眼珠一转，眼含笑意道：“不就是男朋友吗？我早就找到了。”真的？妇人语气里充满了怀疑。当然是真的，你还不相信你女儿？不信。东方宣言气急，谁知对面连忙说道：“那好，我相信你。你不是3天后回魔都吗？把你男朋友带回来看看。要是我未来女婿没有一起回来，你就不要回来见我了。就这样说定了，拜拜。”嘟嘟嘟。东方宣言，他满脸蒙圈，语速那么快，说完就挂断了电话，根本不给他狡辩的机会啊！哼，带就带，谁怕谁？他不服气地挥了挥拳头，心里则是不由想起了要怎么说服许良假扮自己的男朋友。正愁怎么表达自己的心思，假扮男朋友这个借口就不错。砰砰！正在这时，房门被敲响了。东方宣言深吸一口气，平复下翻涌的思绪，再次恢复了以往端庄的姿态。进来的是他的女经纪人，她是许良安排在东方宣言身边的保镖之一。没错，就是之一。他身边的保镖不少，画境高手都有10数位。东方宣言现在太出名了，遇到的麻烦会很多。何况这是枪击每一天的国外，几乎是每天都会遭遇数十播报图，但都被无声无息地解决了。连幕后的始作俑者也被连根拔起，1个月内直接或间接因此死亡人数过万。现在除了一些愣头青，找麻烦的人越来越少了，都察觉到东方宣言的背后有一股大势力保驾护航吃。车子停在一栋别墅前，得知许良要来，一道穿着女仆装的身影早早等在门口。等他走到近前后，小女仆乖巧地喊了一声主人，然后跪下来帮他换鞋。这一幕如果让认识他的人看到，一定会惊骇欲绝。堂堂黑道女王竟然沦为了小女仆。许良抚摸着她的脑袋，眼里浮现笑意。在东方宣言到来之前，他先享受一下他2个师姐，也好做个比较。时间一晃而过，转瞬3天就过去了。在这3天里，许良找过陈坚家，更多的时间则是待在夏清秋那里。他能感觉到对方没有了反抗的意思，打一巴掌，给个甜枣，那么接下来就是对他好点，提升好感了。就跟柳若兰一样，这个过程会很容易，许良并不急于一时。现在他的目光落在魔都体育中心方向，东方宣言今晚的演唱会就在这里举行。红衣把车开过来，停在面前，下车为他打开车门。另一边，吴泽家里，林浩也出发了。3师姐的演唱会他必须去看。
其实吴泽也想去，不过因为腿脚不方便，只能是有心无力。魔都体育中心，此刻外面人山人海，一眼望去全是人头，这些都是东方宣言的粉丝，男粉很多，女粉也不少。之所以在外面没有进去，是因为东方宣言的演唱会太火爆了，他们根本抢不到票，门票一出现就被秒抢光，就是有这么离谱。激动的心，颤抖的手，终于等到天后来我们魔都举办演唱会了。我也是期待了好久，宣言女神的歌声太好听了，她的歌我能听一辈子。众方摇落读宣言，占尽风情向小圆，宣言 YYDS。 人群的议论声、呼喊声不绝于耳，无数人挥舞着手中的荧光棒，举着牌子表示对东方宣言的支持。人群中听到这么多人崇拜三师姐，林浩脸上露出与有容颜的笑容，瞥了周围狂热的粉丝一眼，他心中毫不怀疑，如果让他们知道东方宣言是自己的三师姐，一定会引来一阵羡慕嫉妒恨。笑了一下，他开始在入场通道排起了队，排了半天，轮到他的时候被保安拦了下来，请出示门票。林浩一愣，拍了拍脑袋，差点忘了这事。好在临走之前，吴泽给了他1万块钱，买张门票应该绰绰有余吧。那个保安大哥，门票在哪里买？我现在就去买一张。保安并没有搭理他的意思，看他的眼神仿佛是在看一个傻子。林浩有些摸不着头脑，疑惑之际，旁边响起了一阵嗤笑声。呵呵，笑死，买票？天后的演唱会不存在买票，准确说是抢都抢不到。没毛病，要不是我单身40年的手速，还真差点没抢到。为了抢到门票，老子一夜7次麒麟臂都快要练出来了。哈哈，你们还是太 low 了，我直接把节奏大师通关了100遍啊，100遍。见他们一个比一个说的夸张，林浩都听傻逼了。万万没想到，买个三师姐演唱会的门票竟然这么难。看了看手机里的1万块钱，他一咬牙说道：我出1万，谁把门票卖给我？三师姐的演唱会上肯定是鱼龙混杂，自己必须跟在身边保护才安全。虽然1万块钱买张票很亏，但只要找到三师姐，一个演唱会就有这么多人来看，还会缺钱？到时候吃个软饭，随便给他一张卡就能实现财富自由了。然而他吆喝一声后，却并没有人响应，反而像是在看一个家里没通网的猴子。兄弟，知道市面上天后的演唱会门票都被炒到了多少吗？5万一张，还是有价无市的那种。就是，我这张票还是花了6万买来的，我搬1年砖都赚不到这么多钱，但一想到能见到女神，值了。林浩呆若木鸡，无奈地叹了一口气。他看了看体育中心的围墙，看来又要回到老本行，化身蜘蛛侠翻墙进去了。这特么算什么事？来看自己师姐的演唱会，竟然还要翻墙才能进去。这时许良的车缓缓驶了过来，看到眼前人山人海的场景，他满意微笑，把东方宣言打造成顶级巨星的目的达到了。他对今晚安排的节目有些期待了。这个无数人心目中的女神将会跪在他面前，拿着麦克风演唱。许良没有门票，也不需要像其他人一样排队进去，自然有专门的人前来迎接。看到几个人从体育中心出来，把一个年轻公子的恭敬地迎了进去，引起了小范围的震惊，一些人更是拿出手机拍照。不过当他们发到网上后，就会很快被删除。许良在网上的信息只是他想让世人看到的，一些负面信息一出现就被删除了，这也是为什么许良身边这么多女人万花丛中过，网上却找不到半点信息的原因。他要攻略其他女主，自然不会让渣男的言论出现。刚踏入其中，许良就感受到了杀手的气息。天网的人已经将这些杀手锁定，只等有机会把他们一一干掉。手下人会处理，他也就不再理会。演唱会即将开始，后台东方宣言正在化妆。李姐，我穿这身怎么样？他在镜子前转了一个圈后，看向旁边的经纪人问道。名叫李姐的女子微微一笑，打趣道：一个演唱会而已，宣言你怎么这么重视？一副好像是要去见情郎的样子。东方宣言心中一紧，这都被李姐发现了，自己表现的有这么明显吗？眼看演出时间到了，大厅众人屏住了呼吸。当看到东方宣言出场，全场炸裂，欢呼声一片。哇塞，宣言女神也太美了吧，比电视上看到的还要漂亮。泪目，终于圆梦了，不枉我从帝都连夜飞过来。因为许良要来，东方宣言经过一番细致打扮，又化了淡妆，美艳的不可方物。她穿着长裙，聚光灯打在她身上，宛如一位圣洁的仙子。没有理会众人的欢呼，她眼神扫视，很快目光落在了一个方向，那里是许良所在的位置。见他看来，许良以笑回应，东方宣言也笑了，这一笑足以令百花失色。演唱会正式开始，跟众人打了个招呼后，一首《追光者》被他缓缓唱出，这是许良给他的歌曲之一。他觉得此时此刻这首歌很符合他的心境。如果说你是海上的烟火，
我是浪花的泡沫。某一刻，你的光照亮了我。如果说你是遥远的星河，耀眼的让人想哭，我是追逐着你的眼眸，总在孤单时候眺望夜空。歌词优美，配合他清脆悦耳的嗓音，一下就把众人拉入到了意境当中。大海、烟火、浪花、星河，构成一幅唯美画卷。我可以跟在你身后，像影子追着光梦游。我可以等在这路口，不管你会不会经过。每当我为你抬起头，连眼泪都觉得自由。有的爱像阳光倾落，边拥有边失去着。随着歌声响起，观众们仿佛看到了一个孤独的少女突然喜欢上一个人男孩，却在爱情面前委婉又小心翼翼的模样。他们不禁带入自己的回忆，在面对暗恋之人的时候，又何尝不是如此呢？歌声在继续，大厅一片安静，都在默默倾听。他们以为东方宣言唱得好，却不知道这是他的真情实感。目光落在许良方向，他唱得愈发深情动人，仿佛化身意境中的那个少女。许良就是那个男孩，宛如一道光，把他照亮。许良嘴角带笑，今晚妥了。一处角落里，林浩终究还是翻墙进来了。听着歌声，他不禁沉浸其中，暗叹三师姐唱得太好听了。看着台上拿到绝美身影，他一时间看痴了。三师姐不光歌唱的好听，长得也是绝美非常，难怪会受到无数人追捧。他突然发现了滑点。东方宣言在唱歌的时候没有面对观众，而是一直看着一个方向。顺着他的目光看去，许良的身影出现在视线里。他很确定三师姐东方宣言是在看许良，那眼里的情意浓的都快要化开了。结合他此时所唱的歌，林浩哪里还不明白，这首歌是三师姐在为许良而唱。三师姐早就沦陷了，得出这个结论，林浩如遭雷击，脑子嗡嗡作响。大师姐是在他面前眼睁睁看着一步步被许良拿下的，二师姐是因为自己的粗心大意导致他输了赌约，被许良强迫。他发过誓一定要保护好三师姐，绝对不会让她受到伤害。结果许良早就下手了，都怪自己为什么没有早点发现。在林浩看来，三个师姐被许良拿下，就是因为他直接或间接导致的，一时间陷入深深的自责当中。叮，林浩心态爆炸，反派值加888。等等，林浩精神一振，他发现三师姐跟其他两个师姐不同，眉宇之间还没有那股少妇风情，也就是说他还没有完全把自己交出去。许良还没有得逞，林浩顿时就激动了，自己还有机会挽回三师姐。可以肯定他是被许良的花言巧语给骗了。不过现在三师姐那眼神摆成什么姿势，只是许良一句话的事情。自己必须赶在许良下手之前，把大师姐和二师姐的遭遇告诉他。许良眼里浮现玩味的笑意。林浩的存在他早就发现了，同时也做好了安排。还没有收服东方宣言，如果让他知道了自己的所作所为，的确是个麻烦。但他不会给林浩告密的机会。时间在动听的旋律、悦耳的歌声中缓缓流逝。啪啪啪，当东方宣言歌曲结束，大厅里响起了排山倒海的掌声，还伴随一片欢呼和呐喊声。太好听了，让我感觉身临其境，想起了我那青涩甜蜜的初恋。以前没听过，这是天后出的新歌吗？绝对爆火，求赶紧上线。爱了爱了，宣言女神的第一首歌就这么炸裂，不虚此行。高台上，面对四面八方投来的目光，东方宣言落落大方，他面带微笑。感谢大家从五湖四海来参加我的演唱会，相信大家也猜出来了，没错，这首《追光者》正是我正准备发布的新歌。他声音落下，大厅再次掌声如雷，欢呼声不绝于耳。东方宣言又说了几句后，看了一眼许良那个方向后，走向后台。他刚退下，便有几个美女上台。一场演唱会不可能只唱一首歌这么简单，东方宣言以《追光者》作为开场，后面还有歌曲，这中间的休息时间当然不可能让观众干等着，由跟随他的女团顶上。这些女团成员一个个都长得不错，肤白貌美，大长腿，但比起东方宣言来还是差了些。按照许良的设想，他要打造一支全是由娱乐圈女主组成的女团，在这个融合各种小说的世界不是没有可能。他不就收了一个女主，在娱乐分公司目前名气还没有东方宣言这么大，相信有他的培养，成名要不了多久。见三师姐朝后台走去，角落里的林浩迫不及待地跟上，不过刚到门口就被保安拦了下来。东方宣言正在换装打扮，任何人不能进去。林浩急切地想要强闯，却被暗中一股化境宗师的气息震慑住，他心惊不已。三师姐身边竟然有宗师高手保护，无奈之下他只能原路返回，等演唱会结束后再来。时间过得很快，2个小时眨眼即逝。东方宣言也足足唱了10首歌，每一首都让人听得如痴如醉。直到演唱会落幕，现场观众还有些意犹未尽。演唱会结束后就是采访时间，一众记者狗仔扛着长枪短炮来到东方宣言面前，被保镖拦下后依旧伸长脖子举起话筒。
请问天后您的新歌什么时候发布？东方教主，请问您这次会在魔都待多长时间？请问宣言姐。一个个问题接踵而至，称呼也大不相同，甚至还有人叫起了东方教主。这个称呼源于东方宣言在娱乐圈的地位，一个能打的都没有。问题太多太杂，东方宣言不可能一一回答，随手指了一个年轻小姑娘。小姑娘懵逼加惊喜，她都没有抱希望能采访到天后，没想到天上掉馅饼了。她感觉有些晕眩，紧张的有些语无伦次。请问宣言姐姐，您全球巡演回国的第一站为什么会选择在魔都？四周记者闻言顿时气得捶胸顿足，心痛到无法呼吸。采访到东方宣言是多么好的机会啊，结果你他妈就问了这么一个问题。不知道天后的家就在魔都吗？第一站在魔都很难选择吗？实际上问出来后，小姑娘也后悔了，刚才太过于激动了，浪费了一个问题的机会。然而东方宣言的回答却出乎了他们的预料。只见他微微一笑说道，第一站选在魔都，因为他就在魔都啊。刷，现场一阵沉寂，片刻后一众记者都疯狂了。因为他就在魔都，他到底是谁？是不是天后的心上人？这绝对是重磅炸弹。小姑娘也是震惊万分，没想到他一个紧张问的问题竟然是炸出来这么一个大瓜。她心中一动，连忙再次问道，请问您口中的他是谁？您唱的第一首歌跟他有什么关系吗？追光者这一首歌已经表达了我的心意。顿了顿，东方宣言继续道，至于他是谁，暂时保密。闻言全场轰动，无数人炸锅了。要知道这首歌可是表达了对爱情的向往，委婉又小心翼翼，那是不是意味着他们心中的女神已经有了喜欢的人，并且在爱情面前还这么卑微？卧槽卧槽卧槽，女神有男朋友了？别瞎说，听不懂宣言天后的话吗？她应该是有喜欢的人了。我不相信，她可是天后啊，世界顶流，粉丝量超10亿，竟然在爱情面前这么卑微吗？所以爱会消失的，对吗？妈妈，我失恋了。叶青姐，那个人到底是谁？你还我女神！人群哗然，大厅哀嚎声一片，仿佛能听到一地的心碎声。许良也有些意外，没想到东方宣言会这么说，看来他对自己还真是用情至深呢。那让他接受2个师姐，把他们摆在一起，似乎也没那么难角落里。林浩听到3师姐这番话，心如刀绞。叮，林浩心神不稳，反派直加999。记者小姑娘又问了几个问题，东方宣言都一一做了回答。除了没有说出许良的身份外，所有人都知道他有一个喜欢的人。梁哥应该懂我的心思吧？东方宣言暗道一声，随后就在一众保镖的护送下回到了后台。一群记者兴奋地把采访的信息发送到公司，让他们迅速赶稿。不用想，一旦发布出来，绝对是娱乐圈的大新闻。观众们表情不一，有失落，有茫然，有愤怒，更多的是对东方宣言口中那个他的好奇。到底是谁让他们的女神喜欢至此，在爱情面前这么卑微？许良一笑，起身伸了个懒腰，朝后台走去。林浩从呆滞当中回过神来，见许良走向后台，他也连忙动身。他必须赶在许良之前先见到3师姐，快速地来到东方宣言的化妆室外。不出意外，意外就发生了，10几道强横的威压笼罩在他身上。林浩脸色狂变，大惊失色。十几位宗师，本以为保护在3师姐身边的化境高手有一个就顶天了，没想到竟然有10几个。现在他被10几道气机锁定，动弹不得。他很想说自己没有恶意，却是连张口说话都做不到。正在这时，2道身影出现在视线当中，是许良还有那个红衣保镖。路过他身边时，许良脚步一顿，心里浮现一个恶趣味，想去告密，还是乖乖在这里待着吧。放心，我会好好照顾你3师姐的，应该是3位师姐才对。说完他便走进了化妆室，没有遇到任何阻拦。林浩愣在当场，呆若木鸡，一切都想通了。之前还有些疑惑，师姐身边怎么会有宗师高手保护，师傅的实力也不过如此，原来是许良安排的。耳边回想起他那得意的话，我会好好照顾你3师姐的。该死，许良这是准备对东方宣言下手了。林浩恨怒欲狂，想要去阻止，却在10几道宗师威压下动弹不得。突然他耳朵一动，强化的五感60让他能听到屋里面的声音。正是因为听得见，他才更加气急败坏，怒不可遏。叮，林浩对你产生仇恨情绪，反派直加999。化妆室里，东方宣言正在卸妆，看到许良出现，惊喜的叫出声，也不在乎妆容，才卸到一半，一下子投入了许良的怀抱。这些女化妆师都是他安排的天网成员，许良没有在意，一把将她搂在怀中，刮了刮她的鼻子，笑道：你可是东方教主，怎么还毛手毛脚的？人家想你了吗？
东方宣言不负人前的端庄和优雅，在许良面前化身小鸟依人。这一幕如果让他的那些粉丝看到，一定会大跌眼镜，目瞪口呆。梁哥，你听懂我唱的歌了吗？再次看到许良，东方宣言发现他更有魅力了，心里的情感再也抑制不住。他等不及许良表白，直接暗示起来。你唱的那一首。许良故作疑惑，见状，东方宣言顿时就急了。是第一首《追光者》啊。有句话，陷入恋爱当中的女人智商为负，不是没有道理的。他都忘了这首歌还是许良写的。当看到许良脸上那揶揄的表情，东方宣言才明白过来。小拳拳轻轻地捶了捶许良的胸口。梁哥，你讨厌。呵呵。许良笑了，忽然神色一正，对上他那双明亮的眼睛。那宣言，你愿不愿意当我的女朋友呢？突然的告白让东方宣言有些恍惚，这一幕不止一次出现在他梦里，梦境变成现实。急忙反应过来，他点头如捣蒜，我愿意。紧接着他就看到许良的脸越来越近，明白是什么意思。东方宣言有些害羞，却没有躲避，缓缓闭上了眼睛。东方宣言心里被甜蜜和幸福充斥，这就是恋爱的感觉吗？不由想到了母亲让他带男朋友回去的话，他鼓起勇气看向许良。梁哥，能不能请你帮个忙？你现在是我的女朋友，有什么话直说，不必这么客气。许良捏了捏他光滑的脸蛋儿。东方宣言心中感动，说道，是我妈了，她一直想我找个男朋友，然后带回去给她看看。说完之后，他有些紧张，知道许良身为许氏集团总裁，平时工作很忙，不知道有没有这个时间。当然没问题，陪女朋友见家长是男朋友应尽的义务。见许良同意，东方宣言激动不已，好不容易平复下心情，他才开始未完成的卸妆。和许良一起出门的时候，他看到了站在一边仿佛雕像般的林浩，以为是许良保镖之类的，他没在意角度的关系，他没有看到林浩正在疯狂的眨眼睛。林浩被契机锁定，身体动不了，也说不了话，只能用眨眼睛来暗示，希望三师姐能看到。结果很显然失败了，他只能眼睁睁地看着三师姐跟许良离开。长长的走廊仿佛是通往深渊，东方宣言正在绝路上越走越远，但他能做什么呢？叮！林浩心态崩溃，反派直加1000。体育中心外还聚集着许多人没有离开，有人从里面出来，把东方宣言的事情一说，顿时引起一片轩然大波。无数人情绪激动的议论，考虑到这种情况，许良带着东方宣言从后门离开。本来他准备了一个烛光晚餐，决定今天就把这位天后女主拿下，但计划赶不上变化。东方宣言要带自己回去见他母亲，不过结局是改变不了的，今天必须把东方宣言拉入家族。他说的耶稣来了也没用体育中心里面，当许良的车子远去，笼罩在林浩身上的威压才渐渐散去。10几个人影悄然离开林浩，浑身被汗水浸透，虚脱般躺在地上。刚才这段时间他一直在全力挣扎，吃奶的劲都使出来了，却始终挣脱不了。10几位化境宗师合力被他挣脱了，才不正常，来不及休息喘气。林浩使出最后一丝力气起身，朝许良离开的方向追去。当他出来的时候，看到的只有一片还没有离开的观众，哪里还有许良和东方宣言的影子啊！林浩仰天咆哮一声，声音中充满了愤怒、仇恨、悲凉以及歇斯底里。刷刷刷，无数人被他的吼声吸引目光，脸上露出感同身受的表情。女神有了喜欢的人，还如此的卑微，对他们打击实在是太大了。疯那么1-2个倒不算太稀奇。叮！林浩对你产生愤怒情绪，反派直加999。叮！林浩对你产生仇恨情绪，反派直加999。叮！东方宣言家不是豪门，只能算是家境殷实，吃喝不愁。在他火起来后，为了防止家里被骚扰，于是就把母亲安排到了高档小区。当他带着许良来到家里的时候，他母亲早就接到消息，已经做好饭等着了。看到女儿带着一个俊美无愁的青年回来，吕玲丽眼睛一亮，本以为女儿又会像之前一样敷衍，没想到真的把男朋友带回来了。不过暂时还不能肯定2人就是男女朋友关系。他没事的时候就一个人在家里看韩剧，女儿为了应付父母的催婚，找个人假扮男朋友。这种狗血的剧情他看过不少，具体什么情况还要试试再看。不过有一说一，这孩子是真帅啊，脸庞棱角分明，刀削斧刻，仿佛是大自然的鬼斧神工。尤其是那一身出尘的气质，有股莫名的亲和力，无时无刻不在吸引着他。如果他真是女儿的男朋友就好了，犹如丈母娘看女婿，他越看越满意。他在看许良的同时，许良也在打量着他。明明40岁了，看起来却仿佛30来岁的样子，充满了成熟风韵，可以用4个字来形容：赏心悦目。妈！时隔都1个多月，再次看到母亲，
东方轩辕心里很是开心，迫不及待来了一个拥抱。多大的人了，还跟个小孩子似的。吕玲丽嘴硬，心里却很高兴，拍了拍女儿的后背，有些暧昧说道：“把男朋友带回来了，也不给妈介绍一下。”东方轩辕松开母亲，这才有些害羞地介绍起来：“这是我的男朋友许良。”他又看向许良，介绍起自己的母亲：“良哥，这是我妈吕玲丽。”许良自然对东方轩辕一家的情况很清楚，脸上露出如沐春风般的笑容：“你好，初次见面，不知道送什么礼物，希望这套化妆品你能喜欢。”说着，他把手里的一个礼盒递了过去，这是他让手下银河集团的人送过来的。手握庞大的情况部门，许良对这位未来丈母娘的喜好了如指掌。别看年纪不小了，保养得十分完美，经常一个人照镜子臭美，还喜欢看韩剧，感动得稀里哗啦。这套由银河集团出产的化妆品，他一定会爱不释手。其实把驻颜丹拿出来，效果会更加炸裂，绝对恨不得把女儿当场嫁给他。但许良没有，驻颜丹只有1瓶，他连那些女人都没有给，不要说给一个外人了。吕玲丽连忙把许良手中的礼盒接过来，看到化妆品的牌子，银河集团出品，她惊为天人。提到顶尖化妆品，许多人都会想到雅诗兰黛、蜜丝佛陀，那都是几个月前的事了。自从银河集团的出现，这些顶级化妆品化为历史，在其推出的化妆品面前，那些世界名牌连提鞋都不配。现在这些女人们出门炫耀，只认准银河集团出品，产品是好，效果也非常显著，但贵也是真的贵，而且有价无市，一般人还真买不到。平时看到朋友圈里炫耀，吕玲丽也羡慕，她想买却买不到，以女儿的身份绝对能买到。她期待女儿能自觉买来送给她，结果一直没等到，点都不懂事。决定了，要是女儿再不送，她就主动讨要。没想到今天女儿带回来的这个男朋友，竟然送来了她最想要的礼物。一时间看向许良的目光越发满意，随后他招呼两人吃饭。餐桌上，吕玲丽把一块牛肉夹到许良碗里：“小良，来尝尝这个红烧牛肉，这可是我的拿手好菜，好吃。”吕姨手艺真不戳。东方轩辕见状都懵逼了，看了看许良，旁边母亲不断夹菜，再看看自己孤零零坐在一边：“我才是你女儿啊！”为脸色幽怨，实际上他心里却乐坏了。带许良来见母亲，其实他是很忐忑的。如果母亲不喜欢许良，又或者许良对母亲不感冒，他夹在中间会很难受。现在看两人相处的这么融洽，他的一切担忧都是多余的。吃完饭休息一阵后，到了睡觉的时间，吕玲丽心中一震，接下来就能证明女儿和许良到底是不是男女朋友关系了。看到两人一起进卧室，他还不放心，竖起耳朵。这本就是许良的计划，当然不会让他失望。是否将东方轩辕拉入家族，让他成为家庭成员之一？对许良满意归满意，但既然是女儿的男朋友，他这个做母亲的还是要了解一下对方的信息。一顿饭的时间过去，他也知道了许良的身份，再次让他大吃一惊，许良竟然是许家的嫡子，年纪轻轻就接手了许氏集团，同时他还是女儿公司的老板。女儿能在这几个月的时间里大火起来，都是因为他的功劳。震惊过后就是担忧，女儿跟了许良这样的顶级大少，不知道是服饰或电视剧里，可是有不少女孩被顶级大少玩弄感情，而且豪门多恩怨，各种争宠。虽然他从许良的表现来看，知书达理，温文尔雅，并没有那些大家族子弟身上的纨绔气息，但谁知道他是不是故意装出来的，知人知面不知心。于是借着上厕所的功夫，他来到卫生间，千度搜索许良的信息，最年轻的千亿集团总裁，许家大少善举，创办希望工程，建立希望小学，为山村捐赠100亿巨款。网上全是关于许良的好评，就算偶尔有一条差评，也是出于对许良的嫉妒，这就体现出许良的高明之处了。适当添加一些负面信息，更能体现他的真实性。他不禁松了一口气，看来是他想多了，这位许家大少跟其他纨绔子弟并不一样。放下担忧后，吕玲丽激动起来。天下父母有哪个不想子女有个好的归宿？女儿和许良谈朋友，不出意外，那可是嫁入豪门，到时候他们家也会一跃成为顶流，甚至未来的孩子还会继承千亿家产。想想都兴奋。冷静，吕玲丽拍了拍胸脯，深呼吸几口气，自己高兴得太早了，还不确定女儿和许良是不是情侣关系，万一是女儿请来当挡箭牌的呢？许良人品不错，女儿也喜欢，就算不是情侣，她也要尽力撮合两人。当他再次出现，看向许良的眼神都变了，越发热情起来。吃完饭，三人一起坐在客厅沙发上闲聊。小良啊，我这女儿平时毛手毛脚的，以后还需要你多担待。妈，你说什么呢？东方轩辕一听顿时不干了。哪里，轩辕这是天真活泼，我喜欢还来不及，你放心，我会好好照顾她的。许良面带笑意，
在好好照顾4个字上加了重音。母女两人没听出其中的真正含义，都是一脸的高兴。聊了一会儿后，许良抬手看了一眼时间，又故作看了看外面的天色。时间不早了，我也要回去了，多谢吕姨的招待。说完，他便起身准备离开。然而，一只手却拉住了他，是东方宣言的母亲吕玲丽。只见她故作不悦道：“不是说了吗？把这里就当自己家一样，这么晚了回去干什么？就在这里休息吧。宣言屋里的床又不是睡不下。”同时，他目光来回在许良和女儿身上扫视。难道自己真的猜对了？他们2个假扮情侣来糊弄自己啊！许良心里毫无波动，这一幕没有出乎他的预料，但他面上却是一副纠结表情的看向东方宣言。听到母亲的话，他也是吓了一跳，心开始扑通扑通的加速跳动。天奈听母亲的意思是让他和许良睡在一起，他们是情侣关系不假，可是不是发展的太快了？不久前才确定关系啊！很快他就感受到母亲那怀疑的目光，东方宣言心中一紧，脱口而出道：“是啊，都这么晚了，良哥你就留下来吧。”那也行。许良心里一笑，故作犹豫片刻，答应下来，顺势就被吕玲丽拉着坐回了沙发。怀疑的种子种下，可不会那么容易消散。眼看着女儿和许良进了卧室，他也没回屋里休息，而是坐在客厅竖起了耳朵。卧室里，即便东方宣言有1个多月没回来，房间依旧被他母亲打理得纤尘不染，还有一股淡淡的香气弥漫在空气当中。啪一声，房门关上，房间里只有他们2人。东方宣言低着脑袋，此时的他哪里还有站在舞台上的那种优雅淡然，也没有见到许良时的那股欢呼雀跃。现在他就像是古代等待出阁的小姑娘。许良坐在柔软的大床上，目光饶有兴趣地打量她这副小女儿姿态，欣赏够了。他忽然抓住一只柔弱无骨的小手，轻轻一拉：“宣言，你确定做我女朋友，不后悔吗？”许良挑起他的下巴，注视着他明亮的双眸，一语双关地问道。东方宣言闻言一怔，而后眼神坚定：“我不后悔。”定是否将东方宣言拉入家族，让他成为家庭成员之一？后半夜，许良才有时间查看起脑海里的信息，没有犹豫，选择了是。定，恭喜宿主，家庭成员+1，你获得了雷电法王。雷电法王，掌控雷电，细致入微。刷，许良眼睛一亮，雷电法王，自己这是觉醒超凡之力了。他开始调动起体内突然诞生的一股神秘力量，运用到手掌，然而什么都没有。不对，还是有感觉的。许良敏锐的感知发现了滑点，有丝丝电芒在他的手掌流转。没错，就是丝丝，头发丝大小。许良沉默了，还以为是觉醒了超凡之力，结果就这点威力也就能麻痹一下普通人，能有什么用？给手机充电吗？还是许良感觉可以通过消耗心神来增加雷电的威力，但恐怕抽干他的精气神，威力也不会大到哪去。对他来说，完全就是鸡肋啊！目前看来，这能力也就只有一点卵用了，不知道以后会不会提升，或者看能不能找到提升能力的办法。许良收回心神，决定后面再慢慢研究，随即搂着美人进入了梦乡。翌日临近中午，吕玲丽顶着2个大大的黑眼圈出门，到附近菜市场买菜，生蚝、虾米、韭菜，一个劲往袋子里装。一夜没怎么睡的她显得精神有些萎靡，她的心情可谓是跌宕起伏。起初她还怀疑2人是不是假扮情侣关系，耳朵高高竖起，她还觉得听不清，恨不得把脑袋探进去。然而没过多久，她就为房子的隔音效果不好而烦恼。要不是大半夜，她铁定去外面吹吹风，散散心。等她回来做饭，女儿和未来女婿才从卧室里出来。许良风轻云淡吃饭的时候，吕玲丽不断为女儿和许良夹菜，决定给他们补补身体。小良，多吃点。她夹起一个生蚝到许良碗里，顿了顿，她咳嗽一声，好心的提醒道：“我知道你们年轻人，但也要懂得。”感受到母亲那怪异的目光，东方宣言羞红了脸，低着脑袋埋头扒饭，实在是太羞人了。肯定是被母亲听到了什么，但他有什么办法呢？心里不禁埋怨起母亲，说这话题干什么？许良则是面带笑意的点头，心中不以为然。吃完饭，许良告别母女俩离开。他不会为一棵树停留，还有广阔的森林在等着他。下午，东方宣言来到了许氏集团的娱乐分公司，他就是从这里走出去的。几个月前，他还只是一名小有名气的歌手，现在他已经是举世闻名的天后了。不得不说，这次造星行动很成功。许氏集团娱乐分公司一跃成为全国顶流娱乐公司，无数怀着明星梦的男男女女挤破头都想进公司。既然来到魔都，他理所应当回公司看看，顺便给新人鼓励。东方宣言不知道的是，此时公司门口
早就有一个人在苦苦等着他，这个人自然就是林浩了。昨晚他跑出体育中心，没有看到许良和东方宣言的身影，发出一声土拨鼠的嚎叫声。他并没有放弃寻找，就算有一丝阻止许良的可能，他也不会放弃。然而魔都这个城市说大不大，说小也不小，他找了一夜也没找到。倒也不是完全没有收获，他知道了三师姐所在的公司竟然是许氏集团旗下的娱乐公司。三师姐能有现在这么大名气，与许良的帮助脱不了关系，难怪三师姐会对他情根深重。得到这个消息更加让他怒不可遏。既然你早就对三师姐有意思，为什么还要对大师姐和二师姐下手？他必须破坏两人之间的关系，让三师姐认清许良的真面目。林浩一夜没睡，早早的就在公司门口踩点。他不知道三师姐会不会来，只能凭借运气等。一天不来，他就一直等下去，似乎老天都看不下去许良欺骗那么多女人。终于在下午等到了三师姐，林浩激动起来，直接挡在车前。不过当他看到三师姐脸上不经意间流露出的妩媚风情时，他傻眼了，一下子僵在原地，身体开始止不住的发抖。终究还是晚了，三师姐已经被许良拿下了。看到一个乞丐模样的青年挡在车前，开车的经纪人李姐准备去把人赶走，被东方宣言阻止了。他是娱乐圈顶流没错，却不会骄傲自满，疑惑的下车。或许是步子迈得太大，扯到了伤口，他眉头一皱，不由想起了昨晚，又是一阵面红心跳。林浩回过神来，深吸一口气，来到东方宣言面前。此时的他面容憔悴至极，头发乱七八糟，宛如鸡窝，身上还有一股浓烈汗臭味。当他靠近，东方宣言忍不住后退半步。林浩嘴角一抽，你最后半步的动作是认真的吗？小小的动作伤害还那么大。定了定神，他有些心酸地喊出一句：三师姐。东方宣言一愣，不明白眼前这个乞丐是什么意思，正打算询问，突然他想到什么，脑海灵光一闪，与两个师姐一样，他也收到了师父的来信，说是有一个小师弟下山，让他照顾一下。难道这就是那个小师弟？这也混得太惨了吧，连一点生活技能都不会吗？师父怎么会收这样的人当徒弟？东方宣言满脸诧异，试探性地问道：你叫林浩，怎么弄成了这副样子？林浩有些心酸，说多了都是泪啊，但他却不得不说：三师姐，你一定要相信我，许良是一个渣男，你不要被他欺骗了。他还有很多其他女人，连大师姐和二师姐也遭到了他的毒手。他开始控诉起许良的种种恶行。东方宣言听后大惊失色，脸色不断变换起来，心中想着，大师姐和二师姐跟他关系很好，不是姐妹胜似姐妹，他们怎么能一起跟着许良呢？表示自己没意见，能不能拿下大师姐和二师姐，看许良的本事。在他想来，大师姐和二师姐都有自己的性格主见，绝对不会同意这样的事。没想到许良早就下手了。东方宣言苦笑一声，他已经离不开许良了。事业方面，毫不夸张地说，他现在所拥有的一切都是许良赐予的。感情方面，许良是他唯一心动的人，一想到和许良老死不相往来，他就痛彻心扉。东方宣言的眼神逐渐恢复清明，慌乱的心也平静下来，冷冷看着还在滔滔不绝的林浩。他能感觉得出这个小师弟跟许良有仇怨，不过既然他已经选择了许良，那这个小师弟不要也罢。你说完没有？东方宣言毫不客气地打断了林浩的话。还没有。许良和二师姐打赌之后，竟然把他当女仆使唤。林浩有些奇怪三师姐的反应，不过还是把最后一句话说了出来：感谢你能来告诉我这些。深呼出一口气，东方宣言继续说道：这是我和梁哥之间的事情，还不需要外人来插手，你可以走了。冷冷丢下一句话后，他不再停留，上车进了公司。虽说他选择了许良，但还是有不少怨气。本来以为只是情趣，没想到许良竟然来真的，而且早就下手了，他心里很不是滋味。另一边，许良收到了来自李姐的消息，脸上露出不出所料的表情。东方宣言心怀怨气，在他的预料之中，问题不大，对一次就解决了，一次不够，那就多来几次。他现在想的是怎么解决林浩这个主角。第一种是顺其自然，让他逐渐看着三个师姐被自己摆在一起，一点点崩溃绝望，这是一步步慢慢收割。还有第二种更快的方法，那就是由他主动出手，让林浩感受绝望。许良撑着脑袋陷入了沉思。没过多久，一个想法逐渐形成。还有很多女主没有收服，他可没有跟林浩慢慢玩下去的心思，那就给林浩下点猛料吧。他拿起手机编辑了一条信息发送出去。林浩愣在原地，一个人孤零零站在那里，给人一种孤独萧瑟之感。此时一辆摩托车从他身边驶过，后面的喇叭播放着音乐。雪花飘飘，北风萧萧，天地一片苍茫，一剪寒梅，傲立雪中，只为伊人飘香，爱我所爱，无怨无悔。
此情长留心间。林浩崩溃了，仿佛抽干了所有精气神，整个人无力地瘫倒在地。他不理解，自己天湖开局为什么会发展到了这个地步。3个师傅都是世外高人，一个医术逆天，一个武道绝世，还有一个样样精通。自己将他们所学集于一身，决定下山大干一场，为父母报仇。结果一下山就得知和自己定下娃娃亲的未婚妻怀孕了，想要去报仇，连敌人的一招都接不下。再说3个师姐，虽然3个师傅没有明说，但撮合他们的意思很明显。然而他却只能眼睁睁看着3个师姐投入别人的怀抱，无力阻止。叮！林浩心态爆炸，反派直加999。叮！林浩心神崩溃，反派直加999。路过的人都对他投来厌恶和不屑的目光。他看上去好惨啊！有什么惨不惨的？大好青年有手有脚不学好，偏偏学人家乞丐乞讨。一个妇人牵着小男孩路过，看到林浩的样子，转身对儿子叮嘱道：看到了没？这就是不好好学习的下场。你要是还天天打游戏，以后就会跟他一样。哇呜！林浩不知道自己是怎么离开的，一个人浑浑噩噩地走在大街上。路过一个十字路口时，一辆泥头车不受控制，直直地朝他撞去。林浩正沉浸在自己的世界里，猝不及防之下被狠狠撞飞出去7、8米。四周很多人看到这一幕，惊呼声四起，报警的报警，打120的打120，都以为林浩要当场去世，却是在所有人震惊的目光中，他竟然缓缓站了起来。看他的样子，除了身上磨破皮之外，并没有什么大碍。在山上6年，不时就会用药浴淬炼身体，他的体质大大增强。这场车祸也让林浩回过神来，听到周围的惊呼声，装逼之魂又开始熊熊燃烧，想起网络上的一个段子，他嘴角勾起邪魅弧度。悲欢只是一时，帅是一辈子的事情。他双腿微曲，摆出一个造型，竖起一根手指，下一辆。卧槽，这年轻人，这是从哪个非正常人类研究中心跑出来的傻逼？你特么不去医院检查，还说下一辆，找死都不带这样的，感觉好酷的样子，可恶，被他装到了。人群指指点点，除了少数几个二货觉得林浩很帅之外，都认为他脑子不正常。轰！一阵轰鸣声传来，一辆跑车以着200码的速度驶来，速度之快，只能看到一个影子。下一刻，在众人目瞪口呆中，林浩犹如断线的风筝飞射出去，足足飞出去20多米才落在地上，又翻滚了10几米才停下。不同于之前被撞飞7、8米后跟个没事人似的站起来，现在他是再也站不起来了。林浩浑身剧痛，感觉5脏6腑都快移位了。要不是他的体质远超普通人，真就当场去世了。莫装逼，装逼遭雷劈。他心里涌起一个念头，而后头一歪，晕了过去。现场死一般的寂静，片刻后哗然一片。我尼玛，真有车撞上来了！是哪个兄弟帮我出了这口恶气？这车速，他要是还能站起来，我 TM 当场吃屎，把全世界的屎都吃了。装逼遭雷劈啊，这就是装逼的下场，大家以后还是低调点吧。没过多久，警车和救护车驶来，救护车把林浩拉去急救。警方经过一番调查后沉默了。泥头车是因为司机疲劳驾驶，跑车是特死了，突然刹车失灵。其实要不是林浩站在路中间装逼，也不会落得濒死的下场医院里。经过1个小时的抢救，林浩终于恢复了意识。第一时间医生就找到了他，意思很简单，让他的亲朋好友来缴费，缴费后才能进行接下来的手术。林浩被包成了一个粽子，他能感觉到自己伤得很重，双手双脚都使不上力，5脏6腑传来阵阵剧痛，这样的伤势在他的医术面前并不算什么，只要施展太乙神针就能治好，用中药也能慢慢调理好，根本不需要什么手术。关键是他现在动弹不得，身边也没个认识的人，说出药方也没人相信。说起亲朋好友，他第一时间就想到了大师姐，要是大师姐过来，一定能分分钟把他治好。还好他知道大师姐的电话，说出号码后，医生拨通过去，放到了他的耳边。大师姐，我是林浩，我现在……电话接通，林浩连忙自报身份。嘟嘟嘟，下一刻电话直接被挂断，林浩傻逼了，让医生再次拨过去，已经是无法接通的状态，被拉黑了。在医生怪异的目光中，3师姐的电话不知道，林浩依次让他拨打了2师姐和柳若兰的电话，结果竟然惊奇的相似。听到他的声音后，电话就直接被挂断，然后拉黑林浩失魂落魄。当医生问起他还认识什么人的时候，他这才猛地发现，身边竟然连一个真正关心他的人都没有。最终他只能打电话给在山上的师傅。丁，林浩心态崩溃，反派直加1000。一个办公室里，主人都做好了。红衣从电脑面前起身，恭敬地看向许良道。许良伸手笑着摸了摸他的脑袋，感受着脑袋上的大手，
红衣竟是有些享受起来。做得不错，刚才林浩打电话的时候，他让红衣做了手脚。转接电话这种小事，对红衣这位顶尖黑客来说，不要太简单。他目光深邃，眺望远方，在解决林浩之前，还有3个老家伙需要处理，他可没心思去山里找。安排这场车祸，目的就是让林浩把他的3个师傅引出来。他对这一切一无所知，就像是提线木偶，被许良玩弄于股掌之间。远在某处山上，土地平旷，屋舍俨然，阡陌交通，鸡犬相闻，一副世外桃源般的景象。此时，一座茅草屋前，一个面容干瘦、长相猥琐老头儿正坐在摇椅上，望着天边的夕阳西下，吹着口哨，不时端起茶杯抿上一口。生活好不悠闲。叮铃铃，叮铃铃，叮铃铃。正在这时，一阵手机铃声响起。猥琐老头儿一愣，知道他这个号码的人可不多，随手拿起一个泛白的老式诺基亚，按下接听键后，对面就传来了一个略显哽咽的声音：“大师傅，我是林浩啊。”听出是他小徒弟的声音，语气有些不对。猥琐老头端起茶杯的动作一顿：“小耗子，发生了什么事？”他心中疑惑不已。这个小徒弟资质、根骨、毅力都不错，是百年难遇的奇才。自从把他忽悠上山后，他为了报仇，刻苦努力，习武学医。在他的印象里，林浩也一直是坚毅果敢、不畏困难的性格。怎么听这语气，像是被人欺负了，回家找家长的小孩子。听到熟悉的声音，林浩这些天一直压抑的种种负面情绪，在这一刻彻底爆发了。堂一个大好青年，竟然直接哇一声哭了出来，真是猛男落泪。人就是这样，无论在外面遇到多大的委屈，一旦突然遇到亲人的关心，就会绷不住。林浩把下山之后的事情一五一十的说了一遍。猥琐老头震惊，他眼里百年一遇的练武奇才，竟被一个同龄人一招秒了，实力竟然比老二还强。那个人背后是许家。他面色凝重起来，许家可是一个庞然大物，就算他凭借早年神医的身份结识了不少人物，人脉广泛，却也无法与许家抗衡。而当得知许家那个后辈还会医术，教会了大徒弟陈坚家鬼谷13针，他傻了。开什么玩笑？太乙神针是他的毕生绝技，练了半辈子才掌握，他也只遇到林浩这么一个奇才，学5年就会。鬼谷13针，那可是比太乙神针要强上一个档次。你告诉我一个小辈掌握了这种针法？接下来林浩说的事情，猥琐老头越听越懵逼。大徒弟陈坚家在许良的帮助下，完成了复兴中医的愿望，自愿跟了许良。为了不被许良误会，把林浩赶出家门，林浩又去投奔二师姐夏青秋，因为输了赌约，给那个许良当女仆，怪罪林浩把他赶出家门。3徒弟早就被那个许良盯上，竟然在林浩的眼皮子下被带走，霍霍了3个女徒弟，都是1等1的角色。他还想着撮合3个女徒弟和小徒弟，毕竟肥水不流外人田。结果你告诉我，3个女徒弟已经被人拿下了，还是3女共侍一夫？不对，加上林浩那个未婚妻，还有他口中说的其他女人，3个女徒弟竟然甘愿给人做小。林浩这个小师弟重伤进医院，给他们打电话都不接，直接拉黑等等。医院，林浩的医术不下于他，被送进医院做手术。猥琐老头人妈了，好不容易才消化完小徒弟说的这些信息，他再也坐不住了。林浩是他最得意的徒弟，现在遇到生死危机，他必须去救。而且徒弟被欺负得这么惨，他这个做师傅的当然不能做事不管听林浩的意思。他3个师姐都是被那个叫许良的给欺骗了，此次下山必要为几个徒弟讨回公道。你暂时待在医院，为师马上就下山。猥琐老头没了喝茶的心思，从摇椅上豁然站起身，身上气息阴沉。他来到湖边，看到了老3，一个气质出尘的老头。大哥，你这是？察觉到他身上气息不对，老3有些疑惑地问道。徒弟们出事了，我要下山一趟。猥琐老头起把林浩说的事情复述一遍。老3闻言同样是气急败坏。东方宣言那丫头是他除了林浩外最看重的徒弟，竟然被人骗色骗感情，简直无法容忍。大哥，我跟你一起去，就算是许家又如何？以我们的人脉关系，也不见得怕了他。老2人呢？对于老3的心情，猥琐老头能理解，扫视了一圈周围问道。又去悬崖下练武了，他快突破化境中期了。猥琐老头点了点头。老2的突破是大事，你在这里等老2出关，我先下山去看看小耗子。可是那许家，你放心，没有万全把握之前，我还没那么傻对许家动手。老3闻言一阵纠结过后点了点头。那你先下山，等老2出关后，我们就一起来找你会合。事情就那么定下。猥琐老头没有停留，当即下山。也就在他离开没多久，天色暗下来的时候，又一个老头出现了。他看上去身体枯槁，却仿佛拥有无穷力量，站在面前便给人一种心惊肉跳的感觉。他就是3个老头中的老2。此时他面露疑惑，
隔着老远，他都能感受到一股压抑的气氛。老三看到他回来，把前因后果一说。老二本来练武脾气就大，听后顿时气炸了。走，下山。我看是我们退隐久了，世人都忘记了我们的名号了，什么人都敢欺上头来。那个许良敢如此欺骗羞辱我们的徒弟，许家欺人太甚，这次下山就把他给灭了。于是紧随着猥琐老头，这两个老头也气势汹汹的下山。他们还不知道，一张大网已经编织好，就得他们自投罗网。打完电话后，林浩就被安排到了普通病房。病房环境极差，各种气味涌来，让他机遇作呕。他就在这闹哄哄的环境下度过了一夜。第二天，林浩以为这座城市里已经没有了关心他的人，却没想到一个意外的人出现了。吴泽。他从电视上看到林浩被车撞飞的新闻，急匆匆赶了过来。不提林浩未来有多厉害，单是从他治好自己的腿，就相当于是救命恩人，理所应当过来看看。看着躺在病床上包成粽子般的林浩，吴泽也是相当懵逼。林浩可是神医，此时却躺在病床上，这一幕怎么看怎么感觉滑稽。林哥，你没事吧？有没有做手术？吴泽有些担忧地问道。林浩差点泪目，原来还是有人关心他的，可笑自己重伤，3个师姐不闻不问，打电话过去还被拉黑，还比不过吴泽这个萍水相逢的路人。他扯了扯嘴角，说道：暂时死不了，手术就不用做了，我已经给师傅打了电话，想必今天之内他就会过来。吴泽精神一振，林浩的师傅那可是3位大佬，别看他们只有3个人，人脉却非常广，加上未来2年半内林浩积累起来的人脉，足以和许家抗衡。不过现在这局面他有些看不懂了，一切都朝着未知的方向发展。定了定神，他有些不解地问道：林哥，到底怎么回事？你那天不是去看你3师姐的演唱会了吗？怎么？唉，林浩叹了一口气，他跟吴泽同病相怜，说出来也没什么，当即把许良控制他，当着他的面把3师姐带走的事情说了出来。吴泽傻眼了，还真他妈全乱了。前世林浩的3个师姐也不得了，一个女神医，一个黑道女王，一个娱乐天后，现在竟然全都成了许良的女人。正同情林浩呢，他不禁想到了任珊珊姐妹，不也是被许良迷得神魂颠倒吗？吴泽抑郁了，两人相顾无言，心里都对许良的恨意更加深了。林浩望眼欲穿，当大师傅到来的时候，已经是临近傍晚了。他来到医院，看到了宛如木乃伊般的小徒弟，沉默不语。林浩第一时间就看到了大师傅，不禁泪眼婆娑。猥琐老头瞪了他一眼，一个大老爷们儿，哭哭啼啼，成何体统？看到站在一旁的吴泽，他目光锐利，压制住心里的委屈。林浩连忙解释道：大师傅，他是我的朋友，是来看我的，还帮我交了医药费。林老好。吴泽有些紧张地打了个招呼，他不知道这老头叫什么名字，只知道他也姓林。老头这才收回目光，点了点头，随后给林浩把脉，又拿出随身带着的银针，开始施针。一套太乙神针施展出来，半个小时后，林浩拆开了身上的绷带，感觉身体好多了，五脏六腑也没了那股钻心的剧痛。现在他只要熬几副药，吃下就能痊愈。说说吧，你是怎么进医院的？林老一边收起银针，一边淡淡问道。林浩一愣，他不是给师傅说了自己被车撞了吗？想到自己当时被第一辆泥头车撞后，还站在那里装逼，羞愧道：我不该站在路中间，愚蠢。林老突然冷笑一声。在来医院之前，他提前去发生车祸的那个十字路口查看了情况，在调查了周围监控后，老辣的他很快发现有问题，一切都太巧合了。按照林浩原本行走的轨迹，会在十字路口前转弯，而在这个时候，泥头车把他撞飞7、8米，恰好撞到了十字路口中间。这时一辆特斯拉恰好失控把他撞飞，好像一切都是安排好的。他发动关系，让警局的人帮他调查了一下周围的监控，果然发现了问题。4个路口都曾出现过一辆特斯拉跑车，就算林浩没有站在那里装逼，躲到其他路口，同样会被其他特斯拉撞飞。要是林浩侥幸一辆，甚至其他车会一起撞过来。还有一点，他当时被打击失神，不然怎么也撞不到他。暗境巅峰的实力可不弱，子弹都能躲过，不要说车了，也是林浩大意的缘故。而幕后之人似乎很会把控人心，哼，被人算计了还不自知。他把调查到的情况一说，林浩脸色刷一下难看至极，这是有人要置他于死地啊！对方是谁？除了许良，他再也想不到其他人。他双目喷火，捏紧拳头，手腕上一条条血管暴起。许良抢了他的未婚妻，又夺走了他3个师姐，现在还要杀他，是可忍孰不可忍？孰可忍，审不可忍。旁边的吴泽听后眼睛一亮，肯定是许良干的，我们报警把他抓进去。闻言，师徒2人都摇了摇头，这孩子还是太天真了。且不说这都是他的推理，没有证据，
就算有证据，也拿许良没有办法。许家的庞大势力，你以为开玩笑？另一边，一个全是由粉色构成、充满活泼气息的屋子里，这时床头柜上的手机震动了一下。许良拿起一看，脸上露出一抹玩味之色，上面正是关于林浩那个大师傅出现的消息。他出现在魔都做了什么，包括去车祸现场调查，以及在医院的所作所为，都记录在上面。只出现了一个吗？把玩着手机，他目光一闪，还以为3个人会一起出现，一起解决呢。既然分开了，那就各个击破吧。当即编辑了一条信息发送过去。动手。感觉身体好了之后，林浩就立刻办理了出院手续。这鬼地方，他是一刻也不想待下去了。吴泽为了攀上关系，努力表现自己，在大酒店请师徒2人吃了顿豪华大餐。见他们晚上没有住处，还邀请去自己家。林老吃完饭后就先离开了。既然选择对付许家，那就要做好万全准备。他拿出那款老式诺基亚手机，翻找起里面的号码。这些号码的主人身份都不低，早年都被他救过命，留下号码是为还人情，相信他让帮忙，这些人不会推脱。不过在此之前，他决定去自己大徒弟的百草堂看看。对于林浩说的这个大徒弟，不仅学会了太乙神针，许良还手把手教授了鬼谷13针。他感觉很梦幻，不相信百草堂。往来看病的人一波接一波。自从掌柜陈坚家在中西医交流会上大展身手后，中医救火的一发不可收拾，百草堂更是成为了魔都的中医圣地。为了响应广大群众的呼声，还在全国开启了连锁店。这时百草堂大厅围满了人，比以往更加热闹。原因无他，今天又是陈坚家出手的日子。他一周出手2次，每次治疗的都是癌症，按照病情排序治疗，病情越严重越能得到他的提前治疗。预约的人都排到2-3年后了。值得一提的是，这些病人都是九州人，这是许良的意思，陈坚家没有反对。网上对于他一周只治疗2个人不服的舆论都被许良压了下来，并把他们的名字记下，排出治疗名单。情节严重恶劣的还会被人道毁灭。至于国外，那就更加没有顾忌了。网上质疑几句没什么，但要是想趁机闹事，那就不好意思了。正是在许良的各种手段下，百草堂才一直相安无事。快看，陈掌柜出现了。不愧是女神医，集美貌与医术于一身，是女神神医的结合。陈掌柜已经治疗了好几位癌症患者了吧？一番针灸治疗后，再吃一段时间的药，身体就会慢慢好起来，简直太神了。看到陈坚家出现，大厅顿时议论纷纷。林老也在人群之中，没想到正好赶上陈坚家治疗，他决定先看看，再去打招呼。不同于当初林浩刚下山的时候，连未婚妻怀孕都判断不出来，他一眼就看出了这位大徒弟原因已失。一想到3个女徒弟都被那个许良骗色骗感情，他面沉如水，眼神闪烁，不知道在想些什么。很快，陈坚家施针的动作就吸引了他的目光，没有理会周围人群的议论。陈坚家来到病床前，拿起银针便开始施针。他动作行云流水，赏心悦目，仿佛不是在给病人治病，而是在进行一场艺术表演。在场众人都屏住了呼吸，他们看不懂陈坚家的针法，反正女神医牛逼就完事了。场中唯一看得懂的就只有林老了。起初他也是皱着眉头，因为陈坚家施展的针法不是太乙神针，也跟鬼谷13针残篇里的记载不同。根据陈坚家手中银针落在病人身上的穴位越来越多，他渐渐想起了一种传说当中的针法，眼里放射金光，整个人都颤抖起来。伏羲九针，他面露惊骇，一字一顿地说出这套针法的名字。这是一种还要凌驾于鬼谷13针之上的针法，他只在古老典籍里看过描述，没想到竟然被他的大徒弟施展了出来。至此，他对这个大徒弟会鬼谷13针再也没有了丝毫怀疑。废话，相比起伏羲9针，鬼谷13针又不算什么了。这套针法当然也是许良教给他的，前胸贴后背，手把手的教学。传奇针法现世，对把一生都奉献给医术的林老来说，吸引力无疑是巨大的。无论如何，我一定要学到伏羲9针。渐渐的，他冷静下来，突然想到了一个问题：会这套针法是大徒弟，自己这个做师傅的神医要向大徒弟学习医术。不管了，丢人就丢人吧。为了伏羲9针，丢点人算什么？就在他准备上去表露身份的时候，突然感受到了树道化净宗师的气息，他心下大惊，刚抬起的脚步又收了回来。他听林浩说过，当初就有10几个宗师高手契机锁定他，许良在他面前带走了3徒弟，一下就想通了，这些都是许良的人。林老脸色不断变换，终究还是没有上前表露身份。现在许良在明，他们在暗，还是不要先暴露的好。至于伏羲9针，等到对付许家后再找大徒弟学也不迟。犹豫半晌后，他离开了百草堂，按照约定去见魔都的那几位大人物，却说林浩这边麻烦又找上门了。在吃完饭后，
吴泽带着林浩去商场买了几套衣服，他可不想错过巴结大佬的机会，准备让师徒两人长期住在自己家。买完衣服，正准备回去的时候，一辆警车停在他们面前，紧接着车门打开，一个身穿警服的美女下车。看到这个女人，林浩瞳孔猛缩，有些发怵。她就是那个叫唐心的警花，当初自己被她整得差点原地去世。你示范了，跟我们走吧。唐心冷冷地看着他，见两个人拿着手铐朝他走来，这熟悉的一幕，林浩顿时就慌了。我又没犯什么法，你们凭什么抓我？你忘了当初谋杀许公子的事情？现在事件有了新的进展。解释一句后，唐心脸色突然一变。怎么？你想去拒捕？最终，林浩还是没有反抗，被带走了。因为他知道反抗的话，下场会更惨。给吴泽使了一个眼色，让他通知自己的师傅。眼看着林浩被带走，吴泽拎着几袋子衣服愣在原地，脑袋有些发懵。林浩的师傅出现，他感觉一切都好起来了。只要自己紧跟着他们师徒的步伐，以后绝对吃喝不愁。还没等他把梦做完，变故就又发生了。一股夜风袭来，吴泽打了一个激灵，从懵逼中回过神来。他连忙拿起手机打电话。也好在刚才吃饭的时候，林老留了个电话给他。一家高档茶楼里，10几个中老年人围着一起谈天说地。张副市长，你也是受到过林老的恩惠，被召集于此。是啊，当年身患绝症，要不是林老出手，我早就一命呜呼了。哎，刘局长好久不见了，你也是过来还人情的？那是当然，林老对我们一家有救命之恩，我岂有不来的道理？林老召集我们这么多人，看来是真的遇到麻烦了。不管发生什么事，只要林老开口。正在一群人议论的时候，大门被突然打开，一个长相猥琐老头出现在门口。大厅先是一静，众人纷纷问好。见自己召唤的人都来了，林老脸上露出欣慰的笑容。看来当初他救的人都不是白眼狼。走进大厅，他毫不客气地坐在了上首位置，目光扫视左右众人，含笑开口：诸位，10年不见，别来无恙啊。众人闻言纷纷附和。10年过去，林老依旧容光焕发，风采依旧。林老不愧是医道圣手，养生之术令我佩服。林老摆了摆手，叹了一口气，似是无奈地说道：这次把大家换来，其实是因为我那几个徒弟。10年间，我收了几个徒弟，现在徒弟们不争气，被人欺负了。我这个做师傅的不能坐视不管。林老收徒，那是传承我们9州中医，竟然敢欺负林老的徒弟，到底是谁活得不耐烦了？林老，你就告诉我是谁，保证给您一个交代。林老，您的徒弟是谁？以后在魔都这1亩3分地，我保证他横着走。众人义愤填膺，听到他们的追捧，林老满意点了点头。正准备开口，一阵手机铃声响起，他皱了皱眉，犹豫一下，还是选择了接通。林老不好了，林哥被抓了。对面传来急切的声音，听声音是林浩的那个朋友，刚才还请他们师徒吃了一顿大餐，叫什么吴泽来着？不知怎的，林老心里涌起一股不好的预感，当即沉声问道：发生了什么事？详细说一遍。于是吴泽就从他们吃饭之后说起，到商场买衣服，临走前一辆警车停到面前，直到把林浩带走。带走林浩的理由是之前谋杀许公子未遂，说什么调查有了新的进展。林老眉头皱得更厉害了，早不抓晚不抓，偏偏这个时候抓人。他毫不怀疑背后有人刻意安排是谁，理由中已经说出来了，许公子，许良。他没有猜错，这一切正是许良安排的。林浩的价值已经利用完，可以加快收割的进度了。把他关进小黑屋，电疗加鞭打，能保证让他生不如死。至于怎么让他触犯法律，然后抓进去，不需要，根本不需要，随便找个理由就行了。挂断电话后，林老神色凝重。许良为什么在这个时候对林浩动手，他不得而知，还是先把林浩救出来再说。还好这里的人身份都不小，从局里捞个人出来还是很简单的。刚得到消息，我徒弟被几个警员抓走了，林老包在我身上，保证让那些不开眼的手下怎么把您徒弟抓进去的，就怎么恭恭敬敬地送出来。说话的是魔都总局的局座，他兴奋不已，扫视了周围众人一眼，脸上有着淡淡的得意，仿佛在说讨好林老的机会落在了他的身上。果不其然，周围都对他投来羡慕嫉妒的目光。让警局放个人不过是他们一句话的事情，被这家伙抢先了。但当林老说出抓走林浩的警员的特征后，局座心中咯噔一下，一个十分漂亮的女警，难道是那位？他脑海里浮现出唐心的身影。别看那只是一个刑警队长，自己见到后都不得不给面子，只因为他是许家大少的人，应该不会这样巧吧？怀着沉重的心情，他拿起电话，吩咐手下调查。没过多久，电话就打过来了。听完手下的汇报，这位局座脸色难看下来人果然是唐心抓的，而且
这还是许家大少的意思，这就很麻烦了。如果是唐兴抓的人，他还可以商量一下，但是许家大少亲口表示要抓的人，他都不敢去找唐兴，除非他想与许家为敌。他可不像一些人没有见识，以为许家的大部分势力都转移到了帝都，就以为魔都天高皇帝远，管不了他们。什么强龙不压地头蛇，都是扯淡。实际上，许家对魔都的控制一点不弱，一把手、二把手都是许家提拔的人让他下台，不过是一句话的事情。下台之后，玩死你跟才死只蚂蚁，难不到哪去。于是他看向林老，语气抱歉道：“林老，抓您徒弟的是许家大少，我没办法放人。”此刻他脸上臊得慌，刚才有多信誓旦旦，现在就有多尴尬。周围人闻言都是一愣，一时间都是沉默不语。如果是许家大少的意思，那还真不好办，谁也不想跟许家为敌，将众人的表现尽收眼底。林老眼睛微眯，淡淡开口：“实不相瞒，欺负我几个徒弟的就是那个许家的许良，今天把各位召集过来，就是商讨怎么对付许家。”唰，一旦激起千层浪，所有人都震惊地看着他，满脸错愕，不可思议。他们都怀疑是不是自己耳朵出了问题，林老竟然要对付许家，他不会不知道许家有多大势力吧？且不说许家的老爷子还在世，那可是开国元勋，镇国之柱，还有许家老大，九鼎之一，还有更进一步的可能跟许家作对。到底是他们疯了，还是这个世界变了？半晌过后，众人才消化这个消息。有人拿起电话在耳边说了几句，脸色大变：“抱歉林老，家里遇到些事情，我儿媳妇要生了，我要先回去了。”“艾玛，家里水管坏了，我要回去修一下。我家那小子又在外面闯祸了，看我不回去把他屁股打烂。”大厅里十几个大佬一个接一个的离开，找的理由也是千奇百怪。没过多久，原本略显拥挤的大厅已经走的只剩下大猫小猫两三只。之所以还有两个没走，其实是抱着侥幸心理人都走得差不多了，林老应该也不会想着对付许家了。他们留下来不仅可以不用得罪许家，还给了林老一个不离不弃的良好印象。只是他们想不到，要不了多久，许良会让他们认识到这种想法是有多么错误。他之所以没有对林老动手，还有一个目的，就是看看林老这边有多少势力支持，他要一网打尽。林老见状叹了一口气，他以为把这些人聚集在一起，拧成一股绳，就可以不惧许家。结果他还是低估了许家在他们心里的印象。眼看大厅里只剩下两三个人，知道他们心里想的什么，林老有些心灰意冷地挥了挥手。待人全都离开后，他一个人坐在位置上，端起茶杯抿了一口，拿出那台老式诺基亚。既然魔都这边不行，他开始联系在帝都的关系警局里。林浩再次被带到了小黑屋，坐在特制座椅上，熟悉的审讯环境让他一阵心惊胆战。唐鑫没有犹豫，拿起遥控器直接按下了电疗开关。许良可是答应他，只要狠狠折磨这个林浩，他就过来多陪自己几天。叮，林浩心态爆炸，反派直加1000。叮，林浩心神崩溃，反派直加1000。一夜时间悄然过去，林浩已经被折磨得不成样子。看着不远处拿着鞭子，容貌绝美却心如蛇蝎的唐鑫，他感到头皮发麻，甚至都有些恐女了。女人下起狠手来，比男人要恐怖的多。林浩被折磨了一晚上，他的大师傅林老同样是一夜没睡，打了几十个电话让他们帮忙对付许家，不是直接拒绝，就是找理由推脱，各种含糊其辞。他只好退而求其次，让他们找关系把林浩救出来。谁知他们竟表示那是许家的地盘，手伸不到魔都，这可把林老气得差点当场去世。平时林老长林老短，真有事找他们帮忙的时候，一个个推得比谁都快。许良这个时候把林浩抓进去，肯定没安好心，不由得他想起了之前林浩说的，被关进小黑屋后又是鞭打又是电疗，他心中一紧。林老皱起眉头思索，绞尽脑汁。很快他眼睛一亮，想到了一个主意，这些关系靠不住，那他就自己出手。他就不相信许家势大还能挡得住舆论的压力，要怎么引起舆论，他也有办法。他不禁想到了自己年轻的时候，师傅让他下山历练，他来到城里义诊，所有人都被他的医术折服，感恩戴德。到时候他再说上几句许家伤天害理，故意抓走他徒弟没错，他就是要以大事让许良把人放了。推动舆论只是第一步，主要目的还是拉拢那些背景深厚的人物。他不会犯之前一样的错，相信什么恩情回报已经看淡了。想要治病可以，那就帮忙对付许家。中午，魔都最繁华的商业街林老在商业街门口摆起了摊位，摊位面前拉起义诊免费看病治病的横幅，路过的人无不投来异样的目光，窃窃私语。免费治病看病，尊都假都还义诊，都什么年代了，肯定是不知道哪来的江湖骗子。真要看病，我还不如去百草堂，比这些路边摊好了不知道多少。
其实去看看也没什么，反正免费的不要钱，正巧我一直脚臭没办法，顶着烈日摆摊，结果半天没有一个人前来，林老心态有些崩。终于看到一个年轻人过来，他眼睛一亮，小兄弟，你有哪里不舒服？没有，小年轻很干脆的回答。林老懵了，就听小年轻有些期待的问道，我脚气很大，不知道有没有治疗的办法。林老傻眼，天地良心，他从医大半辈子还没听说过治疗这种小毛病的。看到他僵在原地，周围人都对他投来怀疑的目光，林老心中一凛，要是第一个人他就随便打发了，那还有人过来让他治疗吗？那他的名声还怎么打出去？为了有个好的表现，让这些人相信他让小年轻把鞋脱了，准备施针快速治好。然而当小年轻把鞋脱下来，一股酸爽的味道迅速弥漫开来，差点没让他当场去世。强忍着那股气味，他拿起银针在小年轻脚上扎了几针。好了，我再给你开副药，吃下就没事了。把小年轻打发之后，林老这才发现周围人看向他的目光不再是怀疑，而是鄙夷刚才的脚气，他们隔着老远都闻到了。这老头儿还拿银针去别人脚上扎，要是再给他们扎针还得了。林老简直快气吐血。一阵警铃声远远传来，就见一辆警车驶来，一个警员下车来到摊位前。接到举报，你无证行医，请出示行医资格证。行医资格证？那是什么玩意儿？想当年他还是医道圣手的时候，也没有什么行医资格证啊，看来是没有了，跟我们走一趟吧。冷冷的说完，警员拿出手铐。就这样，林老在蒙圈中被带上了警车。当吴泽得到这个消息的时候，再次陷入懵逼当中。尼玛，有没有搞错？那可是医道圣手啊，不知道治疗过多少病人，竟然因为没有行医资格证被捕入狱另一边。许良收到消息后，脸上浮现一抹笑意，心神沉浸系统当中，反派值又来到了3万多。抽奖，叮！恭喜宿主抽中奖励，商业技能高级，雷电法王起码还有点逼用，技能才高级，对他来说完全没用，用不了一点。至于打理公司，还要他亲自出手，收那么多女主是干嘛用的？叮！恭喜宿主抽中奖励，幸运加1。许良挑了挑眉，算是气运一类的特殊属性吗？似乎还不错，希望能让他多遇到几个女主。继续。叮！恭喜宿主抽中奖励，实力提升一个小境界。刷！熟悉的暖流再次涌现，他身上的气息在攀升，片刻之后提升到了化境巅峰。他身上气息凝练深沉，如渊如玉，没有一丝根基不稳的迹象，还不错。感受了一番体内暴涨的力量后，许良目光变得饶有兴趣起来。林浩的大师傅因为没有行医资格证被抓，进去后师徒相见，场面一定会很有趣。还有2个老家伙怎么处理呢？他要的就是杀人诛心。正想着怎么对付那2个老家伙，眼角余光中出现了红衣的身影。许良目光一闪，不出意外，那2个老家伙没有找到林浩，会找上门来。一个化境，一个暗境巅峰，红衣这个保镖的实力有些不够看了。经过这段时间来的观察，红衣做事兢兢业业，一丝不苟，用的还算顺手，那就需要提升一下他的实力了。当即他对远处招了招手，唰，一道红影掠过，红衣的身影出现在面前。主人！许良手腕一翻，一个装着基因药剂的盒子出现在掌心，把他注射了。红衣眼眸亮了亮，对于银河集团生产的基因药液，他当然知道，甚至还调查深入过，比别人知道的更多。结合天网的突然出现，里面高手如云，他不禁怀疑主人手里掌握了比基因药液更强的药，可以在短时间内塑造高手。之前还只是他的怀疑，在经过后面的事情后，他深信不疑。叶渊快速突破到暗境，现在已经到了暗境后期，都快追上他了，这就是证明，让他羡慕不已。现在主人终于要接纳他，培养他了吗？他身体微微颤抖，有对卡在暗境巅峰好几年即将突破的喜悦，更因主人对他的信任而感到兴奋。他颤抖着手，把充满科技感的盒子接过，当着许良的面从盒子里拿出药剂，毫不犹豫地开始注射。刚注射进体内，他便感觉到一股热流涌遍全身，那是药剂在改变他的身体细胞。没过多久，卡住自己的臂障烟消云散，他轻而易举地突破到了化境。还没来得及感受一下化境的力量，许良的声音再次在耳边响起，把这个吃下。只见他手中多出一颗药丸，药丸浑圆饱满，晶莹如玉，使一出现，浓郁的丹香弥漫开来，本就对主人的恩赐感动，别说让他吃一颗药丸，就是让他去死都愿意。接过药丸后，仰头一口就吞了下去，丹药入口即化，化作无数股暖流，涌遍他的四肢百骸。红衣心中惊讶，他才突破化境，根基还有些不稳，在吃下这个药丸之后，
根基变得顽固起来。感觉到身上涌现一层污垢，他浑身不自在，连忙看向许良。主人，我……得到许良挥手同意后，他一个闪身快速离开。半个小时后，焕然一新的红衣再次出现。他脸上的难以置信还没有消散，现在他皮肤变得更好，更细腻，整个人也更美了。更重要的是，他发现身上早年训练留下的伤也消失不见，没想到世上还有如此神奇的药。一时间，他眼里的许良陡然变得神秘高大起来，目光越发狂热。扑通一声，他双膝跪地，低着脑袋表示臣服。谢主人赐药。过来。许良命令道。红衣连忙跪着上前几步。许良挑起他的下巴，露出一张精致绝伦的鹅蛋脸。经过洗水丹的洗礼，肌肤水嫩，模样更加好看了。眼里的狂热毫不怀疑让他做什么，只是自己一句话的事情。而在另一边，两个老头从火车站出来，这两人自然就是山上桃花源里的老二和老三。当天他们下山的时候已经很晚了，错过了进城的末班车。好在大哥已经提前去找林浩了。大哥一向沉稳，他们比较放心，因为心里不急，加上有些事耽搁了，才导致他们现在才到大哥的电话还是打不通吗？老二皱眉看向老三，老三正拿着一台老式诺基亚拨打着电话，一个不打不通，再打另一个，一连打了10几次都打不通。不只是大哥的，还有小耗子、蒹葭、青丘、宣言几个的也打不通。两人都是心情沉重，有股不好的预感笼罩心头。大哥说小耗子在魔都第一人民医院，我们去看看吧。当两人来到医院，却是得知了林浩已经出院的消息。好在他们不是没有收获，发现了一个叫吴泽的家伙，是他帮林浩缴费，还办理了出院手续。通过所留的电话，他们拨通了吴泽的号码。此时吴泽家里，吴泽正一脸紧张地登录虚拟币账号，因为从明天开始，华尔街的那些商业巨头会开始动作，虚拟币的价格会迎来一次大幅上涨。他既紧张又期待。按理来说，他是重生者，对这些事情了如指掌，应该指点江山，运筹帷幄，但有了这些天来的经历，他实在是提不起一点信心。重生的先知先觉简直就像是个笑话。现在他就指望虚拟币和买下的酒厂赚钱了。如果明天虚拟币价格按照他预料的一样上涨，那说明还没完全超乎他的掌控。叮铃铃，叮铃铃，叮铃铃。正在他心怀忐忑的时候，一阵手机铃声响起，吓了他一跳。拿起一看，是个陌生号码，顿时怒气上涌。接通电话就是一顿输出。你 TM 是谁啊？刁你妈的，最好给老子一个理由。医院门口，两个老头面面相觑。多久了？他们上次被这么骂，还是再上次？我问你，林浩呢？老二压抑着怒火，语气冰冷地问道。感受到从声音的传来的杀气，吴泽打了一个激灵，脑子恢复清醒。林浩，你们找林哥干什么？我是他的二师傅。原来是林哥的师傅，抱歉，刚才是我说话的声音大了点。听出他和林浩关系还不错，老头也收敛了怒气。当从吴泽这里得到林浩和大哥的下落后，两人都蒙圈了。他们大哥可是医道圣手，竟然因为没有行医资格证被抓进去了。他们当即就怒了，开始打电话发动起自己的关系网，一定要让人把他们大哥恭恭敬敬地送出来。然而当他们打完电话却傻眼了，竟然没有一个人愿意帮他们。解释都是大同小异，抓两人是许家大少的意思，他们无能为力。我这就去把那个家伙宰了。老二脾气火爆，立马就要去找许良算账。老三连忙拦下。许家不简单，你忘了小耗子说的，保护在宣言身边的保镖都有10几位化境高手，我们还是从长计议吧。在一个女人身边都安排了那么多高手，那他自己的安全岂不是更加重视？老二虽然不甘，却不得不放弃这个危险的想法。他捏了捏拳头，气愤的道：那我们现在做什么？老三苦笑，问他问谁去？他也没办法啊。面对许家，他们所有的关系网都失效了。我想去看看宣言，那丫头天真活泼，看能不能让她帮忙把大哥和小耗子救出来。没想到好办法，他只能看看徒弟有没有什么办法。好歹徒弟也被许良吃干抹净了，让他放个人应该没问题吧？就算许良不放，也能让徒弟认清他的真面目。好，那我也去看看青丘，不接我电话，我倒要看看他眼里还有没有我这个师傅。当即两人分头行动，朝各自看好的徒弟而去。入夜，天空升起一轮圆月，月华洒落，为世间增添一抹色彩。知道夏青丘建立了一个新月会，没有费多大功夫，他就找到了新月会的总部，披星戴月酒吧。恰在这时，他看到了夏青丘从酒吧出来，他脸上似乎带着一丝急切，坐上了一辆保时捷。伴随一阵呼啸声，保时捷绝尘而去，他连忙跟上。保时捷车速很快，不过对于化境中期的他来说，要跟上轻轻松松。他每落下一步都是7、8米，所过之处
路人感觉仿佛有一道风刮过，一路跟踪，最终来到了一栋别墅门前。夏青秋急急忙忙下车，走进别墅。刚才从酒吧出来就感觉有些着急，开车也是很快，现在又急匆匆的进别墅，老二不禁有些疑惑起这二徒弟在搞什么鬼。正在他打算现身的时候，一辆劳斯莱斯驶来，缓缓地停在了夏青秋的别墅前。当看到从驾驶位上下来的红衣女子，他眼神闪烁起来。从这个女人身上，他竟然感受到了不弱于他多少的气息。她赫然是一个画境高手。随后发生的一幕更是让他震惊。只见红衣女子下车后，恭敬地来到后座，打开车门，一个俊美青年从车里下来。画境高手当保镖，这个年轻人到底是谁？他没有发现。许良似有若无地瞥了他这个方向一眼，眼里浮现一抹玩味的笑意，没有停留，他迈步朝别墅走去。当他来到门口时，别墅大门被打开了，夏青秋迎了出来，唰，一道灵光闪过，老二终于想起许良的身份了，竟然就是那位许家大少。他没有忘记此次下山的目的。当时他得知夏青秋沦为女仆的消息，气得差点质壁分离，想他堂堂一代武道宗师，徒弟竟沦为别人的女仆，脸都被丢光了。他急着过来，就是看看到底是真是假。这一幕真实的出现在眼前，心态都快爆炸了。更让他无法接受的是，这个徒弟似乎并不是被逼迫的，看他那乖顺的样子就知道了。恐怕刚才着急的样子，也是因为接到许良要来他家的消息，才匆匆回家，然后换了一身女仆装，迎接看着徒弟温柔的服侍许良进了别墅。脾气火爆的他再也忍不住了，什么从长计议，什么谋定而后动，都是狗屁。他现在就要杀了这个混账东西！刷刷刷！就在他站出来的时候，3道身影紧随其后出现。3人皆是女子，她们表情淡漠，眼里不含丝毫感情，正是许良安排在夏青秋身边的保镖。他们都是天网杀手，注射过基因药剂，潜力都还不错，把实力提升到了画境。老二动作一顿，面色大骇，满脸的难以置信。三位宗师高手，还有一位画境后期。紧接着他眼里浮现茫然之色，得知东方宣言身边有10几个宗师高手保护，当时他还有些怀疑，现在看面前的3名女子，他却不得不信。这个世界到底怎么了？什么时候画境宗师这么容易达到了？他自己就是一位宗师高手，知道达到这个境界有多难。他当初能在40岁达到这个境界，已经算是天赋不错了。因为媳妇跟人跑了，受不了打击之下隐居，最近又开始练武，突破到画境中期。即便如此，60岁的画境中期高手也不多见。他最看好的徒弟林浩，年纪轻轻达到暗境巅峰，在他看来已经是100年难得一遇的天才了。现在突然一下子冒出来这么多高手，还都这么年轻，他一时间无法接受。深吸一口气，扫了几女一眼，他开始发动攻击。凭借他的武道经验，就算是画境后期他也不惧。然而一交手才发现他错了，错得离谱。天网杀手全都被许良教授了神级刺杀技能，每一击都直指要害。别墅外正在经历一场大战，别墅内也不遑多让，黑道女王被杀得丢盔弃甲。如果说之前还能打得有来有回，现在许良附魔之后不堪一击。转眼1个多小时过去，待夏青秋沉沉睡去后，许良从别墅里走出来。外面的大战还没有停下，老头想强闯，却在3个天网杀手的围攻下无法寸进丝毫。红衣为许良搬来一个椅子，待他坐下后，又泡好一杯茶端上来。就这样，许良一边品茶一边看好戏。别人是事后一支烟赛过活神仙，他是事后看女主的师傅无能狂怒。别说还有点小刺激，看到许良如沐春风般的出来，显然是把他徒弟给祸害了。现在又坐在板凳上喝着茶，一副看好戏的样子。老头顿时就气炸了，攻势加快。在他发出一击后，一把匕首直袭腰肋，他不得不回手抵挡。10几分钟过去，无论他怎么狂怒，有多想杀了许良，做不到一点，反而因为一个劲的进攻少了防守，身上多处挂彩，丝丝鲜血流淌。主角的师傅也不过如此嘛。许良打了个哈欠，有些索然无味，对几个手下挥了挥手，杀手当即退开，不再阻拦。老头正见状也一愣，没有阻拦后，他唰一下就朝许良冲去，身上杀气暴涌，还没来到近前，便挥起染血的拳头，一拳狠狠朝许良的脑袋砸下。这一拳威力势大力沉，拳风咧咧，绝对不止打死一头牛那么简单。然而就在他距离许良只有7步距离的时候，视线之中，许良手中多出一把金色的手枪，枪口对准他，砰砰砰。所谓7步之外枪快，7步之内枪又准又快。金色的子弹眨眼来到近前，老头脸上闪过不屑之色。诚然，现在这个社会由热武器主导，人们对枪都有股莫名的畏惧，但他除外。实力达到暗境就能躲过子弹，到了画境更是人硬扛子弹不伤。凭借宗师强者的肌肉强度，已经能夹住子弹了。
他本能地躲过了第一颗子弹，紧接着是第二颗、第三颗。如果他要躲避，就只能放弃目前的攻击。于是他一咬牙，索性就不躲了，反正也伤不到他，挥起拳头继续朝许良攻去。但当子弹接触皮肤的刹那，他才发现不对劲，强大的冲击力袭来，2颗子弹接连贯穿他的胸口。他脚步猛地一顿，看了看胸前的2个血洞，又抬头茫然地看向许良手里的金色手枪，威力怎么会这么大？都比得上穿假弹了，你 TM 告诉我这是手枪？他脑袋有些懵，很想说一句，这小子不讲武德，竟然用改装手枪。早知道威力这么大，他放弃攻击也要躲开啊。可惜世上没有后悔药。把玩着手里的金色沙漠之鹰，许良笑了笑，别说这枪用来阴人还挺好使的，化境宗师能轻松躲开子弹，前提是你要躲开，不躲就会给你一个惊喜。他举起手枪对准老头，放心的去吧，我会照顾好你徒弟们的，当然仅限于3个女徒弟，至于0号，他会很快下去陪你的。说完，许良扣动扳机，转身回了别墅，手下们会把现场清理干净。老二心里有着太多不甘，自己练武术10年，实力就算不是最强，也是巅峰的那一批，竟然死在枪下，多么讽刺。与此同时，东方宣言这边也在上演戏剧性的一幕，不知道东方宣言家住哪，老三就直接打电话给当初安排的娱乐公司。4个徒弟中，要说最像他的还是这位3徒弟，琴棋书画、诗酒花茶，更有那股雅士风范，在唱歌方面的天赋尤为出众。知道东方宣言想进军娱乐圈，他就托关系找了一个娱乐公司当后台。谁知当他打电话过去一问，东方宣言早就脱离公司了，如今在许氏集团旗下的娱乐公司。老三顿时恍然大悟，一切都想通了。他还说以这东方宣言的性格，怎么会被几句花言巧语攻略？原来是许良完成了他成名的梦想。老三脸色很是难看的来到了娱乐公司，心中想着等见到东方宣言之后，一定要让他去跟许良说放了他大师傅和小师弟，否则就当他没有这个徒弟。公司里正在为东方宣言的到来而庆祝，一直等到深夜，他的车子才从里面出来。老三精神一振，知道这个3徒弟身边有高手保护，他不敢直接进去表露身份，只能在外面等东方宣言落单的时候。现在就是一个好机会。东方宣言在车上没有看到那些高手的身影，就在车子路过的时候，他猛地站起身，口中喊道：宣。当他站起身才喊出第一个字，10几道宗师气机便笼罩在他身上，强大的压迫感袭来，不要说去拦下车子，他现在动都动不了。宣言2个字再也喊不出口了。他面露惊骇，心中升起一股绝望情绪。本以为不出现在东方宣言面前，就不会被那些高手盯上，等到师徒相认后，那些高手就算想对他出手，也会顾及东方宣言的意思。没想到他早就被那些高手给盯上了。小丑竟是我自己，10几个天网杀手出动，都是化境高手，对付一个暗境巅峰，结果可想而知。老三只能在绝望中死去。他很不甘，想他一代雅士，平生寻一知己而不可得，竟然被10几个宗师高手围殴致死车里。东方宣言抬头看向窗外，皱了皱柳眉，我怎么好像听到了3师傅的声音？他看向前面开车的经纪人，问道：李姐，你刚才有没有听到什么声音？李姐眼神闪烁了一下，很自然地回答：没有啊。奇怪，我也没喝酒啊，怎么就出现幻觉了呢？东方宣言摇了摇头，把刚才的事情抛在脑后，继续低头钻研新歌。许良还是照顾到了这些女人们的感受，几个老家伙的确教了他们一些东西，但如果让他在自己和这些老家伙之间做一个选择，最后毫无疑问会选择他，肯定会让他们心里不好受就是了。毕竟是自己的女人，以后还要让他们生孩子，所以为了保证他们的身心健康，还是暂时不让他们知道这些老东西的死好了。老三如此，老二依旧是如此。当他们决定出现在女主面前的时候，就已经注定了死亡林老能逃过一劫。还是他抱着敌在明，他们在暗的想法，没有去跟陈坚家表露身份，躲得过初一，躲不过15，等待他的将是更加残忍的折磨。不出意外，几人师傅的死是他所为，这件事将会永远被埋藏在历史长河之中，就算他们以后发现了，也会当作不知道，因为那时候他们已经不知道是多少个孩子的妈了。总局小黑屋，屋里灯光还亮着，不时有惨叫声传出，凉风习习，伴赏着惨叫声，让2个值班的小年轻感到头皮发麻。大半夜了，唐队长还没有下班，到底是在审问哪个重刑犯啊？听说是一个无证行医的老头啊？不是吧？老头儿带进小黑屋，受得了那样的酷刑吗？唐队长做事，我劝你少管闲事，要不你去求情。可还是算了，难以置信，唐队长看起来就是一个温柔警花，没想到脾气这么火爆。小声点，
敢这么说唐队长，你想找死啊？而且你也没必要乱发善心，那老头可是一个实力不俗的武者，看起来年龄大，身体素质比你好几十倍。正在两人窃窃私语的时候，小黑屋房门被打开了，唐鑫走了出来，淡淡扫了他们一眼，吩咐道：把他带去牢房。说完他就大踏步离开了，脸上浮现开心的笑容，憧憬着明天自己穿什么衣服迎接许良。在他走后，两个小年轻才走进小黑屋，看到铁质座椅上老头的样子，两人不禁打了个哆嗦惨，太惨了，怎一个惨字了得。按照吩咐，两人把老头带进了牢房。却说此时一间监牢里，林浩躺在地上，双眼无神地盯着牢房里唯一的一个窗户，外面月明星稀，里面阴暗潮湿，形成鲜明的对比。大师傅，你什么时候才把我救出去啊？他是一刻也待不下去了，昨天被折磨到大半夜，还没等他恢复点力气，又被带进小黑屋折磨了1个多小时，这里简直就是他的梦魇。正在这时，旁边响起牢门打开的声音，他心中疑惑，怎么这么晚了还有犯人被带进来，还正好在隔壁。他疑惑地偏头看了一眼，也就是这一眼，他如遭雷击，整个人都傻逼了。师傅。把老头儿丢进牢房之后，两个小年轻就离开了。林浩强忍全身剧痛，来到铁栏边，发现师傅气息微弱，身上还有鞭打和烧焦的痕迹，显然是经历过他同样的待遇。他登时怒气上涌，双目喷火，该死，竟然连师傅都不放过。林浩当即喊道：大师傅。老头儿动了动手指，缓缓睁开了眼睛。我是谁？我在哪？我要干什么？他记得因为没有行医资格证被逮捕，下车之后就被带进了一个小黑屋，然后一个小女娃拿着鞭子进来。为什么无证行医？有什么阴谋？林老整个人都是懵逼的，他就打算进行一场普通的义诊而已。他一个70岁老头儿，能有什么坏心思呢？以为是他不承认，小女娃竟然开始刑讯逼供，又是鞭打又是电疗，让他苍老的心饱受摧残。看着面前昏暗的环境，迷糊中听到说把他带到牢房，这应该就是监狱了。林老眼里一片茫然，他一生行医治病，受到无数人尊重，还从没有受过这样的苦。大师傅。这时他又听见了熟悉的呼唤声，转头一看，看到了比自己好不到哪里去的小徒弟。见师傅没事，林浩松了一口气，连忙问道：大师傅，你怎么也被抓进来了？老头儿沉默不语，这要他怎么说？难道说自己身为医道圣手，竟然因为没有行医资格证被抓进来了？虽然有些难以启齿，他还是把事情原委说了出来。听到大师傅说找了所有关系都没用，林浩脚步一个踉跄，瘫倒在地。那岂不是说他们没办法出去了？一想到未来都要待在这个暗无天日牢房，每天还被带到小黑屋接受电疗洗礼，他打了一个寒战，面露绝望之色，简直比杀了他还难受。定，林浩心态崩溃，反派直加999。定，林浩心生绝望，反派直加1000。定，感受到小徒弟的那股绝望情绪，林老安慰道：不用担心，你2师傅和3师傅应该也快要来魔都了，相信他们会想办法救我们出去。林浩闻言眼睛一亮，心里再次升起了一丝希望。林老却在心里打鼓，一股不好的预感弥漫在心头，自己找的所有关系都没用，老2和老3真的有办法吗？只希望他们不要出事才好。摇了摇头，暂时不去想这些，现在主要是想办法恢复力气。一番电疗下来，磨灭了他几乎所有的精气神，只有等身体恢复巅峰状态，他们才有更大的把握从这里逃出去。可很快他就犯难了，放在外面他有很多种办法让自己快速恢复，给自己施针配治疗伤药，然而这是牢房，什么也没有，想想都可悲。堂堂一代神医，竟然无法治疗自己的伤势，还可能因为伤势加重一命呜呼。师徒2人陷入对未来的迷茫当中，一夜时间悄然而过。外面也有一个人跟他们一样失眠了，这个人当然是吴泽了。不只是因为今天就是虚拟币涨价的日子，他能不能起飞就看今天了，还因为之前那通电话，他几次打电话回去想问能不能把林哥师徒救出来，结果根本打不通，这让他的心不断往下沉，该不会出现什么意外了吧？时间来到9点，一夜没睡的他顶着2个黑眼圈，准时登录虚拟币网站。他记得很清楚，前世虚拟币涨价就是这个时间。输入账号密码，点击登录，紧接着一个弹窗跳了出来，您输入的账号不存在。什么鬼？吴泽有些懵，他再次输入账号，几次确认后才点击登录，同样的弹窗跳了出来。他开始意识到事情有些不对劲，正在他想点击询问客服的时候，直接从网页中弹了出来。吴泽懵逼，输入网站，5个大字浮现出来，网页不存在。卧槽尼玛！他忍不住爆了一句粗口，这尼玛到底是什么情况？前世得知身边同事因为虚拟币实现财富自由的时候，他访问过这个网站不知多少次，
刚才也还能进去，现在你告诉我网页不存在了。不相信的他一遍又一遍的刷新网页，一次又一次的输入网址，得到的都是相同的结果，网页不存在。吴泽倒在沙发上，盯着天花板发呆，脸上写满了懵逼。累了，毁灭吧，丁。吴泽心态爆炸，反派值加888，丁。吴泽怀疑人生，反派值加999。他哪里知道，虚拟币网页背后的几个商业巨头已经去见了上帝。这个网站也被另一个全新的网站取而代之，同样是虚拟币，这次的规模更大，将会收割全世界。不知道多少人会因此从天台一跃而下。不同于心态崩溃的两个主角，许良从温柔乡里出来，上车准备去吃午饭。坐在车里，翻看着手下汇报上来的信息。林浩的三师傅被围殴致死，没有出乎预料，他脸上浮现玩味之色。林浩师徒还在期待这两个老家伙救他们出来，不知道得到他们身死的消息会是什么表情。应该会很精彩，要不要把这个消息送进去呢？许良撑着脑袋陷入了沉思，专门把两个老家伙的死讯送进去，未免也太无聊了。那就制造个机会让他们出来吧，顺便一起解决掉他对林浩也已经失去了兴趣。没有价值的主角在他面前跟蝼蚁没什么区别，随手就捏死了。停车！听到声音，红衣连忙把车停在了路边，疑惑地转过头，顺着他的目光看去，一个面容绝美身姿窈窕的成熟御姐走在大街上，许良脸上神色有些怪异。难道是幸运加一起了作用？出门就遇到了一个新的女主，1个小时内我要关于她的所有资料。发现新的猎物后，许良并没有着急，而是来到了一家私房菜馆，说是1个小时内要的全部资料，结果10几分钟就把消息传过来了。他一边品茶一边听着红衣的汇报。花解宇，27岁，家住东陵区，在大学时期父母因车祸去世，继承上亿资产，目前在一家精品服装店担任设计师，一边通过出租几套房子收房租，生活精致悠闲。看来还是个小富婆。许良放下茶杯，若有所思。根据信息看来，这个叫花解宇的女主挺会享受生活，她手里的资产已经够她一辈子衣食无忧，根本没必要去工作，也没必要租房子出去做这些，都是为了让她的每一天过得充实。简单来说，就是没有什么追求，安于现状。这种女主说好攻略也好攻略，说不好攻略也不好攻略。许良更乐意见到那些有追求的女主，以她如今的地位和手段，无论你有什么追求，她都能轻易实现。而要对付这些无欲无求的女主，那就需要用一些套路了。有句话说得好，自古深情留不住，唯有套路得人心。思索间，一盘盘菜肴被端上桌，许良抛开思绪，专心享受起面前的美食。其实他又何尝不是在享受生活呢？不会因为想怎么攻略一个女主而影响自己吃饭的心情。说白了，攻略女主打击主角不过是他生活中的调剂品，包括留下叶渊那个疯子，还有意让他进入天网，打造虚拟币网站，收购全世界，都是因为这会给他的生活带来一丝乐趣，让他不会感到那么无聊罢了。下午，华丽的劳斯莱斯停在一家高档咖啡厅门口，紧接着许良从车上下来，迈一步走进了咖啡厅。根据情报显示，花解宇每天下午上班前都会来此品尝咖啡，他看上的猎物都逃不出掌心，先来踩点认识一下。哇塞，好帅，好有气质的小哥哥。刚走进大厅，便有一个小女生惊呼出声。发现自己失态，他连忙捂住了自己的嘴巴。刷刷刷，咖啡厅保持安静，突然出声吸引了大厅99%的人关注。顺着他的目光看去，一个身材伟岸、面容俊朗的青年从门口走进来。真的好帅，该不会又是哪个明星来我们魔都了吧？明星个屁，你见过哪个明星有这么帅的？屏幕上都没见过，更不要说素颜了。没毛病，而且他这身气质也不是那些明星可比的。好想知道他是谁啊，谁去给哀家打听打听。众人都被许良的现身惊艳到了，一时间打破了咖啡店的规矩，窃窃私语起来。一处靠窗位置，花谢雨正一边品咖啡一边看着窗外，大街上的车水马龙总会让他感受到前所未有的安宁。听到周围传来的声音，他不禁皱了皱眉，凝眉朝门口看去。美好的事物总是让人眼前一亮，他也不例外。看到俊美无愁的许良，尤其是从他身上散发出来的那股温文尔雅的气质，花解宇一时间有些看呆了。在他惊讶的目光中，许良竟然朝他这边走来，最后在他旁边停下。这里有人吗？许良面露微笑，语气温和地问道。看到那如沐春风般的笑容，花解宇再次愣住。没有。回过神来后，他连忙摇头回道，说话有些结巴。他不禁在心中暗骂自己不中用，一眼就能看呆，难道跟闺蜜调侃的那样，自己是想男人了？许良脸上笑容更甚，坐到了他
他旁边服务员过来，他点了一杯咖啡，举手投足之间给人一种温和儒雅的感觉。随后他拿起一本《三体》看了起来。也就在攻略女主的时候，他才会拿起书本看书，提高逼格品味。记得上次看书的时候，还是上次。根据得到的资料显示，花解语平时就喜欢看书，这是他喜欢看的一本。看着看着，他不禁被里面宏大的世界观吸引。宇宙就是一座黑暗森林，每个文明都是带枪的猎人，像幽灵般潜行于林间。在这片森林中，他人就是地狱，就是永恒的威胁，任何暴露自己存在的生命都将很快被消灭。旁边花解语一直在暗暗打量。都说男人认真的时候最帅，许良更是如此。他只能看到那张俊美的侧脸，阳光透过窗户缝隙打在书页上，这一幕如诗如画，沙沙的书页翻动声让他怦然心动。当看到许良所看的书，他不禁一愣，随即心里涌起一股莫名的欢喜。因为从事设计工作需要从书中寻找灵感，他也喜欢看书。《三体》中天马行空的想象是他最喜欢看的书之一。看到许良也看，他不禁生出一股亲近的感觉，脱口而出道：你也喜欢看《三体》？说出来后他就后悔了，两人都不认识，自己这样问也太冒失了，这下要尴尬死了。花解语恨不得找个地方钻进去。出乎他预料的是，许良竟然回应他了，最近有些沉迷这本书，你也喜欢？他一本正经的胡说八道，又故作诧异道：花解语点了点头。看到许良书页上的黑暗森林，他兴致勃勃地问道：你对书中的黑暗森林法则怎么看？许良一笑，淡淡开口：文明总是在不断的增长和扩张，但宇宙中的物质总量是保持不变的，这是原文的阐释，以此推出黑暗森林法则。他觉得很有道理，只有强者才配掌握更多资源，弱者只能苟延残喘，隐藏自己不被发现奴役。花解语眼睛亮了亮，相信了许良是《三体》真爱粉，话题就此展开。聊起感兴趣的话题，花解语很是投入，越聊他越是震惊，时不时就会对许良的看法和见解刮目相看。一番闲谈下来，他看向许良时，目光里带着震惊以及丝丝崇拜。许良面带微笑，一切都在他的预料之中。虽然他是第一次看这本《三体》，但别忘了他过目不忘的能力。结合以前看的书，举一反三之下，在女主面前装逼完全够用了。如果是这个世界上真有外星人，我想我应该能见到他们。许良说出了一句意味深长的话。他手下的银河集团只生产领先世界的产品，天网暗地里也在收集有能力的科学家，就是在为走向太空做准备。只是不知道这个世界有没有那种黑科技主角呢？花解语翻了一个好看的白眼，以为许良是在开玩笑，刚想开口，却想起还不知道他的名字，刚才只顾着聊天了，还没来得及自我介绍。他笑着伸出手：你好，我叫花解语，还不知道你的名字。许良。许良也伸出手，两手轻轻一握后，他就收了回来。花解语若有所思，感觉许良这个名字有些熟悉，一时间又想不起来。手中传来的冰凉触感打断了他的思绪，这还是他第一次跟异性握手。不知怎的，跟许良待在一起，他从未感觉如此舒心过，还有一股前所未有的安全感，很容易就放下戒备。许良见状一笑，他知道过犹不及的道理，起身就告辞离开了，毫不犹豫。对待女人不能一味的对她们好，尤其是对待戒备心很强的女人，要是一味的讨好，他们会觉得你别有目的，将自己更加保护起来，甚至还可能认为你是舔狗，打心底里看不起。直到许良离开，消失不见，花解语才反应过来，拍了一下脑袋，有些懊恼地想到，我竟然没有留下他的联系方式。离开之后，许良找到了唐心，说好他把事办好就来陪他的。这时唐心换下了工作服，穿着一身衬衫和百褶裙，俏生生站在他面前。逛街的时候，他还一个劲挽着许良的胳膊，不断撒娇卖萌。这一幕如果让认识他的人看到，一定会惊掉下巴。这还是他们认识的那个手段残酷，一言不合就打打杀杀的霸王花嘛。一起逛完街，又吃了一顿烛光晚餐，随后被唐心神秘兮兮地带到他家。嚯，原来是早有准备。看到房间里面的各种制服，许良笑了，还真是不知道死字怎么写啊。哎呀，突然想起一件事，他突然惊呼一声。许良眉头一挑，把玩他双马尾的动作一顿，问道：怎么了？梁哥，你不是说每天都要教训那两个家伙一次吗？今天跟你一起太开心，我给忘了。的确有这回事，当时许良是想着慢慢折磨林浩，掠夺反派值的，谁想到他气运消耗那么快，已经没有多少价值了。他还打算什么时候把师徒两人弄出来一起解决掉，这件事你就别管了，让他们在牢里自生自灭就行。许良想了想，说道：他相信以师徒俩的尿性，等恢复实力后，
绝不甘心一直被困在监狱里。不用做什么，他们自己就会出来了。怎么出来？当然是越狱了。当他们越狱出来，也就是他们师徒团聚的时候。啧，他是不是有些残忍了？主角临死前还要让他成为通缉犯，败坏名声。被打击到怀疑人生的吴泽，2天后终于缓了过来。他2个发财项目之一的虚拟币已经不知道什么原因 pass 掉了，但他对酒厂有着绝对的信心。虚拟币没了就没了吧，酒厂可是实业，掌握了酿酒方法，发展起来是板上钉钉的事情。雨停了，天晴了，他又觉得自己行了。时间来到中午，2天没怎么吃东西，肚子饿得咕咕叫。他考虑要出去吃，还是在家里点外卖。想着想着，他眼睛亮了起来。陈州大佬不就是送外卖的吗？慕白、叶轩都死了，0号被抓了进去。不知道陈州怎么样，吴泽有些忐忑，既想找他，又怕得到他跟那几位大佬一样出事的消息。纠结一番后，他决定点个外卖，看看到底陈州现在是个什么情况。于是他找到陈州经常送外卖的店铺，买了一份龙江猪脚饭。吃出男人的浪漫记忆中，陈州是个富2代。之所以送外卖，是为了体验生活，不然怎么解释他送外卖开法拉利？虽然没法投资他，自己却可以跟他交好，就像0号一样。可惜他被抓了进去，这真是个悲伤的故事。大约1个半小时后，一个风尘仆仆的青年敲响了房门。青年面容有些小帅，不过此时他气喘吁吁，显得十分狼狈。房门打开后，他连忙把饭盒递过去。您的外卖。看到熟悉的面孔，吴泽顿时激动起来，直勾勾盯着他。没想到他只是抱着试试看的心态，竟然真的等到了陈州送外卖过来。见对方迟迟没有接过外卖，陈州心里慌的一批，连忙道歉说：对不起，我不是故意迟到的，请您不要给我差评。吴泽不禁感叹，瞧瞧什么是体验生活，这才叫体验生活，把一个外卖员的心态展现得淋漓尽致。那些说体验生活的富2代，一遇到困难就叫后台，比起陈州来差远了。吴泽一把抓住了他的手，眼里流露崇拜的光芒。陈大哥，你的决心和毅力，小弟佩服万分啊！陈州满脸懵逼，看到他眼里异样的光芒，感受到握住自己的手，陈州打了一个激灵，欲哭无泪。不是吧，他就送个外卖而已，怎么也会遇到这种基佬啊？他该不会用差评来威胁自己吧？陈先生，你也不想收到差评吧？想到这里，陈州就颤抖得厉害。难上加难，强人所难，迎难而上，他心中连连摇头，绝对不行，就算再怎么落魄也不能屈服啊，这是原则性问题。他脸上露出一抹难看的笑容，伸出另一只手将吴泽的手拨开。吴先生过奖了，把每一份外卖送到家是我们外卖员的职责。他还以为吴泽夸他有决心和毅力是因为送外卖呢。吴泽当即搂过他的肩膀，陈哥，跟我就没必要见外了吧？我知道你是富2代。感受到肩膀上的手，陈州都快要哭出来了，想着自己要不要就这么屈服算了，毕竟这也是为了生活嘛。不寒碜当听到吴泽的话后，他懵逼了，什么鬼？他是富2代，怎么他自己都不知道？他要是富2代还会来送外卖？虽然他也曾幻想过自己爸妈是亿万富豪，之所以现在过着贫苦生活，其实是为了锻炼他。可关键不是啊，你认错人了，我就一穷逼，真不是什么富2代。陈州哭丧着脸说道。陈哥，见外了不是？有开法拉利送外卖的穷逼吗？你就承认了吧，知道你在体验生活，我保证不说出去。吴泽挤了挤眼睛，勾肩搭背，一副哥俩好的样子。陈州直呼受不了，脸上笑嘻嘻，心里 MMP。 一番极限拉扯后，他灰溜溜离开了，差评不差评的已经无所谓了，只要摆脱这个精神病就行。见他始终没有承认，吴泽叹气，心中失望。不过他不打算放弃，决定以后多点这家店的外卖，跟陈州多多接触。出了大楼，陈州长舒一口气，心中暗骂晦气。今天出门没看黄历，遇到这么一个傻逼，不是傻逼是什么？正常人会幻想别人是富2代，还开法拉利送外卖，是有多脑残才会干出这样的事。来到路边，骑上心爱的小电驴，突然他动作一顿，警惕地四处张望，只因他刚才听到了一阵机械声音。外卖系统加载中，1%、10%、30%，叮，加载完成。宿主您好，外卖系统很高兴为您服务。陈州紧张地四处看了一圈，没有人故弄玄虚，那这声音是怎么回事？突然他想到了一种可能，心跳都慢了半拍。喜欢看小说的他，对系统金手指当然不陌生。难道系统出现在了现实里，自己是传说中的天命之子，气运主角？他顿时激动起来，试探性地问道：系统爸爸，宿主我在。卧槽，是真的！哈哈哈哈！陈州面露狂喜。
一个不注意从小电驴上摔了下来，直接来了个狗吃屎。他却并没有在意，激动的手舞足蹈，嘴角都快咧到耳根了。狂喜过后，他强忍激动地说道：系统爸爸，解释一下你的功能。本系统是外卖系统，将会不定时发布任务，只要宿主完成任务就会获得金钱、物品、技能等奖励，旨在把宿主打造成最完美的外卖员。好好好，陈州再次狂喜。他不在意是什么职业，送外卖怎么了？只要有钱，天天送外卖都行。你倒是快点发布任务啊，我已经迫不及待了。您有新的订单，请及时接单。突然手机响起提示音，是外卖订单消息。与此同时，他脑海里也响起了系统提示：叮，任务发布，请宿主及时接单，在规定的时间内完成配送任务，并获得客户5星好评。任务完成，系统奖励10万软妹币。任务失败，系统惩罚钉钉短一半。卧槽，跑个外卖就能获得10万块，系统爸爸 YYDS。 看到完成任务的奖励，陈州激动得无以复加，身体不断打着摆子。然而当听到后面的任务失败惩罚，他傻逼了。不带这种惩罚的吧？按时送到外卖就算了，还要获得5星好评才算完成任务。要是遇到那种脾气暴躁的客户，他不完犊子了。一想到钉钉短一半的后果，他就打了一个寒战，冷汗直冒，头皮发麻。那跟太监有什么区别？他脸色苍白，哆哆嗦嗦地问道：系统爸爸，能不能换个任务惩罚啊？不能，身为一个完美的外卖员，怎么能出现迟到和差评？系统油盐不进。陈州无奈了，继续扯下去他怕钉钉不保，连忙把单接下，骑上小电驴，挂上最高档就开冲。砰砰砰，陈州满头大汗地敲响了房门。见门打开后，他立马90度躬身，把外卖恭敬的地上。您点的外卖。开门的是一个小胖子，看了看时间，有些懵逼。不到半个小时，什么时候外卖效率这么高了？谢了。接过外卖后，小胖子道了一声谢后准备关门，却被陈州堵住了。兄弟，看在我这么敬业的份上，能不能给个5星好评？看他狼狈至极，小胖子心想谁都不容易，他向来助力每一个梦想，当即就给了个5星好评。叮，任务完成，奖励10万软妹币，请注意查收。系统声音落下，陈州连忙拿出手机，一看果然到账了10万块。他激动的一蹦3尺高，哈哈，发财了！叮，任务发布，任务完成，系统奖励法拉利超跑1辆。任务失败，系统惩罚永久阳痿。陈州人妈了，这次的系统奖励很好，直接送1辆超跑。惩罚也是真他妈操蛋，阳痿都出现了，后面会不会来个缩阳入腹？好在有第一次成功的案例，他动力十足。接下来1单2单1下午的时间，陈州完成了4单任务，分别获得了10万软妹币、法拉利超跑、20万软妹币、初级驾驶技能。开着法拉利，感受着微风刮过脸庞，他嘴角勾起一个弧度。就在今天下午，他从无到有，直接走上人生巅峰。开法拉利跑车送外卖，真香！一想到那些人震撼惊叹的眼神，简直爽炸天，有木有。开车回到出租屋，看到桌上的泡面，他撇撇嘴，狗都不吃。从今天开始，他要吃最贵的美食，开最好的车，睡最美的女人，正歪歪未来的神豪生活。一阵敲门声响起，来到门口，把门打开，顿时一道绝美的身影映入眼帘。看到来人竟是房东花解语，他顿时哈喇子都要流出来了。像这样的绝色美女，他以前看都不敢多看一眼，看到他都感到自惭形秽。因为陈州很清楚，这种美女不是他一个屌丝能染指的，就仿佛2条永远不会相交的直线，不会有交集。但一切都不一样了，他可是有系统的男人，是天命主角，未来不可限量。现在不是女人挑他，而是他挑女人了。看他一副猪哥的样子，花解语皱了皱眉，眼里流露一丝厌恶。你2个月没交房租了？花姐姐，我最近才找到工作，工资还没发下来，下个月一定给你，您就大人大量通融一下呗。陈州嬉皮笑脸地说道。倒不是他没有钱，卡里刚到账了30万呢。不交房租的原因吗？当然是为了和这位绝美房东有更多接触了。试想他天天来找自己催房租的场景，接触多了，爱情不就来了吗？花解语闻言，眉头皱得更厉害了，眼里的厌恶之色更浓。他不禁想到了下午看到的许良，一个嬉皮笑脸，屌丝气十足，一个温文尔雅，一派大家族公子风范，差距犹如天堑，一个在地下，一个在天上。他神色冷漠，毫不客气的道：你上个月也是这么说，现在立刻马上交，不交就给我搬出去。许氏集团总裁办公室，许良正把玩着手机，看着手下传来的信息。
中午见到花解语后，就在他身边安排了人，既是监视，也是保护陈州。他目光微凝，原本手下是不打算汇报一个租客的，实在是这个陈州有些反常。之前还是连房租都交不上，突然就开起了法拉利，以为是哪个富二代盯上了主上看中的女人，不敢怠慢，连忙汇报上来。附带了关于陈州的详细资料，吴则说他是富二代，开法拉利送外卖，出门准备离开的时候，突然自言自语。之后开始疯狂送外卖，第一次送外卖卡里到账10万软妹币，第二次有人送来法拉利。许良眼神闪烁，这个叫陈州的是一个得到了系统的主角无疑了。这种主角不稳定因素太多，一旦遇到他不会任何留情，直接抹杀。只是看到接下来的操作，他目光逐渐饶有兴趣起来。陈州拼命送外卖，千方百计让客户5星好评。为什么非要5星好评？难道得不到好评就没有奖励，或者是有什么系统惩罚？那如果让他完不成订单会怎么样？许良神色玩味，手指轻轻敲击桌面，一个成熟的想法诞生了。见花解语态度强硬，陈州不得不把房租给交了。他有系统在身，未来肯定起飞，高低的整个别墅。现在就委屈一下自己租房子吧。其实也不算委屈，他可是知道这位角色房东不简单，穿的都是名牌，出门都是开豪车，租给他的这套房子是最差的，另外还有几套，妥妥的白富美啊！要是自己将他拿下，岂不是财色双收？陈州很清楚，现在的他还差得远。这位美女房东可不是那些拜金女，想要攻略没那么容易。他握紧拳头，眼里闪烁金光，心中决定明天一定要多接几单，努力提升自己。明明有钱却不交房租，花解语对陈州的印象更差了。他不缺这点钱，租房子出去只是他的一时兴起，这能让他多出一项工作，让生活更加充实。没想到会遇到这种租客，要不是有着合同限制，他绝对把人赶走，时间一晃而过。又是崭新的一天，陈州早起来，穿好衣服就匆匆出门了。都说早起的虫儿被鸟吃，不对，是早起的鸟有虫吃。他面带微笑，感觉浑身充满力量，再也没有了以往一想到上班就没精打采。运气不错，刚开始接单就有订单出现了。叮，任务发布，任务完成，系统奖励10万软妹币，任务失败，系统惩罚，钉钉短一半。无论多少次看到任务失败的惩罚，陈州都感觉一阵心惊胆战。系统哪都好，就是惩罚太狠了。好在有昨天成功的经历，他并不是太担心，没有犹豫，他连忙来到店铺取餐，把外卖餐盒往副驾驶一丢，他坐上了法拉利，启动。咦，什么情况？看到一个老大爷骑着3轮车从旁边经过，陈州满脸懵逼。跑车比不上3轮车。很快他发现了问题，不是别人快，而是自己的法拉利慢如龟爬。下车一看，他顿时气炸了，哪个天杀的把我车气放了？4个轮胎都没气了，他又气又急又怒。他还要送外卖啊？到底你 TM 干的？现在不是调查的时候。他连忙拿起外卖，打了一辆出租车，没想到开着开着突然爆胎了，无奈只好换车。下车看了眼四周，陈州有些傻眼，早不爆胎晚不爆胎，偏偏这时候爆了，这里正是不好打车的位置，没办法，他开始在路边拦车，希望有好心人能带他一程。结果没人肯搭理他。大哥，10万火急，去这个地方，我兄弟要生了。好不容易等到一个好心人，陈州喘着粗气，有些语无伦次。一想到完不成任务的后果，他就不寒而栗。坐上车后，他连忙看起时间，距离迟到还有半个小时，开车过去也就10几分钟，还来得及。他终于松了一口气。不出意外的话，意外就发生了，开到一半遇到了堵车。陈州满脸懵逼，这条路他走过不知多少次，从来没有堵过车，今天竟然堵了。眼看时间一点点过去，陈州心急如焚，一咬牙直接下车狂奔，一口气跑了7、8公里，人都快累成狗了。全凭钉钉短一半的系统惩罚支撑，不然他早就倒下了。来到小区又被保安拦了下来，好说歹说给了保安几百块小费，他才终于进了小区。叮，宿主未在规定的时间内送达，任务失败，惩罚钉钉短一半。啪嗒，陈州脚步一顿，全身僵硬，手中的外卖掉在地上。一个机灵回过神来，他连忙拉开裤子，低头一看，紧接着土拨鼠的嚎叫声响起，不，声音悲凉凄惨，还带着无与伦比的惊恐。一口气松懈下来，他整个人宛如烂泥一样瘫倒在地。一早上陈州都是失魂落魄的，直到下午系统告诉他完成任务有机会恢复，他才重新振作精神。他的噩梦才刚刚开始，下午第一次送外卖，半路被一个老头碰瓷，拽住不让他走，任务失败。第二次送外卖，遇到帮派火拼，被当成帮派成员打了一顿，
任务失败。第3次因为超速被交警拦下，任务失败。他也遭遇了3种不同的惩罚电击，让他体验了一番穿越前一刻的感受。头发掉光，他摸着光头怀疑人生，变秃了却没有变强。感受生孩子的痛苦，差点没让他当场去世。被折磨了1天的陈舟无力地躺在家里的沙发上，双眼无神地盯着天花板，一副被玩坏的样子。为什么会变成这样？跟小说里的主角待遇完全不一样啊！昨晚他一夜没怎么睡，已经想好了未来的人生剧本，靠着系统一步步崛起，发家致富，获得各种技能，成为最牛逼的外卖小哥，迎娶白富美，走上人生巅峰。谁会想到这样的结果？因为完不成任务，被系统惩罚折磨得生不如死。一想到那种生孩子的痛苦，他就浑身抽搐发抖。什么垃圾系统，狗都不要。定，检测到宿主重伤系统，开启电击惩罚模式。卧槽！陈舟恢复精神，连忙说道：系统爸爸，我错了，再给我一次机会。然而并没有什么卵用，系统没有回应。滋吱滋，啊啊！定，陈舟心态爆炸，反派直加999。定，陈舟怀疑人生，反派直加999。定，柳若兰家里，许良坐在沙发上，这时放下手机。陈舟的信息他已经看了，可以确定没完成任务就会受到惩罚。他只是随便让人试探了一下，都还没有认真，这个主角就快被玩坏了。看来那个陈舟的系统并不怎么样，完全没有威胁到他的可能。按照那个系统的惩罚，都不用他动手，要不了多久主角就会被逼得自杀了。谨慎起见，许良安排在陈舟身边监视的人比其他主角多了1倍，一旦发现有丝毫不对劲，就会毫不犹豫地下杀手。随即他把目光落在一个旁边视频上，视频里的场景是监狱。半夜时分，监狱里阴森无比，一老一少手上发力，分别破坏了2座牢房的门锁。悄悄出来后，又故作若无其事地走出监狱。细看之下，赫然是0号师徒，他们越狱了。殊不知许良已经布下了天罗地网，地狱大门正向他们敞开。逃出监狱后，师徒2人没有停留，快速朝一个方向奔去。他们此时穿着一身囚服，太过显眼，根本不敢打车，就算逃跑也要时刻注意躲避监控。大师傅，我们现在去哪儿啊？一边跑路，0号一边问道。我们必须立刻出国，现在去找一个人帮忙。当初我救过他的命，之前提出对付许家的时候，他也始终坚定拥护我，可靠值得相信。林老心情沉重，他之所以选择越狱，也是因为迫于无奈，看不到丝毫希望。3个兄弟之中，他的人脉最广，他把所有人聚在一起，都不愿与许家为敌。就算另外2个兄弟来了，也于事无补。而且他还从0号这里得到消息，每天都会被带到小黑屋里进行电疗折磨，每次电疗之后都会变得无比虚弱，没有药材和银针，他1天之内根本无法恢复。还没恢复，又继续开始折磨，他们会一天天削弱。明日复明日，明日何其多。听狱卒说，那个主事女警最近2天请假不在，他们才侥幸逃过一劫。相信等他回来，他们师徒又会被其迫害。这倒是真的，唐鑫的确请假了2天。至于为什么，还不是当晚玩得太嗨了，人菜瘾还大。被许良收拾得服服帖帖，感觉未来一片黑暗的林老一咬牙决定越狱。许家在九州的势力的确十分庞大，惹不起他们还躲不起吗？他们直接跑到国外行吧，凭借他们师徒的医术，要不了几年就会发展起一个庞大的关系网，到时候再找许良，许家报仇，君子报仇，10年不晚。林浩明白大师父的意思，没有说话，表示默认。他心里十分不舍。他们离开后，3位师姐和他那个未婚妻柳若兰怎么办？一想到他们要被许良那个伪君子一直欺骗下去，他就心如刀割。就算几年后他们灭了许家，王者归来，柳若兰的孩子都已经几岁了吧？说不定3位师姐都有孩子了，知道这个小徒弟在想什么。林老拍了拍他的肩膀，形势所迫，这也是没办法的事，大不了到时候回来杀了许良为他们出气。林浩重重的点了点头，想到什么，他有些担忧的问道：我们出国后，2师傅和3师傅找来怎么办？许良会不会对付他们？所以我现在就要通知他们，让他们也一起出国。说话的时候，他随手夺过路边一个青年的手机。正值深夜，他们所选的路人烟稀少，加上2人速度极快，宛如一道幻影掠过，根本不会被青年发现，而这可把那个青年吓得不轻。这条巷子一到晚上就有些阴森黑暗，更不要说大半夜了。他一般走这条路的时候，都是一边刷着美女视频，一边过去的。今天他像往常一样登录软件，点开几个喜欢女主播的视频，结果走着走着，手机突然不见了。他只感觉到一股凉风掠过，2道黑影一闪而逝。青年双腿直打颤，充满惊恐的吐蕃属嚎叫声响起。鬼啊！
对于青年的反应，俩师徒都没有在意。林老拿起手机就拨通了一个号码，您所拨打的电话已关机。他又试了另一个号码，传来的是相同的提示音。林老眉头皱成了川字，心里的那股不好预感越发强烈了。这时林浩弱弱的声音响起，二师傅和三师傅会不会正在来的路上，或者已经来了魔都，正在寻找我们？林老迟疑着点了点头，不排除这个可能，因为要是还在山上，在徒弟们遇到危险的情况下，绝对不会两个人的手机同时关机。要是在来的路上，中途手机没电，来了魔都还没来得及给手机充电，也就说得通了。但这个理由总感觉有些勉强，林老眉头直跳，强压下心里的那股不安，皱着眉沉思。林浩也有些担心，突然他眼睛一亮，说道：我们问一个人就知道二师傅和三师傅到底来没来魔都了。谁？吴泽。林老恍然，他对这个年轻人还是比较有印象的。徒弟林浩重伤的时候，他是唯一一个去医院看他的，还交了医药费。出院的手续都是他帮忙办理的。如果老二和老三已经来到魔都，肯定会找到吴泽询问。至于老二老三会找那些大佬帮忙，为什么不找他们？3个字：不信任。说不定电话才打过去，下一刻就被出卖了。相比起那些白眼狼，吴泽还比较可靠一些。当即林浩拿过手机输入了吴泽的电话。吴泽迷迷糊糊的被电话吵醒。谁啊？是我。熟悉的声音传来，吴泽顿时精神起来。林哥，真的是你？你二师傅把你救出来了。师徒两人闻言脸色微变，对视一眼后，林浩连忙问道：什么二师傅？吴泽有些无语。这个林哥该不会是被抓进去关了2天，关傻了吧？你不是有3位师傅吗？林老是你的大师傅。还没等他说完，便被林浩急促的打断了。什么时候的事？我二师傅什么时候找你的？就是2天前啊，林老被抓的当天下午。当时你们说了什么？林浩又连忙问道。你二师傅打电话过来问你在哪，我就说你和林老都被抓进去了。对了，当时我心情不好，就对了你二师傅2句。林哥，你要帮我说说情，让他老人家不要怪罪我啊。嘟嘟嘟。吴泽话说到一半，电话突然被挂了。他有些摸不着头脑，电话一丢，继续睡觉。而在另一边，俩师徒都是沉默不语。二师傅和三师傅已经来魔都2天了，知道他们被抓进去的消息，却没有一点营救的动静，也没有来探监过。打电话过去，2个人的手机又都是关机，唯一的解释就是他二师傅和三师傅很可能遭遇不测了。虽然有些武断，也有可能是2人有事耽搁了，但这种可能微乎其微。师徒2人对视，仿佛能从彼此眼中看到那股强烈的不安。我去找二师和三师傅。林浩越想越感觉不对劲，当即就想转头回去。林老连忙将其拦了下来。不许去。他深吸一口气说道，不管老二和老三有没有出事，你都不能回去。你现在要做的就是出国，他们没事还好，如果真出现什么意外，以后也有人为他们报仇。说到这里，林老缓缓闭上了眼睛。3个人相处了10几年，彼此引为知己，还结为了异姓兄弟，感情不是一般的好。知道2个兄弟可能出事消息，他也感觉很是心痛，但没有办法，一切以大局为重。他不能眼看着林浩回去冒险。当他再次睁开眼睛，目光变得坚定起来，林浩还是被说服了。师徒2人一路狂奔，不断躲避监控。最终他们来到魔都郊外的一座庄园，这里就是林老那位故友的家。到达目的地，2人不仅没有松了一口气，反而心下一沉，满脸凝重地盯着前方。只见庄园的石椅上坐着一位年轻公子哥，此时他正一边享受绝美红衣女子的按摩捶腿，一边悠闲地品着茶。月光洒落在他身上，俊美无愁的面容结合那身出尘的气质，看上去仿佛谪仙凌尘。谪仙公子哥抿了一口茶，缓缓转过头，眼里流露戏谑之色。终于来了，等你们好久了。